陈府一处偏僻的小院内，两个身强力壮的奴仆拖着一女子向着角落走去，嘴上还不住地骂骂咧咧。你说这女子怎么得罪小姐了，竟要她生不如死？谁知道呢？管她去不去死。不过这女人姿色倒是不俗，要不我们……小姐只是说了毁了她的脸啊，再拖去勾栏院，这万一要是被我们玩死了，可不好交代啊。晦气，这里没人，快点动手吧，老子还等着去吃酒呢。男子见捞不着好处，不耐烦地将人随手丢在地上，女子头部重重地磕了下去。与此同时，天色骤然暗了下来，变得格外阴沉。只听轰隆一声闷响，一道肉眼看不见的白光忽闪着而来，在陈府周围转了一圈。待见到院中倒下的女子，停顿了片刻，仿佛在确定什么。系统感受到灵魂波动。第一次出任务的系统开心地转了个圈圈，找到了，不会错，这里是陈府，有灵魂波动的一定是刚穿越而来的女主了。下一秒也嗖的一下冲进了女子的脑中。举报举报，宿主报名错误，强行解除失败。一阵乱码后，很快陷入了沉寂。方才忽然闪过的闷雷吓得两个举着刀子的奴仆手抖了抖。什么鬼天线，吓老子一跳！晦气玩意儿！女人手动了动，苏锦恢复意识时，只觉得身上一阵疼痛，刚睁开眼，便看见两个恶意满满的男人举着刀子向自己脸上扎来，双目一立，翻身而起，对着来人就是一脚。这种狗东西还想来杀他，脑子被屎糊住了吧？哪个部落派来的？不对呀，他现在应该在举行少族长接任仪式，这刚被部落的巫师赐福完毕，怎么转眼就换了地方？这是哪儿？惊愣地看向四周，破旧的房檐却依稀能看出原来的模样。心下一跳，来看清四周的环境。穿越？为什么我又穿越了？他只记得当时正被大巫赐予符力。哎呀，这参加什么符那么厉害啊，竟然还能把我当场送走。苏锦一阵抓狂，还不等多想，原本躺在地上哀嚎的两人爬了起来，相互打了个手势，一左一右举着刀悄悄向着他靠近。苏锦看也没看，转身一拳砸了过去，手腕翻转，挑起男子手中的刀，狠狠地朝着他的胸口扎去。拔出瞬间，直直扯向另一侧，只听砰的一声，两名奴仆应声倒地。解决完两个渣渣，头也没回，向着外面走去。他倒要看看这是什么地方，可他这脚还没踏出院子，便觉得身体一阵异样，脑瓜子也嗡嗡的。忽然脑中闪过一些片段，这是原主的记忆。记忆中，原主本是上门寻亲，竟被陈府中的那位小姐撞见，一番好言宽慰，哄骗走了证明身份的木牌。遥想期间，原主喝过一杯那小姐递来的茶水，之后便不省人事了。现在看来，那茶水明显是被下了药，不过现在首要的还是解决身体情况。想到这儿，心下一阵烦躁，想他一个现代社会的普通人，胎穿到了万兽大陆的一个母系部落，刚当上少族长，正美滋滋的想着娶夫郎呢，一转眼又回到了解放前。这穿越大神怎么竟逮着他一人薅羊毛啊？也不怕把他薅秃了？他如今要上哪儿找个小郎君当解药啊？此时申时已过，天色也越来越暗，这处荒废的院子正好靠近府外。苏锦拧眉看着旁边的院墙，双手一撑，翻身越了过去，一路不带停的向着城门外走去。越走越偏，四下早已没了人烟。忽的，苏锦双目顿时一亮，有溪流，他毫不犹豫地跳了进去。溪水的清凉很快缓解了身体的不适，却也是治标不治本。要是能从天上掉下个郎君就好了。话音刚落，一道人影从天而降，水花四溅。苏锦抹了把脸，傻眼了。啊，竟有这好事儿！
老天，我还能再许愿吗？难不成大巫最后的赐福是我要什么有什么？那我要回到我的部落，我要娶夫郎。我一走，那群部落里的小郎君怕是要哭瞎了。苏锦的呼喊久久没有人回应，却在此刻耳边响起一声闷哼的咳嗽，唤回了他的注意力。他往身上猛泼了几次水，才稍缓一些，转身打量着这个一身黑衣华服的男子。这不够壮呀，这如何能帮弃主养家？还不待细看，又一阵感觉涌了上来，感觉到身体快要到极限了。他皱了皱眉头，终是按住了他。苏锦美滋滋地收拾好自己，好心情地吹了吹口哨，咂巴下嘴，还不错。看着一旁中途昏过去的男人，他没有再嫌弃，乍一看是没他们部落男人壮实，没想到却很有料呢。小模样长得还挺俊俏，他可真会长。这个娶回家不亏，他可不是那种始乱终弃的人，既然辱了人家好男儿的清誉，那也是要负责的。一把将人横抱起，掂了掂，他心里默默计划，日后要好好给他补补。长胖一点才旺家呀。眼看不远处正好有个道庙，苏锦加快了脚步，铺上自己顺手找来的稻草，将人轻轻放在了庙中唯一的石板上。一阵冷风袭来，初秋的夜晚还是有些凉。他站起身，找了一圈也没发现可用的木材，还是决定出门弄些木头将火生起来。回头看了眼还在昏睡的男人，便一头扎进了夜色中。原本躺在草堆里的男人，在苏锦出门的瞬间豁然睁开了双眼，苍白的脸透着几分厉色，整个人散发着阴森恐怖的气息。他摸了摸右手的指环，单手敲击着，竟发出一阵空灵的响声。不过片刻，两道身影闪现在男子面前。属下来迟，请王爷责罚。明觉瞳孔晃了晃，淡淡的看着跪在自己面前的护卫，面色虽毫无起伏，内心却是波涛汹涌。我居然回到了从前。看着曾经随他赴死的护卫，如今活生生的出现在他面前，明觉确定自己这是重来一世了，还是在自己遇袭中毒之后。而这唯一不同的便是，他望着刚才苏锦离开的方向，面色又是一沉，想到刚刚的经历，眼眸瞬间赤红。那个女人她怎么敢？此时的苏锦本想捡了木材赶紧回去，哪知看见一群举着火把手拿佩刀的官兵正在四处搜查着什么，眼看就快来到此处，想了想还是决定先避开。硬碰硬倒是不怕，就是那个庙里的男人自己不是很放心，得尽快回去才行。他找了棵高壮的树，几个攀爬便窜到了树顶，一炷香之后，看着火把的光点越来越远，苏锦一个跳跃顺利着地，拍了拍手，抱着一旁的木材飞一般的向着道庙前行。苏锦推开门时看到的便是徒留一地稻草的空地，而男人早已不见了踪影。哎，我夫郎呢？我那么大一个夫郎呢？走啦？苏锦错愕，仔细看了看，瞧这脚步印记是自己离开的啊！这到手的夫郎就飞了？看来是瞧不上他呢。她一个大女子，何愁找不到夫郎啊？既然人都走了，她就更随意了。毕竟刚才那事儿也算是力气活，还是怪累的呢。咂巴咂巴嘴，回味了一番，往草堆一躺，直接呼呼大睡啊！这心也是相当大了。苏锦站在路边，不时地踢着石块。原主身上现在连一个子儿都没有，自己得想想办法弄些银钱才行。正在苏锦发愁的时候，远处传来了哒哒的马蹄声。只见5、6个高壮的男人挥舞着鞭子齐城而来。待这几个壮汉看到只身一人的苏锦时，瞬间双目放光，几人一跃飞身而下。瞧啊，兄弟们，我们这是出门遇到了稀罕货。这模样啊，一着实邋遢了点啊，但是这小脸儿，哎呀，还怪嫩的啊。这小娘子一个人在这晃荡，
难不成是在等我们兄弟几个？其余汉子闻言皆是哈哈大笑。苏锦双目一亮，真没想到自己刚才才感叹没路费，这就有人送来了。想到这儿，嘴角渐渐勾起，笑得比他们还猖狂。小娘子笑什么呢？啊，是瞧着我们太高兴了？走，我们去那边让你仔细的看。说着便直接向苏锦伸出了手。苏锦挑眉，一把抓住手腕处，狠狠一折，只听一声清脆的咔嚓声，随后便是响彻天际的惨叫啊！向着另外几人勾了勾手，剩下的几个汉子双眼一立，便一起冲了上来。他们几个难不成还打不过一个小娘子了？结果是还真打不过，几人被苏锦飞起两脚，接连踹翻在地。贱人，找死！我绝对不会放过你！哟，不放过我，你算哪块小饼干啊？行了，女侠饶命啊！我们再也不砍了。对，不敢了，女侠饶命啊！哦，那就先说说你们是何人，做什么的？我要听实话，否则……是，我们说，我们是那个九轩山上的义士，路经此地，才遇上了女侠您。义士就你们，我看盗匪差不多。苏锦见状，想也没想，一鞭子就抽了过去。别打了！我说，我们是盗匪，现在山上还有好多兄弟。苏锦神情凛然，转身打量了下这几人的马匹，颇为感兴趣的找了匹看得顺眼的，翻身而上。带路。女侠，这是去？对，去你们的土匪山见识见识。一个弱女子能走多远？还是那种情况下，一群废物。下方的奴仆身子抖了抖，不敢开口，头低得更厉害。都怪这具身子的原主，真是蠢货！在得知那女子真实身份的情况下，不直接将人解决了，还让她逃了，就算是下了药又能怎样？只恨我来得晚了一步，否则定要当场斩草除根。自从他那日从这具身体中醒来，便一直感觉闷闷的，像是失去了什么宝贵的东西。看着如今的富贵生活，陈新月眼中闪过一丝狠戾。只有陈府这样的勋贵之家，才能做我的登山之梯。陈新月心下有些不安，那个女人的眼睛跟她如今的娘亲很像，必须尽快找到她，以绝后患。苏锦翘着腿坐在大堂的主位上，一手拿着烧鸡，吃得津津有味儿，看着下方浑身是伤跪坐两排的盗匪汉子们，点头数了数，很好，一个没少。一家人嘛，就是要整整齐齐了。刀疤男几人早已神情麻木，他们是做梦也没想到竟然会引狼入室。去，把你们这些年的账册给我拿来。盗匪头子模样的中年男子捂着伤口，刚想说他们土匪窝哪来的账册呀？苏锦似笑非笑地看着他，男子咽了咽口水，赶忙应是，一瘸一拐地拿着一个破旧的册子走向苏锦，他努力挤出一丝谄媚的笑。女侠，都在这儿，您看看。苏锦踱步到他跟前。我让你笑了吗？盗匪头子面容瞬间扭曲，下意识便要出手还击。苏锦抬手又一个巴掌，啪的一声甩了过去。你又打我啊！我听个响不行吗？说罢，不再管他眼中如何喷火，苏锦悠哉地翻着账册，瞧着这狗爬的字迹，果断将册子丢在了男子身上。念。苏锦沉着脸，一边听着盗匪头子愤恨的汇报，一边思索着要怎么处理这些畜生。本来就想闲来无事找乐子，赚点路费罢了。待看到后院还有一群被掳来的女子时，苏锦便知道这是不能轻易罢手了。想到此，一脚踢在盗匪头子胸口，眯了眯眼道：这些年生活得很滋润啊，一个山寨竟能敛去这么些钱财，没少做坏事啊！狗东西，给我好好跪着去！
男子颤颤巍巍地爬起来，赶忙跪好，不敢吭声。苏锦一个翻身，便大步朝着后院而去。此刻，后院的女人在见到把他们救出狼窝的苏锦过来时，立刻迎了上去。苏锦没有废话，对这些深受磨难的女子而言，沉默便是最好的安慰。那些匪徒都在大堂跪着，他们的命我交到你们手里，你们要杀要剐随意，山寨所有的钱财都记录在这里，你们自己分配了去。今日之事，我当未曾遇见，再见各位也都是陌生人。苏锦骑上自己唯一带走的马匹，远远的看着山寨火光直冲天际，叹了口气，自己也该回家了。等等，雨霞，等等！苏锦闻言，看着向自己跑来的女子，面露疑惑道：“何事？”女子并未回答，只是直直的朝着苏锦跪下，头重重地磕了下去。女子容貌颇为出众，看得出是富家教养出的小姐。谢谢你在我最绝望时将我拉出深渊，我不能死，在仇人未入地狱时，我绝不能死。苏锦心情有些复杂，看着女子眼中彻骨的恨意，怕是事出不小。他没有多问，只知道需要捎带你一程吗？山寨的马匹已经被众人瓜分，这些寨中女子也都一一离去。不用了，谢谢你。山下商铺有家中暗哨，我叫傅清灵，现今承安公府嫡女，日后不管任何事，你都可以来找我，绝不推辞。苏锦没有回复，见他会有人接应，摆了摆手，启程而去。想来也不会再见了，自己呀，可是要回村种田的人。小二，马喂点饲料，再来间房，打点热水饭菜过来。好嘞，客官里边请，这就为您收拾。苏锦脱去衣衫，踏进了浴桶中。浸在热水的瞬间，他不禁长长的舒了一口气。可当他抬手看到手上的疤痕，苏锦面色有一瞬间的怔愣。这道疤痕，他确定前些天还没有呢。这疤他太熟悉了，是上一世自己第一次参加狩猎队出任务时被巨齿兽偷袭所致，如今却出现在了这具身体上。难道他是身穿？不过他能感觉到这具身体各方面都在慢慢向着前世的自己靠近。不管了，反正长得都一样，也许两个都是他呢。夜里，苏锦睡得正香，却忽然听见断断续续啜泣的声音。刚开始还很小声，渐渐的变成嚎啕大哭。苏锦青筋暴跳，从床上猛地坐了起来。谁在哭？给我滚出来！我去，什么鬼啊！我才不是鬼，我是系统2250。系统气呼呼地白了一眼苏锦，都是这个女人，害得他现在脱不了身。别哭了，到底在哭什么？先把事情说清楚。系统被苏锦的呵斥吓得顿了顿，闪着泪花，抽抽噎噎地向着苏锦说起了自己的来历。听完，苏锦一阵头大，这是哪儿来的小傻子？所以是你绑定错了宿主，现在也没法离开了？对，我的积分都用完了，也没法解除。你是什么系统？比如什么攻略啊、逆袭啊？你是哪一类？我是宫斗系统。那小语气还颇为骄傲。宫斗啊，那你是没戏了，只能跟着我去种田喽。种田？可我不会啊，我只会宫斗啊。我看看，我只有美白环、毒丹、魅力药水啊，我没有种田工具啊，这也太难为我了。苏锦心想，得了，这还是个哭包。好了，谁指望你种田了？反正你也走不了，就跟着我吧，陪聊会吧。就这么个小蠢货，他还指望他能做什么不成？只要别再嚎了就行，当养个电子宠物得了。可是睡了，别再给我哭了，自己一边玩去。系统咬了咬小手绢，不敢再吱声。再睁眼已过午时了，看着外头天光大亮，他伸了个懒腰。他已经打听好了，照目前行程，再骑乘几日便能到原主家所在的丰原县了。也不知道家里怎么样了。而苏锦担心的远在丰原县下西村的苏家，此时正在经历一场巨变。我的儿啊，你要有事你让娘怎么活呀？出门还好好的，怎么就断了腿呢？秦氏看着被人抬回来断了一条腿的大儿子，整个人瞬间瘫软了下来。
双手捶胸，哭得撕心裂肺。紧跟而来的村正看着这场景，也是紧紧地皱起了眉头。这苏大郎看样子是废了。这苏老头几年前便过世了，秦氏一人把3个儿子和1个养女拉扯长大，也是不易。但是近来苏家不知道是怎的了，这一家子唯一的劳力就这样倒下了，可谓是霉运连连呐。先是那个苏家养女，也就是苏锦无故失踪，虽然后面秦婆子说是去寻亲了，但是大家也都当是没了这人。再后来便是如今苏家的3个儿子，苏大郎被人打断了腿，苏二郎是这个家里唯一的文化人，14岁便考上了童生，可是也止步于此了，是个肩不能扛手不能提的。苏三郎这才10岁，还是个屁大点的孩童，也不能顶事儿。苏家唯一能顶事儿的劳力便是苏大郎，如今却成了这样，这个家怕是要散了。唉，要是那个养女还在，至少还能帮衬一样。如今这孩子白养喽，果然女娃子就是靠不住啊。门口围了一圈村民，见到村正出来，忙上前打听情况，得知苏大郎残废了，皆是唏嘘不已。这苏家的天算是塌了。一个骨相高壮、塌鼻小眼的妇人扛着锄头，看着那么多村民围在自己家门前，顿时心中一跳。他忙大步跑上前，粗声粗气地问道：怎么了？你们都围在我家门前干啥子？话音刚落，便清晰地听见了自家婆婆的哭喊声。妇人一愣，不等答话，猛地推开前面的人，冲进了家门。娘，怎么了？你哭什么？谁欺负你了？看我不一锄头锤死他！待看到自家汉子伤了一只腿，躺在床上那刻，脑子嗡的一下，仿佛晴天霹雳一般。当家的，你这是怎么了？出门时还好好的，怎么就老天哪，不给人活路了呀！启禀王爷，那处匪窝属下们到时已是火光冲天，里面的匪徒无一生还。至于傅清灵，据来报已秘密被带回了承恩公府，并无大碍。说罢便恭谨地退至下手，等候主子指示。找个知情人问清原委，这是出了变故啊。承恩公府是他的外祖家，也是现任皇后傅后的母族。上一世的傅清灵惨死在外，被寻到时早已年迈的承恩公一个悲痛梗了过去，直至皇后被废，满族下狱。名爵紧了紧拳头，微垂着眼睑，黑色的瞳孔布满幽深，周身都凝聚着阴沉的气息。连着赶路几日，总算在3日后赶到了位于延州府下的丰原县。宿主，你真的打算以后都留着种田呢？当然了，我这种大女子最适合种地了，一锄头下去，又准又狠。系统无奈了，苏锦按照原身的记忆，一路找到了下西村。此时的苏家却是不太平，不大的院子里挤满了手持木棍的壮汉。今儿啊，也不能白跑一趟。你们若是再拿不出银钱来，我便把这间房契留下，什么就全都给我丢出去，选吧。造孽呀！大儿子被他们打断了腿，现在连最后的房契都保不住，这以后要怎么活呀？当家的断了腿，本以为已经是最大的噩耗，谁知没2日便有几人登门要债，说是苏大郎在外欠下了赌债，才被废了腿，如今债也还是要还。可卢氏却不信，他的男人为人最是老实敦厚，但是这些人拿出的借据手印又做不得假，20两银钱，这是在要他的命啊！给我砸！拿不出钱来，把地契留下，人滚蛋！让你们欺负我娘，我打死你们！后面闻声，一个3岁的女娃扶着门槛嗷嗷大哭啊！他娘让他们留在偏房，不要出声，可是他太害怕了。几个赌坊汉子已经不是第一次来这里，早已是没了耐心，一脚就把面前的男娃踢翻了过去。钱是你们欠的，还不起就不要赌，现在赌输了却想赖账，你倒三爷我是跑过来跟你们闲聊呢啊！也别怪爷不讲情面，爷呢只要地契，屋内的东西你们可以带走。走近的苏锦听到的第一句话便是这个，心瞬间沉了下来，也大致明白了原委，伸手推开了这令他陌生又熟悉的木门。小锦，是娘的小锦回来了！你这个死丫头，你跑哪儿
去了？你可知道娘找你找的多苦啊？你怎么这么狠心？我打死你！我打死你！说到最后，声音哽咽着，抱着苏锦痛哭起来，带着无尽的心酸委屈，双手死死地扣住，似是怕苏锦再不见了。哎呦，这是你姑娘啊，这长枪啊！哎，不用还了，不用还了，只要把她带走，你们的债呀全都抵了。三爷双眼一眯，打量着这突然出现的女子，越看越满意。你做梦！三爷抬手就想教训这个不长记性的妇人。苏锦本想跟他好好聊聊，但是这会儿子见他想对自己老娘动手，他没有废话，飞起便是一脚，抡起地上的棍子，对着其余几个就是一顿猛揍。顿时整个小院又是一阵哭嚎。不过这回子叫的对象换了一下，苏家几人目瞪口呆地看着眼前的一幕。老天爷呀，这怕不是在做梦啊！苏锦何时这么能打了？这个宿主武力值貌似很高，不会家暴我吧？喂，说说这里头怎么个事情，从头说来。哎呦，姑奶奶饶了我吧，我只是个收债的。少废话，字据拿来我看看，谁欠下的，何时何地因何，全都给我说清楚了，否则你们今日怕是出不了这个门。几人抖了抖，忙把字据递了过去，然后道：姑奶奶，这可是苏大郎画的手印，千真万确的事儿，这种事儿我们可不能作假呀。他的腿是我们打断的，但是也是事出有因呐，还请姑奶奶。腿断了。说完，将人往地上狠狠一丢，大步朝着苏大郎的房间走去。身旁惊异万分的秦氏见状，连忙跟上，苏家众人也都紧随其后。大哥，是小锦，你回来了，回来好，回来就好。娘她很想你，大哥也想你。记忆中，这个大哥对苏锦向来疼爱，不是嘴上那种，而是一直默默任劳任怨。他的心有些闷闷。大哥，我问你，那些债是你欠下的吗？只要你说，我就信。不是我没有赌，大哥没赌。是，我相信大哥没赌，我信。小锦，娘信你大哥，他是什么样的人，我们再清楚不过，他不会的。是啊，你大哥他绝对不可能干出这种事情。可是那个手印又确实是他画下的。锦儿，娘不知道你在外面发生了什么，但是娘知道你现在跟以前不一样了。你帮帮你大哥，他怕是不想活了。娘，大嫂别怕，我会解决的，你们在这别出去了。可是秦氏哪里放心自家闺女一人面对那么多汉子，大步追了出去。外面的人早已相互搀扶着站了起来。你们可曾亲眼看见苏大郎入了赌坊，亲眼见他画押？若是我大哥所为，这个债我还，但是若不是，那么我也定不会善罢甘休。姑奶奶，我确实没有正面见过苏大郎去赌坊，他多是包着脸面，但是我们见过他的背影，是不会错的。背影？仅仅只是背影？况且那个借据上写的就是苏大郎，也是他的手印。这么看来，他大哥多半是被人诓骗了，当了替罪羊。娘，你可知有谁和大哥身形相似的？和你大哥像的，那要数苏家二房的那个苏良，他们可是嫡亲的堂兄弟，难免会长得像。随后很快反应过来苏锦话里的意思，你这个意思是说是苏良？小姐，记得前阵子有天他把你大哥叫了出去，回来时你大哥已经醉得不省人事。当时我还在想，平日不往来的人怎么会平白无故请你大哥吃酒？原来是在这儿等着。听到了，去几个人把苏良带来，能办到吧？能带到，我马上让他们去。片刻不到，人就被拖着带了过来。说来也巧，几人刚出门不远，便在附近的树桩后面见到了一个不时往苏家探头的男子。一问之下，才知此人就是苏良。你们干什么？我可没钱帮苏大郎还债。看这来的速度，你就在这附近看看，认识这些人吗？哪有你说话的份？这刚回来就到我这耍威风，这是过不下去了又跑回来了？我在赌坊周围见过他，他的身形倒真的与苏大郎有几分相像，面容也有隐约神似之处。你签下赌债，便想到了李代桃僵之法，诓骗我大哥醉酒为你签下借据，是与不是？不是，我没有欠赌债，是苏大郎自己行为不端，怎么能怪在我身上？宿主他在说谎，他的心跳好快。金猛地上前，一拳重重地砸在了苏良的肚子上，像是拖着死狗一般，一步步地走向三爷。既然他不肯认，
那么我就把他交给你，带回赌坊，找到见过他赌的人，就算他再如何小心的藏头缩尾，也总有人跟他打过交道，一旦确认，那就原地打死。你好恶毒的心，我爹娘是不会放过你的。三爷等人现在得知弄错了人，那这个女人怕是不会放过他们。看到有出力的地方，赶忙点头。放心，您放心，我们一定办妥。我不去，不去，我认，是我做的，是我诓骗了苏大郎，让他带我按的借据，是我欠的赌债，我都认。对了，我爹娘会帮我还钱的，你们放心，饶了我吧。是啊，钱能还，可大哥的腿谁来还？宿主，盘他！呸，狗东西可真坏！苏锦向着扒着门缝偷偷望着的苏家小弟苏年招了招手。10岁的少年愣了愣，见是在叫自己，连忙噔噔噔跑上前。你找我干嘛？能跑一趟村正家吗？顺便把老苏家2房的人也都叫来，如果问起来就说苏良要被人打死了。苏年愣了愣，迅速反应过来，脑袋使劲的点了点，便一溜烟的跑了出去。儿啊！哎呀，你这是怎么了呀？你们是什么人？放开我儿子，有话好好说，好好说。这位壮士，不知我们村这苏良犯了何事啊？有话好好说啊！这狗东西厉害着呢啊，将我们兄弟耍得团团转。你们村不大，倒是出了个狠角色。狗东西自己说，这三爷怎么这会儿看着顺眼了一丢？果然恶人还是要恶人来磨才过瘾。垃圾只要放对了地方，就还能有些用处。我这混蛋，放过我吧！不敢了，赌债我爹娘会还的。你们找他们，找他们！这苏大郎才因为赌债被人断了腿，这苏良怎么也沾上了？这苏良平日里看起来人模狗样的，没想到也会这样。他见也差不多了，走上前。有些话苏良可能没脸说，那我来替他说。这次请各位来，也做个见证。我大哥苏大郎前阵子因欠赌债被断了腿，实则却是苏良欠下的。借着大哥与其身形相似，将人灌醉，诓骗他画下了借据，才有今天这出。你胡说！我让你胡说，我打死你这个贱人！苏二牛见自己婆娘被打，抬手便向着苏锦冲来。苏锦看着一个个的没完没了了，旋身一脚将人踹飞了出去。混东西，脑袋扛肩膀上，累了可以拿下来歇歇。这一幕吓得周围村民连连惊叫。我不想再听废话，他自己也认了。这回我让你们来，不是听你们啰嗦的，我是让你们看着他的下场。你饶了我吧，我不敢了。我也是没有办法才这么做的，我还不上赌债，他们会打断我的腿的。苏良，你丧良心，你怎么能做出这般歹毒之事？我儿已经知道错了，他从小就听话，以后肯定不会再犯了。饶了他吧，钱我们会还。哎呀，都是亲戚，说什么打打杀杀的。小姐，你这太不像样子了啊！现在刚回来就对长辈动手，这次的事儿啊，我看就算了。你苏良哥他也知道错了，这银钱我们帮着给一个女娃，别出去瞎晃嘛。苏二牛摆出一副教训晚辈的架势，对着苏锦就是一顿训斥，好似已经忘了那个断了腿的苏大郎。只字不提，一直压抑自己的情绪。听言已经是拿起手中的木棍，对着苏二牛便是一顿砸。我儿子断了腿，苏良想这么了事儿，我告诉你没门儿！苏锦赶忙对着三爷几人冷声道：“我要他2条腿，就现在！我的大哥断了1条，你就赔上2条，公平！”三爷几人早就在等苏锦的吩咐。闻言毫不犹豫，便连续2棒子狠狠地砸在苏良的腿上。我的儿啊，我的儿啊！那个苏家女娃，差不多就算了吧，这苏良也付出了代价。现在最主要的是把大郎腿找个好大夫治一治，没准还能有救的。知道哪里有好的大夫吗？去请来。我大哥腿若是治好了，这事便罢了；若是好不了，那你们怕也没好日子了。姑奶奶，这都是误会呀！不过您放心啊，苏大郎的腿我们一定尽力，一定尽力。说着带着几人飞奔着向镇上跑去。
系统能定位到那几个人吧？我只能感知到方圆1里内的。对不起，宿主，我没有积分了，现在就是个废桶。唉，1里就1里吧，这个小蠢蛋，要真有本事，也不会把自己折腾到这地步。小锦，你大哥的腿真能治好吗？娘，别怕，这里的大夫治不好，我们就去找更好的，总会有办法啊。锦啊，你跟娘说，你到底去哪儿了？为何现在会……苏锦张了张嘴，不知要如何解释，还能说他不是原主？说原主是想要荣华富贵吗？见苏锦有些犹豫，忙拉着他道：“娘不问了啊，回来就好，回来就好。”正在此时，一辆破旧的骡车缓缓地向着苏家行来，只见一穿着长衫的男子焦急地跳下骡车，向着苏家奔来。推开家门，看到的便是他娘和一位背对着他的女子正在躬身收拾院子。我这是回来迟了。大哥出了那样的事儿，竟没有一个人想过通知他。苏策知道娘是怕自己误了学业，可他好恨自己无能，恨自己只会拖累他们。二郎，你怎么回来了？娘，我不去四书了，以后我会照顾大哥，大哥能做的我也可以。你说什么混话？你不读书你要做什么？这个家为了让你能安心读书，付出了多少？你这是想气死我吗？为什么不告诉我？是我太弱了是吗？我不想再拖累你们，大哥如今这样也需要人照顾。娘，我已经决定了，大哥的腿我会想办法。二哥，你安心读书。这是苏锦，他怎么又回来了？日后不要再一声不响的就离开，若是再那般，就不要再回来了。我不会再那样了。来了，大夫，我们请来了。姑奶奶，您看。三爷气喘吁吁地搓着手，笑得很是谄媚。苏锦没有理会，忙带着老者进了里屋。半晌之后，表情严肃地摸着自己的胡子，这才转头看向身后的苏家人。他这伤时不短了，有些地方骨头都粘连住了，不过倒也能治，就是要费点功夫，要先正骨，人要受罪，用药很讲究，所以你们有个心理准备，若是治，这药材怕是不便宜。莫大夫看了眼家徒四壁的苏宅，不能平白给人希望，还是把话说在了前头。治，不管多少都治，麻烦莫大夫开药。送走了莫大夫，苏锦一家子总算聚在了一起。大哥的腿肯定是要治疗的，这银钱我自会让那群毒坊的人来出，不够的话我这里还有一些，总不会耽误了治疗。大妹，以前是嫂子不对，我不该说你懒，不该私底下骂你，以后你就是嫂子的亲妹子。苏锦见他娘也想再说些什么，赶忙打岔道：娘，我饿，家中可有什么吃的？有，娘这就给你去拿。想着家里仅剩的半袋苞米馓子，秦氏心中一狠，决定都给做了。折腾了一天，今天就吃顿饱的。娘，我来。别看卢氏身材壮实，但是手脚却是意外的麻利。添柴起火，烧水淘米，一气呵成。没一会儿功夫，饭做好了，也就是普通的一碗苞米粥，却是苏家近来最好的一顿。此刻妞妞不时地往木桌上看，那满满一盆的苞米粥，真是眼睛都瞪直了。以后我给你弄更好吃的。苏锦望着这一贫如洗的家，看来致富是迫在眉睫了。娘，我出去一趟，很快回来。说着，随手捞起一个竹筐，大步朝着门外走去。早点回，这天黑得早。苏锦一路循着山路上山了，外围一圈基本都是些杂草灌木，村民多是在此活动。他看也不看，径直朝着林间深处走去。系统，帮我扫描1里内的活物，记得通知我。好的，包在我身上。苏锦沿路记着路线。宿主，我发现了一窝兔子，就在前方400米，快收了它们！有大型生命体靠近，扫描中。宿主，是野猪，要逃吗？逃什么逃？猪肉它不香吗？这宿主怎么这么莽？这野猪体型颇大，10来个壮汉都不一定治得服。苏锦神态自若，只见一头大的肥猪嘶吼着向苏锦冲来，猛的一拳重重打在野猪头上，哐哐哐就是几拳，没几下，野猪身子瞬间就僵住了，砰的一声轰然倒下，便没了声息。宿主你好棒呀！你打人厉害，但是打猪更厉害呢。唉，就这一头野猪有什么可厉害的？没见识的小东西。苏锦本打算就这么拖着野猪下山，哪知意外惊现突变。
这硕大的野猪竟在自己眼前突然消失了。系统看着愣住的宿主，捂着小嘴儿，嘿嘿直笑。小蠢蛋，你竟然还自带空间，我倒是小看你了。哼，我生气了，口不好的那种。好了，我不该叫你小蠢蛋，叫你250总可以了吧？你还有什么功能，一次性说了，反正你也走不了了，没必要藏着掖着。我厉害着呢，作为宫斗系统，我可是有必备的技能。虽然没有积分了，但是我这还有吸收礼包的。不是我之前不说，是这个礼包你也用不上啊。里面有解毒丹、体香丸、魅力药水、媚眼，这些基础宫斗装备都是最低级的。想要高级版，还要完成任务用积分换。可你又不愿意入宫，这些对于你来说能有什么用？你生气了？那倒没有，毕竟你也算是白捡来的，本来就不指望你能做什么，有更好，没有也无所谓。但是我想你也知道，你如今既跟了我，这种事儿只可一不可二。苏锦面容带笑，说出的话却带着冷意。我再也不敢了，以后什么都不瞒着你了，礼包的东西都在呢。这会儿天色已经暗下来，眼见苏锦出去还没回来，秦氏不免有些忧心，时不时的向着门外看去。一阵急促的脚步声传来，这是回来了。瘪犊子的，秦香莲，给我出来！娘，这么晚了，你咋来了？你个丧门星，还知道叫我娘？你是当你娘我死了是吧？这么大的事儿，你一声不吭。要不是我今天过来镇上，听到传言，你是不是打算带着我几个大外孙去要饭呢？嫌你娘老了，管不动你了是吧？娘，哥他们也不容易。这些年为了接近我，嫂子们闹过多少次呀？这事儿啊，不是之前几文钱的事儿啊，我开不了口，也不能开口啊，娘。秦氏声泪俱下，将近40的人在自己老娘面前哭得像个孩子。张婆子叹了口气，她又何尝不知道，就算女儿开口了，家里也是拿不出，但是她就是心疼。粗糙的右手缓缓从怀里掏出一个麻布包裹，这些你拿去，大郎的腿要花不少钱吧？别给老娘整那套。我都不想说你，但是你得想想大郎。秦氏知道自己不该拿这些钱，但是家里现在真的已经没钱了，深吸一口气接过了钱。谢谢娘。嘿，少给老娘整那套，我是给我家大郎的，我回去了。娘，你别走，这么晚了不安全，在这睡吧。明儿一早啊，我让二郎送您回去。二郎也回来了。看着老娘怒视的目光，秦氏很清楚张婆子在气什么，赶忙道：是啊，今日下午回的，不过我明日就会让他回去读书，耽误不了。哼，算你心里有点数。这二郎是个有天赋的，那会儿才14岁就中了童生，整个镇上也没几个。如今没中秀才，那也是运气不好，你可不能糊涂啊。娘，我晓得，明日我就让他回去。对于农家人来说，读书是一件高尚的事儿，毕竟这是他们改换门庭的唯一出路。系统，帮我看看这附近有没有人。扫描中，宿主没有人，需要现在把野猪放出来吗？摆在地上吧。好的。看着空无一物的地面，骤然出现的野猪，苏锦不由得晃了晃神。尽管不是第一次见到，但还是觉得有些不可思议。苏锦将一只足有300斤的野猪径自扛了，丝毫不带喘气儿的健步离去。系统淡定地打出一串666呀！苏锦将野猪摆在一旁的树下，朝着苏家叫道：娘，我回来了。哎呀，怎么这么晚呢？走时不是让你早点回吗？快，我给你烧了热水，去洗洗。我上山了，耽误了一会儿。说着，顺手把自己的竹筐递了过去。兔子，这哪来的兔子？你上山逮的？哎呀，那山你可不能深入啊！往年去的就没有一个活着出来的，里面有猛兽吃人的。听到秦氏惊叫，苏家几人除了苏大郎都出来了，就连张婆子也从里屋走了出来。一群人围着兔子连连打量，苏年也不似最初的小大人样，踏着竹筐和妞妞2人时不时戳一下，很是开心。姐，你好厉害！对于这个懂事的小弟，苏锦还是很喜欢的，摸了摸他的脑袋，笑着道：这就厉害了，等会儿还有更好的哦，还有比肉更好吃的。我不信。但当众人看见门前树下的野猪时，是真的傻眼了。我的乖乖，这得多少肉啊？还愣着干啥？搬呀！我来，你们让开着点儿。说着，一把扛起野猪就朝着苏家院子走去。苏家几人都目瞪口呆的愣在了那儿。景啊，你告诉娘，你这在外咋变成这样的？
没什么不舒服吧？我只是以前隐藏的好，天生就这样，怕别人当成异类，就没说过。这次出门遇见位老先生指点了我一番，可能我天赋好，学得比较快吧。苏锦对着众人笑意盈盈，眼睛都不眨一下的开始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是不该说，女娃子力气大，有时并不是什么好事。你以前这么做就对了，好孩子，你告诉老，你这野猪不会是你一人打来的吧？是的，老。小锦这是出息了，你娘也算是苦尽甘来了。老太太哈哈大笑，转身扭着腰，指挥着秦氏、卢氏将野猪烧水去了毛。你这次回来变了很多，重要吗？这个家在变好，不是吗？苏二郎闻言低下头，转开了视线，没再说话。二哥，明日还是回私塾吧，你也看到了，家里有我，不会有事儿的，别让娘担心。大哥如今这般，家里还必须要有一个男郎顶着，我也是有些用途的。嘿，什么叫需要男郎顶事儿啊？我一个大女子，还能比不上个男娃不成？你是不是对自己有什么误解？好好读你的书，一个男娃不读书，还能有什么出息？苏二郎低沉的情绪被这突然暴躁的人瞬间打散了，但是在苏锦飞来的眼刀子中，沉默地低下了头。唉，这有的人就是不能温柔地好好说话，得打着说才行。姐呐，你这猪肉有啥子打算？留点家里吃，剩下的都拖去卖了。老，您走时我给您挑个腿带上。你瞎说个啥子？你大哥那腿还等着，这可是救命钱，怎么能自家霍霍了？你个败家玩意儿！苏锦光速认怂。是，您老说的对，我这不是见识少吗？还是需要像您这样的长辈出主意。不过老，我这里确实有足够大哥治腿的银钱，您看看我们这一家子面黄肌瘦的，不补哪行啊？你哪儿来的银钱？张婆子狐疑地打量着苏锦。你们都没发现吗？咱们门口那匹马呀，是我带回来的，我准备明日去给他卖了，换来的银钱想来足够大哥买药的，就算不够，我还能再去打猎，没必要亏了家里人。更何况苏锦从头到尾都是准备让毒坊三爷那群人掏腰包，哪能这么便宜他们？不过这话他没有明说。那是你的马呀，我当是那群赌坊的人起来的嘞。那剩下的猪肉还得麻烦姥姥跟娘亲明日寻个靠谱的肉酱卖出去，我明天准备去趟县城为大哥取药。你尽管去，这事儿交给我。张婆子看着苏锦这么有打算，也不再拦着，那就等着吃肉吧。晚上本来是不打算再开火的，看着一家子眼巴巴的望着，两个孩子口水都要流下来了。算了，早吃晚吃都一样，给孩子们解解馋吧。几人都是做饭的好手，没一会儿的功夫，这肉的香味儿就飘过来了。苏锦使劲嗅了嗅，想想就心酸呢。自从穿越过来就没吃过几顿好饭，现在肚子又开始咕噜噜叫了。妞妞也不看大马了，哒哒哒的跑进厨房，凑过去讨好道：娘，饿，想吃。你个小饿死鬼投胎啊！下午那碗粥进了鬼肚子了。秦氏看着自己小孙女这副馋样，没好气的笑骂道。妞妞咧嘴就笑，她奶虽然骂她，但是从来没打过她，所以她一点也不怕。等一家子全部齐聚饭桌时，已是虚实，可是没有一个有困意的，全都双眼直勾勾的看着桌上那一盆炖肉。秦氏给每人碗里都打了一碗汤，苏大郎的那份单独留了出来。行了，都吃吧。娘，您多吃点。说着，秦氏又往自家老娘碗里塞了块肉，是顶顶好的大肥肉。话音刚落，也没人再客气，就见桌上顿时一片风卷残云，被烫得嗷嗷叫，也舍不得吐出来。哪怕没什么调料，也只觉得这个味道啊，就是神仙吃的，再美不过了。第二日，苏锦特意让系统叫了自己，起了个大早。他今天可是很忙呢，得去县城看看，要先把大哥的药配齐了再说。卢氏早早便起了，自己抱着一盆衣物在院中浆洗着。这会儿子看见苏锦，扬声便道：小姐，你那衣物一起拿来，嫂子给你一道洗了。谢谢嫂子，我等会儿去县城，你帮我跟娘说一声。谢啥，顺手的事儿，等娘醒了我就告她。他自己没啥本事，也做不了什么暴打小姑子的，洗点衣服算啥，出点力气的事儿。下西村去往附近的镇子并不远，也就是1个时辰。
但是苏锦这次要去的是更远的丰原县城，要是光靠走的，没个半日是到不了的。拍了拍从山寨一路骑回来的黑马，嘿，得亏自己有先见之明，不然就得走着去了。小姐，这张药方上的药材看一下都可有。哎，好嘞，您稍等。药铺的学徒拿着单子去到后台一一核对，发现这些药大都不算便宜。瞅了瞅这姑娘穿着一副农家女扮相，犹豫了一下，还是包了一副拿了出来。姑娘，这药我给你包了一副，50文，你看是要与不要？这个药方开的应是外服断骨的，价格自是不便宜。药，再帮我来20副。这药大夫叮嘱过，要一直服用半个多月，再根据情况更换方子。想来买这么多应该是够了。好嘞，这就给您包起来。就在这时，一辆颇为精致的马车停在了药铺门外，一位面戴围帽纱帐的女子映入眼帘。坐在车辕上的婢子先跳下了马车，准备接包厢，将你们冯大夫请来。说完，扶着他家小姐径自走了进去。小姐，这次冯大夫会愿意接诊吗？要我说，就应该将他保了去，哪有要小姐亲自上门的道理？您可是知县的千金呀！好了，既然都来了，就等着吧。他既然敢拒绝上门，不怕得罪县衙，就定是个有倚仗的。我这张脸如今只能指望他了，万不可将人得罪。他摸了摸自己这张脸，心中很是愁苦。若是连京城来的冯大夫都不能治，那自己怕是。不久，一位年约30、面容儒雅的男子疾步走来。见过江小姐，不知您这番到来是？冯川心里很清楚，这位知县千金所来为何。他也曾推举过2次知县府上的腰斩，不是他不愿意去，而是他确实没有办法。冯大夫应心知肚明才对，还望救小女子一命。我这张脸若是好不了了，她也无颜活在这世上。女子的容貌何其重要，何况她还定有婚约的。若是这脸好不了，怕是这婚约……恕在下无能为力。小姐这病，别说这丰原县，怕是整个京城都无人敢治，也无人能治。江如烟见他神色坦然，不似在说假，心口一滞，倒了下去。小姐，你怎么了？小姐，快将她扶进里间躺着。婢子心乱如麻，颤着手将小姐扶了起来，一个不稳，险些绊倒在地。可他一人也抱不动自家小姐，这冯大夫还是男儿身，这如何能让他靠近呢？冯大夫冲着外面看了眼，径直走到苏锦面前道：“在下回春堂大夫，能否麻烦这位姑娘帮忙搀扶个人？你今日所取的药物，分文不取。”苏锦闻言，想到刚才进去的那2位女子，笑着点了点头。随着冯大夫入了屏风后间，苏锦上前一步，一把将人横抱了起来。冯大夫领着人便进了内堂的卧间。苏锦将人放下躺平的瞬间，女子的帷帽被扇起，他一眼便看到了这女子脸上的情况。看热闹的系统也假模假样的叫道：“这是毁了容啊！这么多坑洼斑点，可怜哟！”婢子见状，赶紧将小姐的帷帽盖好，瞪了一眼苏锦，语气不善的道：“管好你的嘴，我家小姐可不是你能在外面说到的。”苏锦一眼便瞪了回去，当他不会似的，还不待他有所动作，便感觉到自家小姐的手动了动，他顿时大喜：“小姐，你怎么样？可要我去通知老爷？”“不用，我起来。”江小姐，对不起，是在下把话说得太死了。你这脸呢，或许请这个江湖中的一些隐士医者，还是有治愈的希望的。江如烟本来还以为会听到什么意外之喜，哪知这比刚才打击更大。隐士医者若是好求，自己早就不会在此等候了。顿时心如死灰，不再有所期盼，扶着婢子的手一步步往外走去。在路过那片荷塘时，他脚下顿了顿，眼神直直地望着。咱快溜了吧，这明显是要出人命了，怕是不想活了。苏锦又何尝没看出，打量了一番这对主仆。千金小姐呢？这不是送上门的生意吗？宿主，你不会是想……对，就是您想的那样，她很合适，不是吗？宿主，你可真是个小机灵鬼。我也是这么想的。苏锦既已打定主意，便向前一步，直言来意。有些话，我想与这位小姐私下聊聊。关于你的脸，还是有希望的，只是不知你愿不愿意听。放肆！他当他是谁，敢这么对小姐说话？我还放5呢。我跟你家小姐说话，少插嘴，一边去，小心我揍你哦。你可知自己在说什么？自然，你若是信就跟着来，若是不信，你就继续准备跳下去吧。不过呢，我劝你一句，世事无绝对，命是掌握在自己手里的。
看来你还没有放弃自己。我这人不喜欢拐弯抹角，若是我能去掉你脸上的东西，你能出什么样的价？只求财。系统，他这个脸是驱印那个药丸几时有效果？1日就能看见变化，身体会代谢出去。他这倒是像是中了一种轻微毒素，长期堆积体内，外泄入脸所致的。若是不找到源头，怕是还会再犯。若是你所言非虚，真能除掉我脸上这东西，我愿意出价1000两银子。不知姑娘可满意？他其实并不抱什么希望，这也是目前手里能拿出的所有了。1000两，行吧行吧。说着，苏锦假意从怀中摸了摸，实际是从系统中取出一枚玉色药丸递了过去。姑娘这是给我服用？对啊，吃了明日就能看到效果，信与不信但凭选择。江如烟有所犹豫，还是伸手接住了药丸，小小一颗，泛着淡淡光泽，是他从未见过的。长得这般模样，怕是一场珍贵之物。他定了定心神，若是连死都不怕了，他还怕吃个药丸吗？当下仰头吞了下去。说来也奇怪，入口便瞬间感觉到一阵清凉。江如烟心中忽地升起一股希望。多谢姑娘，虽不知这药效如何，但是这般珍贵样式，怕也是稀罕之物。今得姑娘相助，必不敢忘。银钱我会让下人送来，不知姑娘可有定所？没有，待会儿还在这铺子见吧。好，多谢姑娘。说着轻轻颔首，便朝着门外走去。提醒你一句，你这脸是长期服用一种含有轻微毒物的东西所致，若是找不到源头。江如烟身子猛地顿住，眼眸低垂，捏着衣摆的手紧了紧，没有言语便迈出了房门。他没有说信或者不信，因为他心中早已经有了思量。小姐，你可算出来了，那个粗鄙的奴女没把你怎么样吧？这种仗着小姐心善，为达到目的不择手段的人，我见多了，你可不能给他骗了。要我说，就该把他……闭嘴！秋水连忙低下了头，不敢再言。苏锦坐在车辕上，对着天空吹着口哨，很是惬意。买来的东西他倒是想让系统帮着收起来，但是到家以后怕是不好解释，还是订辆车厢比较合适。此后再无顾忌，一路兜兜转转，订了布匹、吃食、盐糖，给家里每个人都买了身衣裳，还特意给苏二哥买了副墨宝，但凡日常用得上的都买了下来。反正他瞧着苏家那是样样都缺，瞧着这一马车的东西，苏锦很是满足。难道这就是囤货的快乐？远远的，苏锦便看见一个小身影在门口伸头望，当看到马车时，颠颠的朝着他跑来。姐，这马车是……苏年喘着气，双眼放光的盯着马车看。咱家的，以后出门能用上。苏锦笑了笑，一个伸手就将苏年捞了上来。被苏锦这么一抱，小脸红扑扑的，有些不好意思。他还没坐过马车呢。走，回家，姐给你和妞妞买了糕点。糕点？我不吃，我不爱吃。姐，你别买了，留着给大哥看腿。小屁孩就该好好吃饭，快快长大，不要净操心大人的事儿。你姐我一个大女子，难不成还顶不起一个家？以后啊，不会再让你们吃苦了。家中的几番变故让这孩子早早懂事，心思也变得很敏感。有我在，以后啊，他们只要健健康康长大就好，都会好起来的。哎呦我的乖乖，景啊，这马车是咱家的。对，这就是咱家的马车了。以后啊，娘想什么时候去镇上就什么时候去。秦氏摸了摸着结实的车厢，拉着苏锦就问：这怕是要不少银钱吧？娘，你放心，我把大哥的药都买回来了，以后也差不了。好好好，你在外面吃饭没啊？娘去给你做。先不急，大嫂呢？怎么没见着？老太还在咱家吗？哎呀，你大嫂啊，去接你大侄子去了，总放在他外祖家也不是个事儿。你姥姥她找来肉酱，将野猪收了，自己呀也跟着骡车回去了。你二哥我也给赶回书院去了。既然这样，苏锦也就不等他们了，掀开车帘，露出了一车厢的东西，一个个往外抱。咋买这么多？干啥？咋买这么多哟？心疼的直抽抽啊！这有钱也不是这么花的。苏年也愣住了，这，姐是把鸡市都搬回来了吗？娘，你过来，我给你看个宝贝。娘，你看，咱家以后都不会再穷了。这个你收起来。秦氏看着女儿塞来的东西，瞪大了双眼，她怕是做梦也没见过这么大的银票啊！这银票哪来的？景啊，娘这心跳的厉害，你不会是……娘，这100两银票是我回来路上救了一位姑娘，人家给的救命钱，也放心吧，你就安心拿着。
这100两对于我们来说是一大笔钱，但对于任芊芊小姐来说不值一提。她也只敢给1张银票，就怕刺激太过了，让她娘慢慢适应吧。真的，你可不许骗娘。真的，您女儿的武力您不是看过吗？韩信收着。好好好，娘收着，给你当嫁妆。她要什么嫁妆？就算是成亲，那也是自己要出聘礼才对。在苏锦看来，他一个母系部落的少族长，那是要娶夫的。就算现在穿越了，那也不能改变他的想法。不知怎的，他忽然想到自己刚来那会儿，天上掉下来的小郎君。哎呀，那小脸嫩的，还别说，至少目前他还没见过比他更俊的美人，就是可惜了，已经到手的人还给跑了。京城厉王府，男子埋首于案前，正一页页翻看着公文。忽然鼻尖感觉一阵难受，掩面打了个喷嚏。佐伊适时进到室内，躬身将一信呈上，明觉一目十行，并未言语，转手便将看完的信件放到烛火上点燃了。可有进展？回王爷，已查实是一位武艺高强、身着邋遢的年轻女子将匪寨众人救出，此后便再无人见过。匪寨之事不必再查，盯紧陈新月，我要知道他的所有动向。一个前世多次暗害他，而自己怎么也杀不死的女人，若非有这个女人在，明胜那种废物怎会坐上皇位？一个杀不死，却总会拿出一些稀奇古怪东西的人，真的是普通人吗？他刚重生回来之际，也想过直接出手以绝后患，但是想到前世那女人诡异的运气，仿佛有如天助般，无论他派出的人藏身在何处，他都能发现，一些近身手段皆施展不了，这些疑团都还没解决，死太便宜他了。王爷，宫中传旨宣您进宫。明觉神色不变，他自是知道父皇为何宣自己进宫，怕是要让他失望了。参见父皇。免礼怎么样？最近可有不舒服的地方？多谢父皇挂心，儿臣无事。父皇给你寻了个隐士医者。不多时，一位白发老者随着太监走进了殿中。草民参见皇上，见过厉王殿下。耀竹先生免礼，赐座。请殿下将手伸过来。明觉闻言照做，老者闭目，细细地感知脉象。一时间，大殿内静得可怕。片刻，见老者收了手，凝眉思索着什么。明元帝忙大步上前，急切地问道：厉王如何？可有办法？此毒无解。他这条老命，怕是要交代在这里了。明元帝身子晃了晃，暴怒道：你不是号称民间神医吗？怎么会连毒都解不了？这毒是海外产的一种无色无味的秘药，服下后3日内会使人轻则昏昏沉沉，重则神志不清，3日后便彻底令男子丧失生育能力。此毒老朽只见过1次，那人也已离世，恕草民无能为力。明元帝听罢，神情悲愤，看向自己一直寄予厚望的小儿子，眼底的痛色一闪而过。一个没有子嗣的皇子，注定是不能登上皇位的。明元帝深知这个道理，才更加难以接受。明觉听着与前世一般无二的说辞，内心毫无波动。你退下吧。历经2世，这种毒确实无人可解。至于子嗣，他也从未想过。明觉走到明元帝身前，儿臣让父皇担心了，辜负了您的期望。我会再派人去找。朕不信这世上会有无解之毒。姑姑，你看妞妞青青好不好看啊？小小女娃转着身子显摆自己的新衣裳，可以说是相当臭美了。比昨天的你好看一点。苏锦无奈地望着这黑瘦的娃，实在是说不出好看2字，又不能伤了小家伙的心。哎呀，他可真是太难了。这都是姑姑给他买的，妞妞可喜欢了，比村里的四丫穿的还好看。苏年扒着门扭捏着探出身子，苏锦招了招手，他便咧着嘴笑着跑了过去，小眼神时不时的瞅一眼。在第4次瞥过来时，苏锦总算开口了：你穿上也好看，精神小伙儿，
哎，这一个个小家伙还挺虚荣，竟喜欢听好话，真是太难为我了。这时门口传来响动，苏年快步跑了过去，连忙冲着苏锦叫了声：“是大嫂，苏爷回来了，快叫姑姑！”憨厚的小模样简直跟苏大郎如出一辙。很快到了农家最忙的时节，秋收时分，田里的活计颇多。一大早，秦氏便烙了饼，煮了一大锅白米粥，每人碗里都给铺上了鸡蛋。现在手里有了余钱，秦氏也不再吝啬吃食，虽不说多好，却也在慢慢改变。今日是要出力气的日子，就连10岁的苏年都跟着他娘身后下了田，苏锦自不例外，一个人扛着锄头走在前方，跨过田埂，来到自家地里，他娘指哪儿他就跑哪儿，又快又准，仿佛自带马达。当附近人家还在收第1垄地时，苏锦已经刨完了2垄子地。余光感受着周围村民惊叹的眼神，苏锦很是得意，他果然是种田好手啊！苏主，你之前是锄头成精的吗？这都快刨出残影了！苏锦刚想怼一句，却见身前忽现一道阴影，抬眼一看，是一位穿着长衫的年轻书生。你是有事吗？书生闻言瞪大了眼，不相信他竟不记得自己，随即眼神半是幽怨，半是责怪的看着苏锦。不是，这他娘什么毛病啊？挡在这一字不说，还拿这么恶心的眼神看着我，咦，鸡皮疙瘩都起来了。随即想到自己刚才锄地时的风姿，难道他是想让自己帮他锄地？我没空，不行，不约，别挡道，忙着呢。苏锦光速拒绝，丝毫没给人开口说话的机会。这好好的小郎君竟想着偷奸耍滑，我是那种为了男色就能帮他锄地的人吗？呸！许清之见此，刚想怒言，可看着周围有不少在偷偷打量的乡亲，掸了掸长衫，狠狠地瞪了一眼苏锦，昂首阔步离开了。苏锦又一脸懵，哎呀，狗崽子他最后是不是瞪了我一眼？也可能是他被眼泡得太用力了。小姐，有贵人找你，快来！当苏锦爬上田埂，看见的便是那药铺中遇见的一对主仆，抖了抖身上的泥土，看样子这是上钩子了，来活喽！可是你这一身也太失礼了吧！闭嘴，秋水，若是你再管不住自己的嘴，你就哪来的回哪去吧。若不是这小婢女自小伺候自己，又是过世母亲亲自挑选，她怕是也不能容她。对不起，小姐，我不敢了，我就是觉得她这样子会冒犯了小姐。苏锦翻了个白眼儿，懒得理会这种蠢货。说吧，什么事儿？我这番过来是多谢姑娘相助，我脸上的东西都已去除，姑娘乃神医在世啊，谢就免了，我们已经钱货两清，直接说来意吧。姑娘爽快，我是想请姑娘前去相助。那日姑娘所言，若是找不到毒物源头，终有一日我的脸还是要复发的。我想求姑娘相助，帮我找到那物。自己回去后，便将所有的吃食所需之物都筛查了一遍，皆是无果。报酬，姑娘想要什么？银票、粮食还是地契，或者有什么要求都可。我要此下西村后山脚下那片的地契。既然选择扎根在此，那么地契是必不可少的。这山脚下那片地很是空旷，拿来盖庄园再合适不过了。江如烟略一思索，便应了下来。一块村里山脚下的地契，于自己而言并不算什么。那姑娘随我一道回吧。毕竟早日解决，他才能真的安下心。苏锦想着家中那块地已经收得差不多了，便也爽快地应下了。来到田埂，知会了一声秦氏，便踏上了江如烟的马车。这苏锦还真是攀上了怪人，一个女娃子家的，一天天净往外跑。你看人走了，在这儿说个啥子啊？你当苏锦面去说啊？你当我稀罕说？你就看着吧，这种女子哪有人会要，注定是嫁不出去的破烂货。那刚才许秀才不还是过去了吗？哼，估计也是苏锦忒不要脸面，谁许秀才去警告他的吧？也不看看他那样，哪配得上人秀才老爷？白日做梦！你这个黑心干的，我叫你瞎说！一天天净盯着别人家瞧，见不得人好的玩意儿，怎么没叫你那酒鬼看着打死呢？秦氏抱着一把草垛子，刚一个转弯，便听见了这个贱人在这诅咒他家小锦，这还能忍？自小看着他娘张婆子打遍村中妇女无敌手，打不过不存在的。来呀，
说呀，我叫你继续说，叫你嘴贱，非得给你治治不可。田埂边坐着的妞妞两眼放光的看着他奶，奶好厉害，我要向奶学习。小小的人儿自此在心中立下了远大的目标。系统到你表现的时间了。哎，来喽！系统扫描中，宿主稍等。片刻不到，扫描完毕，未发现有害物质。这也就说明那东西不是房中的摆设，那大概率就是吃食了。苏锦假模假样的在房间内四处打量了一会儿，便道：“这房间没有问题，再看看平日的吃食吧。”好，苏姑娘这边请，我让下人去准备了。不多久，一群手持托盘的婢女便将饭食一道道盛了上来，铺满了圆桌。发现有害物质，含量极低，请勿长期服用。宿主，这个汤里面有雪云草成分，毒素轻微，是肉眼不可分辨的。这个时代的医术还无法查验，难怪这江小姐验不出，长期服用一定剂量的才有害。我知道了，很棒。哎，低调低调，今天的系统也是努力工作的一天呢。既然知道了是哪个出了问题，为了有个说辞，苏锦又假模假样的拿起了手中的筷子，一道道吃了下去。这碗汤你是日日都在喝吧？见苏锦指向那碗罗玉松仁汤，江如烟瞬间明白了他的意思。那徐嬷嬷见自家小姐在听了苏锦的话后，脸色难看地盯着那碗汤，心下一惊，便知大事不好，忙屈膝道：“小姐，您不会是觉得这汤有问题吧？哎呀，冤枉啊，小姐！这汤和平日做法一样，味道不曾变过。老奴天大的胆子，也不敢动什么手脚啊。”江如烟眼色暗沉，轻抿一口，确实味道不曾有变，和平常喝的一般无二。她竟每日都在服用这等害人之物。徐嬷嬷，你是母亲的陪嫁嬷嬷，日常多是敬重于你，从不责难。这汤每日你都不假他人之手，我当你是尽心劳力体贴之举，从未有异。今日之事，你若说不出个所以然，便等候发卖吧。小姐，我没有啊，老奴日日陪伴小姐，难不成还抵不上一个农家女的话呀？她定是别人派来挑拨暗害小姐的，您不能信啊！说着，头重重地磕在地上，神情很是悲愤。苏锦吃饱喝足，正看戏呢，这会儿见这老奴竟还攀扯上自己，懒得再看下去。东西我给你找出来了，剩下的与我就无关系了，记得报酬别忘了。哦对了，那种东西毒物轻微，大夫也是看不出来的。这个老奴既然不认，你可以让他日日吃，自然能看出效果。说着，随手还往桌上抓了一把瓜子儿，往兜里一揣，哼着小调就直接离开了。秋水，送苏姑娘出府。婢女秋水连连应是，躬身追了上去。苏锦嗑着瓜子儿，就溜溜达达地朝着府门走去。秋水跟上后也没出声，有意看他出丑。正在此时，一位身后跟着几个丫鬟仆从的娇俏女子挡住了去路。当女子看到秋水跟在这人身后时，便知这是她那姐姐带来的人。作为听从母亲大人话，从小就致力于跟姐姐作对的人，她带回来的人怎么能不上前为难一下呢？她挺了挺胸，扬着头轻蔑道：“怎么，现在的知县府是什么人都可以进来啦？”这个角度仰头，他可是练习过很多遍，最是能唬人。这姑娘怎么感觉傻乎乎的？江晚见苏锦没理会自己，他仰着的头都有点僵住了。这姑娘怎么回事啊？你怎么不按照话本走啊？对着身旁的婢女清河使了个眼色，清河秒懂，怒斥道：“你这女子好无礼！我家小姐在问你话呢。”秋水见苏锦被府上出了名难缠的二小姐刁难，内心窃喜，该好好收拾这个不懂规矩的农家女。他自是不会上前替苏锦出言，暗暗等着他被教育。苏锦余光一扫，将手中嗑下的瓜子皮儿随手往身后一扬，撒了个秋水，满身都是。苏姑娘，你欺人太甚！苏锦恍若未闻，看着这还在凹造型的小姐，学着她高昂着头，笑道：“你看我学的像不像？”你江晚愣住，他这是什么意思？看出来了，他为了每天营造这刁蛮性子，可是下了苦功夫的，从没失败过呢。他怎会看出？二
二小姐，这苏姑娘是乡野长大的，不懂规矩，我带她。还未说完，苏锦一巴掌抽了过去，瞬间打得他踉跄几步。我是不是说过，再乱插嘴我就抽你？看来是记不住啊！你敢？你……苏锦眼睛都不眨一下，回手又是一耳光。我让你说话了吗？啊，就你有嘴是不？秋水捂着肿胀的脸，目光恨恨地望着，却也不敢再言。江婉小心脏跟着颤了颤，忙收回视线，对着苏锦笑得面容温婉和善，微微对着苏锦颔首，带着随从离去，一溜烟儿就没了身影。哎，怕了，这女子这么凶吗？我调心不动，下次再换个人吧。溜了。怎么这一天天金鱼酱有毛病的？这他娘可真心累。其实那位小姐还挺可爱的，这好人装坏人，总比坏人装好人要好呀。苏锦诧异，他家筒子何时说话这么有内涵了？宫斗系统2250是你吗？你是不是背着我偷吃核桃了？系统他有些生气，但他忍住了。哼。哎，这是辣椒。苏锦看着一草席摊子上摆着的那几个红彤彤的果子，一眼就认出了，这玩意儿可不就是辣椒吗？大娘，你这几个果子怎么个卖法？哟，你要这几个野果子呀？这玩意儿不值啥子钱，要不你买点啥，大娘都送你了。这大娘摊子不大，卖的东西倒是不少，瞧这鸡蛋倒是个头不小，便打算顺势买一筐子。姑娘，鸡蛋你拿好，这些红果子大娘都给你装起来，都送你。那就多谢了。大娘可知哪里还有这种野果子啊？说来也怪，我家那骡子啥都不爱吃，就爱这种红果子。这不，我得给他多收点。苏锦没有半点不好意思，睁着眼又开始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啊，还有这种事儿？那你家这牲口口味还挺重，这又不是啥好东西。来，大娘跟你细说。苏锦谢过后便离开了，想着自己什么时候得去一趟那什么上阳村，貌似他老张氏家就在那个村，倒也是巧了。心情颇好的瞅着筐子，这就是他未来的山珍海味呀。想到这儿还有点馋了，得去买点肉才行。苏锦哼着小曲儿到肉铺买了几斤五花，又拿了几个没人要的棒骨，这玩意儿拿回家炖汤可比肉滋补多了。从街角租了辆骡车，颠儿颠儿的就朝着家中去了。这才吃肉没几天，咋又买了？这不，我大侄子上次不是没吃到吗？何况我大哥那身子也要好好补补。这骨头汤你让嫂子炖了给他喝。行了，外头等着去吧。哎，好嘞，姑给你们带的，吃吧，尝尝这大户人家的糕点有啥不一样。你这是什么时候拿的？我怎么没看到？什么都让你看到了，那还有什么乐趣啊？我一个公路专业毕业的筒子，现在跑到种田频道已经够惨了，这咋眼神还退化了呢？姑姑，这个真好吃，香香软软的，我可以给爹也留一块吗？他爹病了，这糕点这么好吃，爹要是吃了，说不定就能好起来呢。我们小妍自己吃吧，姑姑这里还有，等会儿就拿去给你爹，好吗？苏锦有些欣慰地摸摸这个虎头虎脑的大侄子，觉得他们家仔都很懂事呢。大哥，有没有好一点？腿还疼吗？不疼，很快我就能下地了。苏大郎咧着嘴憨憨地笑着，本以为这腿是残废了，做梦也没想到现在还有好的希望，越发感激他这个妹子。但他嘴笨，嘴角动了动，也不知道要怎么说，便把手中的木雕往苏锦跟前递了递。这是给我的？闲着就做这个。谢谢大哥，我很喜欢，这太像我了。大哥，你很有天分哦。喜欢就好。爹，姑姑给你带了糕点，吃了你就会好起来了。乖，爹很快就能好。几个小家伙挤在床前，你一言我一语，说得正起劲儿。秦氏冲着屋内高呼一声：“吃饭了！”来啦！这会儿已是傍晚，看着这一桌子肉配大米饭，伴随着孩童的惊呼声，天边的余晖洒落在这片农家小院之中，金灿灿的夕阳映得人心也随之亮了起来。
数日之后，秦氏望着苏锦拿出的地契，半晌没回过神来。你一天天净吓唬你娘我，这么一大块地得多少银子？你买那块地做啥呀？那里偏还不好建房，你咋之前不问问，净瞎搞？娘，这是秋收那日来找我的人送来的报纸，不要银子。你放心吧，我们是有来有往的。他既然给了，就说明我值这么多，您不需要担心。现在呀，就帮我物色点人，把地给开出来。我准备在那里建个庄园，划几块地种田。他要种辣椒，以后再看看还能不能找到其他调味作物，通通给他种起来。哎呀，那需要不少人嘞。哎，我明日去你舅舅那问问看，看他们有没得空。好，我随娘一起去。上次姥姥走的时候都没有要野猪肉呢，这次我们去买些肉带去，顺便去那山上收罗他心心念念的辣椒，等自己的庄园建起来就种，美滋滋。好，都听你的。明日我们早些出门。哟，这是香莲回来了，回来看你爹娘啊。他们没去田里，应该都在家呢。哎，三叔，是我，回来看看我娘他们。乖乖，这马车气派啊！香莲这是出息了。哪儿呀？都是借来的，顺路顺路。看着他娘一路跟人打着招呼，苏锦眼观鼻，鼻观心，只管笑笑了事。谁呀？来了。这小姑子怎么又回来了？非得把这个家掏干净才甘心吗？二嫂，二嫂方氏没应声，扭头没好气的朝里面喊了声：爹娘，小姑子又回来了。张氏闻言，第一时间从房间冲了出来，蹭蹭几步就来到跟前儿。你咋这时候回来了？是出什么事了吗？还是大郎出事了？娘，都好着呢，我就是带小景回来看看你们，正好啊，还有些事儿找你们商量下。啥子事？直接说，别磨磨唧唧的。哥他们都在吗？我侄子们呢？你爹带着他们在屋后头挖土沟子呢，你那几个侄子也不知道哪儿也去了。快吃饭了，要不了一会儿就能见到了。正说着，秦老头一身泥土的从屋后走了出来。他看见女儿，顿时一喜，赶紧拍拍身上的土，直接笑开了脸。他这辈子生了3个儿子，又得了5个大孙子，也就秦香莲1个闺女，哪能不喜欢吗？看了就高兴。香莲回来了，吃了没？让你三嫂去做。哎，这是你那闺女？盯着苏锦看了看，也没多说，转头冲着厨房喊道：老三家的，多做几个菜，屋后的鸡蛋多拿几个出来。厨房内的人瓮声瓮气地应了一句，便没再言。对，爹，这是苏锦，我闺女，带她回来看看，找我哥他们商量点事儿。就在这时，门口一阵嘈杂，几个半大少年嘻嘻哈哈地窜了进来。不到饭点不知道回，一大早就出去野，有本事吃饭也别回来，一个个当自个儿屎壳郎成精，在外面滚粪球玩呢。奶，咱家门口停辆马车，谁的呀？看不见你们姑姑回来了吗？过来叫人。4个小子学着他们奶奶，蹭蹭几下就窜到了秦氏面前，热情地叫着姑姑。秦锦有些愣，这一家子还真是阳盛阴衰呀，男娃子也太多了。娘，我带了些东西回来，中午啊，咱吃顿好的。姑，这是你家的马车呀，好气派呀！哦，有肉啊！姑，我们帮你搬。对，我们男娃力气大，我们来拿。嘿，本还想感叹这群小子挺勤快的，结果听到这么一句，苏锦当场就不乐意了。我一个大女子，还比不上男娃不成？将东西往怀里一搂，就往秦家屋内冲，丝毫不给几个小子表现的机会。几人当场愣住。这表姐有点虎啊！别瞎说，小心咱俩捶你啊！小姑子，你这是发财了？没，这些都是小景买的，孝敬他姥姥姥爷，顺便有些事儿想求大哥他们帮忙。这啥事啊？我去给你把人叫回来。说着便朝着屋后跑去。不一会儿，几个体格颇为壮实的汉子跑了过来。小妹，
啥事儿啊？这还行，你专门跑一趟，你找个人带句话回来，大哥就过去了。大哥、二哥、三哥，既然你们都在，那我就直说了。苏锦他有块地需要找人开荒，想雇你们去帮个忙。我还当什么事儿？就这，说什么雇佣啊？啊，直接说一声就成。明天不，待会儿我们就跟你回去。这开荒不费什么事儿。三哥秦海也跟着点头，他还以为小妹家又出了啥事儿呢，虚惊一场。虽几个舅舅说不要什么工钱，但是苏锦却不能这样，也没多言，到时直接给了或者买上些东西都是可行的。我们也帮忙。秦氏笑了笑，没有拒绝，到时再把侄子们的工钱也算上，也能让他们多一笔收入。哎，好，到时姑姑给你们做好吃的。厨房里，秦家几个儿媳一阵忙活，那动作都比之前麻利的手下生风的。在一家子的期待下，饭菜很快被端上了桌。望着一盆油汪汪的大肉，秦家一众眼睛都发绿了。一年到头也沾不上几次浑水，这可是过年都吃不到的硬菜。一顿饭吃的可谓是热火朝天，连往常对着秦氏没多好脸色的三个嫂子都不再横眉竖眼的挑刺。没有什么事儿是一顿肉解决不了的。他吃完饭跟他娘打了声招呼，便朝着山头前去。秦家几个小子见状，猫着身子全都跟了上去。小姐，你去那山头干啥？那里边没什么好物，再深一些的不能进去的，奶要是知道了，非打断我们的腿不可。放心吧，不会有事的，我进去看看就回，你们先回去吧。说着一个翻身就越过了护栏。几个小子有点懵，这他们还要不要跟着呀？不跟吧，回去他奶要是知道他们没拦住，要被打死吧。跟上去吧，回去好像也要被打死。唉，这女娃子怎么比他们这群男娃子还虎呀？这山没老猎户带着，是能进的吗？你们先回去，我跟上去看看。说着三两下就爬过了木栏。哥，我们也去。宿主，那群秦家的小子都跟上来了，确定下方位，等着他们。好的。苏锦斜靠在一棵大树旁，待见到几只黑瘦的人影时，伸了个懒腰。小姐，你在这儿啊？哎呀，幸亏追上了！快，跟我们下山吧，这里怪吓人的。你们紧跟我，别随意走动。我们不回去啊！别废话，想吃肉就跟上。系统，帮我多注意这几人。放心，有我在，没问题的。小姐，你咋又上山了？老，这个是跟秦山哥他们一起打的，您留着吃或者拿去卖都成。反正他想要的辣椒已经找到了，让系统已经全部收到空间里了。娘，你看，秦五郎说着就把怀里裹着的野兔露了出来。我的老天，你们这全都是山上弄到的？屋子里的人闻言都围了过来。对，娘，表姐可厉害了，嗖两下那袍子就完犊子了。当初娘回来说小锦这孩子天生力气大，我还不信呢。哎，你这本领不当猎手可惜了。苏锦挂着尴尬的笑，他还是觉得自己刨地种田更厉害，突然有些想念自己的小锄头了呢。瞎说什么玩意儿？有你这么说女娃子的吗？秦大舅摸了摸自己日渐皮实的后脑勺，不敢再说。出发的时候是2个人，回来的时候一个马车挤得满满当当。开荒说起来容易，却也十分费时费力。为了早日弄完这一大块地，苏锦想起了一直被他遗忘的三爷等人，一番武力镇压，将人全打包过来开荒。乖，这得要多少银子？这苏锦是真发达了，苏家这是要起来了。呸，还不知道哪弄来的银子，也就算吧。还别说这苏锦虽然年纪不小了，但是人家模样出挑。我娘家有个外甥，可是在县城里的大铺子做活的，我瞧着很是般配。我得回去问问。余下几人一听，眼露精光，纷纷打起了心思。他大哥的腿如今恢复得很好，莫大夫隔几日便会上门看看，没什么意外，明年夏天就能下地走动了。苏小弟和苏岩也在前几日被秦氏送去了村里的私塾识字去了。苏锦收到了知县府小姐的传信，邀请他前去，看来是要来活了。这就是我跟你们提过的苏锦。苏锦，这是我外祖家的2位表姐，柳文绵、柳文霜。我之前的事2位表姐都已清楚，就想着问你求些药。苏姑娘有礼，听闻你有可去除斑印的良药，不知这刀疤可有办法去除？系统，这药丸能去刀疤吗？这个嘛，也要看它疤痕大小，如果太大了，效果还是要减弱的咯。
你可知这疤痕多长？具体描述下。是一男子，其刀疤在脸部，从小就有，从眉尾至下颚处。姑娘，你看可有办法？苏锦心道，这是占据了半张脸呢，也算是从死神手中捡回的命了。可以，但毕竟情况严重，效果可能没有江姑娘那般好，他们用的药丸也是不同的。好，有办法就好，多谢苏姑娘，回声必有后报。这样，他的北清哥哥就有救了。苏锦见正事说完了，石桌上还只有些茶点。你看这壶中的鱼儿，像不像上次餐桌上的那道糖醋鲤鱼？见他们竟没有一个意会的，苏锦丝毫没觉得不好意思，继续道：哎呀，这么美的景色，若是不配上一桌子菜肴，哎，这太可惜了。菜肴？他这是饿了，连忙朝着下人吩咐道：去准备些饭食，多备上些。倒是如烟怠慢了，下次我定早早备上些。苏锦和柳家小姐约定好下次取药的时间，便跟三人告了别。就算药丸都在系统空间里，但他也不能直接就拿出来，那就太可疑了。苏锦往家回的脚步转了个弯儿，想着也有段时间没见到二哥了，打算买点吃食去看看他。那私塾不少，而这清远私塾却是其中最为大的。苏策低垂着眼眸，像往常一样照例将抄好的书收起，准备一会儿拿去旁边的书院那里售卖。刚跨出房门，便被一群人拦住了去路。果然一副穷酸样啊！你也配在这里读书？来呀，给我搜！爷的银子也是你能拿的？什么银子？爷说是你偷的，那就是你，一股子泥土味的穷酸鬼，爷还能冤枉你不成啊？说罢，指着身后的两个跟班上手，翻动起苏策的寝间，东西撒乱了一地，唯一的换洗衣物也被踩踏在了地上，也不细看，仿佛就只是为了羞辱而去。苏策双手紧紧地攥着，悠悠地看着眼前这一幕。哼，这是冲着我来的，什么银子都只是借口罢了。打扰下，这位郎君，能否麻烦你帮忙叫下苏策？下西村的苏策，就说他妹妹在门外等他。苏策？那个不合群、每天阴沉沉的苏策？书生诧异地看了眼苏锦，闷闷地应了声，转身便向着舍间走去。苏锦等了许久都不见他二哥，更没见到那书生，正想让系统帮他锁定下人，就见那帮忙传话的书生神色慌张地向他跑来。苏策他来不了了，被先生带走了，说他偷东西被抓住了。这些东西全送你了，谢谢你来通知我。说完大步离开了。这般多，我这是不用再为下月饭食发愁了。苏锦绕到私塾右侧，一个侧身利落地翻了进去。这私塾一般外人是很难进来的，他只能选择这办法了。照着系统的指示一路绕行，忽然书舍的一侧传来呵斥声，苏锦抬脚便走了过去。你说你没偷？好呀，那你倒是说说，你这舍间如何来的这般细致的笔墨？对，苏策，你家中何情况我们都心知肚明，你如何能买得起这雅墨阁的上好笔墨？你可知你手中这块墨价值几何呀？2两银子一块，你买得起吗你？苏策凝眉，这墨，这苏锦怎么送他这么贵的东西？没想到平日里勤奋好学从不惹事的人，竟然内里这般小人行径。作为读书人，怎能行偷窃之举呢？被请过来主持公道的私塾先生都忍不住皱起了眉。敢问严公子何时丢了银两？又有何人看见是在下行窃？哎呀，竟然还想狡辩！好，爷就让你死个明白。你过来说，那日你看见了什么？苏策清冷的目光掠过那站出的人，这人是他同一学社的同窗刘建仁，他们平日并无多少交集。苏策，我5日前看见你在严公子房门前停留，原本还想你是有什么事儿，哪知你竟会行窃。你那些上好的笔墨就是最好的证明。哦，原来是你诬陷的我呀！既然是你的一面之词，那就拿出证据来。我自认平日未曾得罪于你。你那笔墨不就是最好的证明吗？不然你如何买得起？宿主，请不要犹豫，立刻马不停蹄的给这狗东西一脚，让我爽爽。安排。
苏策刚想解释，苏锦拨开人群，从一旁的众多学子中挤了出来。我隔得老远就能闻到贱人的气息，你买不起的东西不代表他人就不配有。看见没？这张银票，你觉得他能买多少副笔墨？苏策是我亲哥，我乐得给他买。就你这脑子还读什么书？回家养猪去吧。你是何人？这书院也是你这种女人能来的地方吗？是啊，你怎么进来的？书院不许外人进出。苏锦，快回去。苏锦拍了拍二哥的肩膀，没言语，而是转头看向坐在上方紧皱眉头、目光不善的私塾先生。苏锦见过先生，我如何来的这不重要，稍后再说。现在是你们私塾既然公开污蔑学子，还任由这个贼眉鼠眼的书生胡言乱语，这件事既然无公道可言，还是报官吧。先生，这私塾怎么能让女人进出？有辱斯文呐！还请先生做主，将他赶出去。私塾主教先生看着这一场闹剧，早已厌烦，心头很是窝火，呵斥道：胡闹！私塾乃文人雅致之地，怎容你们在此寻火？刘建仁，你收拾东西离开吧，今日之事就到这里了。这位姑娘建议的很好嘛，把她给爷拖到县衙去。相公子，不是我，都是误会啊！这位姑娘不知如何称呼啊？苏锦也笑着看着他，指着地上早已被打翻的砚台，拿到他面前，只听咔一声，竟掰断了，严星眼珠子差点掉出。姑娘打扰了，告辞。让你走了吗？啊，不会说对不起呀？你敢这么对我，是想死吗？你看我如今的样子，像是不敢。只见那刀都不易劈开的砚台，在他手中竟化为了粉末。四下瞬间一片寂静，严星面色肃然，再无半点嚣张，朝着苏策的方向说了句对不起，一溜烟便没了影。苏锦挑了挑眉，向四周的书生一一笑着看过去。日后谁还敢欺负苏策呀？他是骨灰都能给扬了。苏策面色平和地看着这一幕，目光变得温柔了许多。不管他是不是从前的苏锦，他都不在意了，他就是他妹妹。虽然为人强势，却也更温暖，像天边的烈阳，照亮了家中每一个人，也照亮了他的心。哎，系统，你那儿有辣条的制作方法吗？馋了。辣条？对呀，说来奇怪，就突然很想吃辣的，再带点酸就更好了。已经找到了辣椒，怎么能没有辣条呢？梗啾啾越吃越上头。等我回去先试着做做，你帮我找找制作方法，别以为我不知道，你经常背着我刷抖音。我只能叙述给你哦。这种事儿其实是不被系统规则上允许的，容易打破世界的秩序。行，配方差不多就行了，很多调味是这个时代没有的。一人一桶聊得正起劲儿，突然瞟见马车前方的路上躺着个人。苏锦皱眉，跳下马车走上前去。老爷子，醒醒！看着呼吸正常、眼珠子还在乱动的白发老者，苏锦心情有些复杂。这装就不能装像一点？您这眼珠子，他难道是有自己的想法？苏锦见人还是不动，上了马车，掉头换了一条路走。可这还没多久，只见原先躺在地上的一老者，脚步飞快地窜到马车前，身子一歪，又躺了下来。苏锦他确定了，这明显就是碰瓷儿，还是演技拙劣的碰瓷儿。老爷子，你有什么话就直说，天快黑了，我还等着回家吃饭呢。白发老者一听到饭，立即跳了起来。没错，是跳，那架势比年轻小伙还利索。用膳。说罢，可怜兮兮地看着苏锦。这可怜的小眼神谁受得了？他能干净利落地收拾渣渣，心肠很硬，却对这样的老人毫无办法。唉，您家在哪儿？我送你回去。不记得了。你是忘记家在哪儿了，还是什么都不记得了？都不记得了。用膳。用膳？什么人家会说用膳呢？好了，怕了你了。走吧，那你先跟我回去，我再帮你找找亲人，总不会是凭空冒出来的吧？小姐，这是娘，这位老爷子是我半路上遇到的，什么都不记得了，看他可怜就带回来了，我明天就带他去找找亲人。您贵姓啊？别担心，今晚就住我们家吧。明儿一早让小景带你找人。用膳。用膳？您的意思是饿了是吧？你先进来，我去做。苏锦又多下了碗面，
打了2个鸡蛋，瞅着这会儿正襟危坐的老爷子，显得他们家这木凳子都高级了起来。这老爷子该不会是什么官老爷吧？老爷子，您真是什么都忘了？面对一问三不知，现在还一副大爷样子的老爷子，苏锦是真的头疼。但凡换个年轻点的，他也不至于如此憋屈。系统，谨慎地问一句，这个世界没有什么修道之人吧？放心，宿主，这世界没有灵气，不存在修行之人，最多有些骨骼精奇的习武之人。那老爷子这是在修行寂寞？这是养生吐纳之法，就类似于现在的冥想、打太极一类的功效。他不是失忆了吗？还带选择性呢？这话系统没法回，因为他也不晓得。小锦起来了，说着向苏锦示意，让他看向院中的人。娘，老爷子这是在养生，不然人家能这么大年纪还生龙活虎的，那都是有原因的。秦氏似懂非懂，也不再问，转头便忙回去了。夫人，有您的信件，是刘府文霜小姐派人送来的。进。婢女春雨恭敬地将手中的信件递上，去请大少爷过来。陈北清闻讯心下诧异，来得极快。母亲，您这是何事传唤儿子，这般着急？来人一身蓝色锦袍，身材伟岸，只是右侧的脸庞赫然一道深且长的疤痕，显得狰狞可怖。北清，母亲刚收到刘府表姑娘的来信，言道寻到了可以修复你脸上疤痕的伤药，你可愿去试一试？说完，小心地看着这个他最为出色的儿子，心中忐忑。那道疤痕与其说是对大儿子有影响，倒不如说是他心中的一块心病。想到此，猛地捂着胸口，急速喘息起来。你怎么了？可是又不舒服了？娘没事，老毛病了。刚才说的是，你如何想？见他娘这般还在惦记着自己，陈北清哪里还会拒绝，连忙安抚道：好，我定前去查探消息。娘，你好好休息。这次传信来的刘府姑娘，本是府上二房夫人的侄女，是万万没胆子在此事上信口开河。为了安他娘的心，那便去看看吧。好，那柳姑娘虽是未曾打过交道，却也在二房那儿远远见过，听闻是个好姑娘，断然不会无的放矢。你去看看也好。是，母亲。娘，你那糖放少了，刚才的味道还差那么点甜味儿。哎，大嫂，你做的这个辣椒放多了，这都能把人当场送走了。不行，再重新来。苏锦一边尝着，一边煞有其事地点评着：小锦啊，这叫辣条的东西也太难做了吧，这么多调料，还要用到粮食，娘嘞，这得多金贵呀！这玩意儿又是油又是糖的，还有这个叫辣椒的，这也太能霍霍了。他不赞同地看了一眼他这小姑子，叹了口气，还是认命的继续揉面。配方都是系统找来的，因为这个时代很多材料都没有，只能不断地尝试简化。不过幸运的是，他在山上找到了孜然和花椒，不仅可以做辣条，这火锅也可以整起来了。开个辣条小作坊，再开家火锅店，完美。目前还只是确定配方，等到他庄子建起来，辣椒、孜然、花椒大面积种起来以后，他要让这个时代也体会一下被辣条支配的魔力。越想越美，他又叉腰笑一会儿。被苏锦带回来的老爷子悠悠地望着这个独自傻笑的女娃，像是在看一个傻子。迎着目光，苏锦立刻收敛笑容，假意正经地咳了咳嗓子。老爷子已到苏家10来天了，最初苏锦还会每日积极地帮他寻亲人，后面也就放弃了，默认他住了下来。平日除了吃饭也不多言，直到几日前发生的一件事儿，彻底改变了他在众人心中的印象。你这也叫文章？这字也堪为字，5岁的孩童都比你写得好。这些年你就学了些这个？苏策被老爷子突然爆发的气势吓得愣在原地，不敢动身，也不敢反驳。不知为何，竟真的感觉到了羞愧，乖乖地低下了头。苏策要说学问，还真没有多差，至少在私塾是排进前几的。老爷子也不言，拿过苏策桌上的笔墨，大笔挥洒了起来。苏策和苏锦凑了过来，就连刚刚到门外的苏家众人也都伸头过来看。先生，您究竟是何人？您这字
就算是我们书院壁挂上珍藏的那副东晋的真迹，都不及这10分呢。说完，后退一步，恭敬地朝着老爷子就是一拜，目露崇敬之色。他妹妹到底带回来了何等人物啊！老爷子这次难得没有装沉默，便大摇大摆地走出了房间。刚至门外，转头看着还在激动的苏策，吩咐道：往后每个休沐日过来寻我。苏策，谢先生指点。老爷子没有理会身后的惊呼，大步离去，就当是住在这里的报酬吧。从那以后，他娘秦氏更是拿出了看家本领，饭菜更是精细了不少，俨然是把老爷子当大佛供了起来。这一晚上的梦搅得他脑袋都疼，梦里2条胖龙还有1只胖锦鲤，竟为了他要做谁身上3只打得不可开交。这他娘都什么乱七八糟的梦啊，毫无逻辑可言。看来今日不仅要去给柳姑娘送药丸，还得去找个大夫看看，怎么见天的睡不够啊？这穿越后遗症也太久了吧。景啊，你这也不要太辛苦了，庄子不是快要建好了吗？也不需要你天天去看着呀，你舅舅他们会给你盯着的。秦氏看着女儿每日犯困，还当是平时太辛苦的关系，忍不住一阵担心。舅舅他们又早起去干活了，娘，我再给你些银子，你多备些好的吃食，工钱咱多给点。那还用你说呀？放心吧，吃的好着呢。上次回去啊，你姥姥还说他们几个出去干活，竟然给自己整胖了。哎呀，当时他们在偷懒呢，一人一个嘴巴子嘞。听着秦氏学着他姥姥说话的语气，边说边比划，苏锦乐得嘿嘿直笑。朱姑娘，你可算来了，药丸带来了吧？这效果可能会不如江小姐那般，会留下些浅淡的印子。柳文双见苏锦说辞如此笃定，也算心中大定。苏姑娘，大恩不言谢，这报酬你尽管开口。就铺子吧，丰原县东坊市那块的商铺，至于具体的，柳小姐看着来就好。这钱有了，地和庄子也有了，就差铺子了。齐活他自己固然可以买，但是手续繁多，且好的地段并不是只有钱就可以买到。但对于能和知县府结亲的柳家来说，这不过是小事一桩。定如姑娘所愿。苏锦想到自己还要去医馆，便起身告辞。这厢刚走，柳文双也面色急切地朝着一处酒楼前去。望东楼作为丰原县目前最大的酒楼，其菜色自是不必说。苏锦点了道酸溜肉和炒青笋，慢悠悠地吃着。而在这仅1墙之隔的雅间内，刘文双将一药瓶递到面前的男人身前，柔声道：这便是内心中所说的药丸。当初丰原县的千金就是得了这种药丸，面容才得以修复。随后缓缓地讲述了江如烟的面部变化情况。世间界还有这般奇药，倒是叫我更好奇那女子的身份。那女子不过是一农家之女，并无特殊，想来这药也是求人所制。只是农家女吗？能拿出这般成色的药丸，就算并非亲制，又怎会是普通农女？此番还要多谢柳姑娘，不管这药效如何，我都承姑娘的情。姑娘日后若有所求，当尽力而为。说罢起身行了一礼，便准备告辞。这一趟过来，也算是完成了母亲的嘱托。陈公子请稍等，你还记得2年前在清平观救下的那一架马车吗？小女就在其中，多谢公子当日相救。陈北清离开的脚步微顿，并未回头，道：举手之劳。随即抬起右手挥动2下，便大步离去。柳文双神情失落，痴痴地望着离去的背影，心中怅然若失。下次再见，不知要到何时了。哎，那人的脸倒是不多见，竟与柳家小姐所描述的很是相像，便不由得多看了几眼。陈北清自小习武，感知何等敏锐，忽然抬起头，如鹰的利眸猛地直射而来。被发现喽！苏锦翻了个白眼儿，淡定地转开视线，丝毫没有不好意思，起身离开了位置。而下方的陈北清眼中的神色却从不悦变得慢慢疑惑起来，瞧着这女子怎么这么眼熟，还不待他踏步前去细瞧，人已经收回视线离去了。是母亲，对，是像我母亲严氏那双眼睛。想到此，陈北清猛地望向窗子，疾步而去，看到早已无人的座位，拉住正在收拾的小二，便问道：
这里坐着的姑娘呢？小二不悦地抬起头一看，险些被这狰狞的面容吓得跳起，在陈北清锐利的眼神中赶忙低头颤音道：那姑娘已经走了，就从那偏门走的。闻言转身便去追。原来是姑娘你啊，那日之事还要多谢姑娘相助。苏锦知道他说的是那日扶人之事，毫不在意地说道：我也收了报酬的，不足挂齿，毕竟那日的药费还给自己免了呢。姑娘今日前来可是有不舒服的地方？我这整日犯困，这算不算什么毛病啊？总觉得自己睡不够，你帮着看看。可是食量也有所变化，口味特殊。对，是有这样的情况，我这是……请姑娘把手放在脉案上。片刻，冯大夫起身抬手抱拳道：恭喜姑娘，你这是有孕了，有2月左右。他是幻听了吗？这位大夫刚才在说什么？啥玩意儿？他宿主从哪来的孩子？他不是天天跟着的吗？不对，他刚绑定那几天，发现绑错了宿主，曾经切断过联系一阵子，就那么几天，他家宿主就弄出个孩子？苏锦目光呆滞，不确定地问了句：我这是有什么了？冯大夫耐心地再次言道：有孕了。苏锦两眼发直，都不晓得自己是怎么走出医馆的，他这就有孩子了。小侄女妞妞第一个冲了过来，甜甜地笑着。苏锦一动不动地盯着她瞧，心中猛地开阔了许多。算了，都已经这样了，再想多也无用。小孩子嘛，还是挺可爱的，生下来就养着呗。姑姑，有婆上门。妞妞小手指了指里面，苏锦瞬间意会这是有客人上门呢，一把将她抱起，逗得女娃哈哈大笑。你可悠着点儿。放心，我这身子壮实着呢。系统见他心里有数，也不再说什么，扶了扶镜框，埋头翻起了育儿宝典，收录各种育儿帖，俨然一副要把自己发展成养儿系统的架势。哟，苏锦回来了，瞧瞧这模样，真是越来越标致了啊！这谁要是娶了你呀，那可真是积大福气喽。娘，这位是？这是我们镇有名的灵媒婆，她这是来提亲的。提亲？谁要嫁人啊？你啊！秦氏说完觉得不妥，连忙补充道：只是先问问情况，还没到那一步。那就不用麻烦了，我没想嫁人。胡说什么？哪有女娃不成亲的？说完又瞪了他一眼，不再理他，笑着转头望着林媒婆道：现在小锦也回来了，您这说的是哪家公子啊？大妹子啊，你好福气哦！你这女儿不仅能干，这未来的女婿也不差呢。就是你们村那个徐家秀才公啊，那可是村里唯一的秀才老爷。那人他有印象，为人平日高高端着，看人都不是正眼，很是傲气。你自己怎么看呢？娘啊，什么怎么看？我不是一开始就说了吗？我没打算嫁人啊，您啊就别费心了。这徐家的秀才公可是年少有为，前途不可限量呢。苏家女娃，你可不能意气用事啊！过了这个村儿，那可就没这个店了。苏锦心中不耐，假笑着点了点头，便自己回屋休息去了。秦氏见他这般，也是无奈，笑着回绝了林媒婆。哎呀，你说你到底怎么想？这女娃早晚是要成家的呀，你现在不好好选一个，日后啊，可不就是别人挑剩下的？娘，我怀孕了。秦氏只觉得自己仿佛是被一道雷劈中了，脚下发软，身子一歪，险些栽倒在地。锦啊，你娘刚才是不是幻听了啊？你说啥？娘，你没听错，我怀孕了。今日去医馆，大夫诊脉出的结果，哎，这可要如何是好啊？苏锦见他娘这般难受，心里也不是滋味。这孩子你要怎么办呢？啊，孩子他爹是谁？面对他娘通红的双眼，他做不到隐瞒，除了自己穿越一五一十的都跟秦氏坦白了。他女儿这是毁了人家男人的清白呀。不过他更庆幸小锦在那种情况下还能安然回到家，已经是不幸中的万幸。秦氏赶忙双手合十，朝头顶拜了拜。现在也都这样了，孩子你自己多注意着点儿，好好生下来，娘帮你带。哎呀，至于这孩子的爹呀，以后对外你就说离家那段时间在外成亲了，夫君已经病逝了，才独自回来，总不能以后让人说嘴啊，对孩子也不好。苏锦虽是不在乎，却也知道他娘这是为了他好。
老实的点了点头。这孩子既然已经决定生下了，你就要有个心理准备，怕是难再嫁人了，可不能日后因此埋怨到孩子身上啊。好了，休息着吧，没事啊，别瞎跑了。你日后想吃什么就告诉娘，娘给你做。苏锦温柔的摸了摸肚子，神色郑重的保证道：娘，你放心，我会好好养着的，把他生下来，日后也定会好好爱他。望星楼上年过60旬的白衣道长忽地从蒲团上站了起来，望着空中那骤然大亮的繁星，面露惊色，颤抖着手拿出怀中的罗盘，努力定下心神，细细掐算。快备车去皇宫！道童一惊，连连应是，快速前去准备。明元帝端坐案前，一瞬不瞬地盯着面前的奏章，只见那上面赫然写着选立太子事宜。明元帝轻叩玉案，一黑衣暗卫如鬼魅般闪现，恭敬地跪在下手。去查探大皇子近来行踪都和哪些人有过接触，一一来报。是。说罢，犹如从未出现过一般，消失不见。太监总管常德脚步匆匆，小跑着来到御前，小声通禀道：皇上，清平关的青云道长殿外求见，有要事相报。青云道长，快有请。不，朕自己前去。说罢，一甩袖袍，疾步向着殿外走去。敢问道长，此番前来可有要事？是厉王的事有了？青云道长面色肃穆，一缕胡须，缓缓摇了摇头，并未言语。明元帝瞬间面色凝重，这是有大事发生，立刻会意，将人带入内殿，屏退众人。道长请直言。近日贫道观天下，发现有3颗异星突起，皇上可知贫道看见了什么？是地星之象。道长此言当真？那这地星所在何处啊？说只是1颗也就罢了，贫道都以为是自己看花了眼。难道还有1颗、2颗地星？怎么会呢？此后贫道又测了一卦，确实是双星降世，福星高照之象。这是从未有过的奇观，不知是福是祸呀？这天下难道是将大乱了吗？异星所在，道长可有推测？贫道测算不出。此3颗异星早在2月前便已出现，隐隐地挂在空中，周身很是晦暗，只在今日不知为何光芒四溢，突然显现，才让贫道窥见一二。道长曾经不是说过厉王有帝王之相吗？为何这又出了这3星？厉王犹如龙哥浅滩，须经死劫方可翱翔。皇上无需挂心，厉王死劫已过，至于这一星，请恕贫道无能，天机不得窥见呐。听闻厉王死劫已过，明元帝顾不得再想异星之事，神色大喜，连连叫好。好，这个是朕近来听闻最好的消息。隔日一早，常德便带着皇帝的谕旨来到厉王府上，随行的侍卫抬着一箱箱东西，看上去格外隆重。名单上的人一个不留，下去吧。这些前世背叛过自己的人，他定会给他们个痛快。侍卫心惊，闻言躬身应是，闪身退下。见厉王处理完要事，官家立刻上前通禀：王爷，常德公公领旨已在外候着，您看。传。常德手持谕旨，疾步走来，见厉王就要上前接旨，忙后退行礼，像往常一样满脸堆笑道：圣上嘱咐，厉王殿下不必多礼，圣旨交由您自己细看，不必宣读。明觉面容舒展，心里无奈地叹了口气，早已习惯了。圣旨上的内容格外家常絮叨，字简直密如针眼。他父皇果然没变，还是一如既往的一写就停不下来，直到跳过前端，看到最后结尾处，才知晓事情始末。青云道长身具一番玄妙本领，能掐会算，前世也曾被父皇请进宫中为他批言，所以这死劫之事，他比任何人都要清楚。明觉眉头紧锁，思考着这3颗异星是从何而来。前世也未曾听闻呢，难道是和他的重生有关？王爷，臣府有消息了。陈新月一直在寻一人，据描述是一位农家扮相、面容秀丽的女子。此女子曾去过陈府后，便再没有出现。奇怪的是，隔日陈新月便出动江湖上下3流的打手寻人，至今还没有消息传来。加派人手，
在他之前找到此女子，我要知道她的目的。是。明胜那里将幻武派过去，既然他那么喜欢装废柴，那就让他废柴到底。左翼不敢有意，应声连忙去办。而制造京城这一切异状的本尊，还远在乡野，正呼呼大睡，心下做着美梦，也全然不知多少人正暗中寻他。眼下的平静还未被打破，一切都还是最初的样子。3个长相精致、眉眼灵动的小娃娃正坐在椅子上摇头晃脑地读着诗句，其中唯一的女娃娃噔噔噔跑到自己的同胞二哥跟前，奶声奶气道：二哥，我不想背书，我想出去玩。先生这次要求你背的可背下来了，这次我可不会再帮你。我背下了，不行，你考我呀。随即也不看书，张口便问：几处早莺争暖树，后一句是啾啾啾啾啾啾。二宝心想，他就不该对妹妹抱什么希望，闷闷地转过小身子，不再理他。乖宝见二哥不理自己，歪了歪头，不知道自己哪里说错了。他不是接得挺好吗？他可是好好数过的，都是7个字呢。你再不理我，我的小翅膀就要带我飞走了。说完，一阵风似的窜到书桌的另一旁，只见一个犹如福娃般的男娃睡得正香。大宝，快带我出去玩！只要是你想出去，就一定能躲开护院的人。看见吵醒自己的人是妹妹，也不生气。可是娘说过，不让我再带你出去。小小的粉团子一边捶胸痛哭，另一只小手悲愤地拍在椅子上，砰！椅子应声散架，徒留一地木板。这月第7把椅子，娘说过要从你月银里扣。女娃这次是真的哭了出来，她的银子已经扣到明年了。怎么了？怎么了？乖宝怎么哭了呀？姥姥看看。待看到地上散架的椅子，瞬间明白了缘由。哎呀，好了好了，不哭了。哎呀，我们乖宝呀，下次小心点，不弄坏就好了。看着这3个机灵可爱的娃娃，谁能想到竟是他女儿一胎生下的？想到当时的场景，仍旧心有余悸，觉得不可思议。这3个娃娃自出生以来就已经显出不同常人的天赋。刚满2岁时，便被苏锦之前收留的白发老爷子打包收入了门下，悉心教导，琴棋书画样样不落。尤其是二宝，看过就能记住，一学就会，天赋绝子。乖宝并没有受到特殊照顾，反而因为她是女娃，苏锦对她更是格外严厉。在她的认知里，女娃是要顶事儿的，继承了苏锦身上的某些特质，天生力大无穷。至于大宝，平日里对谁都是笑呵呵，似一个糯米团子般软乎乎的。尽管如此，却没人担心他会被欺负，因为这娃什么都一般般，唯独运气那是逆天了。出一趟门都能随意捡回1袋银子，读书也是平平，但是他会蒙啊，一猜一个准儿，那是真正的福星本星。娘，乖宝没在哭，我只是笑得不明显。大宝和二宝见到苏锦，也赶紧迈着小短腿一前一后的跑了过来，甜甜的叫娘，小模样格外依恋。苏锦挨个摸了摸小脑袋，一转眼3个小崽子都这么大了，岁月不饶桶啊！苏多，在生娃上我谁都不服，我就服你。系统见他无语，难得正色道：你有没有想过去找找孩子的爹啊？看这3个娃娃的天资，这爹想来也差不了。哎，再说吧，我现在抽不出空来，等何时我的店铺扩张到京城了，我再去找上一找也不迟，随缘吧。那太难了，你这一天天咸鱼塘，要不是有小管家在后面督促你，你怕是连丰原县都没走出吧？这也才将铺子开到江南那一带，你不上心，何时才能去京城？我看这爹是没戏了。轩辕老爷子呢？娘，今日先生没有来，不过我已经把课业完成了。我们二宝也太棒了。苏锦忍着笑意，拿着傲娇的小家伙没办法，对着他猛吹了一顿彩虹屁，才算完事儿。
随即将视线转向另外2只崽崽。大宝笑得软乎乎，企图蒙混过关。乖宝则端坐在书桌前，小表情很是严肃，一副我很认真，你不要打扰我学习的架势。要不是看他册子都拿反了，苏锦可能真的信了。一个学霸，一个学渣，这还有个学苏。庄园西侧一房间内，白发老爷子轩辕父猛地睁开双眼，起身看了看这一身月色长服，很是嫌弃，脑中回忆着这3年的生活，脸上的暴虐之气翻涌而出。该死的轩辕纯！说罢，愤怒地打开房门就要离去。不知怎的，脑中忽然划过3个孩子的面容，脚步一顿，心中涌出一抹不舍。轩辕父的手渐渐收紧，他知道这是轩辕纯那个蠢货的情绪在影响着他，嘴角划出一抹邪笑。不过这蠢货这次倒做对了一件事，那个孩子讨正合适。黑沉的眼眸看了眼桌案，转身拿起笔，大笔挥洒起来。月雨，回！将笔杆重重一拍，不再耽搁，转身离去。苏锦来到老爷子的门前，只见房门大开，大步跨入房间，扫视一周，并无异样。不经意间，桌案上摆着的几个狂野的大字映入了眼帘。苏锦神色诧异地向前走近，这老爷子何时换了字体？苏锦眉头紧锁，盯着这几个字反复打量，心下泛着嘀咕。他虽只知老爷子父姓轩辕，其余皆是一概不知。这么几年生活下来，早已经把对方当成自己的家人，这突然辞别，就怕是出了什么意外。苏锦转身出了房间，决定派人出去寻一寻。姑娘，这些都是这一季各铺子的收益情况，其中江南那一带的铺子收益比上旬少了40%。姑娘，您看要不要我过去一趟？苏锦接过账册翻看起来，头也不抬地吩咐道：萧叔，你留下，这里还需要你坐镇，让亮安走一趟，老规矩办就是了。若真是有意，人直接拿下，不必带回，他知道该怎么做。若是解决不了，就让他拿着我的信件去刘府一趟。哎，好的姑娘，我这就去交代他。这几日还没寻到老爷子踪迹？是，廖青他们带人沿着官道的各处驿站都打听过了，皆无人见过。算了，等1个月后再说吧。随即沉下心翻看起册子，他现在的铺子也是越做越大，尤其系统后期给他找来的酿酒方子，远非是现在的酿酒技术能比的。庄子更是种植了多种这个时代还没被运用上的调味原料。火锅一出世，便在丰原县反响甚好，更是有知县府的关照。这第一步走的可谓是快而稳，也为他打下了基础。现在他手上不仅有火锅方、辣条零食方，还有定位高端的酒楼铺子，但是随之而来的麻烦也是越来越多。每日来偷取方子的人都能抓出来好几个，宋锦用人皆是外界买来的，签了死契，包括刚离开的萧叔也是如此。他是苏锦2年前外出巡店在外救下的，之后一心跟在苏锦身前当起了管家，帮着训练手下。大舅舅，我们来看你啦！苏大郎的腿早在2年前便能行动自如了，现在每日就是帮着苏锦管理田地，并不劳累，日子过得也算满足。哎，舅舅在这儿呢，你们别过来，地里脏，就站在那儿啊！大宝一双眼睛笑成了月牙状，软软的撒娇道：舅舅，我们想进山，可是娘说过没有大人带着不让进，带我们去好不好？乖宝也在一旁不住的附和。二宝虽没有说什么，但是那小眼神却也直勾勾的望着。苏大郎的心都萌化了，想到苏锦的吩咐，性子本就憨厚的苏大郎实在不忍心让他们失望，挠挠头，咧嘴应了下来。大舅舅是最好说话的，找他准没错。3小只蹦蹦跳跳的跟在苏大郎后面，朝着山上走去。他们今天可是有大任务呢。上次发现的那窝狼崽子，不知道还在不在了。二宝记得路，出言道：大舅舅，我们走这边。哎，你们可不能乱跑！一大3小缓缓地朝着山中走去。哎呦！大宝脚下一歪，险些摔倒在地。二宝乖宝齐齐望天，又来了。大宝怎么了？可是摔倒了。来，舅舅背你。要不我们下山吧？你们要是想来，舅舅下次还带你们来。
我没事儿，就是被绊倒了。苏大郎顺势往下一看，瞬间惊住。乖乖，这么大一根人参，是认真的吗？平日也有人会上山，这么明显，为何以前都无人发现啊？之前只是听他娘感叹大宝运气好，是个小福娃，今天算是开眼了。舅舅帮大宝装筐子里。好的。苏大郎感慨，还好自己带了筐子。可是随后的事儿让他后悔为什么不带一个大一点的筐子。当第3次有野鸡撞到大宝身前时，苏大郎都麻木了。以往能猎到1只就够乐了，这现在还带送上门了。他往竹筐里使劲地塞了塞，这是真的放不下了。二宝凭借好的记忆力，一路带着他们来到这之前无意中发现的地方。这里面可是有2只小狼崽崽，他们惦记了好久，不知道现在怎么样了。哥哥，那2个小狼崽还在吗？不知道，已经过去几天了。大宝圆溜溜的眼珠子四处看着，很是眼尖的在一处杂草堆里看到了一抹黑色绒毛，连忙拍拍小胖手叫大家看去。苏大郎上前一步将草丛扒开，入眼的就是2只缩成一团的狗狗模样的动物，一动也不动。他小心的将一只提了起来，却发现这狼崽子丝毫没有反应。他怎么这么瘦啊？他是没有饭饭吃吗？苏大郎叹了下气息，还活着，只是比较虚弱了。我们把他带回去吧，给他饭饭吃。3个小崽崽一致同意。苏大郎自是没异议，把另一只狼崽子也抱了过来。几人说着便往山下走去。谢谢舅舅。 3个小家伙萌萌的和苏大郎告别，抱着狼崽子就往家里冲。苏大郎、卢氏夫妻2人带着苏妍和妞妞2个孩子，还是住在以前的苏家。苏锦一直想让他们搬进庄子，却始终没有同意。苏大郎性子虽是憨厚老实，一旦做了决定，却是相当固执。苏大郎还没反应，便看见3个小短腿噔噔噔跑没了影。他提着竹筐的手一顿，那他还是要再去山庄一趟。因为跑得太快，乖宝一个没注意和人撞在了一起，一个翻身就顺利爬了起来。对面的某人直接被撞飞，翻倒在地，连滚2圈才停下。乖宝也愣住了，他闯祸了。他连忙跳上前，绞着手指。小奶音很是愧疚道：叔叔，对不起，乖宝给你呼呼。大宝、二宝也放下狼崽子，紧跟上去查看，想着待会儿给这个叔叔找个大夫看一下。许清之闻言抬头一看，竟是苏锦的女人的3个崽子，那种贱女人生下的孩子哪会有好的？他可是记得当初自己使人上门提亲，虽被拒绝了，却也只当是苏锦在拿条，早晚会来求他的。可没多久，便看见苏锦那肚子一天天大起来了。就算秦氏在外说是已经成亲，死了丈夫才回村的，可她不信，满心只感觉到屈辱。她竟差点娶了这种女人，顿时恶向胆边生。见四周没有路人，她伸出手，狠狠地按着女娃就往地上推去。这个女娃看着就是3个中最小弱的，要是被那碎石划伤了脸，就再好不过了。结果没推动。许清之面露惊异，二宝在看到这男子眼中一闪而过的恶意时，小短腿很是灵活，一把上前拉起了乖宝。小小的人儿板着脸：叔叔，你今天会有倒霉运哦，小心脚下。许清之见自己2次都没有得手，忍着手痛站了起来，刚起身就听见这男娃竟然还敢咒骂他，就想上前教训一番，却突然觉得脚下不稳，像是被什么绊住，硬生生歪进了一旁的泥水沟里。二宝，他是坏人，不然二宝才不会拿自己的乌鸦嘴咒他呢。二宝听闻翻了个白眼儿，这蠢萌的样子，为什么要比自己早出生？我应该做哥哥才对，要不是运气好，早晚被人卖了。哼！二宝平时很少说话，一是性格使然，小脸一直是酷酷的，第2个原因就是他这嘴是好的不灵，坏的格外灵验。
为了避免伤到别人，说话都是很谨慎的。苏锦也曾开导过他，就怕会憋出问题，但是小小的人儿却毫不在意，还是喜欢板着包子脸，也不知是向了谁。这边被拉到一旁的乖宝努了努嘴，有些不高兴。刚才可是帮他呼呼了好久，他居然还想伤害本宝宝，是我不可爱了吗？三人没理会摔在泥沟子里哀嚎的许清之，抱着小狼崽子颠颠地往家里跑。饭后，苏锦照例带着3个小崽子午睡。没过多久，本该熟睡的乖宝悄咪咪地睁开了眼，小身子很是灵活地爬了起来，缩头缩脑地溜了出去。小小的人儿拿个小木棍到处戳，寻了个满意的地方，撅着小屁股挖起了坑。刚准备将手中的盒子埋进去时，一道身影挡住了视线。抬头发现是村里屠夫家的二狗子时，小小的松了口气，吓死宝宝了，还以为被发现了呢。这可是自己好不容易偷偷攒下的银钱，得藏好了，不然又得被娘当做椅子的损耗费没收了。唉，存点银子容易吗？我可真是太难了。面前的男娃扭捏着挪到乖宝面前，满心期待的道：昨天我送你小花花了，你说今天可以牵一下你的手的。有这事儿？我也就随口一说呀。他眼珠子一转，小手掐住小肥腰，小奶音故作惊呼道：那是昨天的乖宝说的，和今天的乖宝有什么关系呀？男娃瞬间迷茫，乖宝再接再厉，煞有其事道：何况那是昨天的你送的，和如今的你也没有关系呀。好了，乖宝要回去补觉觉了，以后我们不要再见面了。转身的瞬间，硬生生从眼角挤出一滴泪，小手一抹，唉，乖宝又失恋了，伤心，需要新的小哥哥安慰才能好起来。4岁的男娃已经被绕晕了，愣愣地待在原地，满脑子问号，昨天的那个我是谁？苏锦靠着系统的转播，远远地看着这一幕。一开始看他只是在藏银子，也只觉得好笑，但随后的一幕却让他这一颗老母亲的心十分复杂。这与男娃的对话，怎么就听出一股渣女的味儿呢？是他的错觉吗？毕竟乖宝才不到3岁，应该不至于吧。宿主，有人在盯着你，还是好几个人。哪天没人盯着？不过随即想到今日带着3个崽崽，还是小心些为好，嘱咐道：系统帮我锁定这些人，一旦近身立即提醒我。放心。西侧的一处半敞的雅间内，老大，我们什么时候下手？这苏锦为人很是谨慎，这次好不容易跟上了，早点解决了吧，雇主催得急也。哼，急什么？我们人都到了，还能让他跑了？告诉那人，要是再催，老子就不接这单了。我明沙哥何时出过岔子？是，老大您都亲自出手了，定不会有差池。燕行端起酒杯，嘴角划过嗤笑，一群蠢货。他既能做到这明沙阁守卫，除了身手，最主要的还是要有脑子，不是什么单子都能接的，什么人不能碰，他比谁都清楚。这苏锦一个女人能手拿秘方顶起产业，怎么能没点本事？他心底总有种不好的直觉，而这种直觉也让他几次躲过生死。他决定先观察看看，再动手。这边的苏锦一行吃饱喝足，买了一堆吃食，直奔清远私塾，正好可以在庙会前先去看看苏家小弟苏年。苏年如今已经快14岁了，已长成一副翩翩少年的模样。今年刚考中童生，未来一切可期。小舅舅，我们给你带了好多吃的，有你爱吃的千层酥哦。苏年看见3个小家伙，很是开心，抱起乖宝就要抛起，逗得他咯咯直笑。苏锦询问了些情况，关怀一番，没多做停留。娘，我们想去那里看看。行，去吧。看了一眼跟随在后的萧管家，
萧管家议会，朝着苏锦点了点头，早已安排了人手隐在暗处保护着。以这几个小家伙的机灵，他倒是不担心什么，更何况还有系统盯梢。苏锦对娃一向是放养状态。哥哥，这里有菜市渠的，我想要那个老虎灯笼，大老虎什么的，和乖宝最配了。掌柜闻言，低头看着自己门前摊位处站着的3个小娃娃。想要的话，可以让你爹娘过来参加比赛，赢了就能拿走那个老虎灯笼。什么比赛呀？就是对诗歌，还有些算术。小娃娃，我说了你也不懂的，快去叫你爹娘来吧。那你帮我们报名吧，我二哥参加。他家二宝可厉害了呢。苏锦站在摊位对面，就这么目光柔柔地看着3个崽子，也没打算过去随他们玩，眼角的余光一直停留在转弯处的那几个人身上。他很想知道这次又有什么狗东西送上门了。掌柜拿着一面麻锣，连声敲打着，高声吆喝道：走过路过瞧一瞧，只要能对出小老儿这诗句，灯笼免费送了。我说你这灯笼够不够啊？我们丰原县的学子众多，别到时候把家底儿都搭进去了。小老儿家中还算保有资产，这些许灯笼还是拿得出手的，不为别的，就为图个乐子，还望各位老人夫人日后多多光顾我这铺子。掌柜见人围了过来，双眼一亮，也不拿瞧，乐呵呵道：好了好了，现在开始，这第一句一片飞烟隔9枝，敢问下句为何啊？蓬峦仙丈掩云旗，不知在下所答可对啊。这位公子当真才识过人，文采不凡呐。此时3个崽崽小小的脑袋凑在一起，一阵嘀嘀咕咕。我们刚才为什么不接呀？这一句他知道呢，他记得可清楚了呢。笨笨，接这个只能得到普通的雕花灯笼，乖宝要的是大老虎。说话间，那边几轮已经结束，掌柜高呼一声，拿出了身后最大的老虎雕花灯笼。3个崽崽见状，小短腿蹭蹭窜了过去。这个灯笼可是小老儿家中师傅赶工半个多月才完成的，这次的题要特殊些，题分2，一为诗句，2为算术，两者皆对可得。各位老爷请听好喽，白酒新熟山中归，请问这下一句是黄鸡啄黍秋正肥。众人皆惊，循着声音唰的一下，视线全都集中在最前方的那几个娃娃身上，回话的竟是这般小的孩子。书生眼中闪过恼怒，他会输给一个奶娃子？让你爹娘自己说，小孩子不要乱插话。他只当是孩子的父母提前将诗句告诉了他，才答了出来。二宝漆黑的眼眸像看傻子似的瞥了一眼问话的书生。这诗句就是我二哥答出来的，没有人帮忙。他作为今年书院季考第1的人，怎么能输给3岁奶娃子？眼睛一转便道：陵寝有残蝉，炒冷无留燕，沉吟卷成殿，蹭侧收团扇。扬起这乃神童啊！这般娃娃是乃周某生平仅见。周围的惊叹声越来越大，二宝有些不耐烦问道：掌柜的，我妹妹还等着要这灯笼呢，快点出题吧。那就依这位小公子的，咱们继续。这第2题为算术，请问33数之余2，55数之余3，77数之余2，问数为几何？23。商贩手中的铜锣吓得没拿稳，应声坠地。对了，小公子他又对了，这真是神了，太厉害了。苏锦混在人群中，目光是前所未有的温柔。他的崽崽真是太优秀了，也许自己意外穿越到这里是幸运的，这3个崽崽便是对他最好的恩赐。燕行双目一亮，目光灼灼地看着那最前方的男娃娃，犹如在看一块稀世珍宝。头脑如此聪慧，年纪也正好，若是将他带走好好培养，那么10几年后他们鸣沙阁又将出一员猛将。这是老天给他送来的天才呀！看来计划得改一改了，他要好好想想
怎么才能让这孩子心甘情愿地跟着自己？想到此，向着手下一个示意，退出了人群。宿主，那群人走了，他们什么也没做，这是想干嘛？不急，等把崽崽们送回家，我再去收拾那群狗东西。老大，我们不动手吗？这是难得的机会呀！先拿住那3个孩子。那苏锦，燕行摆了摆手，打断了白面男子的话。哎，这都不重要了，我有了新的目标。他那孩子你们也都看到了，我要把他带走。这等天资的孩子，天生就该入我鸣沙阁。手下几人一愣，他们老大这是看上暗杀对象的孩子了。那孩子确实太过妖孽，杀了实在可惜。那老大，我们直接将那孩子掳来便是。蠢货，这样那男娃日后成长起来，第一个杀的就是我们。花莲是他们几人中唯一的女人，看着燕行笑得格外妩媚。哼，看来老大你又是想到什么好主意了。这次还是需要你出手，混到苏锦家中，我要你毒杀那孩子所有亲人，一个不留。一个亲人全死，无依无靠的孩子，到时候还不是稍微给点施舍就感恩戴德，再给他虚设个灭门敌人，他将会更快速的成为自己手里最利的一把刀。记得换副面孔。那您就等着收人吧。燕行嗯了一声，对于花莲还是很放心的，毕竟他的易容之术无人可及，他既出手就没有空手而归的道理。王爷，刚有消息来报，在丰原县发现了鸣沙阁的踪迹。去丰原县暂留几日，找人去查一查鸣沙阁这群人的目的。鸣沙阁前世这群人可是都被明胜那个废物收在了手下，暗中帮着他铲除了不少异己。既然遇见了，也省得日后再去收拾。他们一行人本是从乾阳府城过来，奉命巡看干旱灾情，如今正回城复命，停留1、2日倒也无碍。娘，你看乖宝的灯笼好不好看？是二宝迎来的哦。娘看见了，二宝真棒。听到娘亲的夸奖，努力绷紧的嘴角缓缓地勾了起来。二宝刚才有偷笑哎，他也太可爱了。说他这性子到底像谁？这还能像谁？只能是那一面之缘的孩子爹了。这大宝和二宝长得却是随自己比较多，至于乖宝，也许真是应了那句女儿孝父吧，长得也更为精致。突然马车一阵晃动，猛地停了下来。此刻一道人影横躺在路中间，去看看，小心这些。小管家应是，跳下马车，大步向前走去，用脚轻轻碰了下，询问道：姑娘，醒醒，你这是？女子似是痛苦的轻声嘤咛，却始终没有睁开眼。小管家拧了下眉，又用脚往前怼了怼，放大声音再次问道：姑娘，你还活着吗？麻烦能往旁边躺一躺吗？花莲心中暗骂：狗男人，你听听，你说的是人话吗？苏锦见这会儿还没解决，嘱咐3个崽崽乖乖待着，便跳下了马车。怎么回事？这伤得不轻啊，还有救吗？你……苏锦忽然顿住，是系统的一句话打断了他的未尽之言。宿主，这个女人脸上有东西戴着，像是一层皮。一层皮是吗？倒是有些意思。挑了挑眉，接着刚才的话不疾不徐道：看这情况是没救了，要不你帮着埋了吧。说罢转头看了一眼萧管家，萧管家得了苏锦的暗示，摸出了一把铲子，准备挖坑，手脚那是相当麻利。埋了？难道他听不见自己还在呻吟，还有气儿吗？顾不得再伪装，睁开了双眼，楚楚可怜道：是你们救了我吗？是啊，为此我们还付出了不小的代价，你要怎么报答呀？要不卖身为奴吧？他倒是要看看这女子打的是何主意。花莲虚弱的抬起头，眼中充满感激。小女子无以为报，愿为奴为婢，报答救命之恩。苏锦似笑非笑地盯着他，也算是知道了他的目的，接近他是吗？行，但愿你不会后悔。说罢转身回了马车。萧管家面露嫌弃，如拖死猪般将人拖上了车，给他在庄园外的棚子里找个住所。以后啊，这雅婆婆的活计就交给他来做，再帮雅婆婆安排分工。是。
花莲闭着眼睛，心下咒骂的同时，也暗暗得意，已经混进来了。下毒不是早晚的事儿吗？宿主，你为何要将他留下？你以往不都是直接出手的吗？还记得今日看到的那伙人吗？若是我没猜错，这个易容的女子便是其一。当时那些人匆匆离去，很不合常理，现在却只派一个女子孤身前来，只能说明他们计划有变。说只是想要我的命，大可不必如此费时。至于是为什么，我想很快就会知道了。隔日，萧管家阔步来到那紧挨庄子的一处草棚外，朝着草棚里威严的门拍了拍。你该去干活了。花莲也没做戏推拒，闷声的应了下来，心中不断的告诫自己再忍忍，再忍忍，颤颤巍巍的站起身，跟在了他的身后。但等他被萧管家带到不远处的茅房时，他是真的忍不住了。尼玛，让我挑饭，我可去你的！老娘不伺候了，今天非要把你们这群人都给毒死不可！花莲内心阴恻恻的想着，还是抖着手接过了萧管家踢来的粪桶。萧管家看着这个身子颤抖的女人，眼露鄙夷，扎心道：你怎么这么没用？这伤还没好，手脚又开始哆嗦了，别是有什么大病吧？你他妈才有病！你们全家都有病！花莲心中愤恨至极，一个没稳住，木桶重重落地，桶中的神秘液体飞溅而出。离得最近的花莲瞬间被糊了满身，面色狰狞的尖叫起来，下意识的想回头寻求帮助，可这身后早已没了人影。娘，大宝刚才在路上捡到了这个。娘说过，捡到贵重物品要交给失主，不能自己收起来。娘，你看，发现毒物反应，请宿主小心。苏锦面色一愣，惊讶一瞬，猛地看向大宝手中的东西，只见那是一款样式很是精美的发簪，一眼便知其价值不菲。系统扫描下毒物在发簪哪个部位？宿主在头部花瓣中间的凹槽处有些小机关。苏锦闻言松了口气，大宝没沾上就好，却还是不放心，拉着他的小手，神情严肃地清洗了好几遍，又让系统检查了一番才罢手。娘，大宝是不是犯错了？我们大宝这么乖，怎么会犯错呢？特别棒呢！今天还把捡回来的东西交给娘，是个善良能干的好宝宝，竟然还长得这么可爱。我们大宝小天使下凡真是辛苦了。已经快要飘起来的大宝，整只崽都晕乎乎的，很是陶醉，扭了扭身子，小声说道：我也没有那么好了。说完便将头埋进苏锦的怀中，害羞了。雅婆婆那里借来一身破旧衣裳换上的花莲，现下整个人木愣愣的倒在草堆上，不过片刻，似是想到什么，往自己头上摸去。就快结束了，今晚我要把你们这些都剁碎了喂狗。可是下一秒，他神情开始慌乱起来。发簪呢？他那么大一个白玉发簪呢？接二连三的打击，花莲再也遭受不住，一个心梗晕厥了过去。苏锦看着缩在角落昏睡过去的女人，装作无意识般往前走出一步，狠狠地踩在那女子外露的手上，重重地碾了碾。刺耳的尖叫声划破天际。姑娘这是怎么了？哎呦，瞧我这不小心的。对不住啊，我这脚可能有自己的想法，我回去一定教训他。你太过分了，苏锦，你还是人吗？你不得好死！这女子看着没什么用，据说今日还浪费了我一桶粪。哎呀，要不你找个人牙子将它卖了吧。他长这么丑，也不知道能不能换回一桶粪的钱。长这么丑，想要起身将这狗男人锤死，心中忽的一惊，他的武功实属一般，这没毒药在手，他不是要任人宰割了吧？瞬间清醒几分。对不起，我只是太痛了才会那般说话。小姐姐救了我，说了要为奴为婢，尽力报答，怎能反悔？求小姐不要赶我走。也是可怜人呐，罢了，你就留下吧。花莲心中一喜，果然女子就是容易心软。不过这毒药没了，看来他还是得想办法尽快联系上老大才行。花莲还在畅想，苏锦衣走到门口，笑容亲切地嘱咐道：
记得待会儿多挑2桶粪，可别再洒了呀，毕竟你像是赔不起的样子。出门的瞬间，低声吩咐道：“派人盯紧他，若是往外传消息，不要拦着。”鸣沙阁几人本以为今日便能听闻花莲传来的好消息，哪知这都快傍晚了，还没收到消息，心中很是不满。来消息了，老大你看。燕行轻啐了一口，接过一看，这个废物，这点小事都办不好。水生，这一趟你去，将药交到他手上，千万不能让那小娃娃看到你。白面男子点头，接过药粉便离去了，至此再也没有回来。姑娘，廖平他们合力抓住了一人，应该是那女子同伙。苏锦并不诧异，他等的就是他们自己送上门来，带下去拷问，若是不说就直接废了，送他去杨叔那里做苦力吧，要最苦的那种。也算是物尽其用了。他最近又开荒了几块地，正是需要人手的时候，这免费的劳动力真是再合适不过了。那女子先别动，还得靠他钓鱼呢。新的一天，庭院中的3个小娃娃围着2只狼崽子兴奋地欢呼着。只见原本骨瘦嶙峋的狼崽子，经过这些日子的调养，肉眼可见地长开了，围着娃娃们四处乱窜，很是活跃。哥哥，乖宝想把他们带去给小妍哥哥和妞妞姐姐看看。娘亲说过，小狼崽崽还小，不能放出去乱跑，还要再养一养。行吧。乖宝很是听劝，既然不能带狼崽崽，那就自己去吧。妞妞跟着苏大郎正忙着给地里除草，苏妍已是8岁的孩童，干起活来也是卖力，时不时的还要帮妹妹一把。哥，我自己可以，你快去那垄地，地已经离我们好远了。妞妞撅着嘴不让苏妍帮忙，她可是立志要成为奶奶那样厉害的人，怎么可能连这点野草都拔不动？乖宝蹑手蹑脚的从后方窜了上来。妞妞姐姐，乖宝来帮你呀！说着，小胖手抓住地上的野草就往外拔，岂料手劲儿太大，连地皮都跟着掀了过去，结实的摔了个屁股墩儿。妞妞见状赶紧过来扶，却看见乖宝哼着小曲儿哒哒哒跑开了。见妹妹在田地里乱窜，二宝小小的人眼含无奈，蹲起身子一点点的帮着拔草。咦，这个花花好好看呀，有白色的蕊蕊，像云朵一样软软的，妹妹肯定喜欢。他可是经常见妹妹收村里的男娃娃送的花花。小妍哥哥，你怎么又黑了？苏妍挠挠头，咧着嘴笑，整个人散发着憨憨的气息。小妍哥哥，你以后要好好爱护自己的脸呢。娘亲说了，男孩子也要注意保养，不然以后叫不对，是没有女娃要你的。说完摇着头迈着小短腿离开了。他可真是操碎了心。二宝向天翻了个白眼，娘亲也不知道为何总教乖宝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你可算是来了，真是大忙人，我这出嫁前想见你一面都不容易。我这不是来了吗？反正你还有3月才出嫁，急什么？说着往嘴里塞了块糕点，问道：说吧，这次这么急找我来，何事？你可知你被人盯上了？哦，说说看。我这被人当成案板上的鱼肉又不是第一次了，习惯了。你这般神色，除非这次的人权势很大。前阵子我爹莫名其妙和我说了些话，我思来想去才明白，我爹这是暗示我给你提个醒呢。替我谢谢江知县，这事我心里有底，无需担心，能解决。他从不是什么大度良善之辈，别人都打到门前了，还能忍气吞声。江如烟闻言心下松了口气，见他心有成算，也不再说，转而聊起了自己嫁衣的事儿。苏锦说话的声音突然顿住，示意江如烟不要出声。自己轻步移至门边，猛地打开了门，一个身穿百褶翠纹裙的少女猛地扑了过来。江婉，你怎么会在这里？我来看看你，不行啊？用最嚣张的语气说着最怂的话。苏锦倒是还记得这位小姐，毕竟傻得这么出奇的人也不多见，对她印象倒是挺好的，笑着问道：要不一起坐会儿？他还没说完，江婉便动作相当麻利地坐了下来，高傲地看着他道：既然你邀请我，那就坐会儿吧。
江如烟也没在意，狐疑地看了他一眼，便没再理会，继续和苏锦聊起了嫁衣的图样。此刻面色不屑，一副高冷状的江婉心里已经慌得一批，他又怎么不尴尬地接上他们的对话呢？忽然他好像听到辣条2字，迅速回神。啊，辣条？什么味儿的辣条？这二小姐不仅傻乎乎的，这还幻听，谁说辣条了？她刚才只是和江如烟建议说那条裙子比较适合，合着这小脑袋瓜子只听见那条。苏锦神情很是复杂，是吃我家辣条吃傻了吗？也没放什么添加剂啊，这锅我不背啊。江如烟抚额，深感丢人。她以前怎么没发现她这妹妹这么馋呢？苏锦顺势向怀里掏了掏，其实是从系统空间里拿出之前存的辣条递了过去。新口味加辣的。你这随身还带着辣条？为了提神。对，可提神了。江婉显然已经忘了要伪装自己的形象，吃得很是欢快。不愧是加辣，可真带劲儿。不知道下次去辣条坊能不能买到这款，得囤着点。江如烟表示，这以后要如何指使我这妹妹呀？王爷，属下听说这丰原县有个十分厉害的酒楼，那里的酒水很是醇厚，您要不要去尝尝？明觉顺势收起长剑，似是来了兴趣。哼，相较京城的一品居如何？左一赶忙从树上跳了下来，拍了拍衣袖，抱拳道：据说是有过之而无不及。走，去尝一尝。他倒要看看这小小县城有何美酒佳酿，竟比得过京中百年老字坊。王爷您怎么了？无事，这家酒楼不简单呢。就光凭这3个字就价值千金，也不知是何人所写。公子，你想点什么？这是我们的菜单，你可以看看。菜单？从未听过，这家酒楼倒是很有新意啊。来一壶酒，再把这几样招牌菜都上一遍。小二急忙应是，快步退了出去。菜品很快上齐，明觉转着手中酒盅，这般醇香的酒，宫中的御品都不及。前世怎从未听说过这般佳酿？佐伊，打听一下这酒楼老板的情报。佐伊并无意外，点头去办。不多时，人便回来了。王爷，这家老板无需多加打听，丰原县内很多人都清楚，颇有些传奇。明觉眼眸微抬，盯着他，等他继续说下去。这家酒楼的老板是名女子，名号苏锦，乃是丰原县本地人士，农户出生，并无背景。而这个酒楼也是他在2年前一手创建的，其名下还有一个辣条零食坊和火锅坊。目前他这商铺已经开到了江南那一带，想来要不了多久便能在京城见到。女子毫无背景，农户出生。王爷，还有个消息，不知该说不该说，也是这女子被人称作传奇的由来。她在3年前产子，生下的却是当世罕见的3胞胎。不知为何，明觉心头一跳，猛地看向佐伊。这女子倒是独一无二。老板，你怎么今日过来了？没事儿，闲着也是闲着，顺路正好把账对了，明天你们也不用再跑一趟了。哦，对了，再让厨房准备些云蝶糕，我等下走时带着。哎，好嘞，我这就去准备。3楼的视线很是宽广，苏锦站在高处看着人来人往的客流。他为人比较懒散随意，意外到来的3个崽崽让他改变了想法。他想给崽崽们一个更好的生活，便又开了酒楼。他站在高处瞪大了双眼，一副不可置信的样子。下方的明觉心有所感，凌厉的目光直射3楼，却并未发现有人存在。他的感觉不会出错，3楼有人在打量他。回头深深地望了一眼，阔步离去。苏锦拍了拍胸口，没想到这男人感知这么敏锐，亏他闪得快。宿主，你在躲什么？他就是我那个到手了还跑了的夫郎。系统，你觉得我是在做梦吗？他怎么会到丰原县来？这小郎君走起路来怎么比躺着时还要好看？这样极品的男人，他娘的看着就很贵呀！你说我几年赚的钱够娶到他吗？刚才还在感慨自己这样闲鱼日子挺好的，这会儿就有些后悔，啪啪打脸了。这种男人一看就是不会缺女人，还长那么好看，容易出墙，不守妇道。他不同意，他好不容易养大的宿主怎么能随便就给了别人？也对，得先搞清楚这男人的情况再说。
就算他是仔仔的爹，若是已有家室，肯定是不能娶的。对，宿主你说的对，他肯定是有家室，说不定孩子都几个了呢。调查下再说吧，不然错过这样的极品还挺可惜的。一个破败的草棚里，一道闪电打过，草堆里的女子缓缓地抬起头，目光呆滞地盯着外面。忽然门外传来一丝规律的响动，花莲迅速爬至门前，当看见果真是自家老大时，眼泪唰的一下就掉了下来。是来救他了吗？他不要再挑粪，他要回家。燕行看着面红的疯婆子，仔细瞧了两下，这是花莲啊？怎么弄成这副模样？你别过来啊！你这身上什么味儿？燕行目露嫌弃地向后退了2步。那个女人就是魔鬼，老大，你一定要把他们都宰了。好了，说话就说话，你别往前走，你先收拾一下，我去解决了他们。说罢，脚下生风，疾步离去。姑娘，廖平他们已经布置好了，老夫人、少爷他们很安全。不用你们出手，护好庄子里的人就行。下去吧。不过片刻，幽暗的房间传来一声轻语：“来了。”来人猛地朝着床榻看去。你让我好等啊！燕行被这突来的声音惊得身形闪退，苏锦双手一挥，屋内的烛光亮了起来。好胆子，你只是知道我要来。明沙阁老大燕行，你既然知道，是有把握能在我手下逃走？不，你可能对自己有什么误解。知道之前来杀我的那些人最后都怎么样了吗？说罢一拳砸了过去，燕行身形一侧，险险避过，不愧是杀手阁的王者，一记猛拳攻向对方，接触瞬间猛地被震飞了出去，一口鲜血喷涌而出。怎么会？燕行目露惊惧，这女子怎会如此巨力？心下有了退意，看来今晚是杀不了她了。也不留恋，几个闪身来到门前。苏锦看着他往门外逃离，也不追。只见苏锦不徐不缓地拉满弓，眼睛瞬间异变，只听剑咻的一声飞了出去。很快，不远处传来一阵闷哼，之后便再没了声响。有结果了？姑娘，已经问出了明沙阁所在之地，您看要不要派人？昨晚那首领死后，萧管家便带着人将他拖到了花莲所在的草棚，无需多加追问，早已吓破胆的女人一五一十的全都交代了。苏锦本想让他带人去将其摧毁就罢了，这一刻他脑中闪过的是那个看起来就很贵的男人。他这些年还是太懒散了，不行，扶他起来，不能再闲鱼了。若是日后连自己的夫郎都养不起，那还怎么当一家之主啊？你多带些人过去，将明沙阁接手了，里面的人该处理的都处理干净，先去京城安置下来。是，姑娘放心，我带廖松他们几个，这就去办。苏年休沐回家，苏大郎夫妇带着2个孩子也都来了庄子上。这种气氛，吃火锅再合适不过了。几个小家伙蹲在一旁，帮着秦氏洗菜。乖宝今天带了新的花花，好不好看呀？这可是大宝送他的呢，像云朵一样，可喜欢了。哎呦，好看，好看！我们乖宝呀，带什么都好看。乖宝长得是3个崽崽中最为精致的，只有2分随了苏锦，剩下的应是随了那个未曾谋面的爹吧。乖宝，你这头上的东西哪里来的？是大宝送给我的，不是很好看？系统，我没认错吧？是棉花吧？是的，宿主，你要种植吗？并不想种呢，麻烦。他这些年也没见过哪有棉花，也只有大宝这运气才能找到。萧管家脚步匆匆地来到身前，低声道：“姑娘，打听到了，那位公子是前几日刚到丰原县，随身带有护卫，气势不凡，我们的人不好接近，身份怕是不简单。还有，酒楼的小二曾听那护卫称他王爷。”王爷？完了，这下子是没戏了，都当王爷了还能差女人，这要怎么娶啊？不过话说，要是娶皇帝的儿子，得多大的聘礼啊？系统，帮我查查棉花的种植要点。你不是嫌麻烦不种植吗？这怎么？哎，今非昔比了，不努力一把，就这么放弃，还怪可惜的。先定个小目标，就大元朝首富好了。你们无需再探，他既是身份不凡，再打探也是徒劳了。倒是再引起他怀疑就不好了。
还要先做好准备，确定他没有家室之后，再去向皇家提亲。大女子就是要不服输，不试试总是不甘心的，就算被拒绝也认了，大不了以后再给3个崽崽找个后爹。王爷你怎么了？我让下人去准备姜茶。无事，通知下去，明日出发回京。这次来此的目的是为了解决明沙阁那伙人，岂料2日前这群人像是人间蒸发了，再无半点踪迹可寻。明觉面色微沉，不打算再在此事上耗时，他有的是办法再将其一网打尽。妞妞姐姐，我们来玩捉迷藏呀！乖宝，你又逃学，这回你应该在书房才对。行吧，那就玩一会儿，姑姑铁定要来找你了。姐姐先逃，乖宝来找你呀！说完，熟练的拿小胖手挡住了眼睛，还悄咪咪的留了一条缝隙，看着妞妞离开的方向，内心偷笑。还不等他数完数，一个步履蹒跚的老婆婆走到跟前，笑得很是和蔼。女娃娃，你一个人在这啊？乖宝望着这个婆婆，故作天真道：婆婆是谁呀？说着，小脚悄悄地往后挪动。好聪明的娃娃，可那又怎样？再怎么警惕，也还是个孩子。只见银针闪过，稳稳地抵在了乖宝的脖颈处。小娃娃，不要叫！乖宝感受着脖颈冰冷的触感，心里很是委屈，拳头捏紧，就要向着虎婆肚子上砸去。忽的，前方一处低洼处，茂盛的杂草动了动。乖宝像是想到了什么，慢慢地松开了拳头。他悄悄地望了一眼那处土沟，低下头，瘪了瘪嘴，没有吭声，乖乖地被虎婆绑住，夹抱着离去。我才不怕，娘亲会来救我的。许久不见人来找自己的妞妞，扒开杂草，四下看了看。啊，乖宝呢？怎么还没找到我？乖宝，乖宝，我在这儿，你快来找我！叫了几声，皆无人回应。妞妞有些急了，大声地呼喊乖宝的名字。苏锦正在地里弯着身子研究棉花的种植问题，只听一阵孩子的哭叫声由远及近传来。苏锦抬眼一看，妞妞正哭得满脸泪地向自己跑来。姑姑，乖宝不见了，我真不见了。妞妞，慢慢说，到底怎么回事？别怕，姑姑一定把乖宝找回来。我们在捉迷藏，然后我躲了好久，乖宝都没来，再找就找不见了。苏锦神色一沉，耐心地摸了摸妞妞的头，道：你先回家，乖宝肯定是贪玩去别的地方了，乖，别怕啊。系统，这附近有扫描到吗？没有，速度快，你快去其他地方转转，我接着扫描。先别慌，乖宝那一身力气，很少有人能伤害他，这毫无声息地将人带走，除非他……苏锦轻抿嘴角，面色发寒，努力定了定神，召集了所有家丁护卫，一处处的寻人。他自己也带着系统朝着县城的路而去。人我带来了，让你们主子别忘了承诺。几个男人不敢直视他，只能应是。见虎婆踏步离去，几人皆是松了口气。这虎婆人称鬼婆子，一手银针见血封喉。撩开车帘，一个小小的女娃娃忽闪着大眼睛看着他们。见他人又小，几个男子也只是绑住了手脚，便没再理会。乖宝转了转手腕，轻轻一挣，绳子便断了。要什么时候跑比较好？还是晚上吗？一队身穿甲胄的人马从远处驶来，几个男人见此，赶忙将官道让出，马车往一侧偏了偏。乖宝见车子晃动，小胖手悄咪咪地掀开帘子的一角，往外看去。哇，好多大马！明觉皱着眉，在经过马车的瞬间，余光里一只胖乎乎的小手引起了他的注意。孩
子，不由得多扫了一眼那几个男子，几人纷纷低着头，只其中一男子抬头望了一眼，也就是这一眼，当看清明觉的面容时，身子一侧，下意识挡住了车窗的位置。明觉双眼一眯，拉住缰绳停了下来。王爷，怎么了？去问一问刚才那几个人是做什么的，仔细的盘查清楚。是。佐伊招来几个侍卫前去拦截，自己也跟了上去。快走，快啊！那个男人的长相，转身上了马，驾着马车就要离去。等等，几位官爷有何事啊？你们是做什么的？从哪儿来？又往何处去？佐伊双手环抱，打量着几人。他家王爷让盘问，定是发现了不同寻常的事儿。车厢里可有人在？打开看看。没有，里面没有人。官爷，我们是普通的走商，做的都是正经买卖。看来是这车厢里有问题了。没有理会他，径直走向马车。几人见事情败露，顾不得其他，眼神凶狠地冲了过来。其中一人转身从马车内捞出孩子。乖宝懵了，他正听得好好的，怎么就突然被拎了起来？乖宝有些生气，把拳头握紧，对着男人就是一拳。男人只觉一阵阵痛，将手中的女娃丢了出去。乖宝感觉自己在飞，惊叫一声：咦，怎么不疼？只觉一阵好闻的气息包裹着他，偷偷望去，一个棱角分明的下巴出现在眼前。明觉也低头看了过来，二人四目相对间，皆从彼此眼中看到了惊愕。你长得好像我呀！小手不自觉地摸在了明觉的脸上，明觉惊愣地看着他，似是想到什么，一动不动地看着怀里的孩子，舍不得眨眼。佐伊解决完那群人，见自家王爷怀里抱着个孩子，很是吃惊。原来王爷喜欢孩子呀！想到这儿，心中瞬间一沉。可惜王爷中了那般毒，这辈子怕是无缘子嗣了。王爷，佐伊刚想回禀方才的事儿，却在那孩子转头的瞬间呆住了，张开的嘴久久合不上。王爷，他真蠢，小丑竟是他自己，就这么张脸，要说不是他家王爷的孩子，他打死都不会信。这么一打断，明觉也缓过了神。你多大了？你娘亲是谁？乖宝小脸一阵纠结，他那么聪明的宝宝，当然猜到身前这人应该是他爹爹。但是娘曾经说过，他们的爹爹嫌家穷，飞走了。他要先问问娘亲，再决定告不告诉他。我今年快3岁了哦。小奶音带着自豪地朝着男人比了3根手指。明觉心弦一松，3岁，看来只能是那次中毒。想到那个强迫他的女人，明觉此刻心中一阵复杂。那你知道我是谁吗？知道呀，你长得这么像我，当然是我爹爹啦。嘿，这可难不倒他。明觉心里软得一塌糊涂，他将乖宝扣在怀里，紧紧抱住，久久无言。乖宝嘿嘿傻笑着，任由他抱着。原来这就是爹爹的怀抱，好宽广哦，和娘亲的很不一样，乖宝很喜欢呢。一队人因为乖宝的出现，没有再继续赶路，停在了不远处的驿站休整。爹爹，你要带乖宝去哪儿呀？带你去京城。乖宝，愿意跟我去吗？好呀好呀，乖宝愿意去啊。刚说完，似是想到什么，但是乖宝没问过娘亲，不能去啊。那就让你娘亲一起去。乖宝知道怎么联系他吗？娘没让说，我要问过娘亲才行哦。不过乖宝不用找他，娘亲很快就能找到乖宝的。明觉没有勉强他，心下有些欣慰。虽然没有问出那个女人的消息，但是能看出他的女儿很聪慧，明显被教育得很好，这就够了。宝吃饱了。明觉不知道小孩子的饭量，只觉得他只吃了一点点，猜测是不合胃口，计划着回去就要几个御厨到府上备着。爹爹，乖宝想洗澡，臭臭。好，我让人给你备热水，需要爹爹帮你吗？这次出行移重的都是护卫，没有随身的婢女，看来日后都是要备上了。他面上无甚情绪，心下却在一一规划着府上需要添置的事物。我已经是快3岁的大宝宝了，可以
自己洗澡的。好，那你就自己慢慢洗，我在外面等着你，有需要了你就叫我，行吗？好的。说完，犹如一只花蝴蝶，张开双手飞进了房间。明觉自己也没想到，他这辈子竟还有意外的惊喜。一个从未出现的小生命，一出现便占据了他所有的心神。他该谢谢那个女人，给他的生命带来了这么一道亮光。宿主，就是这里，乖宝就在这个驿站里，在2楼的右侧房间里。系统心下松了口气，可算是找到了。苏锦的眼中划过一抹浓重的黑色，依着系统的指示，几个攀爬跃上2楼。系统已经确定屋内只有乖宝一人，他轻轻地拍了拍窗户。乖宝听见响动愣了下，还在考虑要不要叫爹爹进来时，只听一道再熟悉不过的声音传了过来。乖宝双眼一亮，立刻小心地打开了窗子。当看到真的是娘亲时，眼泪吧嗒吧嗒地往下掉。别哭，娘来了。乖宝别怕，娘这就带你回家啊。娘，我找到爹爹了，是他救了乖宝。苏锦一愣，你怎么知道他是你爹？他长得好像乖宝，还说要带乖宝回京城。娘亲，乖宝可以去吗？苏锦听他这么一说，便知道这是遇上那个男，看来这缘分还是不浅，竟让他们父女碰上。乖宝，你觉得他怎么样？对你好吗？你想去吗？我觉得他喜欢乖宝，刚才还为乖宝泛泛，看着乖宝的眼神，就像娘亲看乖宝那样。娘亲，乖宝想去京城看看，然后再回来可以吗？他就想去试试京城小哥哥的手是不是很嫩，很快就回来的。那乖宝要记住，先不要和他说家里的事儿，你帮娘亲观察观察他有没有家世，适不适合当你们的爹。娘处理完事，很快就去京城找你。乖宝有听说爹爹还没有成亲呢，他可是听到了那个偷看他的叔叔小声嘀咕呢。这些都是次要的，最重要的，乖宝要记住，好好保护自己，不许受伤，不然娘亲会心疼的，好吗？乖宝吸了吸鼻子，重重地点了下头。苏锦又叮嘱了一番，这才跳了下去，但他没有离开，而是隐在了暗处。以乖宝的性子，若非那个男人真的对他好，他不会想跟着去，是他疏忽了。小小的娃娃怎么可能不渴望父亲？就算家里的3个崽崽没有提过，但是乖宝的这件事儿却给了他反思。崽崽们是真的不需要父爱，还是隐在了心底没有表达？怎么了？刚才娘亲来过了，乖宝说要跟爹爹去京城，娘亲同意了，可是乖宝舍不得娘亲。明觉一听那个女人来过，双眼骤然扫向室内，但见乖宝抽抽噎噎趴在他怀里，也顾不上其他，抱起他轻轻地拍着，心下有些焦急，不知道要如何哄他。如果爹爹今晚能哄乖宝睡觉觉，乖宝就不哭了。好，明觉松了口气，只要不再哭了，什么都行。宿主，你看他一个大男人，连个孩子都哄不好，我看还是过去叫乖宝带走吧。系统暗搓搓地挑拨着，苏锦嘴角微勾，没说答话。他能看出来，这个男人是真的在乎乖宝，那心急慌乱的神情骗不了人。只要有他护着，至少不用担心乖宝被欺负。看来他也要加紧点速度，处理完这边的事情，早点进京才行。就是不知道这皇帝得要多少聘礼，才能同意自己把他儿子娶回家呀？他还是要亲自会一会这男人才行。明觉这边好不容易将小家伙哄睡，坐在床沿静静地看了他许久，掖了掖被角，这才走了出去。刚走出房门，便察觉一道无法忽视的视线，将房门合上，一双凌厉的眼眸朝着转角看去。一个念头闪过，心下有了猜测。出来吧。苏锦双手环抱，慵懒地倚靠着墙，听闻此话，缓缓地从角落走了出来。他一步步朝着男人走去，嘴角始终噙着一抹微笑，眼中带着漫不经心，很是放肆地朝着男人一阵打量。明觉面容毫无起伏，漆黑的眼眸直直地望着面前的女人，
任由他打量。看好了，苏锦没有言语，却突然朝着他的手袭来。明觉心下一肃，一个转身躲了过去。苏锦哪里肯放弃，飞身袭来，控制着力度，二人你来我往，交手数掌。眼看动静越来越大，明觉厉声道：是何目的？苏锦心下有些可惜，就想摸个小手，怎么就这么难呢？算了，方才也算达成了一项目的，就这么几下也能看出这男人反应很快，武功也不差，应该能护得住乖宝。关键这小腰也细呀。我就想试试你能不能护住乖宝。乖宝的娘亲？是呀，乖宝的爹。你要带走他？暂时不会，乖宝愿意跟着你，我尊重他的选择。来此只想确定你护不护得住他，毕竟京城可不比丰原县。明觉心下一松，刚才那瞬间他竟会担心这女人说要带走乖宝，因为他清楚自己拦不住，他的武功在自己之上。面对他的质疑，他心头不悦，沉声道：本王的女儿无人敢欺。行，乖宝交给你了。嘿，这严肃的小模样还挺招人呢。他忍不住多瞧了两眼，也没有停留，潇洒转身朝着楼下走去。突然脚步顿了下，歪头问道：你有家室吗？他就是想亲口问一问。男人眼睑微抬，还当他是担心乖宝在府中的地位，淡声回道：并无家室。闻言，苏锦脸上的笑容瞬间增大，心里的小人叉腰狂笑。回答这么快，一定是怕我误会，有戏。人家连个正眼都没给你几个，宿主，你喝假酒了吗？苏锦只当他在嫉妒，脸上的笑意止不住，疯狂地向着系统嘚瑟。你个人工智障懂什么？一边去！这美人我是娶定了。系统翻了个白眼儿，也不知道他家宿主这是几个菜醉成这样，大白天就做梦。苏锦悄咪咪理了理衣摆，望着男人道：你等我，我会去京城找你。说罢也没等人答复，挺直背脊，犹如在走军步般，一板一眼向着外边走去，留了个自以为很是帅气的背影，离开了驿站。系统，我刚才的背影有没有很帅？他是不是盯着看了？并没有，而且你顺拐了。系统，我劝你善良，别整得跟杜甫似的。留在原地的明觉眼眸深邃，望着苏锦离开的方向看了许久。离开驿站，苏锦很快收敛了情绪，想到待会儿要做的事儿，转了转手腕，今晚注定是个不眠之夜。姑娘，已经打探清楚，绑走乖宝的老妇人是江湖上有名的鬼婆子，人称虎婆。廖怀已经带人去找了。不惜一切代价找到他，让廖青准备下，出发前往京城。就算那个男人再怎么厉害，乖宝的身边总是要留一个自己人，他才能放心。苏一脚踹开了李府的大门，正在抱着小妾睡得安甜的李绅被一阵嘈杂声吵醒，神情很是恼怒。老爷，你快出来，不好了，有人闯进府上了。李绅一听，脸色瞬间就变了，衣服都没顾上穿，踢踏着鞋子3两步跨了出去，猛地打开房门，厉声问道：怎么回事？说清楚。老爷，一女子带着人闯进了府，阻拦的人都被打伤了，府上的大门已经被他们弄塌了，现在就在前院坐着呢，您快去看看吧。李绅青筋暴跳，将小厮拨到一边，大步跨了出去。他倒要看看是哪个不要命的敢来他府上闹事儿。已是半夜，李府此刻却灯火通明。苏锦端坐上位，一副漫不经心的样子。廖松带着几个护卫立在身后。李绅赶到时，阴冷地看向主座上的女人。苏锦，你这是什么意思？你当我李府是什么地方，能让你撒野？苏锦缓缓起身，淡淡看了他一眼，抬起一脚将他踹到一旁的。李绅从没想过他敢直接对他动手，一旁的下人赶忙过来扶人。还愣着干嘛？给我将这个贱人打死！老爷，
我们管事扶着李申的手颤了颤，不敢向前。他们打不过呀。苏锦，你为何要这么做？是要与我撕破脸皮？为什么？你最清楚不是吗？虎婆如今在老家等你，是不来请你和她聚一聚吗？什么虎婆？你休要胡说！你今日闯我府内，又打伤我，你若是不给我个交代，我定让你后悔。交代？我这么坏的一个人，打人还需要理由啊？苏锦，李申双目喷火，抬手一拳就要打过去。苏锦微微侧身躲开了他，捏住他的手腕，轻飘飘的就把他的胳膊给卸了。李申痛呼出声，身子一软，跪在了地上。看来你喜欢动手啊！哎呀，你说这不是巧了吗？我也喜欢呀。说着，面色平静的踩在他身上，用力的捻了捻。放过我，求你放过我吧！放过你？帮我女儿时有想过要放过她吗？我会放了她，会放了她，我马上叫人放了她。说说你们的计划。听完苏锦的问话，心里一紧，全交代。府城的贾家、贾宗，好，很好。至于那侯府和大皇子，只要没惹上他也不会主动惹事。廖松，带人去给我烧了望江楼，从今日起，丰原县再无望江楼。廖松面色一肃，拱手应是，带着人大步离去。不要，我错了，人我会放了的，不能这么做，贾府不会放过你的。苏锦静静地看着趴在地上惊叫的男人，眼中划过一抹狠戾，向着手下一个眼神示意，自己大步跨出了李府。什么事能耽误那么久？孩子都能丢，你怎么不把自己丢外面？他被骂了，这是那个满腹经纶、沉默寡言，连眼神都懒得搭理他人的老爷子，这怕是换了个人吧。老爷子说罢，一甩袖子，狠狠地剜了他一眼，大步离去。哎呀，这老爷子昨天下午便回了，当时身后跟着好些个人。他听闻乖宝失踪后大发雷霆，又命那些人去寻，直到你传消息回来才罢手。老爷子这次回来很不一样，没人敢靠近，特别吓人嘞。二宝小短腿利落地从椅子上跳下来，仰头看着苏锦道：娘亲，乖宝为什么没回来？我们二宝不用担心，乖宝没事，他去京城了。随后毫不隐瞒，将明觉的事儿一一道来。锦啊，那个人到底是谁呀？你怎么能让他就这么带走乖宝呢？娘，你放心，我不久便会进京的。他是乖宝爹，既然乖宝选择跟着他，我也不会阻拦。我不想让他心里留下遗憾。随即又转头看向二宝，包括大宝和二宝同样的，我会带你们去见他。不管以后娘会不会和他在一起，你们都有自己的选择。他这个人喜欢直来直去，既然知道男人的存在，他就不会藏着掖着搞什么误会。摸了摸一直沉默的二宝，有些心疼。这个孩子比其他两个都要早慧，心思也更敏感。二宝小身子往前靠了靠，依恋地扒着苏锦。我只跟着娘，哪也不去。苏锦故作神秘地凑到他耳边，悄悄道：你哪也不用去，娘已经在暂聘你了，以后是她嫁进咱家，要嫁妻从妻。二宝眨巴着大眼，目露崇拜之色。娘可真聪明。看着情绪缓解过来的二宝，苏锦一把将他抱起，又接过秦氏怀里熟睡的大宝。娘，大哥，你们快去休息吧，有什么事儿以后再说吧。秦氏磨蹭几番，本还想再问问孩子爹的事儿，也只能暂时作罢，心里叹了口气，但愿那个男人是个好的。廖青，你日后就跟在乖宝身边。是，姑娘放心。慢着，这是我的信物，若是出了何事无法解决，就拿着它去揽月商行，他们会知道怎么做，可记下了。廖青接过老爷子的信物，见姑娘点了点头，立马挺直了背脊，严肃道：请老爷放心，我定护小主子安全。轩辕父拿起手中早已提着的锦盒，塞到廖青怀里。这个交给乖宝，告诉他，若是没完成，小心他的屁股开花。苏锦心头有所猜测，默默地为女儿默哀一秒。大概乖宝做梦也没想到，他人还没到京城，这作业已经在去的路上了。你们听说了吗？这李府作业没了。
你别说，还真怪吓人嘞！你没看到那望江楼都被烧了，也不知李府是得罪了何人，太狠了！哎呀，听那李府周围的人说，昨夜像是有地龙翻身似的，传来一声巨响，很是吓人。今日正好是廖柏在火锅铺子巡职，见客人三两成群都在讨论，甚是同情李家的遭遇。有因皆有果，他家姑娘从不是什么心慈手软之辈，做事向来果决狠厉，不然这产业早就被人吞了。这也是他们兄弟几个为何会真心臣服于他手下效力的原因。救命之恩多的是办法可以报答，可这样心智手段样样不缺的主子却不是容易能遇得上的。公子，您尝尝这火锅的味道，属实不错，可惜这在京城却是吃不到的。没想到这小地方还有这种美味。苏锦的住所可打探清楚了？公子已经问清楚了，其乃丰原县的传奇女子。青竹忙灌了口水，对着公子徐徐道来。陈北清听罢，眼神微敛，此女定是有过人的本事。思及来此的目的，知父扫过脸颊，那里曾经狰狞的刀疤早已不见了。他要亲自去见一见那女子，有些事他要确认下。很好，从今起将之前教你的那些反辱之道丢掉。二宝小身板坐得笔直，虽是疑惑，却也目光灼灼，听得入神，时不时眼中闪着金光。大宝仿若听天书般，没一会儿脑袋便点了起来。老爷子神色不佳地瞟了他一眼，一副恨铁不成钢的样子，黑沉着脸转过了头。罢了，以后就赏他个闲散王爷当当。看了眼二宝，威严的面容闪过一丝满意，真是天生的帝王料，能被蠢货轩辕纯遇上，也算是天命所归了。回村的岔路口，两辆马车不期而遇，村里狭窄的道路容不下两架车马。苏策见此，刚想叫车夫往后退让，那一方的马车竟也向着后面退去。苏策诧异，抬眼望去，隐约可见一女子捧着本书，看得入神，很是专注。他收回视线，吩咐车夫继续赶路。见那姑娘认真读书的样子，再想到方才的退让，这姑娘定是知书达理，才学过人。二小姐，那马车走了，您为何要让他先过呀？啊？什么？江婉沉浸在画本世界里无法自拔。哎呀妈呀，可笑死我了！手不自觉地向着旁边的罐子摸索着，很快从内拿出了根辣条，看也不看就往嘴里塞，眼睛却始终没离开过画本，看得相当入神。他家小姐这副样子，幸亏是没人看见，不然这辈子怕是无人敢娶了。两家岔路相逢的马车一前一后停在苏锦的庄园外，向着苏策点了点头，身姿款款地向着庄园走去。苏策心下一愣，连忙垂下眼眸，后退半步，对着姑娘行了一礼。您先请坐，我这就去通知姑娘。萧管家微微屈身前去寻人。你是苏锦的何人？在下苏策，是苏锦的二哥。二哥？那个举人，你还挺有才华的。像姑娘这种饱读诗书之人，在下当不得你的夸奖。说罢，颔首离去。江婉当下一愣，他这是在夸我吗？他刚才说啥？我饱读诗书？江婉不确定地转头望向自己的婢女，清河也是摸不着头脑。他跟在自家小姐身边这么多年，还是第一次听闻有人说小姐饱读诗书，错觉吧？他这人眼光不错，怪不得能当上举人。苏锦来得很快，卸下手中的活便赶了过来。怎么想着来我这儿了？我就来看看。江婉眼神飘忽的小声说道，面对苏锦完全没有之前伪装的样子。这是离家出走？苏锦看他这副怂样，眼底含着笑意，见他低着头没吭声，无奈摆了摆手道：行了，让下人带你去东院找间房住下吧，记得差人回去报个信儿，否则这知府二小姐丢了可不是这么小事儿。知道了。明觉一行人赶到京城时，已是半月之后了。哒哒的马蹄声跨过城门，守门侍卫纷纷跪下行礼。他
他高骑着骏马走在前头，四周护卫护持着一辆精美的马车。一品居2楼的一处雅间内，一身巡袍的男人忽然沉下了面，目光灼灼地看着这一幕。他的好皇帝回京了呀！您觉得罗家嫡女如何？她可是罗贵妃的亲侄女，宫里若是得了罗贵妃的相助，您这事以后再议。说罢，起身离去。六皇帝这是从何处归啊？明觉没有回话，深邃的眼眸居高临下地望着他。大皇子按下心中的怒火，维持面上的笑意，告诫自己不要生气。一个注定没有子嗣的人，是无论如何也登不上那个位置的。那皇兄就不耽搁。话说，六皇帝你这马车倒是精致啊！这车架一看便知是女人乘坐的，心下泛着疑惑。难道是明觉从外带回来的女人？让开！大皇子心中暗恨，眼下眼中的晦涩，摇了摇头，面露无奈的退到一旁。他望着离去的人马，手一点点攥紧。凭什么同为父皇的儿子，你却永远高人一等？早晚有一天，我定让你一无是处。爹爹，这是哪里呀？花管家弓着身子，擦了擦眼泪，满脸慈爱地朝着乖宝望去。这是爹爹的府邸，以后也是乖宝的家。明觉虽身为王爷，却没勉强乖宝改口叫父王。他永远记得小人儿第一次开口叫爹爹时，心中涌起的那股难言的情绪。我要自己走，爹爹，你快放乖宝下来，这里好大呀。这个老人家怎么在哭？乖宝歪了歪头，故作老成的安慰道：不要哭了，谁欺负你，你可以来找乖宝去揍他。说完，捏了捏小拳头，在他面前秀了秀。既然是他爹爹府上的人，那就是他乖宝罩着的，可不能让别人欺负了去。我不哭，不哭，我只是高兴啊！我们小郡主可真乖啊！小郡主长得好看，那也是猪啊！哼，都答应帮他救人了，怎么还骂人嘞？小短腿哒哒哒跑向明觉身前，相当熟练地挂在他腿上，回头对着花管家就是一个鬼脸儿。花管家望着对他做鬼脸的小郡主，只觉得心都要化了。齐兰院收拾出来没有？回王爷，已经收拾妥当，里面的物件已经按您的要求添置了。王爷，宫里来人了，皇上宣您即刻入宫。知道了。看来他父皇是得了消息了。乖宝愿意和爹爹去见祖父吗？祖父？皇祖父他一定会喜欢乖宝的啊。皇祖父？行吧，我可会哄老人家啦。那我们快走吧。他等会儿还要回来接着玩呢。这里这么大，他还没有看遍，回去可是要说给娘亲和哥哥们听的。皇上，是真的，厉王殿下从马车里抱出了一个孩子，一路抱进了王府。他儿子什么时候对孩子感兴趣了？是从外抱养个孩子回来吗？算了，收养个孩子也好，总好过后继无人。心下对那孩子再无一丝好奇。厉王觐见。快去吧，像爹之前教你那样拜见皇祖父。暗搓搓瞥了一眼担心自己的爹爹，觉得自己又被小看了，不服气地蹬了蹬腿，哒哒哒，犹如一阵风似的冲到大殿的最前方，很是标准地扶了扶身。乖宝参见皇祖父。明元帝久久没有说话，他怀疑自己是得癔症了，不然怎么会看到一个和他儿子这么像的小娃娃？耶，怎么还没有叫自己起身呢？爹不是说会叫自己起身吗？悄咪咪抬起头看了一眼，父皇，乖宝还在等你回话呢。好，乖宝是吧？快上前，让朕看看。他一脸欢快地迎了上去。哎呦，太像了。你多大了？像吧，爹爹长得可像乖宝了，所以他才好看。乖宝快3岁了哦。3岁？这莫非是在他儿子中毒前？啊，对，错不了，这张脸错不了。好，一把将小家伙抱了起来。这将是他小儿子唯一的后代，
天佑啊！明元帝抱着乖宝好生稀罕了一会儿，这才望向下方的儿子：“你怎么才将他带回？他母亲是何人呢？”明觉想起那个眉眼英气、嘴角含笑的女人，神色一顿，低下头平淡道：“回父皇，乖宝是我外出遇见的，之前并不知他的存在。至于他的娘亲，没有跟着来。”明元帝一听便知这是还没将人拿下，瞪了他一眼，竟连自己的女人都搞不定，白长了那张脸。我们乖宝想要什么封号啊？皇祖父给你定。既然孩子都认回来了，自然要将这些都补上，这可是他儿子唯一的后代，不能有半点闪失。就算是女娃，那也是最金贵的。乖宝有些蒙圈，封号，小小的人儿还不能理解，眨巴着大眼望着明元帝，满眼迷茫。这题他不会呀，他这会儿好想二宝呀。灵犀郡主怎么样啊？乖宝小嘴微张，眉毛都打了结。又是郡主，小小的人儿吃了不爱学习又没见识的亏，这会儿内心纠结的不行，考虑自己要不要当那个好看的猪。见这个祖父期待地望着他，心下叹了口气：行吧行吧，这一届的老人家也太难哄了，竟都喜欢叫人猪。等下去你母后那一趟，他那个病啊也该好了。是，儿臣正有此意。怎么还没来？你去看看，他是不是没想着来我这儿？娘娘您别急，皇上定是留了厉王商议要事。殿下最是孝顺不过，进了宫没有不来看您的道理。替身嬷嬷的一番宽慰，让皇后心下好受不少。让膳房准备些孩子的吃食。娘娘放心，都妥着呢，早已备下了。皇后高坐凤榻的身子微微前倾着，一双凤眼满是焦急，不经意抬眼的瞬间，本是半掩的眸子忽地睁大，只见一个胖乎乎的小脸儿顺着门檐悄悄地往这边望着。乖宝凭着一张脸顺利地混进了皇后的宫殿，正好奇地看着坐在殿内的人。他长得可真好看，乖宝输了。皇后目光闪了闪，乖宝也跟着眨了眨眼睛，不是错觉。他一个起身，不敢置信地望着门口的小人儿，满眼放光地朝着门外的小家伙招了招手。乖宝背着小手，腰背挺得直直的，小表情很有气势地向着宫殿去。他不能输。乖宝心下豪气万千地跨向门槛，哪知后面那只脚怎么也收不回来，他卡住了。乖宝脸蛋瞬间涨得通红，没了，他人没了。就在他气愤地想将这害他丢人的门槛掰碎时，身后一只大手将他整只提溜了起来。明觉忍着嘴角的笑意，给他拍了拍衣服，没去看他。这小家伙别看人小，却很是要面子。皇后别过头，自掩了掩嘴角：“哎呦，小乖乖，来，皇祖母看看。”以前只要明觉入宫，那他是满眼都是儿子，现在他眼中只能看见那一小小的粉团子，凤眼闪烁着星光。乖宝坚持地挺了挺胸，悄咪咪地看了一眼四周，见无人笑他，这才迈着步子朝着皇后走去。我叫乖宝，今年快3岁了。见的人多了，他自己都会抢答了。皇后听着他奶声奶气的话语，眼眶瞬间红了，着手摸了摸他的小脸儿。他皇儿有后了。自从他儿子中毒以来，他是吃不下睡不安，思虑过重，常常夜间惊醒，这身子也是时常不舒服，心底像是堵了块大石头。他贪婪地摸着乖宝的小脸儿，这一刻所有的郁气瞬间都消散了。苏锦面色平静，朝着田野望去，作物郁郁葱葱，长势极佳，心里带着点不舍。他想他家乖宝了，本想着等江如烟大婚后再去京城，现在看来只能说抱歉了，他会为他备上一份大礼。姑娘，山庄来了位公子想要见你。何人？那位公子气势不凡，脸上有道浅淡的疤痕，只言姓陈。疤痕？莫非是那次求药之人？苏锦到时人已经在大堂坐着了，还未行至跟前，男人猛地站了起来，快步闪到他面前，一瞬不瞬地盯着他的眼睛，神色带着惊疑。何事？你
陈北清张了张嘴，闪过一抹疑惑，却又不知如何说起。有话就直说，一个大男人吞吞吐吐什么毛病啊？你生辰何时啊？请姑娘海涵，只是你的相貌很是像我的一个熟人，所以才想着是不是姓陈还相貌相似，看来应是刚穿越来时原主前往认亲的那个陈府。是你没找错，如果你是京中陈府之人，那就没错。你的意思是说你知道自己是谁，还知道陈府，那么为何没去？陈北清抿了抿唇，直直地望着面前人，准确说应该是他妹妹。至于现今占据妹妹嫡女身份的陈新月，他曾问过母亲，母亲却只是摇头，只字不言。为何没去找你们是吗？你又怎么知道没有啊？你来过，何时？母亲她并不知道啊。母亲？看来他应是原主的哥哥。3年前吧，被你们府上的小姐好生的招待了一番呢。反正这个仇他一定会去报，没什么不能说的。拖了3年了，还蛮对不起原主的。是谁？谁知道呢？等去了京城再说吧。他确实不知道那陈府的小姐叫什么，也不在意，反正注定他要死一死了。你这些年过得好吗？挺好的，没有委屈，没受虐待，家不富裕，却备受关怀。他说的是曾经的苏锦，至于他自己，也只有让别人不好过的份儿啊。那就好，那就好，娘亲知道了也会宽心许多。你愿意随我去京城见一见母亲吗？那毕竟也是你的家。好啊，反正他很快要进京了，见上一见也算是了却原主的夙愿。好好好，那我去准备，你看有什么要带上的？不急，我有些事还没安排好。说来也巧，就算你不来，原计划不日将会前往京城的，顺路罢了。陈北清激动的心情瞬间冷却，从始至终他似乎都过于平静。比愤怒质问更可怕的是，他毫不在意。你能叫我一声大哥吗？母亲她不是故意弄丢你，这些年她以为你已经不在了，如今独居安堂，日日为你祈福，你能原谅她吗？心中有些复杂，他没有资格替原主说原不原谅。很快便能见到了，你说对吗，大哥？陈北清猛地抬起头，他刚才叫他大哥了是吗？对，很快就能见到了。姐姐，这些都是乖宝的吗？明觉望着一脸财迷相的女儿，眼底划过笑意，轻声道：是，都在收你的私库，以后啊，想要什么都和爹爹说，让管家带你去府上的库房挑你喜欢的。好呀好呀，那个爹爹，为什么当初你那么有钱，还要嫌弃娘亲穷，推走了呢？乖宝小眉毛皱着，很是不赞同的看了一眼他爹。你娘亲是这么说的？对呀，娘跟我们说你嫌他穷，推走了。脑中闪过某人笑意吟吟的脸，宁觉沉着脸咬了咬牙，很好。原来她这些年在女儿心中竟是嫌贫爱富的形象。这个女人，乖宝没有理会自家爹爹的沉默，自顾自地巡视他的江山，乐得快飞上天了。一侍卫前来通传，府外有一位男子求见郡主。找乖宝呢？明觉心下有些猜测，看了眼乖宝，将人从一堆堆的宝箱中抱了出来，朝着外殿走去。爹爹，我们去哪儿呀？他还没摸够呢。外面有人寻你，可能是你娘亲派来的人哦。是娘亲找来了吗？当看见来人是廖青时，高兴的连蹦了2下，飞一般的窜到他跟前。廖青叔叔，是娘亲来了吗？娘亲呢？姑娘没来，不过要不了多久便会进京了。姑娘放心不下你，让我先行一步。那娘亲有说什么时候来找乖宝吗？乖宝想娘亲了。嗓音带着哭腔，低垂着脑袋，再也没了刚才的鲜活劲儿。廖青心下一急，正想着安慰，一双大手突然将其抱了起来，凌厉的目光暗含不悦地瞪了他一眼。不哭啊，你娘很快就会来了。乖宝小脑袋趴在爹爹的颈窝蹭了蹭，没有说话。乖宝，轩辕老先生有给你带礼物，这样应该就不会哭了吧？话说这盒子还怪重的，想来里面的东西一定很是珍贵。爹爹放乖宝下去，乖宝要去看礼物。明觉看了一眼廖青，轩辕老先生，这个世上复姓轩辕的可不常见呢。他知道的唯有一人，大梁皇帝，一位手腕强硬的铁血帝王。他也远在大梁，
怎么会出现在大园？敛下思绪，视线转向乖宝手中抱着的锦盒，他也来了几分兴致。小胖手稍一用力，便打开了。只见锦盒中赫然陈列着一本本书册，码放得很是整齐。乖宝瞬间愣住，明觉心下疑惑，翻开一看，竟都是些课业样本，这为何还要送这些过来？明觉被吓了一跳，还以为有什么危险，却只见乖宝抖着手指着那一堆书册，哭得好不凄凉。我不要做课业，我也太难了。廖青他也惊住了，他算明白老先生临走之前那句话是什么意思了。他眼含同情地看了眼乖宝，他这算是好心办坏事了。一番折腾，明觉总算是明白了原委，冷峻的面容带着些许复杂。江南一带的富商若是还是不识抬举，不必再留了。那些人的钱袋子就当是为自己成就大业添砖加瓦了。殿下，厉王今日带一孩子入了宫，已被圣上册封为郡主。明艳先是一愣，随即嗤笑出声，这是怕自己身后事无人料理，收养个孩子。他父皇也真是老糊涂了，是厉王的亲生孩子。再说一次，他为何会有孩子？是厉王中毒前所生，请殿下息怒。殿下无需太过在意，这孩子就算是厉王亲子，也不过是个女娃娃。厉王能有一女，那是运气，总不会再有其他。这天下注定是您来继承。大皇子暴怒的神色安定下来，厉声道：去查查那个孩子的来处。是。女娃好啊。六皇帝，你藏得很深呐，这孩子说有就有了。你是不知道，因为这事儿，我们那好大哥府上采买器具的管家都比往日要跑得勤快呢。心下怕是气疯了吧？明觉端坐在软椅上，面无表情地看着他，他冷淡的态度却半点没有影响到二皇子的发挥，一张嘴巴巴地说着近来听见的传闻，没个停歇。听说这老三近日也常往他府上跑，两人又不知道密谋些什么，你就不担心？蹦跶不了多久了。前世还不是死在了明圣手上，他最是看不起的废物，仅一招便让他那个野心勃勃的大哥满盘皆输。只是这一世不知是谁先死罢了，看来他得帮他们加把料。哎呀，你这心里有底儿，我就放心了。好了，走了，下次有机会带我皇侄女出来游玩呀。说罢，乐呵呵地朝着府外走去，仿佛这一趟只为聊一些八卦。谢了。二皇子明产身子顿了顿，潇洒离去。他可不是什么好人，这般也只想为自己谋个出路。若是大皇子明艳真的坐上了那个位置，他们这些皇子都不会有好下场。但愿他的皇帝不会辜负他的期盼。何时来寻为父啊？只是想问问大哥的去向，他脸上的伤疤刚好，有些担心。北京只是说去感谢一番赠药之人，何处倒是没说。不过你母亲定然知道啊，可以去问问。多谢父亲，那我还是等大哥回来吧。想来也快了，那个连正眼都没看过我的女人也能称作母亲，她也配。陈父没有勉强他，父女二人心照不宣，略过了话题。晚间还要去向祖母请安，女儿便告退了。父亲您多注意身体，切勿劳累。好，月儿有心了。为父啊，刚得一幅冬青的真迹，是你最爱这些，一会儿命人给你送去。陈恒景面露宽慰，他的女儿要走的必定是登顶后位的大道。他很庆幸当初不顾反对，将她记在了严氏名下，成了嫡女。只是可惜那个已逝去的女儿，若好生培养，也能给月儿多份助力。可惜了。望着出落得越发明艳的女儿，心中大定。娘亲，我们还会回来吗？大宝、小胖脸满是不舍，二宝垂着脑袋没有说话，却也一副情绪不高的样子。以后有时间我们就回来小住一阵子，
而且乖宝可是在京城等着呢。听到娘亲提到乖宝，两只小崽崽立即转移了情绪，他们想妹妹了。小短腿噔噔噔向着马车爬去，很是迅速。那还等什么？快走呀！苏锦与众人告别。轩辕老爷子这次不知为何没选择与他们同行，直到晚些再行。一家子整装待发，光是行李就好几辆马车。秦氏摸了摸苏颜，对着两个孩子一阵叮嘱，才上了马车。想着要不了多久他们便会进京，也就没再留恋。苏策留在原地，望着渐行渐远的马车，他也该回书院了。等等，江晚这些日子一直住在苏家庄园，如今苏锦走了，他也要离开了，心底很是不舍。住在苏家的这些日子，他不用伪装，过得很是惬意。此时看着留在原地的苏锦二哥苏策，一个大胆的想法浮现心头。她如果嫁给这人，那不是想在苏家待多久就多久吗？母亲也就不能逼迫她了。何况这苏策眼神还特别好，夸他有才学，能透过外表看见他的内在呢。为了以后随时躺下的日子拼了。你要不要来我家提亲？眼中带着星光，就这么定定地望着他。姑娘莫开玩笑。说罢也不等人答复，略显慌张地转头就走，脚步越来越快，最后竟是小跑了起来。江晚看着他急切的背影，大笑出声：喂，要是你愿意就来提亲，我等你啊。这样他就能一辈子赖在苏家了，完美。远去的人影脚下一滑，跑得更快了。你何时随大哥回一趟陈家？我想母亲定是很开心。身后收拾物件的秦氏闻言顿了顿，没有说话。他也是最近才知，这一路随行的男子竟是小锦的亲生哥哥。虽小锦与他解释过，宽慰过他，但他这心下还是有些恍神。我会去的，毕竟有些事还是说清楚比较好，以免日后再有纠缠，对吧娘？他没给足他娘安全感，是他的错。陈北清也算有些眼色，见此也不再言，朝着秦氏微微颔首行了一礼，向着府外走去。娘，我哪儿也不去，这就是我的家，你也永远是我娘。多大人了，臊不臊啊？起开起开，老娘还要收东西呢，别在这碍事儿啊！说罢，步子轻快地蹭蹭向前走，脸上却不自觉地带着笑意。一家人收拾妥当，也没再开火，浩浩荡荡朝着附近的酒楼而去，随意点了些招牌菜。正在等待的瞬间，忽然听见传来一阵嘈杂喝彩声。只见中央的高台处，一说书扮相的男子手拿折扇，说得正起劲儿。苏锦心觉无趣，却在此时听到那先生嘴里念着一首他有些熟悉的诗句：风住沉香花已尽，日晚倦书头。苏锦一愣，咋的？这诗人还穿越了？这么潮吗？他心下带着疑惑，抬眼盯着那先生一阵打量。想必在座的各位也都听闻过这首佳作。没错，此乃京城第一才女新月小姐的又一高作，当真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真不愧是京城第一的才女，这等学识，哎呀，着实令人叹服啊！如此才貌双全的佳人，也不知谁人能有幸抱得。听闻那成元伯府的公子已经3次上门求娶，都被陈家给拒了。那什么新月穿越的，这年头这么容易吗？他难道不是穿越爸爸最爱的崽了吗？等等，陈家陈新月，筒子，问你个事儿。什么事啊？你当初想要绑定的那个人是谁啊？宿主问这个干嘛？是翻旧账吗？不想要我了？我如今已跟你绑定了系统，也是摆脱不了我的。休想！住脑，给我收！我就想问问你那个人是谁，可能要遇上了。是这个样子啊，宿主，我误会了。不过宿主，我对你是真心的哦。逮住机会表了波忠心。好了好了，你乖了。还记得他叫什么吗？不知道，我是根据灵魂波动确定宿主的。我不是没有经验吗？行吧，今晚我们去探一探。我怀疑这个人就是我要弄死的那个陈家小姐。好的，筒子，帮我注意着点。我办事，你放心。绕过了几个院子，来到一处很是精致的亭台小院。苏锦早已经让人打听清楚陈府的布局，如今廖平接手了明沙阁，这点事儿对他来说再简单不过了。一个刀手打晕了职业的婢女嬷嬷，
轻轻地推开了那扇主屋间的门扉，直直朝着纱帐内躺着的人影而去。苏锦挑起纱帐，目光灼灼地盯着熟睡的女子。系统有些好奇，也盯着女子瞧。可当他靠近时，不知怎么的，心里涌出了一股难言的怨气，就像是在排斥着什么。还没注意到系统异样的苏锦，正摸着下巴打量着女子。小样，我找到你了！梦中的陈新月像是被梦魇困住了般，拼命的在逃，睡得很不安稳。童子，你说我是将他笑吟吟的话语中带着冰冷的杀意。童子，你是又睡了吗？每次摸鱼都会装自己已睡着的样子，刚想自己动手解决，就听一道有气无力的声音：随便吧。苏锦吓了一跳，这咋刚才还好好的，这会儿就丧成这样？受什么打击了？游戏输了，还是又被哪个系统嘲笑了？童子，你怎么了？没事，我想离开这里。苏锦抬眼看了眼床上的人，眼中划过深思。你对他有想法，不想让我杀他？怕宿主误会，系统声音虚弱地解释道：我只是讨厌他。第一次见系统这般难受的样子，苏锦心里有些不舒服。他一不舒服，就想让别人更不舒服。既然你讨厌他，那我给你出气怎么样？他在睡梦中离世，怎么想想还美了他呢？童子，我们折腾折腾他再好吗？苏锦轻声哄着他，他还是喜欢那个永远鲜活时常犯蠢的童子。看着宿主眼里的担心，强装振作起来，嗓音欢快道：好，虐他！那第一步就先毁了他的名，再虐他的身心。我算他个优惠，就一条龙服。要怎么做呀？童子，将那些唐诗宋词都给我叙述下来，标明作者和创作意境。他这么喜欢出名儿，我送他扶摇直上啊！系统他觉得自己又好了，没劲了，说干就干。在系统充满干劲儿的复刻诗词时，苏锦悄悄打开了女子闺房的衣柜，往怀里塞了几件绣了字的锦帕。苏锦笑得很是邪恶，也没多留，回头深深地望了眼还在熟睡的人，抬脚走了出去。苏锦抬头看看天色，不想回家，也毫无睡意。他忽然想去看看他家乖宝，顺便看看他。王府内主卧的床榻上，一女娃娃睡得喷香，脚丫子一个用力，被子滑落而下。要是往日，自然会有侍女在旁守夜为其添盖，今夜却换了个人。捏了捏乖宝的小脚丫，肉感十足，没有瘦，小脸蛋红扑扑的，梦里还带着笑。看样子小日子过得倒是挺好的。面色柔和地看了一会儿榻上的小人儿，抓起小胖手亲了一口，将他被子掖了掖，转身走了出去。孩子看过了，自然孩儿他爹他也得去瞅瞅啊，不能白来呀。王府主院的守卫自是森严，却敌不过苏锦有系统这个外挂，躲过了侍卫的侦查，大摇大摆地探进了男人的闺房。明觉在苏锦进入的瞬间，豁然睁开了双眼，凌厉的目光直射过来，厉声道：谁？别叫，是我。明觉眉头微拧，黑夜中深深地看了他一眼，起身亮起了烛光。他来京城了，这么晚过来是出了事儿？这么晚有何要事？顺路想来看看乖宝，再看看你。明觉看着他，抿了抿嘴角，没有说话。这是他见过最直白大胆的女人。夜深了，回去吧，明日再说。苏锦好不容易来一趟，哪能这么轻易就走啊？盯着男人，身子猛地前倾，凑到他身前，嬉笑道：主要来看看你。明觉呼吸一滞，向后退了一步，刚想说什么，眼神突然顿住，顺着那东西一路划过的路线看向了地面。他赶忙回神，没敢多瞧，转过了身。苏锦见男人转身不理他，挑了挑眉，顺着他刚才的视线往下看去，一绣着字的锦帕滑了下来。他愣了愣，这才想起这是什么，还挺会抢戏。他随意解释道：你别误会，这就是衣袖字的帕子，
不是什么衣物。凌绝别过了身，薄唇紧抿，没有说话。苏锦挠了挠头，有些发愁，不知道要如何与他相处。这男人不爱说话，他要是不主动些，岂不没戏？那种磨磨唧唧的感情，他可受不了。但他也没哄人的经验呢。苏锦想了又想，深吸一口气，瞬间恶响胆边生。你愿意做我的夫郎吗？我会对你好。他的想法很简单，喜欢就在一起，不喜欢他也绝不纠缠。此刻听着他的话，瞬间惊在了原地。半晌，他眼住心神，手往外拽了拽，没拽动。他脸上有些不自在，低声道：放手。苏锦双眼一亮，固执地看着他，手不自觉地紧了紧。明觉被他握得一愣，面色越发不自在，正要用另一只手去推拒。那边的苏锦等了半会儿，也没等到男人的回复，直接问道：你不回我，我当你默认了？明觉抬头看了他一眼，苏锦笑嘻嘻地拽着他的手，凑到耳边道：明日你来寻我，带你看2个大宝贝呀。耳边温热的气息令明觉下意识躲闪，整个耳廓犹如火烧。苏锦说罢，还下意识骄傲地挺了挺胸。明觉余光扫到了这一处，呼吸顿时一滞。他现在已经无暇顾及女人在说什么，只觉得整个人在燃烧一般。苏锦瞅了眼男人的脸，这男人是害羞了，他懂。那我走了，记得明天带乖宝来寻我，给你看2大宝贝哦。明觉一听他又提大宝贝，脸色一黑。苏锦冲他笑了笑，挺直了身子，故作潇洒地往外走，却听男人咬牙道：那你能放开我的手了吗？苏锦低头一看，他竟然还牵着呢。对不起，我这手可能有自己的想法，该打。心中很是懊恼，真他喵的丢人。几个跨步消失在了眼前，明觉漆黑的眼眸悠悠望着离去的身影。他负手而立，盯着门外看了许久。他不自觉地摩擦了几下掌心，何以躺下，却再也难以入睡。清晨便传来长剑挥舞的声音，左一到来时，便见到他家王爷黑沉着脸，手持长剑横扫而过，气势比往日都要惊人。左一往后退了一步，有些吃惊，他家主子这火有点旺啊，这不会是一夜未眠吧？明觉顺势收剑，深吸了口气道：去将府上的防卫再加强1成。左一虽是疑惑，却颔首应是，步子朝外走去。人还没走远，身后忽地传来主子略带沙哑的嗓音：等一下。不用去了，我也是现状。左一他是越来越搞不懂他家王爷了，变得也太快了，男人心深似海呀。爹爹，你怎么这么早呀？今日说好的要进宫吗？忘了吗？乖宝闻言忍不住眼中的惊喜。皇祖母说今日要介绍几个小哥哥小姐姐给乖宝认识。明觉费了些功夫将他打理好，神色有些犹豫。要是现在告诉他娘亲来了，这小家伙应该无心再进宫了。想到昨日那个女人的举止，还有他所言的大宝贝，耳根瞬间泛起了热意。咦，爹爹，你的耳朵好红呀！没事，爹在外面等你啊。脚下有些快的向着外面走去，咬牙心里暗道：就让那个女人等着吧。乖宝来啦，皇祖母，你的小可爱就让你飞来！咻！哎呦，小乖乖，慢点儿。皇祖母又好看了哟！小奶音带着惊叹，彩虹屁张口就来。皇后被他逗得直乐。我们乖宝也越来越好看了呢，皇祖母一瞧啊，还当是哪里来的仙女呢？小家伙对于夸赞显然很是享受。乖宝悄咪咪地看了他一眼，小眼神带着暗示：继续说点呀。皇后憋笑，如他所愿，祖孙俩抱在一起好一顿商业互吹，直到下方传来响动，这才意犹未尽的作罢。两人相互对视了一眼，心中已经约定好下次互吹的时间。芳菲、芳华、莫林、莫尘，来。此次皇后宣娘家承恩公府的几个适龄孩子进宫，便是有意给乖宝找玩伴。乖宝注定没有兄弟姐妹，多几个外家亲族，日后也能陪着他，不那么孤单。乖宝没等他们上前，自己一跃跳了下来，小奶音很是欢快。你们好
呀。皇后吩咐宫女带着他们去御花园玩耍，自己与吴氏聊起家常。姐姐，我们玩什么呀？两个小娃娃有些懵，乖巧地摇了摇头。那我们来玩手心手背的游戏吧。4个小娃娃都愣愣的不动地儿，他们不会呀。就是这个样子，打手肉。几个娃娃似懂非懂，都伸出了手。乖宝的小肥爪一一摸了过去，他悄咪咪握住莫林的手，心底偷笑，又将另一只手伸向了旁边的莫尘，一左一右，美滋滋地拉着。小小的男娃不明所以，脾气很好的任他拉手手，这个妹妹好像很喜欢自己。就在此时，一身着月牙凤尾裙宫装的女子高昂着头，带着宫女太监，气势匆匆地往这方走来，目光直勾勾地锁定了乖宝，带着几分傲慢。她就是被父皇宠上天的灵犀郡主啊。她作为罗贵妃唯一的女儿，一向是备受父皇宠爱，如今竟然连她早先看上进贡的云锦绸缎都被父皇送到了厉王府。一个屁大点的孩子倒是挺能折腾。见到本公主不知道行礼吗？乖宝扬着小脸儿，有些不高兴。他才刚拉上小哥哥的手呢，故作天真的问道：谁呀？没人教过你规矩啊，那本公主教教你。他倒是要看看，在父皇心里是他这个女儿重要，还是一个突然冒出来的野孩子重要。说罢，示意几个宫女将他抓来。皇后派来照顾的几个宫人见此，想也不想的上前阻拦，乖宝却丝毫不怕，脸上的笑更灿烂了，小拳头攥得紧紧的，不用宫女上前，迈着小短腿儿，自己走到了他面前。娘亲说过，吃什么都不能吃亏，有坏人要欺负你，你就提前将他。乖宝笑嘻嘻地朝着明熙公主伸出了手，明熙眼含不悦，伸手就要将她挥开，哪知乖宝就是在等他出手，小胖手甚是迅速地抓住他，狠狠地一捏。明熙疼得面色扭曲，他痛呼出声，眼泪瞬间流了下来。给我将他抓住！你竟然敢伤我！身旁的工人早已吓得愣住，他们见娃娃这般娇小，没有阻拦，哪知竟闯下如此大祸。皇后宫内的侍者反应极快，有个工人悄悄从后侧顺着花丛溜了出去，还是快点请娘娘过来为好。工人不知道的是，就算没有人来，乖宝也不会有事。此刻贾谊早已做好了准备，但凡有人对郡主不利，他会格杀勿论，这是王爷给他下的死命。明熙，好，你很好。本宫身为嫡母，没教导好你，是本宫的不是。来人，将他给我带下去，每日午时在寝宫外跪上1个时辰。既你性情这般不逊，便将大德经抄上1000遍，何时抄完何时出宫。江嬷嬷自今日起，你便随侍他左右，定要日夜叮嘱，以免公主再犯，可明白了？是。明熙身子一抖，忍着手痛惊叫道：父皇不会允许你这般对我，我母妃也不会答应。我平日任你闹腾，那是拿你寻开心，你真当我这后宫之主是摆设不成？罗贵妃占了个贵字，那也是贱。江嬷嬷掌嘴，不敬嫡母，再多加1个时辰，今日便开始。说罢，厌恶地看了他一眼，转过身打量着乖宝，面上扬起关切。小乖乖啊，没吓着吧？不怕，不怕，不怕呢。乖宝可厉害了，厉害厉害，谁也不能伤害我们乖宝。明觉从金銮殿出来，身旁便有人向他汇报了方才的事，他顿时面若寒霜，眼中闪过冷意。我记得罗贵妃母家的几位子侄近来闹出，让人去一趟大理寺，务必彻查。罗贵妃向来看重自己的母家，一心想提拔后辈子侄。既然母后已罚了明熙，那这母亲又怎么能放过她的女儿？谁也不能动。明觉一路来到了皇后寝宫，这时的乖宝正鼓着腮帮子吃得喷香，皇后满脸含笑，举着手在一旁不停地喂着。乖宝这一口还没咽下，另一口已经送到了嘴边，一边喂着，皇后嘴里还不停地念叨着：瘦了，瘦了。有一种瘦叫皇祖母觉得她瘦，哎，她也太难了。
随着明觉坐上车架，乖宝摸了摸肚皮，小小的人儿叹了口气。明觉还当他是受明熙的影响在不高兴，眼神暗了暗。你娘亲来京城了，爹现在带你去找她。乖宝小奶音激动地惊叫着：真的吗？娘亲来了，乖宝要看娘亲。好好好，很快就能见到了啊。想娘亲了，想哥哥们了，想家了。连平日最爱的爹爹都被他抛在了脑后。明觉看着他远去的背影，神色有些复杂，步子走得很是缓慢。一道胖乎乎的小身子从他身旁经过，好巧不巧，脚下一歪，吧唧摔在了他面前。明觉望了望平坦的地面，无奈地将人扶起。这竟是与他家乖宝一般大的娃娃，就是白胖了点儿，格外讨喜。望着胖乎乎的小家伙，他目光瞬间柔和了下来，不自觉带着些笑意。大宝揉了揉屁股，习惯性朝着地面四下看去，小肥脸有些懵。宝贝呢？这次怎么没有宝贝？他往日这般摔倒都会有收获，这次怎么没有？胖嘟嘟的脸颊向上抬起，大眼睛眨巴着望向扶他起来的人。大宝要谢谢他呢。可当看清男人的面容时，小手惊得捂住了嘴，圆溜溜的眼睛瞬间瞪大。他怎么那么像妹妹？明觉见他这副样子，眼底划过笑意，俯身帮他拍了拍衣衫上的尘土。这小胖仔让他想起了女儿，都是一样可爱。俊美的面容带着难得的柔色，轻声道：回家去吧，日后跑慢些。大宝，你怎么可以不等姥姥自己跑回来呀？不乖。二宝眉毛皱着，板着小脸儿，满是不赞同地望着大宝。见他一动不动盯着别人在看，顺着目光看了过去，他眼睛一点点瞪大，带着震惊。二宝很快反应过来他的身份，小嘴抿得紧紧的，下意识挺直了胸膛，与明觉的眼神来了个对视，一大一小，仿佛在比谁更有气势。没人移开视线，明觉眉宇泛着疑惑，他竟在这孩子身上看到了自己的影子。这位秦氏说着，出口的话像是卡住了，嘴角带着僵硬。不用问了，他知道了，看这张脸就知道是谁了。秦氏隐晦地打量眼男人，别说，长得可真好，难怪乖宝能那般精致。娘，苏锦抱着乖宝向外走，唤了声秦氏。大宝二宝见娘亲过来了，还抱着妹妹，再也顾不上其他，齐声道：妹妹。三个小崽崽自出生便没像现在这般分开过，手拉着手，头凑在一起，往角落里一蹲，嘀嘀咕咕说着他们才懂的悄悄话。妹妹，这女人家族里的孩子倒是很可人呢。苏锦含笑看他，对着秦氏道：娘，走吧，有话进去说。转头见这男人还待在原地，进来呀，愣着做什么？我还能吃了你不成啊？明觉目光悠悠地望了一眼，阔步跟了上去。你们三个快进来，别堵在门口。好的，娘亲。娘亲。明觉身形顿住，胸口猛地一滞，惊异的目光直勾勾地盯着苏锦。娘亲。男人眸色越来越深，带着几不可察的暗色，心底却没来由的一阵空寂。他成家了？那昨夜他……苏锦见他脸色不好，这怕是想歪了，摇了摇头。大宝、二宝、乖宝，来娘亲这里。三个小崽崽很是听话，乖乖地站在面前，笑得奶乎乎的。崽崽们并排站好，明觉幽深的眼眸定眼望去，脑中忽然划过一个念头，他猛地抬头，不敢置信地望着苏锦，紧握的拳头有些发颤。小姐美，这都是我和你生的崽崽，3个都是，你要不要考虑做我夫郎呀？明觉听着他的话，仿若一道惊雷，站在原地，两眼直直地望着三个崽崽，3个。片刻，目光惊愣地转向苏锦，视线一路下滑，移至他的腹部。他呼吸带着些急促，一步步走向崽崽。男人挺拔的身姿弯了下去，心中翻滚着一股热意，目光一寸寸地划过他们的小脸儿。这都是他的孩子，这一世上天竟如此眷顾他。
他抬眼看了眼还在得意的女人，心像是被填满了一般。大宝挠了挠脑门，小胖仔有些扭捏，脸蛋红扑扑的，软软道：爹爹。男人的脸如同破开了封印，笑意再也控制不住，上前将他抱起，高声应着：我很重的。明觉眉眼含笑，眼中闪着星光，没有说话，只是夹抱着他往上飞了一圈，逗得大宝哈哈直乐。乖，将他稳稳地放下，摸了摸头，目光温暖地转向二宝。二宝对于男人直视的目光，紧绷的包子脸微微一侧，避开了，余光却暗搓搓地瞥着他，也不说话。他知道这个小儿子和他很像，带着些紧张，用哄乖宝的语气轻声道：可以叫你二宝吗？二宝依旧板着包子脸，气质拿捏得死死的，故作老成的嗯了一声，小脑袋又偏了偏，避开男人的视线，自个儿悄悄咧开了嘴角。小人可能以为无人发现，却不知苏锦和系统都在偷乐。这父子俩都这么傲娇，以后怎么相处啊？苏锦实在看不下去，一把抱起二宝，塞进男人怀里，抱着，不抱够不准离开。二人大眼瞪小眼儿，二宝垂下眼没有拒绝，脑袋悄悄地往他怀里缩了缩，嘴角却高高翘起。明觉大手渐渐收紧，带着微颤。他何德何能被如此眷顾？3个宝贝，还有一个他。谢谢。男人面色郑重地看着苏锦，说出了一直以来想说的话：遇见你，是我之幸。嗨呀，这才哪儿到哪儿？自己的夫郎宠着不是应该的吗？看见他的靠谱了吧？接下来该要以身相许了吧？隔日一早，将一本厚厚的诗册交给了廖平，去安排人抄录，越多越好，我要整个京城大街小巷都能看到。是，姑娘放心。酒楼铺子既已准备妥当，即日开业。苏锦将这一系列安排好，自己起身朝着仔仔的院子走去。昨夜乖宝黏着他，便留在了他这里，而那个别扭的男人也被苏锦强势的扣押了，丢进了大宝二宝的小院，也不知道这父子3人一夜相处的怎样。他还没跨进院子，便听见里面传来大宝咯咯的笑声，看来他们相处的挺好。他没有打扰，脚步很轻，弓着身子，悄悄伸出脑袋往院子里望去。只见男人手持长剑，动作极慢地在前面比划着，身后则跟着2个小崽崽，握着把木剑，学得有模有样。大宝肥嘟嘟的身子笨拙地摆着姿势，明觉放下剑，俯下身握住他的手，一点点的比划。谢谢爹爹。明觉心里像是被什么击中了，软得一塌糊涂。大宝还要不要学？休息一会儿。我可以的。小胖仔不服输，耍着木剑很是起劲儿。二宝瞥见这一幕，小脚往前挪了挪，正好挡在明觉身前，手一挥，来了个很标准的剑势。包子脸带着些期盼，明觉没有让他失望，眼中含着笑意说道：二宝很厉害。二宝小眼神一瞥，给了他爹一个赞赏的目光。你很有眼光。明觉抬头望着天空，无声地笑了起来。王府等着汇报消息的佐伊来回踱步，他家王爷怎么一夜未归？王爷连宫中都不会留宿，这别是出了什么意外呀？就在他还在思索时，花管家带着几个侍卫朝着王爷的寝殿走去。佐伊连忙上去询问：话说您这是？王爷刚才派人来吩咐，将他的随身物件整理后送去。佐伊面色一愣，不敢置信地望着管家，他家主子这是不打算回来了？怎么出趟门连家都不回了？佐伊心中泛着疑惑，抢了其他侍卫的活，亲自将东西送了去。他很是好奇，这府外有什么稀世珍宝能把他家王爷迷成这样？马车停在苏宅门外，他指挥随行的下人搬运，自己伸长了脖子往里瞧。萧管家得了消息，前来查看，怎么这般多物件？你们这是？在下厉王府护卫，特来给王爷送东西。未来的男主子这是把家当都搬来了。佐伊单手扛起一箱书籍，点了点头，朝着府内走去。
男人捧着书册，低沉清朗的嗓音缓缓道来。3个小娃娃排排坐，听得入神。尽管这些故事早已经听过，但是此刻3个小崽崽格外给爹爹面子，一副很认真听讲的样子，时不时还会来点掌声。几个小人心底叹了口气，娘亲说让他们这几天先忍忍，配合着些，爹爹的父爱需要抒发一下，过段时间就好了。佐伊揉了揉眼，怕是出了什么幻觉吗？明觉余光扫向他，收敛笑意，目光带着不悦。何事？属下来给您和郡主送东西。明觉摆了摆手，佐伊目不斜视，将手中的东西放下，低头的瞬间看了眼那3个娃娃，小郡主也在此，难怪主子这么有耐心。明觉见他打量3个孩子，眼中带着骄傲，悠悠道：你家中可有孩子？佐伊懵了，主子说啥？他孤身一人，家中有没有孩子，您这个主子不是最清楚吗？他摸不着头脑，应道：并无。哦，那很可惜。明觉随手拿起一枚糕点递给了大宝，小家伙软乎乎的，熟练道着谢。谢谢爹爹。佐伊脚下一滑，爹，王爷怎么又多出了个孩子？王爷这是又多了个小主子？明觉仿佛就在等他问似的，目光矜持的淡淡说道：3胞胎都是。佐伊猛地抬起头，目光泛着呆滞。王爷说什么？3胞胎？他家王爷不鸣则已，一鸣惊人呐！这王妃怕是神人吧？一个激动，俯身高呼：恭喜王爷，参见小主子。他这会儿也算是明白王爷为何那般问他了，感情这是在和他炫耀呢。王爷你变了，不过却变得更有鲜活气了，真好。能让他一向清冷的主子压制不住心底的骄傲，这怕是爱到心坎里了。明觉疏解了心底的喜悦，这才正色道：此事先不要外传。他要做好计划，风光地将他和孩子接回府。他们中的任何一人，他都舍不得委屈。乖宝是郡主，虽有恩宠，却无人忌惮。但是大宝和二宝不一样，有些事儿他要提前出手了。通知管家，将府上的产业名册送来。是。陈新月满心愤恨地将书册撕得粉碎，双手重重按在桌沿，面色带着狰狞。竟还有穿越而来的人。他之所以敢这般肆无忌惮地出风头，便自认是最特殊的那个，注定要如那些穿越女主一般顺风顺水。哪想到这个世界竟然还有人同他一样，该死！只一日，现京城谁人不知，这号称京中第一才女的陈家女，竟是个窃他人诗作的，德行欠佳，不堪为才。纵然有为之辩解的，也敌不过苏锦买的水军。真让他带着污名扶摇直上，拽都拽不下来。陈府的正门很是气派，2个高壮的门房一左一右，见来人是大公子，忙躬身上前牵住马匹。只是随后一女子目不斜视，随着大少爷向着府内走去。他们虽不识得，也只当是少爷的客人，低头后退了一步。陈北清一路带他从正门行至后院，严氏的安堂便在这后院最深处。一道男声叫住了心中急切的他：北清，怎么回来了也不去寻为父啊？陈恒景刚从府外归来，心中燃着怒火，正要去寻女儿问清楚这诗词之事，没想这会儿碰见了外出归来的儿子。对于这个儿子，他还是满意的。你这……随着苏锦的转身，陈恒景眼中的惊愕毫不掩饰，他看着这双眼睛。北清，她是……父亲，这是妹妹，当年我下落不明的亲妹妹，正要带她去见母亲呢。陈父张了张嘴，半天没说话，隐晦的打量一番，他故作和蔼道：回来好，回来好啊，为父也算是放心了，日后啊便就留在府上。北清，你安排下人收拾个院子出来。苏锦挑着眉笑着看他一眼，都是千年老狐狸，在这玩什么聊斋呢？当他看不出那眼中的精光，估算他的价值吗？哼，你是？我是你父亲，好孩子，你受苦了，日后为父定会好好补偿你。父亲？我父亲早在10年前便去世了，怎么诈尸？陈恒景心头一梗，没想到他会这般不将他放在眼里，野性难驯呢。你可知自己在说什么？我是你父亲，你敢这般与我说话？
苏锦还没回，那边一女子带着婢女，身姿款款地走来。苏锦定眼一瞧，来了兴致。嘿，巧了，刚来就遇上了，此女正是陈新月。女子朝着陈父微微欠身，这才将目光转向苏锦。她面上温婉的笑意瞬间僵住，不可置信地看向他，垂下的手紧紧握住，仿佛要陷进肉里。你好像很吃惊遇上我，怎么当我已经死了是吗？陈新月，这位姑娘，你怕是误会什么了？我只是觉得你的眼睛有些熟悉，这才会吃惊。是吗？陈父惊得回过神来，上前扶住他，对着苏锦一阵怒吼：你敢出手伤人？雪儿她如何得罪你？你为何要这般狠？为什么没有啊？我就是坏。你给我滚出陈府！我只给你3次机会，你身为苏锦的生父，会让你3次。刚才你已经用掉了2次了，接下来但愿你能好好说话。我们既同为父亲的女儿，自该相互守望，你怎能？你不就是苟合下的产物吗？别说的那么好听，挂在嫡母名下，还真把自己当个人物了。陈新月脸色瞬间变得难堪，面皮仿佛被他撕下来踩踏，整个人再也控制不住，阴狠地望着他。你说我这人就是毛病多，什么都喜欢看对称的。反手一巴掌又抽了过去，完事儿不顾女人的惨叫，陈父的愤怒，苏锦双手环抱，很是满意的点了点头。你居然还敢打我！哎呀，你怎么这么大惊小怪的？反正你脸皮那么厚，我打你2下怎么了？不是想让你适应吗？这都受不了，那接下来还怎么玩？甚是无趣的一个转身，一脚踢在膝窝处，女人砰的一下跪倒在地。苏锦伸出2指掐住她的下颚，逼她抬起头，微用力。女人疼得眼眶泛红，死死地盯着他。陈新月，你逃不掉的，你既让她难过，我可不会让你这么轻易死去。逆女，放开！裴强，你还愣着做什么？快救你妹妹！陈北清没想到苏锦会这般大打出手，联想到他当初说的话，望向陈新月的目光泛着寒意。就算他妹妹不出手，他也不会放过。我妹妹只有一个，她叫苏锦。好，都反了！陈父捂住胸口，气得双目喷火。苏锦手一甩，松开了女人。他望着地上瘫软的人，笑得很是开怀。等我回来找你玩，丝毫不理会身后陈父的咆哮。走吧。陈北清望了他一眼，什么都没问，沉默地走在前头带路。看了眼跟在身后的苏锦，眼中带着喜悦。他轻轻推开了门扉，只见严氏一身素衣跪坐在蒲团上。母亲。严氏闻声转过身来，柔和的面容泛着疑惑。北清怎么这个时辰过来了？母亲，我找到妹妹了，您先别激动，这次是真的，妹妹她还活着。严氏心中一抖，毫无波澜的眼眸忽然睁大，颤着身子，不可置信地望着他。刚才听见北清说找到女儿了，她还活着，在哪儿？她在哪儿？北清，快，你带我去找她。陈北清上前扶住他，帮着顺了顺气，安抚道：母亲，您别激动，我带她过来了。这也是他最怕出现的情况。母亲身体不好，不能受刺激，他本想着先进来将她安抚住，没想到还是低估了他对妹妹的在意。苏锦靠着墙，听见里面女人的叫声，没等陈北清叫他，自己走了进去。他脚步很慢，一步步走向那个愣在原地的女人。严氏抬起头看着来人，泛红的眼眶瞧得不真切。可当苏锦越走越近，眼泪唰的一下就流了下来，无需确认，这就是他的女儿。严氏死死地扣住苏锦的手腕，盯着他的脸猛瞧，纵然泪水模糊了视线，也舍不得眨眼。苏锦抿了抿唇，没有说话，任他打量，心里叹了口气。他要等的那个人终究还是不在了。苏锦见他喘得急促，柔声安抚道：您别激动，有话慢慢说。好，我不激动。怕自己这个样子吓到女儿，赶忙擦了擦泪水，拉着苏锦坐在了一旁的软榻上。孩子，你
这些年过得好吗？严氏眼中闪着紧张，他怕听见不好的消息。苏锦见他缓了过来，松了口气。他这人直来直去惯了，最怕这种温情场面。想了想，如实道：挺好的，没被苛待，不受委屈。随即回忆了原主小时候的事情，与他一一道来。他说得很细，没有选择只报好不报忧，真实而琐碎。苏锦话语中的日常一点点填满了严氏的心，仿佛自己亲眼见证了女儿的成长。他眼中泛着泪光，却笑得很开心。他这一生圆满了。母亲这辈子还能见到你，知足了。你娘是个好人，是我这一生最感恩的人，我想当面谢谢她。苏锦看了他一眼，没有立即答应。我先问下，他娘秦氏平日看着大大咧咧，为人强悍，但是心底却很软。他不想让秦氏哪怕有一丝的不顺心，毕竟人的心本就是偏的。严氏闻言不仅没有失望，反而很是欣慰地望着他，笑着应着：好。我想知道当初发生了何事，才会导致苏锦流落在外。严氏虽有些困惑他的自称，却也没在意，望着女儿，再看看一旁同样疑惑的儿子，叹了口气，缓缓道来。陈北清眼眶泛着红，这些年早已猜到母亲这般是为了自己，他想过带母亲离开，却被母亲断然拒绝。他刚想出言，苏锦却直截了当道：你想离开吗？只有你想与不想，不论其他。严氏抬眼望着他，看着他眼中的自信，点了点头，随即很快摆手道：我如今这般也好，日子很是清静。走吧，我带你离开。苏锦站起身，向他伸出了手，没理会他后面的话，违心之言罢了。陈北清朝着严氏鞠了一躬：母亲，以前的日子您为他人而活，之后的生活我也想能成为您的依靠。他如今在兵部任职，虽官职不高，却也会努力为母亲撑起一片天。严氏看着自己的一双儿女，眼中带着别样的光彩，将手搭在了苏锦的掌心，坚定道：好。纵然之后一片坎坷，他也不愿让他们失望，他的孩子都很好。苏锦见他应下，指挥着婢女将东西都收拾起来，毛都没留下一根。看着婢女归置的东西，苏锦挑了挑眉：就这还有吗？嫁妆在老夫人手里。他并不在意那些。原来这就是世家大族的底蕴，还真是特别棒呢。他没有说话，牵住严氏的手向外走去。一群仆人手里持着棍棒，在管家的带领下气势汹汹地走来。当看见苏锦的瞬间，为首之人喝道：就是他，老爷说的人就是他，将他拿下，快！陈北清见状，挺身将他们护在身后，呵斥道：我看你们谁敢动他！大公子，对不住了，这是老爷的命令。手一挥，仆人们面色凶狠地冲了上来。苏锦看着这群菜鸡，有些无语。瞧这气势凶猛的，真以为他们自个儿被威震天附体了吗？他伸手拽住陈北清道：护着他，我来。小姐，你……严氏想拉住他，还没碰到一脚，人已经闪出去了。朝着来人胸口一踹，连带着身后的人一起飞了出去，转了转手腕，夺过木棍，目光森冷，咧嘴笑道：打狗还是要用棒子。说罢，手中的木棍狠狠一挥，朝着来人就是一顿狠揍。顿时整个长廊惊起一片惨叫。他将木棍朝着地上一丢，厉声道：滚去通知你们的主子，在府上等着。严氏捂住嘴，目光从惊愣变成了骄傲，眼中犹如聚集了星光。小姐好厉害呀！这是他女儿。陈北清面色复杂地看着他，这妹妹未免也太猛了，让他这哥哥毫无用武之地呀。苏锦抬眼笑了笑：走吧，既然人家来请了，咱们也不好拒绝，不是？他会让他明白什么叫请神容易送神难。陈府新雅院内，陈父面色心疼地看着面前双颊肿得老高的女儿，焦躁地踱着步。他在等下人将那个野丫头绑来，从没人敢这般不把她放在眼里。陈恒景越想越气，听着耳边啜泣声，压下怒火，安抚道：月儿，为父定将他捉来，给你解气。陈新月死死地低着头，眼中的怨毒犹如实质。那个贱人，我要杀了他！
他忍着恨意，带着哭腔柔声道：“谢谢父亲。”父女二人还在温情，院外管家被人扶着一瘸一拐地走了进来，入目看去，面上竟没一块好皮，怎么会这样？老爷，奴才办事不力，那女子着实厉害，府上10多个好手皆被她打伤了，她还让给您带句话。蠢货，这点事儿都办不好。她说什么？快说。那女子说，让老爷您在府上等着。义女，她真是好大的胆子！去，给我将府上的护卫都召集起来，我不信她还能反了天了。管家双眼一亮，应了是，被人搀扶着离去，脚下的步子都快了许多。这边的名爵午间刚将崽崽们哄睡，自己来到书房处理着公务。王爷，有消息传来，陈新月不知得罪了何人，竟将他剽窃他人施作之事捅了出去，如今已是满城皆知。这些事我早就知道，让试探他的人停手吧，不必再探。还有其他的吗？是。他这几年为了找出那女人前世的秘密，暗中一直派人盯着，期间安排了多种意外，却都被他好巧不巧地躲了过去，运道着实惊人。但除此外，并未发现前世那些稀奇之物。如今他也不想再探，准备将人解决，因为现在他有了更重要的事情要做。想到此，面上划过一抹柔色。据安卫来报，陈新月在府上被一女子打伤，如今城衡警调动了所有护卫，正前去拿人。何人所为？此女子名为苏锦，是被城府大公子带入府内的。你说她叫什么？左一神色一惊，躬身回：王爷，陈家大公子唤她苏锦，无力极高，带人给我将陈府围了。名爵脸色一变，眼中带着狠厉，几步向着外间走去。左一擦了擦额角的冷汗，从没见过他家王爷这般愤怒。那女子忽的想到一种可能，他好像从没问过女主子的名讳，莫非？左一不敢耽搁，脚下生风前去调人，这陈府怕是要完。苏锦还不知他家夫郎已经在赶来的路上，他这会儿正叉腰笑得开怀，看着脚下倒了一片的护卫，朝着唯一站立的人招了招手。那护卫见此，面色惊惧，抖着腿连滚带爬逃得飞快。苏锦嗤笑一声，带着闪着星星眼的严氏和目光已然呆滞的陈北清，朝着陈父所在的院子而去。我又来了，就问你惊不惊喜，意不意外？陈父被这突如其来的声音吓得魂儿都飞了，陈新月也顾不得敷脸上的伤，猛地站起身，连连后退了几步。怎么没想到是吗？你是想问哪群护卫啊？哦，他们累了，都在院外休息呢，你要不要去瞧瞧？他没想等他回答什么，拿起后方桌上的笔墨，啪一声重重拍在陈父面前，冷漠道：写和离书。陈父被气得已经说不出话了，脑子快要充血。此时听他这般说，攥着手就要打上去。苏锦一把将他挥开，厉声重复道：写和离书。你可知你在做什么？严氏离了陈府，他什么也不是，将军府早已败落无主了。你就算不为你母亲想，你也要想想你自己。陈府能给你的，原是你在乡野所不能想的，尤其是亲事。陈父原以为他提到这些，苏锦会有所动，毕竟一个女子一生最重要的便是有门好亲事。心里刚缓了口气，便见他走向了月儿。苏锦饶有意味地看了他一眼，他这人最讨厌听不懂人话的，狞笑一声，忍着刺耳的惊叫，犹如拖死狗般拖着陈新月来到花丛里，按住他的头悬在空中，只一点儿便要接触到那细细密密的刺。不要，父亲，快救我！你到底要怎样？苏锦瞥了他一眼，一副你明知故问的样子。陈父怎么肯写这些？和离书对于他来说，那是犹如耻辱般的存在。紧握着手，神情带着狰狞。苏锦可没耐心这般等他，手下一个用力，将人扎进了花丛里。陈新月身体抽搐着，惨叫一声高过一声。苏锦厌恶地将人整个丢了进去，没再理会，转身目光悠悠地望着陈父。陈父一惊，这次终于学乖了，什么也没说，抖着手拿起笔墨写了起来。
苏锦满意的点了点头，双手怀抱，在心里叫着系统。筒子，舒服一点没？舒服。宿主，你好帅呀！我要是男子，我就嫁给你。你休想！我就缠着你，宿主，遇见你真好。苏锦没理会这小蠢蛋，摇了摇头，听着他的笑声，忍不住自己也笑了起来。老夫人今日在府上吧？你给我滚出去！苏锦翻了个白眼儿，他是那么听话的人吗？不是啊。你除了无能狂怒，还会什么？你没叫过我都听烦了。有本事的人那叫发脾气，你有资格吗？说完，不顾脸色涨红的陈父，大步朝着外面走去。严氏不愿再见到陈父，故陈北清陪他在凉亭里等待。见他面色有些发白，苏锦叹了口气，没说什么，将和离书往他手中递去。都结束了。严氏微颤着手，定定地望着，瞬间红了眼眶。他抬头望着天空，深吸了口气。是啊，都结束了。走，带你拿回自己的东西。我的东西？嫁妆吗？随即好笑地望着女儿，原来她还记着呢。她虽不在乎，却也心感慰藉，自不会扫了女儿的兴致。陈北清抿了抿唇，眼里带着些骄傲。小锦比他这个哥哥厉害。老夫人不好了，大老爷出事了！胡说什么？府上的护卫都被来人打伤了，大老爷这会儿也被堵在了宅院里。老夫人面色一惊，竟有人敢来陈府闹事，这人是吃了雄心豹子胆了。是人去一趟官府，定要让那贼人伏法。方嬷嬷面色犹豫，想着外面躺了一地的护卫，颤着身子应是。陈老夫人显然没将这事儿放在心上。苏锦一把扯掉珠帘，还没让陈北清过来，故意将人使唤了出去，自己拉着严氏走了进来。婢女挡在身前，呵斥道：“你是何人？竟敢乱闯老夫人的寝院！”苏锦可没工夫跟他费口舌，将人猛地推至一旁，厉声道：“她的嫁妆在何处？”陈老夫人看见苏锦身后的严氏时，双眼一眯，胆子瞬间就大了起来。严氏，成何体统？你这是反了天了！他以为面前的严氏还是当初那个任他拿捏不敢还手的女人，瞬间摆起了婆母的架势。定眼一瞧，面前的女子也很是眼熟，这二人，你是当初丢了的那个孩子？他神色傲然，上下打量着苏锦，很是瞧不上。刚回府就这般没规矩，没父母教养的东西，见了自己的祖母这般放肆，陈府可容不下你这般的嫡女。听他提到父母，苏锦眼中闪过一道寒光，他想也不想，一巴掌将这嘴贱的老货抽翻了过去。本想跟他好好说话的，毕竟他不喜欢对老人动手。看着软榻上杀猪般鬼叫的人，他沉声道：“嫁妆。”陈老夫人面色惨白地望着他，脸上带着一股难以言表的盛怒。在苏锦森冷的目光下，他咽下堵在喉咙的腥意，抖着手指着贴身婢女道：“去库房拿给他。”苏锦拉着严氏坐下，目光在华丽的内室瞧了几圈，眼中突然闪过一抹坏笑：“看看可有少的？”“少了9成。”老夫人犀利的目光猛地射向他，刚想怒骂，却死死地忍了下来，转头询问下人：“许下的您都赏出去了？”他掠过苏锦，眼睛扫向严氏，希望他能使点抬举。苏锦端起桌上的茶盏，重重地砸在地上：“那就去要回来，不问自取变为贼，这点道理不懂吗？”陈老夫人先是被打，如今又被这般羞辱，面色铁青，虚抚着额头，倒在了软榻上。老夫人晕倒了，快叫大夫！苏锦面含讥诮，瞧着这一幕，手一摸，悄咪咪掏出一根绣花针，狰狞一笑，朝着他的虎口猛地扎去。老夫人一个抽搐，在疼痛中醒来，睁眼见到的便是苏锦阴恻恻的笑脸。人老了，花样还挺多，想赖掉嫁妆，门儿都没有。老夫人差点吐出一口血，恨恨地瞪着他：“去将2老爷、3老爷都请来。”众人来得很快，
陈家2房3房的人很快都出现在此。众人见老夫人面色铁青，再联想到来时下人透露的消息，看着苏锦的目光有些吃惊。苏锦淡淡的扫了一圈人，这张单子上的东西，我不管你们用什么方法，半炷香内我要看见一个不少，否则……说罢，他一个抬腿，砰，一个雕花凳整个变成了碎渣。众人脸上都有些讪讪，互相对视一眼，没吭声。只有陈二夫人脸色泛红，低声说了句：“我们这就回去找来。”苏锦头也不抬，掂着腿，百无聊赖地等着，心里已经暗搓搓计划着今晚和系统来此干票大的，也算是收点利息了。老夫人，大喜事！这次那贼人定跑不了了，贵人进府了。厉王殿下不知道哪里得了消息，带着侍卫已经将府上围了起来。那可恶的贼人，这次怕是插翅难逃了。陈老夫人激动地连连叫好，定是厉王看中他家恒景才会这般出手。但愿一会儿你还能继续嚣张。刚才像是听见了他家夫郎的名号，厉王。那是，我们家老爷可是朝中重臣，得厉王殿下赏识，那是再寻常不过了。苏锦嘲讽地看他一眼，没有理会，面上扬起了笑意，故意和系统炫耀道：“这男人就是粘人，才1日未见，这就追来了，啊，真是拿他没办法。”系统盯着这份强塞过来的狗粮，一脚将之踹翻。宿主，我不是人，但你是真的狗啊！苏锦给系统喂完了狗粮，很是满意。见严氏神色不对，安抚道：“放心，自家人。”小锦在说什么？若王爷怎么能成自家人？嘴唇动了动，见女儿心中有数，还是忍下了疑惑，没有多问。半道便见厉王带着侍卫一身威严地阔步而来。陈恒景心头猛跳，连忙跪下行礼：“厉王殿下，您这是……苏锦呢？”陈恒景反应一瞬，才想起这正是那个逆女的名讳，厉王不会是来捉拿他的吧？瞧厉王脸色便知，找他不会有什么好事儿。真是祸害，如今还要连累陈府。殿下，那逆女与府上绝无关系，您要杀要剐请随意，我这就带您去找她。身后的左翼瞪大了双眼，看这位陈大人像是在看什么稀有物种，当着王爷的面骂他媳妇儿，好胆色！明觉的面色犹如镀上了寒霜，凌厉的目光直直盯着他。说他，你也配？陈恒景连滚2番，捂着胸口一阵咳。待想清厉王所说的话，心头巨震。怎么会？他逆女怎会有如此运道？不敢置信的抬眼望去，当对上厉王那森寒的目光时，心下一抖，晃了晃身子，重重的跌坐下去。完了！正当苏锦等得不耐烦时，陈家几房的人慢吞吞地将东西凑了出来，一番核对，还是少。哼，真是不打到位不知道老实啊！正想上去揍人，忽然外面传来一阵脚步声，听人数还不少。转身看去，男人正定定地望着他。苏锦赶紧捋平袖口，脚步轻快地朝他走去。明觉视线上下打量了他一番，松了口气。你怎么？二人同时出口，又同时顿住。苏锦见此，瞬间笑弯了眼，悄悄挪到身前，一点点勾起了他的手指。明觉一僵，下意识躲了躲，带着些不自然，心下无奈，却慢慢的软了下来，任他拉着。你担心我啊？明觉这次没有避开视线，认真的望着他，轻轻的嗯了一声。放心吧，还没有我虐不了的渣。男人嘴角带着一丝笑意，他好像随时随地都想在自己面前表现一下。他忍住笑，正色道：“还有什么要解决的吗？大宝他们该醒了。”苏锦也没客气，将事情转述了一番。拿了东西便走，我让人去办。佐伊，带人将东西找齐，只可多不能少。佐伊暗搓搓瞥了眼苏锦，赶忙低下头应是。看到那个神仙女主子了，嘿嘿，般配。严氏这会儿也走了过来，苏锦连忙放开手，正经道：“让大哥先带您回将军府，东西我让人送去。”明觉朝着严氏微微颔首，严氏猜到来人，就要俯身行礼：“夫人不必多礼，
苏锦笑了笑，没有要解释的意思。这一边的陈老夫人见到苏锦站在一气度非凡的男子身旁时，终于认清了现实，他们陈府竟得罪了厉王。想到此，老夫人再也受不住打击，一个心梗晕厥了过去。一群人在经过一处小院时，苏锦的脚步突然顿住，深深地望了一眼。怎么了？没什么，就是在想什么时候将人。明觉没有因他话里的冷酷而惊奇，面色平淡道：谁啊？就是这府上的一女子，陈新月。她欺负你了？倒也不算，我和她的恩怨比较复杂，本想着再折腾折腾，有些腻味了。系统最近也恢复了精气神儿，我来解决吧。这个女人运道极强，不是那么容易杀的。他不想让苏锦受伤啊？你确定她运道强，像大宝那样吗？他觉得这菜鸡挺好捉的呀，一虐一个准儿。他们说的是同一个人吗？你怎么知道他不好宰？他招惹你了？嘿呀，这小菜鸡还挺能惹事儿啊，这可忍不了了。苏锦没等明觉回答，脚步一个转弯，撸起袖子就是干。转身望着女人气势冲冲的背影，他摸了摸胸口，有什么仿佛要溢出来一般。这架势是去帮他报仇吗？男人的眼睛像藏了星光，嘴角再也控制不住，疯狂向上翘起，阔步跟了上去。小姐，你忍着点儿。婢女忍住颤意，一点点帮他拔着倒刺，本就红肿的面容更是密密麻麻渗着血珠，也没有一块好皮。然而此时的陈新月却格外安静，仿佛感受不到疼痛般一动不动的。可他那双满含血丝的眼睛却直直地盯着婢女，婢女被吓得面色惨白，不敢再看。为什么不敢看我？问你为什么不看？不等人回答，神色癫狂地拿起一旁的剪刀，向着婢女白皙的面庞狠狠扎去。他惊恐地险险避开，却也留下了一道深深的血痕。婢女摇头惊叫，跌坐在地，哆嗦着往一旁缩去。眼看小姐就要再度扑上前，她吓得闭上了双眼。就在此时，一枚银子猛地射向了女子的手腕，剪刀应声坠地。陈新月闷哼一声，赤红着双眼看向门外。为什么？苏锦知道他问的是什么，可他又凭什么要回？深知反派死于话多的真理，布满杀意的眼眸毫不掩饰，掐着他的脖颈，一点点将人提了起来。陈新月的痛呼戛然而止，开始拼命挣扎着，面色越涨越红，猩红的恨意直直地望着苏锦。他不甘心，他好恨，她是穿越女主，她还有好多事儿没有实现。可自从这个女人出现后，一切都不一样，命运像是同她开了巨大的玩笑。明觉站在门外，薄唇紧闭，怔愣地看着眼前一幕。前世不可一世犹如天柱的女人，此时被掐着脖颈，没半点反抗的机会。她的目光半点没有分给那个女人，一动不动盯着苏锦的背影，怎么也移不开视线。她像是自带光芒，护着身边的每一个人，包括他。明觉摸了摸胸口，如此直白而热烈的感情，他知道自己沦陷了。苏锦掐住女人的手越缩越紧，他要让她一点点感受死亡的恐惧，他的夫郎无人能欺。苏锦冰冷的目光划过她瘫软的身体，厌恶地甩了下去。抬眼看见门口的男人，忽然想起他曾说过的话，这女人的运气很是诡异。瞥向一旁的剪刀，抬起手利落地给他胸口补上了一刀。一旁目睹这一切的婢女早已经吓傻了，抱着身体不住地颤抖。苏锦俯视着她，淡漠道：你看见了什么？没，我不知道，我什么也不知道。说罢不再看他，反正待会儿会有人来处理。收拾好情绪，朝着男人挑了挑眉，给他一个放心的眼神。他以后再也害不了你，以后我罩着你啊。明觉心神一动，女子的脸明媚自信，带着些张扬，却格外真诚。这次他没让苏锦主动，深邃的眼眸闪过柔情，上前牵住了他的手，轻轻地应了一声：谢谢你走到我身边，赐予我所有的幸福。苏锦悄咪咪地瞅了一眼两人交握的手，咧嘴一笑，妥了，嘿嘿，这次是飞不了了。明觉拉着他，眼神朝着暗处一个示意，很快有人影闪进了院落。苏锦感知到，抬眼看了一眼，笑了笑，本打算让廖青过来解决的，线下倒是省事儿了。此
此时佐伊站在原地等候着，见主子过来，想也不想的疾步走去，却被2道锐利的视线吓得顿住。明觉眉峰紧锁，瞪了他一眼，苏锦也暗搓搓的怒视着他。佐伊心里一慌，不明所以，待看到2人紧握的双手时，咽了咽口水。我不该在这里，打扰了，告辞。脚下生风，一溜烟儿便没了人影。苏锦咳了咳，假意道：估计是肚子疼。明觉扬起嘴角，紧跟着嗯了一声，拉着他慢慢的走在小道上。苏锦心里的小人儿抓耳挠腮，疯狂的叫着系统。系统，快帮我找找恋爱秘籍。我现在要说点什么？我捅子可没那么好哄。苏锦问完系统没多久，便想到一个绝妙的主意，遗憾地松开了明觉的手，朝着假山一掌劈了过去。完事儿挺着胸，眼里闪烁着小星星，期待地看着明觉，瞧他这爆棚的安全感，跟着他妥妥的。明觉眼神带着些无奈，看出他这是又在向自己展示能力，忍住笑意。这爱炫的性子怎么就这么让人喜欢呢？明觉勾着嘴角帮他拍了拍手，像哄崽崽们一样。很厉害，走吧，以后还想玩啊，便让府上多建几座假山吧，碎了就再见。男人细碎的话语带着柔意，拉着女人走出了陈府。姑娘，这是刚开业的铺子收益，反响极好，比这丰源县市翻了数番。只是有不少在打探这酒水方子，怕是将要不太平。没事儿，但凡出手的都给我剁了，来一个宰一个。是。鸣沙阁如今发展较稳，虽不再接受刺杀，却培养了一批自己人，在依着姑娘的手段护住产业不在话下。郊外的田地也已买下，包了一座山头，作物种子已经种下。苏锦摆了摆手，没再过问。这些人都是一路跟自己过来的，有些事儿根本无需交代。他现在执意想把聘礼凑够，这些年倒是赚了不少，但对于天下之主的皇家来说还是不够看，他得再想想办法。这男人要早点划拉到碗里，他才能放心。主子，管事已经整理清楚，府上的产业都在此，您看。除了宫中预留，将这些全都归置出来，整理成册。再多去置办一些田地庄子，一起送来。佐伊点头应是，见主子把家当都拿了出来，面色还泛着柔光，心头有些了然，难得八卦地问了一句：您这是要迎娶女主子了？明觉抬头看了他一眼，敛住笑意，故作平淡道：恭喜王爷，您放心，我这就带人去归置。明觉给了他一个赞赏的目光，起身走了出去。想到今日的故事还没讲，想必3个孩子都等着急了，他不由加快了步伐。而此时的崽崽们像往日一样乖乖等在院中，乖宝小手背在身后，迈着小步子来回转悠，不知想到什么，重重地叹了口气。他胖手戳了戳二宝：你去和爹爹说。二宝小眼神一瞥，不理他。乖宝见此，又悄悄移到大宝身前，眨巴着眼睛望着他。大宝小小的人儿盯着妹妹，咧嘴一笑，软糯糯的，就是不说话。就在此时，明觉走了进来，面色柔和地问道：要和爹爹说什么？3个崽崽互相对视一眼，小脑袋摇得飞快，齐声道：想听爹爹讲故事了。妈，明觉看着他们期盼的小脸儿，扬起了嘴角，笑着应道：好。既然孩子们爱听，那他就派人多找一些来。苏锦换上夜衣，刚踏出房门。你要去哪儿？被逮住喽！系统幸灾乐祸的嘿嘿直笑。苏锦怀疑这筒子是故意的，并且还有证据。他掩了掩面，企图蒙混过关。明觉也不说话，就目光这么悠悠地看着。苏锦见此，破罐子破摔，光棍道：去当贼要怎么义气啊？男人看了他一眼，叹了口气道：走吧。咋的？当贼还带家属呢？他见男人面色坚决，想了想也没反对。算了，大不了分他一点。2人一路来到陈府院外，自己先起身越了过去，苏锦紧跟其后。他直冲老夫人的院落，库房的设计很隐蔽，外间还有下人值夜。苏锦手里捏住2块石头，一左一右飞射而出，只见那2人闷哼一声，软软倒地。
明觉瞧他这熟练的架势，抿了抿嘴角，眼中有些复杂。苏锦本是得意，忽然想到什么，转身面色正经道：“我也是第一次做这事儿，平日里从不偷鸡摸狗。”像是怕男人误会，就差拍胸脯保证了。明觉上前捏了捏他的脸，笑得无奈：“知道了，快点，看上什么尽管拿。”就当是补偿他家王妃白日里受的惊吓了。就算不如此，陈家他也没想放过，能让他开开心心，也算物尽其用了。苏锦暗搓搓看了他一眼，这男人怎么越来越喜欢动手了，显得他很不主动。那你在外给我放风，我去就回，乖。苏锦拍了拍男人的肩膀，没等他回答，转身闪了进去。他可是要往系统空间里塞的，自然不能被人看见。明觉从没想过有一天他会沦落到给人放风。苏锦这边收得欢快，一边拿还不忘现做个包袱，使劲往里面塞，总得做个样子。宿主，差不多得了。啥？你还要珠宝？要什么珠宝啊？你这筒子人不大，还挺贪心啊！说着，顺手将远处的一箱子珠宝首饰收了起来。系统心累的卸下宿主刚甩来的锅，悠悠道：“宿主别塞了，空间不大，快满了。”苏锦闻言望着快空了的库房，也不留恋，挑起包袱，利落转身，扭头看着外间老实站着的男人，满意的点了点头：“真乖。”将手里的包袱往他怀里一塞道：“喏，见者有份儿，以后再搭档啊。”明觉看了看他，再瞅了眼怀里的包袱，面色有些僵，神色复杂，悠悠道：“那谢谢啊。”“不用，走，收工，回去休息。”二人悄无声息的来，又悄无声息的走了。严氏神色有些恍惚，自方才得知自己的女儿已经有了孩子，并且还是3个，他惊得这会儿还没缓过神。我跟你说呀，这3个孩子那是一个赛一个的聪明啊，机灵着呢。他抬眼看秦氏，不似在玩笑，直到来到院前，他方才定了定心神。秦姐姐，你帮我看看，我这可有什么不妥的？我心里有些忐忑，他怕自己会不受孩子们喜欢。好着呢，3个孩子都很懂事儿，放心吧。二宝抬眼望去，见来人是秦氏，很是规矩的走上前唤人：“姥姥。”随即他将视线转向另一人，带了丝疑惑。他虽不识来人，却下意识带了些好感，因为他的眼睛很像娘亲。大宝和乖宝呢？二宝悄咪咪朝着一旁的室外看了一眼，秦氏了然，这是又逃课业了，自己3两步朝着那边走去。他倒要看看这2个小家伙又在捣鼓什么。乖宝表情十分严肃的咻咻咻朝着大树射去，小奶音带着欢快：“咦，我这次射中了！”大宝咧着嘴，小胖手赶紧给妹妹鼓掌：“妹妹最棒，小意思。”很是爱炫的小家伙，虚荣心得到了满足，拿着小弓箭咻咻又是2箭。想到爹爹说明日要带他们去学习骑射，小小的人儿控制不住满心的期待，他一定让爹爹看看自己有多厉害。大宝，你也来，我叫你哦，明天爹爹一定会夸你的。乖宝小手有模有样的帮他握着弓箭，刚摆好架势，秦氏从旁边走了出来，无奈道：“你们2个课业没做吧？”姥姥，是我拉着大宝出来的，你别告诉娘亲好不好？娘亲要打屁股就打他好了，反正他皮实着呢。秦氏笑得无奈，没说什么。在2人没有注意到的地方，大宝趁着刚才的姿势，小手一松，咻的一声，箭飞了出去。好巧不巧，正中树心。小小的人儿弯着眼角，什么也没说。3个崽崽排排站，看着眼前面露震惊的女人。这是你们娘亲的亲生母亲，以后就叫外祖母。秦氏为人性子直，丝毫不含糊。他知道3个崽崽虽小，却都很聪慧，将事情大致说了一番。3个小家伙互相对视一眼，齐齐道：“外祖母好。”就凭这长得像娘亲的眼睛，就错不了。严氏已经呆住了，尤其是看向乖宝时，这个孩子，这都是他女儿和厉王的孩子。听着孩子的话音，严氏立即回神：“乖，
好，好，好。他现在真是好的不能再好了，他这女儿也太厉害了。明觉正准备出门，便被女人一个推力推回了室内。苏锦盯着他来回看着，眼看视线越来越往下，明觉额角轻跳。怎么了？据说你不能生育，这看着不像啊。明觉得知是这事儿，复杂的看了他一眼，清冽的嗓音不急不缓将事情道来。感情他还挺会卡点儿，但凡再晚一点儿，崽崽都没了。知道是谁做的吗？虞国的人已经有眉目了。苏锦脸色一暗，将此事记在了心底。想起他的毒，系统的解毒丹应该能起些作用。若是不行，那只能等到系统升级再兑换更高级的了。手腕一翻，素手捏住一枚药丸送到他嘴边。男人没有犹豫，薄唇微动，就着他的手含在了嘴里。这么信我啊？喂你毒药你也敢吃？因为我知道你不会。哎呀，怎么就这么招人稀罕呢？想也不想，踮起脚尖，朝着男人如玉的面颊轻啄了口。完事儿，偷瞄了一眼，趁人呆住，他脚步飞快地向着外间走去。嘿，没白来。明觉看着撩完就走的女人，神色带着些无奈，嘴角却不自觉扬起了笑意。隔日，3个小崽崽换上了骑行装备，背着小弓箭，身板挺得直直的。明觉望着期待已久的小家伙，一声令下，出发。3道小奶音齐声道：是。苏锦悄悄蹭到后面，跟着大声应和：是。明觉目光悠悠地望了他一眼，女人见此，笑得更灿烂了。这里的小马自己去选吧。 3个崽崽一听，小短腿跑得飞快。苏锦对骑马没有兴趣，懒洋洋地靠在一旁的树下，随他们折腾。乖宝首当其冲，选了匹枣红色的小马驹，胆子很大，小手不时地摸摸它。二宝则是要了一匹黑色小马，第一眼他就看中了，黑的真纯粹，背着小手越看越满意。大宝却很随意，摸了摸身边离得最近的棕色马驹，软软道：爹爹，我想要这个。明觉有些诧异，轻声道：大宝为什么选这个？这个马场所有的小马驹都是他从上千匹千里良驹后代中选出来的，唯独这一匹是特例，没有极好的血脉，却是一众马驹中速度最快的，性格也极其温顺。见爹爹盯着他，大宝认真道：我觉得他最棒了。好，他家大宝眼光真好。明觉带着崽崽各骑行了一圈，教他们如何照料马驹。孩子们都还小，他会多带他们见识不一样的事物，却不必样样精通，只愿他们每天都充满活力，这样便好。爹爹，乖宝会哦。说罢，手握住小弓箭，朝着不远处矮小的草坝咻的一下射了出去。虽没有正中红心，却也在靶子上了。仰着头，甜甜地看着明觉，乖宝厉害，是吧是吧？我可厉害了。二宝见妹妹这样子就能被夸，回忆着妹妹方才的角度姿势，射出的位置不偏不倚，刚好就在乖宝原先的位置。小家伙已经做好被夸的姿势，暗搓搓等待着。这些日子，他早已发现小儿子不仅脾性像他，连这过目不忘的本领都一样。想必他父皇得知这孩子的存在，定是会欣喜若狂。男人毫不吝啬的一顿夸赞。当他转向大宝时，半点没有要上前展示一番的意思，正在给他妹妹吹着彩虹屁。大宝，来，爹爹教你。握着大宝的小手，一点点教他摆好姿势，就连一旁的2个崽崽也都围了过来，拍着小手在替他加油。苏锦一步步走上前，摇头笑了笑，他家大宝怕是要惊人了。只见他往前看了一眼，小手一松，咻的一声正中红心。大宝，你好厉害呀，像娘亲那么厉害。二宝包子脸带着欣喜，以后再也不用担心大宝软包子似的被人欺负了。明觉上前摸了摸他的小脑袋，他这大儿子比乖宝更像是小姑娘，喜欢害羞，整只崽崽都软乎乎的，脾气极好，日常却很护着妹妹，是个一眼就让人心底发软的孩子。苏锦见男人眼中带着骄傲，挑起男人放在一侧正常的弓箭，得意地看了他一眼，很是随意地拉满弓，素手轻轻一放，不远处一枚果子坠落在地。崽崽们很是给面子，立即拍起了小手，吹嘘了起来。女人享受了一波，很是满意的理了理衣摆，眼神瞥向一旁的男人，
疯狂暗示你最厉害。看着一大三小如出一辙的笑脸，男人冷峻的面容笑得无所顾忌。这是他的4个宝贝，都需要哄着，他却甘之如饴。你们听说了吗？陈家嫡女就是那个曾经的第一才女陈新月死了。啊？怎么会啊？兄台说道。我听陈府的下人说是自杀呢，怕是因为抄袭他人诗作，无颜见人喽。可惜啊，可惜。邻座的一男子听完这些，若有所思，起身朝着楼上雅间走去。大皇子，确如传言那般，这陈府的嫡女逝去了。大皇子面色带着些惋惜，他早已看上这名动一时的陈府嫡女，只等纳了王妃，便将人接到府上做个侧妃。算了，只当他没那个命。这京城新开的百味坊，打探出来没有？背后是何人？回大皇子，明面上是一位廖姓男子，至于后面有没有主子，属下还在探。将人给我请来。哪种方式请？那就看他识不识抬举了。是，属下明白。姑娘，归来路上受锁，怕是有人按耐不住，要出手了。何人所为？来人只说请百味坊东家一叙，我等还未反应，便要上前带人，举止很是无所顾忌。走吧，既然人家来请了，我们也不好避而不见，会会。他要看看是哪个狗东西比他还嚣张。这厢收到消息的大皇子却没有亲自来，在他看来，这种商贾之人还不配得到他的重视。定安侯府2公子吕虔一向是帮着大皇子处理产业之事，刚踏入雅间，便见女子正百无聊赖地盯着桌面，见有人来，轻瞟了一眼，很快便移开了视线。而原先打过交道的廖平，此刻却站在这女子身后，一副守卫的架势。在下吕虔，不知姑娘名讳？看着廖平的架势便知，这主事之人定是这位姑娘。一周身镶满金丝的锦扇缓缓打开，做事潇洒地挥动2下。哎，是谁在装逼？好刺眼呐！吕虔嘴角的笑意猛地僵住，眼中带着不可思议，手中的折扇再也挥不下去。这位姑娘，你此番既然过来，想必是有意合作，不知这酿酒秘方可否愿意出让啊？那我倒是想知道，你们能出什么价作为交换？姑娘可知，这世上不是所有的东西都能用金银交换的，比如未来，比如家族前程。我算是听明白了，合着就是想空手套白狼呗，不要脸就不要脸，还说得那么好听。但凡你直接上来抢，我都敬你是条汉子。明日午时，让你的主子亲自来。智障玩意儿，浪费他的时间。吕虔被他这突如其来的暴躁惊得愣住，不仅不生气，盯着女子消失的背影，眼睛越来越亮。府上的女人竟从没有这一款呢，哼，有意思。他真这般说？一个女人竟敢这般大胆？派人将他绑了，这方子他是不交也得交。大皇子，要不明日属下再劝说一二。此女子性子很是刚烈。你这是看上了？也罢，明日我只要方子，人随你。定安侯府作为他的外祖家，自是一心向他。对于这个帮他经营产业的侯府2公子，这点脸面还是愿意给的。吕虔躬身谢过，脚步带着快意。少年自由少年狂，生死山河听脊梁，看江日月在丈量，今朝为我少年郎，敢问天地。苏锦看着院子里耍着木剑的一大三小，笑着摇了摇头，4双眼睛齐齐望着他。我就来看看，等下出去。今日你们去外祖母家可要乖哦，娘亲办完事就去接你们。 3个小家伙稚地看了他一眼，齐齐点头。女人很是满意的俯下身子，朝着崽崽们小脸挨个亲了一口，可能是亲顺嘴了，起身瞬间在崽他爹脸上也来了一口。明觉懵了，苏锦也有些懵，他要说他不是故意的，有人信吗？3双大眼睛又亮晶晶地盯着爹爹的脸，小脸带着些跃跃欲试。这是意外，你们3不准学。 听见没有？这男人只能我来请，咱也不行。明觉就这么看着他，满脸的纵容。
还悄悄给几个孩子递了个眼神。3个小家伙避开娘亲的威胁，小短腿哒哒哒向外飞。只准自己亲爹爹，却不许我们亲，娘亲好霸道啊！明觉见他想追上去，赶忙将人拉住。好了，他们都很乖的。今日是有什么事吗？他知道苏锦有自己的产业，并且做得十分惊人。这个女人和他所知的所有人都不一样，自强自信，没有一丝一毫想要依靠他人。他尊重她。今日啊，会去一个蠢货，总要杀只鸡给猴看看才行。昨天那只的主子就挺好的。若是有事，就来寻我。苏锦点了点头，看着他笑得很是开心。他知道男人是在担心他，就算自信能解决，也不想拒绝他的好意。小心！驾车的廖平闻言，瞬间面色警惕地看向四周，一枚利箭直直地向他射来。姑娘！自己一个闪身躲了过去。苏锦歪了歪头，心里有了猜测，看来是昨天那狗东西提前动手的。他转转手腕，跳下了马车，见一群黑衣人手持大刀就要冲上来，咧嘴一笑，来了兴致。一人影骑着马从远处冲了过来，只身挡在他面前，大叫着：姑娘，你快走！苏锦觉得自己的智商受到了侮辱。系统，你说他这是侮辱谁呢？我看起来很蠢吗？这么狗血的救人剧情，明摆着设计好的呀！这个自称吕钱的男人是哪来的自信，认为他会信？小弱智的心思我们哪里猜得到？可能他这会儿还觉得自己风流倜傥，你已经被他迷住了呢。吕钱挥舞着佩剑，打得专注，一副武艺非凡、势不可挡的样子。一群黑衣愣是没伤到他分毫，配合得很是卖力。苏锦朝着廖平打了个手势，掏出一把瓜子儿，看得起劲儿。还别说，这家伙比戏方的台柱子演的都好。吕钱卖力地打了半天，余光扫了一眼苏锦，见他一副悠闲的模样，对着其中一黑衣人使了个眼色。那人会意，举着刀直直地向着苏锦冲了过来。吕钱焦急大叫道：姑娘小心，快走，我来断后。一个挺身挡在了他的身前。既然这么喜欢演狗东西，我成全你啊！脚步移到他身后，看准黑衣男子的方向，素手猛地一推，吕钱一口鲜血喷了出来，低着头不敢置信地看向腹部，只见那里赫然插着一把刀。黑衣人也愣住了，一个惊吓，猛地收回了刀。男人又一口血吐了出来，痛得脸色惨白，神色惊恐地捂住伤口，却怎么也捂不住，鲜血顿时流了一地。他面色狰狞，憎恨地回过头寻找那个推他出去挡刀的女人，可这身后早已没了人影。吕钱已是出气儿多进气儿少，眼看就快不行的架势，身子一个抽动，晕了过去。说，何人所派？目的是什么？男子头部红肿，显然是被什么砸过的样子。闻言只是抬头看了一眼，咬紧牙关，狠狠地别过头。苏锦刚到将军府，只听陈北清一声呵斥：将人带下去，给我打！若是不说，原地打。这是……陈北清缓了情绪，一一道来。哼，这么头铁呀！他上前一步，一巴掌拍在了他的背上。男人被他拍的咚一声，头重重地磕了下去。你偷袭！偷袭？打你就打你，还用得着偷袭？没再多言，转身毫不费力地拖着就往外走去。原本还嚣张不已的男人，犹如破布娃娃般被人抬了回来。陈北清面色有些复杂，厉声道：何人派来？所为何？是大皇子胸虎符，只求给个痛快。男子目光无神，一心求死。这么多年，还是没有放弃。虎符，老将军都逝去了，要那做甚？心中带着不解，转头望向严氏，却见他面色泛着白，整个人神色恍惚。您这是怎么了？母亲。严氏见儿女神色担忧，舒了口气，将虎符之事缓缓道来。如今那枚虎符在何处？严氏摇了摇头，他也不知，父亲从未交代过这些，但如今竟有人盯上了他，还是皇家之人。大皇子，又是这个人，得打听打听这个人能不能死，真是哪哪都有他。您觉得老将军会将虎符置于何处？
严氏认真地回忆起与父亲相处的一点一滴，却丝毫无头绪，再次摇了摇头。只要在将军府，总有一日会寻到。三人便一致略过了话题。明元帝看着下方的儿子，怎么近日他这皇儿像是换了个人，一副很是滋润的样子。这是有喜事，近日你来宫里的次数越发少了，你母后也常常念叨乖宝，是出了何事啊？可还因上次明熙之事，我已罚了他，你只管带乖宝来，谁也动不了他。没什么，儿臣近来又刚得了3样宝贝，正是欢喜。哦，是何宝贝能让你如此欣喜？您很快就知道了。明元帝见他这藏不住的骄傲劲儿，心中更是好奇，还是第一次见他有这般多的神态。老父亲有些欣慰。过些日子便是镇治大寿，父皇还能有几个这样的寿辰？你该知父皇在等什么。明觉深深地看了他一眼，知他在演戏，却没像往日那般沉默，俯身郑重道：儿臣愿意以此生守护大元江山。明元帝下意识当他还像往日那般拒绝，深叹口气，继续念叨着：父皇老了，你看看你那些个兄弟，哪有一人可担大任？子嗣之事无需担心，只要有乖宝在，这皇家血脉也算是保住了。他话还没说完，猛地反应过来，抬头惊喜道：你这是想通了。好好好，似是怕他反悔，拿出早已备好的圣旨，准备下诏。父皇先不急，在您寿辰当日再宣诏吧。到时他会为父皇备上一份大礼，他要全天下都看见他那4个宝贝。明觉处理完要事也没多留，出了金銮殿，丝毫不耽搁，疾步向着家中赶去。哎呀，接夫郎去喽！他嘴上哼着小调，很是惬意，却在看见宫门口的一幕时，双眼瞬间瞪大，又渐渐眯了起来。厉王殿下安好，小女户部侍郎次女叶瑶。今日他本是借着花卉之名进宫求见皇后娘娘，哪知竟迎面遇上了厉王本尊，这是上天都在帮他，他要好好把握。让开！殿下，可否给小女子些时间？小女一心仰慕殿下，只愿随侍殿下左右，待小郡主如己出。苏锦在远处靠着系统的转播，还听了一场告白。但凡换个人，他都能拿把瓜子瞧个热闹。可这他喵的竟然看上了他男人，这能忍？他一拂袖摆，直直地向着前方冲去。闭嘴！本想让暗卫将人解决，目光却忽然顿住，只见一熟悉的人影急速奔来，停顿瞬间，人已到了眼前。明觉见女人面色不佳，心中一紧，暗中往她身前靠了靠，没敢说话。苏锦见她这么乖，眉眼带着笑，轻声哄道：回马车上等我。明觉抿了抿唇，什么也没问，掠过自己的车架，向远处的马车走去，脚步越走越快。厉王殿下竟听他的，这女子是何人？你放开我！看着我，你看上他，说明你眼光好，但是那是我的男人，你最好记清楚了。若是日后你再敢出现在他面前……叶瑶看着面前的女人，气得面色涨红，但是想到方才厉王对她的态度，她忍了下来。姐姐，厉王殿下日后定不会只有你一人，我愿助姐姐一臂之力。苏锦瞅了瞅这秒变绿茶的女人，已然没了耐心。若日后再纠缠，我定会大耳刮子抽死你，听明白了吗？这个女人敢打他，憎恨地望着居高临下看着他的女人。我这人向来不喜欢被人惦记，可你如今却这般看着我，这是一心求死啊！苏锦站起身，脚步向后退了几步，手一摸索，不知从何处摸出把匕首，朝着趴在地上的女人扬了扬。叶瑶呼吸急促，抖着身子，瞳孔剧烈收缩。这女人竟要杀了我！苏锦手腕一转，随意射了出去，带着寒光的匕首直直地向着叶瑶飞来，恐惧占据了整个身体，眼泪瞬间落了下来。他不想死，他后悔了。叶瑶满心绝望地闭上了双眼，却听耳边咻的一声，身侧断发一点点飘散了下来。
下一次，他阴恻恻地朝着女人脖子比了个手势，转身大笑着离去。叶瑶脸色煞白地怔在原地，他从未想过自己会离死亡那般近。什么男人都见鬼去吧！他再也不要见到那个女人，她就是魔鬼。嬷嬷，你也看见了，对吗？皇儿他竟与那女子同乘一驾马车。娘娘，这位会不会是小郡主的母亲？对，我怎么就没想到？走，我们去王府堵人去。我倒是要看看他最近在忙些什么。自己不进宫便罢了，竟不带乖宝来看我，我这个心呐！殿下一定是有事耽误了，小郡主一定也想着您呐。皇后闻言心下好受不少，想到已经好些日子没见到她的小乖乖，她捂住胸口，心里想的不行。今日听闻皇儿入宫，她一阵好等，却还是没等到心里思念的那道小身影，再也忍不住，乔装一番，直冲厉王府。他们不来，那我就去，谁也阻止不了我看望乖孙的心。哼！马车里，苏锦暗搓搓瞅了一眼身旁的男人，神色骄傲，安抚道：“以后外出再遇见这种奇奇怪怪的女人，你就来告诉我，我收拾他们。他们只是看中了你的美色。那你呢？什么？你看中了我什么？送命题。”他朝着男人眨了眨眼睛，企图蒙混过关。明觉嘴角带着温暖的笑意，很是有耐心，就这么目光悠悠地盯着他。苏锦心里的小人疯狂挠着脑门。完了，我不会说情话呀，真是要了命了。看着男人专注的神色，他心一横，脱口而出：“我和其他女人都不一样，我不仅贪图你的美色，我还贪图你这个人。我比较贪心，我都想要。”苏锦手向后一推，将男人困在身侧，脖子一梗，嚣张的不行。明觉就这么静静地望着他，仿佛怎么也看不够，一把将人拉在怀里，没有说话。男人的气息带着暖意，脸颊轻轻蹭了蹭。都给你，能让你贪图，这是我的荣幸。哀家的小乖乖，王祖母来啦！此时王府内，花管家正在给院中的花草浇着水，看着空荡的王府，深深地叹了口气。唉，今天又是想小郡主的一天，王爷怕是已经忘了自己还有个家呀。就连这佐伊自打去了也没再回来过，出门时都好好的，人怎么就不回来了？你们家王爷呢？郡主呢？花管家定眼一瞧，目光大惊，忙跪下行礼。他摆了摆手，让嬷嬷将人扶起。回娘娘的话，王爷带小郡主外出了。哦，没事，我等他们回来便是。娘娘，您今日可能等不到。怎么？王爷他已许久未归了，小郡主也带走了。什么？不住王府？那他在何处？王爷派人将物件都收拾了出去，府上的护卫知道住址。皇后心下有些生气，她这皇儿什么时候这般不靠谱了？小乖乖也不知在外有没有受苦。娘娘，要不今日先回宫，您宣旨小郡主进宫也是一样的。他当然知道可以宣乖宝进宫，但他不想对旁人那般冷冰冰一道旨意将人带来，那是他的心肝啊，怎能一样？走，今日不见着人，我绝不罢休。这儿子大了，我也是他母后。就是这里。只见那牌匾上赫然写着苏宅二字，他皇儿住这儿，堂堂一朝王爷竟借住他处。娘娘，奴婢先去探门。不用，我自己去。他倒要看看这里面有什么能把他迷成这般。萧管家闻讯而来，看着来人周身气度非凡，心下一惊，连忙躬身问道：请问夫人来此事？前来拜访你们府上的主人。萧管家往他身后一扫，朝着不远处的车架看了一眼，垂下眼睑，将这主仆二人迎了进来。您坐下稍等，我这就通知主人前来。说罢俯身退了出去，心里却泛着嘀咕：这一看便知身份不凡，那一身气度，但愿不是来找茬的。苏锦来得很快，得知有位夫人上门拜访，想了一圈也没猜到是何人，
见前堂端坐的女人面容华贵，还有些熟悉的影子，心头有些疑惑。苏锦朝着他看来时，皇后也双眼放光地盯着他看。这不就是我在宫门外见到的那个女子吗？疑似乖宝的母亲。他悄悄朝着身侧的嬷嬷对视了一眼，瞬间恍然，心中大喜。他皇儿那性子，他还当他会一辈子不娶妻呢，哪想这般开窍了，都住进家里了。您是？我是住在这附近，前来府上拜访一番。母后。名爵阔步向着这方走来，开口便叫破了他的身份。皇后目光悠悠地望了他一眼，从没哪刻觉得他这儿子这般糟心。这皇宫离此也不远，算是附近。见过皇后娘娘。皇后望着面前的女子，心下很有好感，没有那些小女儿的娇羞扭捏，整个人明艳大气，让人眼前一亮，真是与众不同。忽然想到来此的目的，转身暗暗瞪了一眼名爵，问道：我乖宝呢？苏锦挑眉朝着一旁的男人看了一眼，二人眼神交汇，瞬间明白了意思。母后，您近来身子如何？胸口处还会实感沉闷吗？说罢，将视线转向身旁的嬷嬷。回殿下，娘娘近来身子大好，已无异样。皇后虽是诧异他为何突然问这些，也只当是在关心自己。名爵深深地看了他一眼，大步朝着外间走去。但愿他母后待会儿挺得住。忽然听见一声软糯糯的小奶音，他乖乖来了，脚步轻快地朝外走去。他还没来得及看，便见一个小身影冲了过来。皇后想也没想，一把将孩子搂进了怀里，紧紧地抱住，心里还在欣慰。乖宝没瘦，瞧这肉乎乎的触感，显然还胖了不少。胖了好啊，乖宝，皇祖母来看你了。大宝一阵懵，小胖脸带着纠结。就在此时，乖宝一阵风似的从前方跑了过来。皇祖母，我来啦！二宝则是跟在他爹面前板着包子脸，走得一板一眼，目光却悄悄地打量不远处的女人。爹爹说这是皇祖母。皇后听着熟悉的小奶音，看着远处飞来的身影，赶紧低头将怀里的孩子抱了出来，看了看。弄错了。大宝眨巴着大眼与他四目相对，想起爹爹方才说的话，有些害羞，软软道：皇祖母好。皇后愣了愣，只当他在学乖宝叫人，没有在意，笑着摸了摸他的肉脸，心里感叹这孩子看着就有福气，可真会长。就在此时，乖宝飞身上前，皇后转身将人接住，久别重逢的祖孙俩一阵亲昵，黏糊的不行。母后，这儿还有2个。皇后满心满眼只有乖宝，哪还顾得上其他的，理都没理他。乖宝眼珠子一转，笑着说：皇祖母，你抱过乖宝了，现在抱哥哥们吧。好好好。随后很快反应过来，哥哥，看向身旁刚抱过的小胖仔，又看了眼名爵身旁板着小脸很是可爱的仔仔，疑惑道：他们都是乖宝的哥哥，都是好孩子，看着就让人喜欢。名爵没有给他误会的机会，毕竟常人也不会想到有3胞胎这事儿，眼中闪过骄傲，一字一句道：母后，这都是儿臣的孩子，他们是3胞胎。皇后像是听见了什么不可思议的事儿，就这么愣愣地看着他。他仿佛置身于梦境中，身子开始阵阵发飘。身后低头的嬷嬷闻言猛地抬头看了过来，睁大双眼，满脸不可置信。还没等他回过神，只见身前的皇后娘娘软软地倒了下去。他一个俯身冲上去，哪知有人比他更快，苏锦一个横抱将人抱起，这是刺激大了。快寻太医来！几张小脸紧紧地盯着榻上的人，很是担忧。皇祖母见到他们竟然晕倒了，二宝小心翼翼地拍了拍女人的手，这样皇祖母就能快点好起来了吧？爹爹，祖母不会有事的，对吗？3张小脸瞬间齐齐望着他。皇祖母啊，是太高兴了，她很快便会醒过来的啊，不用担心。皇后的意识渐渐回笼，只觉浑身轻飘飘的，还没等她睁开眼，便感觉有双小手在一下下的拍着她，轻轻的，软软的，
转到了他心里。他慢慢睁开眼，与二宝略带担忧的大眼瞬间对上。皇后看着他紧绷的包子脸，带着些懵，这让他仿佛见到明觉儿时的模样，一样的小大人，一样的可爱。苏锦朝着男人对视一眼，很有默契的没有上前。估计这会儿皇后眼里已经看不见其他人了。你们谁是哥哥呀？大宝红扑扑的小脸有些兴奋，快速举起胖手。是我呀！挺了挺小身子，带着些骄傲，他是哥哥。皇后一把握住他，怎么看也看不够，这个长相犹如福娃娃般的孩子竟然是他家的，他亲孙孙。他双手合十，向着上方拜了拜，这才拉过一旁的二宝，轻声道：是乖宝二哥。二宝挺直身子，乖乖地点了点头，很有礼貌。祖母好，我是二宝。小家伙一板一眼地介绍自己，说完还暗中偷偷看他一眼。皇后瞬间变成了星星眼，她可太喜欢这傲娇的小家伙了，和他家皇儿小时候一模一样。目光来回看着身前的3个孩子，皇后觉得他现在哪都好了，神清气爽。谁能有他这福气？咧开的嘴角就没合上过。眼看时辰不早了，嬷嬷小声在身后提醒道：娘娘该回宫了。皇后身子往前侧了侧，仿若未闻，继续跟崽子们聊天，理都没理他。回宫？回什么宫？皇后呢？娘娘还未归。还未归，可有消息送来？就在此时，殿外传来消息：皇上，厉王殿下御前侍卫佐伊求见。快宣！能这般晚进宫求见，怕是和皇后有关。佐伊跨步上前行礼，却被打断。皇后呢？娘娘现与殿下一处。为何不归？娘娘思念孩子心切。凌元帝心中本就有所猜测，能让他打破规矩，除了孩子也无旁人。心下多少有些失望，他还等着听他说道呢。行了，多派些人过去顾着些。深叹了口气，这一个个都往外跑，他也无心用膳，直直地朝着寝宫走去。娘娘该休息了。他朝着外面的天色看了看，真怕自己一夜醒来发现这些皆是梦幻，他舍不得入睡。娘娘，明日小主子们定还要您陪着，若是休息不够，怕是……皇后眼眸忽闪，显然听进去了，不舍得望了几眼，交代一番侍女，这才慢慢离去。你明日回去，将本宫那些宝贝都搬来，还有前阵子上贡的那套琉璃拿来，我瞧着小锦带着正好。皇儿也不知走了什么大运，遇上了苏锦，这3胎是一般人能怀上的吗？可他皇儿那张嘴又不会哄人，性子沉闷，唉，真是愁死他了。他从没想过有一天还要操心这事儿，他现在呀，只能自己多尽些心，帮人留住，只求他们和和美美，他的乖孙们都健健康康的。夜色刚暗下，一栋酒楼的西侧渐渐冒起火光，几道人影刷刷从远处闪现而出，火光刚起便被扑灭了，悄无声息，仿佛一切都没发生过。没多时，苏家书房内，姑娘，百味方失火，所幸早有防范，发现及时，并无大碍。吕虔，他是定安侯府的2公子，其家族背靠当今大皇子。苏锦抬头看了他一眼，眼中带着寒光。既然这么喜欢玩火，今夜你便带人去将侯府给我点了，夜色黑，给他们打个光啊。廖平丝毫不诧异，笑着应是。他家姑娘向来不吃亏，礼尚往来该是如此。处理完事情，苏锦伸了个懒腰，想到那个早已埋藏许久的念头，说办就办。他脚步轻快地朝着男人的宅院而去。如今崽崽们都在皇后那里，怕是今晚也见不着人了。这个时机那可真是太好了。此时的明觉靠在椅背上，眉峰紧蹙，心头思索着明年将来临的寒灾。他虽是提前做了准备，但仍觉不够。荣华至今也未寻到。就在此时，门外传来响动。进来。明觉见来人，目光一暖，温声道：寻我何事啊？想问问你这毒解了没？自上次服用那枚药丸，隔日便让人过了脉，确实大好。怎么如今突然问这个？脉象平稳，无大碍。据说这毒都是有后遗症的。说着
目光悠悠地上下打量了他一眼，视线逐渐下移，意图相当明显。明觉眼色越来越深，目光紧紧地盯着他。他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这个一而再再而三撩他的女人，他还是这般肆无忌惮，不知道怕，猛地将人一把拽了过来，扣住腰身，俯身亲了下去。过了良久，二人呼吸不畅地松开了彼此。苏锦抬眼看向对方红肿的双唇，有些心虚。失策了，会不会觉得我技术很差？明觉扫过她红艳的唇瓣，没敢再看，垂下眼睑，掩住了眸中的幽深。这就完了？明觉刚平复的心绪被瞬间挑起，极力忍耐着，深邃的眼眸泛着幽光。继续。苏锦摇了摇头，没有说话，看了看外面的天色，嘴角逐渐勾起。男人见他摇头，也没再说话，心中又带着些说不清的失落。苏锦没给他时间多想，上前拉着男人的手，直接将人带出了书房，边走还故作严肃地说道：啊，刚才有东西忘记给你看了。什么东西啊？给你看个大宝贝啊！男人一听这熟悉的话，先是耳畔一热，随后很快定下心神，没再乱想。上次自己误会了他，差点错过了2个儿子，心中燃起一丝期待，不知这次又是什么宝贝。毫无所知的男人就这般被带进了房间，门扉轻轻扣上，至此一夜也未能出来。隔日，苏锦悄悄睁开了眼，醒得特别早，没有一丝疲乏，望着身旁的男人，就这般盯着看了许久，悄悄探出手朝着男人的脸上摸去。明觉没有睁开眼，手却十分精准地将他握住。别闹！男人低沉的嗓音带着些许沙哑，听在苏锦耳边，却犹如最致命的吸引。他没有丝毫犹豫，捧着他的脸来回亲了2下，利落起身，朝着下方走去。苏锦深吸了口气，食髓知味，他怕自己再不出去就要控制不住了。见男人也要起身，苏锦上前按住他，轻哄道：乖，再睡会儿。天还未大亮，房门从内被打开，一女子嘴角带着笑意走了出来。她看着天边朦胧的光色，张开双手，顿时只觉神清气爽。走到院内，一套拳打得虎虎生威。大佬，来个不了，谢谢。我这该死的躺赢生活也太爽了吧！苏锦仿佛只听到最后一句，不知道想到什么，美滋滋接道：是啊，好爽。他们说的是一个事儿吗？系统心想，总觉得哪里不太对。一夜过去，曾经的侯府却处处可见烧焦的痕迹。定安侯阴沉着望着这一切。百味坊，他很清楚这一切是百味坊派人做的，毕竟昨夜他先派人去做了同样的事，当夜他的府邸便出了事。这百味坊竟然敢这般肆无忌惮，既然敢明摆着与大皇子作对，这身后之人怕是……侯爷，大皇子到了。定安侯忙收敛了心神，前去迎接。微臣见过殿下。免了，这府上出了何事？吕贤怎会？倩儿她还未清醒，殿下您要为她做主啊！都是那女人害的。说罢，他将事情一一道来。都是废物啊！那百味坊还能成神了不成？堂堂侯府却拿不住一个女子。殿下息怒，您听微臣一言。说，殿下，微臣怀疑这百味坊背后之人是厉王。他刚提到厉王，大皇子阴厉的目光猛地射向他。确定？这百味坊能在京城发展这般稳，若说背后无人，怕也是无人会信。如今敢对侯府出手，还不惧怕殿下您的？除了厉王，微臣想不到其他人。我不想再等这次父皇大寿之日。是，殿下放心，臣等已经做好准备，定在当日由您登上太子之位。那百味坊那里
我会派人去办，正好也想看看我那好皇帝会如何应对。谢殿下为小儿做主。大皇子本是没将白卫方放在眼中的，但是现今得知可能与厉王有关，他眼中再无一丝不屑，只有满满的杀意。皇后热情地拉着秦氏一阵寒暄，她只要想夸谁，那就没有敌手。之前是夸乖宝，现在呀，全转嫁到苏锦身上了，夸的秦氏这个娘都替女儿脸红。苏锦却乐滋滋地听着，心里还挺美。趁着下人将饭食摆上，她悄悄地将一碗汤挪到了明觉身前，朝他眨了眨眼。男人看了他一眼，不明所以，却也没有拒绝。两人之间的小动作显然引起了崽子们的注意。崽子们看了看娘亲，又看了看爹爹，再瞅瞅自己身前空荡荡的小碗，他们难道不是娘亲最爱的崽了吗？视线暗搓搓集中到那碗汤上，明觉察觉几道嫉妒的小眼神儿，轻轻地扫了一眼，白皙修长的手端起身前的汤，吹了吹，喝得很是缓慢。娘亲，乖宝有汤喝吗？大宝二宝也齐齐望着他，大眼睛布灵布灵闪着光。苏锦抬头看去，只当孩子们在撒娇，起身给他们一人添了一碗汤，喝吧。瞅着明显与爹爹身前不一样的汤，崽崽们悄悄看了一眼，乖乖的没有再问。他们还是失宠了。男人眼中的笑意越来越深，那碗汤硬是被他喝出了美味珍馐的架势。苏锦还当他会不喜欢呢，毕竟那味儿苦得很，不过却大补着呢。既然这样，下次他再多备着些，爱喝就多喝些。苏锦心情很美，做事儿都带劲，巡查了几个铺子，又往郊外的庄子田地巡视了一番。他嘴里哼着小曲儿，悠闲道：哎，系统，你有什么梦想？啥梦想不梦想的，现在不挺好的吗？还有什么梦想？这么美好的小日子，以前那些前辈系统可没说过呀，就挺突然。哎，幸亏我适应的好。苏锦实在看不下去这筒子的废柴生活，想给他画个大饼，哪想这家伙咸鱼的彻底，这和他当初认识的小哭包不一样啊！有人来了，我知道，来者不善啊。话音刚落，几把飞刀直直地朝着苏锦射来。今日跟在他身前的是廖青，反应极快，一套廖家刀法直逼来人。苏锦见来人不少，他可没工夫一个个收拾，决定速战速决。翻身一跃，跳上车顶，靠着掩饰，从系统空间里取出弓箭，冲着四面八方涌上来的人邪笑一声，三箭齐发。素手来翻转，对准后侧，又是三箭。女人面对围攻丝毫不惧，几个满弓，前方早已倒下一片。明觉得到消息赶来时，见到的便是这一番场景，他心下松了口气，又带着难言的骄傲朝着侍卫看了一眼。苏锦远远看见男人过来收场，也不恋战，他一个转身跳了下来，朝着他奔去。你怎么来了？不用担心，这些我能收拾。男人没有说话，认真的帮他理了理吹乱的衣摆，温声道：是明艳要对你出手。明艳，大皇子又找事儿啊！苏锦对这个人印象很不好，感觉哪都有他似的。他能死？可以，只要你想。他本就想等父皇寿辰之后将人解决，最多现今会多些麻烦，瞒着他父皇，他要出手遮掩一二，但那又有什么关系呢？苏锦看了眼回答利落的男人，扬着头笑得很是开心。他可真乖，我不杀他，至少现在不。他知道不久便是他父皇的寿辰，届时3个崽崽他会带去祝寿，若是这期间将人宰了，这男人定是得想法子善后。两人什么也没说，却明白了彼此的意思，手紧紧地握在了一起。夜晚，一身夜衣的苏锦猫着身子再次遇见了男人，他也不挣扎了，自来熟地拉着人就走。都老熟人了，合作愉快啊！这个女人吃什么都不会吃亏，料定她今晚会出手，果真等到了。
这么大胆吗？不知道的还以为是来做客的呢。门口的2个侍卫见来人，低垂着头，仿若未见。苏锦笑着看了他一眼，算准了今日他会来，就连大皇子府上都做好了布置。这个男人不爱说话，却对他对仔仔都有十足的耐心，再小的事情都会放在心上。怎么了？没事儿，就是觉得你很招人喜欢。面对突如其来的夸赞，男人忍住心头的热意，看了他一眼，嘴角轻抿，没有说话。也不需要别人的谁喜欢，他只是想招你喜欢呀。2人一路很是顺畅，直直朝着大皇子所在而去。一个女人都对付不了啊！这队人竟一个都没回来，全都是废物。他朝男人打了个手势，轻声道：“在这放风。”明觉本想一同进去，现在又被留了下来。罢了。苏锦走后没多久，大皇子忍着剧痛，拖着身子一点点向外挪去，想要求救，最终还是晕了过去。明觉看着身前与昨日一模一样的汤，目光悠悠地望了他一眼，见孩子们都在，便没有问出口。皇后倒是意味深长地盯着看了一眼，那碗汤从她身前飘过，她闻出了七福的味道。她皇儿为何需要喝这个？难道……皇后敛下心神，朝着身后的嬷嬷看了一眼，视线转到那碗汤上。嬷嬷会意，没有等多久，很快便打听到了那汤的用途。毕竟苏锦当男人爱喝，备得很足。嬷嬷面色有些复杂，轻身附耳，低语了几句。等着。皇后摸了摸胸口，又想晕了。皇儿竟有这般隐疾，那毒不是说已经解了吗？这可如何是好啊？娘娘别急，要不宣太医瞧瞧。皇儿这般定是已经瞧过了，只是苦了小锦了。多好的孩子，就摊上他家明觉了。他深深叹了口气，愁得不行。明觉在察觉皇后第3次打量时，眉眼轻跳。他虽不知母后在想什么，却也绝不会是好事。那悲痛又带着些恨铁不成钢的眼神。明觉掸了掸衣袍，来到身前。母后，您有话就直言，不用这般看着他。皇儿，你别怕，母后懂你。太医治不好，母后定会为你寻来有能耐的医者。他深叹了口气，拍了拍他。明觉见他这副忧心忡忡的样子，额角突突地跳着，总觉得不会是什么好事儿。果真如此，下一秒说出的话差点让他失了神色。你既有那般隐疾，平日里对小锦呢要更好一些才行啊。明觉猛地抬头看着他，面色一黑，打断道：母后。皇后不悦地瞪了他一眼，还会集济医？要不是我儿子，我才懒得管这破事儿，留不住儿媳妇，那我这乖孙，不能想了。明觉忍下心绪，追问下，这才从皇后口中弄清了原委。他紧攥着手，一个字也不想说。漆黑的瞳孔越变越深，他紧紧地盯着那个还在说笑的女人。好，很好。苏锦感受到视线，抬眼望去，见他神色专注，自己悄悄地板正了身子，坐得更直了，又偷看他，真是拿他没办法。怎么突然感觉这心里凉凉的？是谁在惦记他？我喝的那碗汤是什么？大补汤啊，你不是很爱喝吗？听他承认，男人不再犹豫，一把将人抱起。他咬牙道：我是哪里让你认为我需要大补吗？这个女人，我不是为了以后着想吗？多补些总是没错的。明觉看着怀里的女人，一副我是为你好的架势，呼吸都粗重了几分。见他还想再说什么，他怕自己会被气死，想也不想，低头堵住了他的嘴。他会让他明白自己到底需不需要补。他为他忍的辛苦，对他温柔，这个女人却觉得他不行。苏锦趴在床沿，心神有些飘忽。男人眼中闪过傲然，含笑看了他一眼，悠悠道：那汤还需要喝吗？苏锦暗搓搓瞅了他一眼，意味深长地感叹道：没想到这汤效果这般好。皇上，娘娘今日还是未归，您看要不先回寝宫？明日你带人去将皇后接回来。异国皇后几日不归，成何体统？顺便看看他们在忙些什么，回来告诉朕。常德深知皇上的心思，
忙笑着应是。常德照例跑了一趟厉王府，显然一无所获。等他再来到苏宅时，迎面便遇上了归来的厉王殿下。奴才参见厉王殿下，奉圣上命，请皇后娘娘回宫。明觉看了他一眼，没有意外，想来他父皇的忍耐极限已经到了。佐伊，带他去。是。跟在佐伊身后小心地打量着，他想到皇上之前的交代，堆笑道：左侍卫平日也在此处呀，王爷在哪儿，属下就在哪儿。常德没得到想要的消息，也不在意，笑得和善。皇后娘娘，常德公公门外求见。让他进来。皇后头也没抬，将棋子轻轻放下，见几个小家伙都抬头望了过来，轻哄道：乖乖们，没事，咱们接着玩。皇祖母，你有事，我们可以等你哦。是呀，我们可乖了，等你哦。皇后看着她心干干的3个小宝贝，心里既骄傲又暖心。好，你们乖。何事？娘娘，皇上特命老奴来请娘娘回宫。说着，顺势向着一侧的软榻看去，果真是小郡主，只是另外2个。他见皇后未有出言，他神色不佳，赶忙劝道：娘娘，后日便是圣上大臣之日，届时还需您回宫掌局。知道了。他也知自己出宫几日已是极限，只是这心中还是不舒坦。宫里的生活他已经过够了，之前也就罢了，现在体会了3个乖孙环绕的快乐，他哪里还想回到以前那般？皇祖母，你要走了吗？皇祖母？常德心中一惊，这2个男娃娃怎么也如此称呼皇后娘娘？他敛下心绪，不住地朝着孩子看去。3个小崽崽听着对话，小腿一蹬，哒哒哒全围了过来。本还只是心中不舒坦的皇后，看着这3张小脸儿，眼眶瞬间红了。她舍不得她的乖孙儿啊！几个崽崽见祖母这般难过，都急了，一左一右的哄着。小胖手学着大人那般给她拍着背，中间的乖宝捧着胖脸，摇着身子一晃一晃，逗她开心。越是这般，皇后更是眼眶发红，再也没有比她家崽崽更招人喜欢的孩子了。那我们跟皇祖母一起进宫吧，别哭。大宝乖宝瞬间抬头看了过来，皇后也不难过了，双眼晶亮地盯着他们。大宝抠抠胖手，有些纠结，小声道：要问过娘亲才行啊。乖宝想到这几日的娘亲，深叹了口气，小奶音带着些嫉妒：娘亲最近心里只有爹爹呢。3个崽崽互看了一眼，齐齐地点了点头。娘亲最近不知为何经常拉着爹爹说悄悄话，看见他们过去立即便不说了，他们终究是失宠了。就这样，崽崽们一致决定跟着皇后回宫，他们要让娘亲知道谁才是他心中最爱的崽，爹爹只是后来的，他们才是最重要的。若是他们不在，娘亲一定会想他们，想得睡不着觉吧。3崽心里暗自偷笑，毫不犹豫地爬上了皇后的车驾。皇后大喜，3个孩子排排坐，眨巴着大眼睛望着她。皇后心里一抖，竟是真的。虽然很想现在立刻马上回宫，但是她也知自己并不能这般做。小锦摊上他儿子已经是不容易了，再把孩子带走，这虽然都是他孙儿，却是人母亲一手带大的，于情于理，自己也不能这般将人带走。他按下心中的激动，则朝着苏锦的院子而去。小锦，辛苦你了。皇儿他性子沉闷，不会说话，你委屈了。他性子沉闷？不会啊，您放心，我会好好对他的，绝不让人受委屈。他最近将人哄得可好了呢。皇儿都那般了，你还能如此维护他？好孩子，真难为你了。明觉呀，能遇上你是他的福气。这福气大的都让他有些心慌，总觉得有点不真实。他回去定要多烧几炷香。苏锦有点懵，啥情况啊？这是？我今日便要回宫了，崽崽们想跟着去，被我拦下了。圣上大寿后定要带他们来宫里看我呀。您放心，我一定带他们去。哎，不对，
他们想跟着去？是呢，几个小家伙是要让你后悔，都在车架上等着呢。皇后一提到那几个小乖乖，心里就一阵开心，将崽崽们的神态转述得活灵活现。苏锦嘴角抽了抽，不用想，他也知他们为何这般。崽崽们就是见识太少，哼，我会后悔，笑死！和夫郎二人世界不香吗？苏锦想到此，看着皇后来了主意，哎，要不您今日将他们都带走吧？反正再过2日便是皇帝大寿，也不差这2天了。他今晚可不想抱着软乎乎的崽崽睡觉。皇后愣了一瞬，这才反应过来，眼含激动地看着他。小姐也太善解人意了，定是怕我回宫后适应不了，想也不想上前将人抱住。这媳妇儿比他将皇儿都贴心。皇后脚步轻快地走出宅院，步子越走越快，又拉着秦氏说了会儿话，将苏锦一顿夸奖，这才朝着车架走去。然而一圈告别下来，却丝毫没有想跟明觉说一声的意思，显然已经把人忘了，快乐地带着他的孙孙们回宫了。明觉脚步匆匆赶来，本想嘱咐些话，看着空荡的门前，抬头望着远去的车架，却隐隐只瞧见了个车尾。常德远远地见殿外跪了一地宫人，脚步一顿，没敢上前，弓着身子候在了殿外。明元帝黑沉着脸，看着脸色惨白被人搀扶着而来的大儿子，心中怒火中烧。吕妃趴在一侧，断断续续地抽泣：皇上，你要为燕儿做主啊！同为兄弟，为何要这般置他于死地？燕儿他差一点就救不活了，臣妾就这么一个儿子，你让臣妾怎么活呀？你皇帝不会如此。大皇子见这般，他父皇都还在袒护明觉，心里越发的恨。父皇，儿臣这般虽不是皇帝直接出手，却是他的人所杀。那个女人叫苏锦，正是受了厉王的庇护才敢如此行事啊！请父皇为儿臣做主啊！明元帝看着他渗血的伤口，叹了口气，虽觉得他这儿子糟心，可毕竟也是亲生的，摆手让人宣了太医过来。那叫苏锦的女子伤人，伤的还是当今皇子，若是平日，他定会派人捉拿审问个明白。但是依着明艳的意思，这是他皇儿的人，明元帝心底有些犯愁。正当太医帮着处理伤口之际，明元帝拧着眉心，瞥见殿外一道身影，正是常德。明元帝沉声将人叫上前来。回来了怎么不上前回禀？皇后呢？他向四下看了看，皇后竟没来。这皇后是不是越发不将他放在眼里了？皇上大喜呀！娘娘这次回来带了3个孩子。这有什么可喜的？他现在心里烦着呢。皇上，那3个孩子，一个是小郡主，另外2个，据奴才猜测，也是厉王殿下的孩子。你说的可是真的？他皇儿怎么又多出2个孩子？他到底有多少个孩子？奴才见那2个孩子对皇后很是亲昵，都唤娘娘皇祖母。明元帝双目大亮，正要问话，便听一旁的大皇子忽然插言道：父皇，您要为儿臣做主啊！就算皇帝并不知情，也定要将那女子苏锦抄家灭族。她胆敢袭击皇子，本就是死罪。明元帝现在哪还有心思管这些，心里火急火燎，难受的不行。常德听大皇子提及的名字，猛地抬起头，大着胆子在一旁打断道：皇上，且慢，那女子不可动啊！奴才听娘娘和人交谈，唤过这个名字，言辞尽是夸赞。奴才斗胆猜测，她应就是其中一位小主子的母亲，是厉王殿下的女人呐。您现在一时冲动，日后怕是要无法收场啊！明元帝深深地望了他一眼，记你一功。他走到下方，拍了拍大儿子的肩膀，言辞很是关怀：你和你母妃先回去，把伤养好了再说。至于其他的，朕定会调查清楚。行了，回去吧。大皇子见他父皇这般，当是应下了处理苏锦之事，忙谢恩，被下人搀扶着离开了。吕妃擦了擦眼角，关怀一番明元帝的身子，也退下了。明元帝哄走了这2人，拽过常德便道：那孩子呢？孩子在哪儿？皇后娘娘已经将人接进宫了，您……他话还没说完，只见明元帝脚下生风，人已行至殿外。
来到皇后的宫殿，一个示意，宫人跪倒一地，却没人出声。他步子放缓，一步步向着殿内走去，越走近，孩子的声音越发清晰，真的不止一个。明元帝双目大亮，理了理衣袍，深吸了口气，走了进去，靠着屏风的遮挡，隐约可见皇后平日休息的软榻上，一大三小聚在一起，两两对弈，正下着棋，氛围和乐。看见两个陌生的孩子，心中一阵颤抖。皇后和崽崽们显然玩得正兴起，只当又是添置茶水的工人。皇后陪着他们玩乐时，从不把自己当大人，出棋也不让着，就是这般，她还是一局未赢。皇后也不觉得没面子，反而笑得更开心了。二宝却愁得小眉毛都打了结，明明已经让了，怎么皇祖母还是输了呢？小小的人儿心下猛地叹了口气，鼓着包子脸，努力想着下一步该怎么才能输。乖宝轻轻拽了拽二宝的衣袖，超小声地暗示道：二宝，你乖，皇祖母会哭哭的。在他们的印象里，这位皇祖母是个和娘亲完全不一样的人，会晕倒，还会哭。崽崽们显然被吓住了，不想他再难过。大宝也时不时地朝他叹口气，见他又赢了，小眼神便会暗搓搓地瞥着他。二宝表示他可真是太难了。侧方屏风后，一人影走了出来，眼底含着笑，背着手扬声道：小家伙很厉害呀，我来和你下怎么样啊？皇后一惊，却也没意外，算着时间，皇帝是该来了，懒洋洋地行了个礼。皇帝瞪了他一眼，没理他，他可是在这宫里等了他好几天了。明元帝背着手盯着三个孩子，笑得开怀。他没直接开口问孩子的身世，心底却已经有了答案。看着棋盘，一脸有兴趣地坐了下去，望着对面的二宝，眼底泛着光。这个小家伙不简单呐。二宝抬头看了看他，腰背挺直，没有动，很有礼貌的等他先落子。明元帝爽朗一笑，没有拒绝小家伙的好意。一大一小就这么你来我往，两个人仿佛都找到了乐趣。明元帝从一开始的兴味随意，也渐渐坐直了身子，落子的速度越来越慢。他深深地看了眼对面的孩子，大宝胖脸左摇右摆，看看这个，再看看那个，很快双眼变得晕乎乎，点起了小脑袋。皇后见状，赶紧将人抱到怀里，小声说道：皇祖母送你去休息。大宝埋进他怀里蹭了蹭，声音软糯糯的：想等二宝。皇后见此也没勉强，将人往怀里又拢了拢。这小家伙性子有些懒洋洋，看似随意，却很固执。乖宝见与二宝对弈的是皇祖父，小人松了口气，没了担忧。皇祖父输了，肯定不会哭哭。在他小小的心里，二宝是除了娘亲爹爹以外最厉害的人。明元帝仿佛已经忘记对面与自己博弈的只是个奶娃娃，他表情越发严肃，手里摩擦着棋子，深思着。一时间，大殿内静默无言，只有棋子落座的声响。小家伙，你很厉害，能告诉我是谁教你下棋的吗？是老先生教的。明元帝见他这板正的小模样，这绝对是他家皇儿的孩子。好好好，你有个好先生啊。二宝挺了挺胸，骄傲地嗯了一声。皇祖父，二宝很厉害的，他可爱读书了。乖宝掰着胖手，一点点地给明元帝吹嘘他家二宝有多厉害。在他看来，那么难的课业他都会，就是最牛的。二宝他有些不自在，拽了拽妹妹，还是没拉住这爱吹嘘的小人。明元帝越听，双目越发明亮，整个人站了起来，手有些微颤，转头看着皇后怀里的另一个孩子，激动道：皇后啊，这几个孩子……是啊，都是皇儿的。想他当初可是吓得不轻，这回也让你体会下。他的眼神不住地流转在孩子之间，他皇儿的能力果然在各方面都如此出挑。皇后啊，这三个孩子的母亲都是何人？他们怎像是一同长大一般？明元帝心头泛着疑惑。他们是三胞胎，你没看出来吗？皇后一副你没见识的神情看了他一眼，
三胞胎。这一声声音极大，吓得大宝迷迷糊糊地睁开了眼，大眼睛朝他看去。王祖父不会也要像那般晕倒吧？这一届的老人家也太不淡定了。皇后不悦地看了过来，都吓到他家乖孙孙，真是没见识。明元帝不敢置信的有些愣神，感觉自己的眼睛都看不过来了，突然大笑道：竟有这般奇事！情绪激动，连连叫好。男人豪爽的笑声瞬间回荡在整个寝宫，常德却心有所思地点了点头，面上带着了然的笑意。这份功劳他稳了。明元帝乐得嘴角就没放下来过，问问这个再瞅瞅那个。崽崽们也很有耐心地一一回答。你们母亲着实非同一般呢，朕要记她一大功。小锦自是非同一般。小锦？难道她叫苏锦？明元帝想起方才殿内常德提到的女子，猛地吸了口气。皇后与三个崽崽一同向他望去，明元帝看他们这神色，瞬间了然，幸好这常德定要重赏。皇儿他曾说又得了3个宝贝，你可曾见到？皇后一脸你明知故问的样子，点了点他身旁的崽崽们。那还少一个呢，难不成他还有个孩子？明元帝眼底的神色又亮了起来。他皇儿就算现在告诉他自己还有几个孩子，他也定会相信。曾以为他一生将会无子，哪想到这物极必反，竟这般让人吃惊。皇后凝眉想了会儿，也没想到所以然，还是一旁的崽崽们对视一眼。小奶音肯定道：爹爹现在的宝贝，那肯定是娘亲呐。这大梁国君为何会突到大元？各国历来贺守皆无国君亲至之礼，轩辕父此人可不好应付啊。明元帝深思一番，决定将这事儿交与明爵，这个寿辰绝不能有误。他可是等着将皇孙们宣告天下的。父皇，明元帝看着这匆匆而来的儿子，面色有些复杂，故作深沉。皇儿啊，你可真是让父皇刮目相看呐。明爵眼底闪过骄傲，状似平淡地看了他一眼，没有说话。明元帝抚了抚额头，有些眼疼。想到他那3个宝贝的言论，这次决心不给他显摆的机会。他微咳一声，转移了话题，将大梁国君之事交代了一番。父皇放心，明爵心里却有了猜测，这大梁国君与崽崽们口中的轩辕老先生，怕是有很大的关系，或许就是同一人。他没再多想，想必很快便会明了。儿臣告退。那孩子们？什么孩子？你快回吧。他这皇孙孙还没捂热呢，就想带走。明爵就是想问问崽崽们乖不乖，住的习惯吗？可瞧他这父皇一副恨不得将他撵出去的架势，他嘴角抿了抿。算了，我也习惯了，母后如此，这父皇怕也是眼里没我了。苏锦见他独自回来，毫不意外，却故作惊讶。啊，怎么崽崽们没跟着回来？唉，这还怪想他们呢。明爵见他嘴里叫着想念，眼角却飞扬的笑意，男人意味不明地看了他一眼，无奈地摇了摇头。那位轩辕老先生，你可知他的身份？老先生来得突然，离去时也毫无踪迹。我曾当他是什么隐士高人呢？之后也没刻意打听。先生他文采非凡，只是性格颇为古怪，黑衣和白衣犹如2个人。若不是被人穿越，那只能是双重人格了。不过这话他没说，毕竟这是先生自己的隐私。先生复姓轩辕，其姓极其罕见，这同是大梁国君之姓。苏锦抬眼望去，明白了他的未尽之言，虽有些诧异，却也没觉得不可思议。想想那老爷子一身气势，一国皇帝可不是正好吗？二人一番商议，还是决定直接去见见人。不管他身份如何，在苏锦眼里，这就是一心教导崽崽的师傅。陛下，府外有人求见，来人自称苏锦，让他进来。是。侍者很快将人带来。苏锦见他一身白衣，双眼一亮，轩辕纯长吐一口气，从调息中站起身。苏锦有些怀念，他已是许久没见过先生这般修仙了，眼底顿时聚了笑意。您近来可好啊？孩子们呢？都在他祖父那儿呢。您呢？此番前来是见见孩子，
考察一番课业，我这个师傅也算是有始有终了。苏锦望着老爷子的背影，看得出他心里有事，定还有其他原因。那我将孩子带来。不必，明日便可以见到。我能知晓怎么称呼您吗？他知道面前这位不是轩辕父。老爷子诧异地看了他一眼，随即缓缓地笑了起来。你是第一个这般问我的。他一头白发随风飘散，大步朝着外间走去。我名轩辕纯。苏锦嘴角带着笑，朝着他的背影叫道：老爷子，我等您下次一道教我修仙啊。轩辕纯脚步一顿，笑着摇了摇头。是怕我不再出现了吗？不会的，我不会消失。大梁国君来贺！众人面露惊颤，大梁国君竟亲自前来。只见一头白发的轩辕纯带着人一步步向着高台走去。明元帝早已得了消息，知他来意，并无诧异。两位帝王相对而立，气势凛然，目光瞬间对上。片刻，两人微微颔首，行了一礼，没有多余的寒暄，直接落座。众官员不明所以，见他们圣上与大梁国君对上，不免捏了一把汗，也不知这大梁陛下来此是何意。位于前列的大皇子心中更是紧张，今日对他来说尤为重要。定安侯早已拉拢了朝堂上30%官员，做好了谋划，定要在今日助他登上太子之位。他抬眼看向前方的明爵，眸中闪过暗色。过了今日，一切皆是定局。借今日之大吉，朕要向着诸位宣布一件大事。今立储君，立王。皇上目光朝着明爵望去，话还没说完，几个大臣砰的一声跪倒在地。以定安侯为首的大臣们高呼着：圣上，储君之事非同小可，望皇上三思啊！好，那你们倒是说说，这储君之位当由谁来做？回圣上，臣以为大皇子殿下能力出众，堪为储君。说罢，朝着前方一拜，身侧的几位大臣纷纷附和。大皇子眼神发亮，低着头掩住了心中的得意。若我定要立厉王为储呢？皇上三思啊！厉王无子，大元将后继无人啊！求圣上三思。谁说厉王无子？他不仅有，还有3个。苏锦带着3个崽崽一步步走上前来，3个小家伙胸膛挺得直直的，犹如在走军步一般，小短腿紧紧地跟在娘亲身侧。他们今天要给爹爹长脸，不能输。明爵目光紧紧地盯着一步步走近的人，周围的一切都成了虚影，他的眼中只能看见他们，满满的骄傲充斥整个心房。这是他的4个宝贝。朝臣闻声转身望去，倏然瞪大了双目。厉王殿下有个女儿，他们是知道的，但是另外2个是怎么回事？这女子说厉王有3个孩子。大皇子见那个伤了他的女人竟这般明目张胆地出现于此，身上的伤口顿时隐隐作痛。那女人的意思，不会的，明爵怎么还会有其他孩子？不会的，我不信。大皇子心口剧跳，盯着3个越走越近的孩子，心里的恐慌越来越大。苏锦眼睛越过众人，直直地扫向他家夫郎，暗中朝着明爵眨了眨眼，给他一个放心的眼神。他本是带着崽崽准备最后出场为明元帝祝寿，哪想竟听见这帮子大臣一个个在簇拥那个蠢皇子，欺负他夫郎。他1秒钟也等不下去了。苏锦想也没想，带着崽崽走了出来。明元帝也不在意，脸上的笑意不断加深。祝圣上龙体安康。好好好。明元帝打量了他一眼，满含赞叹。崽崽跟紧娘亲的脚步，小步子往前一踏，3个崽崽排排站，稚嫩的嗓音齐声道：祝皇祖健康长寿，我们有点准备礼物哟。好，祖父有你们，便是这寿辰最好的礼物。说罢，他招了招手，3个小家伙丝毫不惧，迈着小腿走到他身前，暗搓搓理了理自己的小衣衫，乖乖地站在祖父身前。下方的朝臣却都惊得愣在了原地。定安侯朝服下的手攥得咯吱作响。3个孩子，怎么会？这老天
怎么会如此眷顾厉王？他心下一片慌乱，赶紧朝着大皇子看去。大皇子此刻早已顾不上其他，整个人面色狰狞，毫不掩饰，眼底已是一片赤红。朕之喜事，愿与诸位同享。此三子皆为厉王所出，今立厉王为储，诸位可还有意？圣上，皇嗣之事关乎大元社稷，小郡主孝嗣厉王殿下，但另外两个……定安侯眼中闪着金光，有意没将话说完，留人遐想。朝臣不由将视线集中在了那两个男娃娃身上，仔细打量，却也看出了几分厉王的影子，只是没有小郡主那般像。明觉腾然而起，凌厉的目光朝着定安侯看了一瞬，眸中满含杀意，厉声道：本王的孩子也是你能忘记的？定安侯身子一抖，咬紧牙关，垂着头没有回话。若是你们大元不留这几个孩子，随我去大梁如何呀？毕竟这个皇位可不止大元有。朝臣被这一出事情惊得险些忘了还有位大梁国君在此。此刻闻他之言，又是一道惊雷。崽崽们早在方才便看见了心心念念的先生，只是想到今日他们可是要给爹爹长脸的，所以忍住了上前的冲动。如今听见先生说话，欢快地朝他行礼叫道：先生。轩辕纯没有出言，目光温柔地朝着他们点了点头。轩辕父，朕劝你不要妄想，他们是我大元皇室子孙，怎可去你大梁？就算你是几个孩子的先生，也亦是如此。哦，可瞧着你们大元这些朝臣并不想认啊，与其留此受气，不如随我去继承大梁，朝堂无人敢有异议，你们说呢？说罢，他回首看了眼跟随而来的几位大梁朝臣，臣等无异。他们大梁这是要有储君了。几人面露喜色，目光灼灼，忙不迭地朝着上方的孩子看去。3个呢，哪个都行，他们不挑。一群丢人现眼的蠢货，我大元皇嗣，朕自己还能认不出。这3个孩子皆是厉王所出，且他们还是举世罕见的3胞胎。3胞胎？不知谁惊叫了一声，朝臣顿时一片沸腾。我皇孙儿更是遗传了太祖皇帝过目不忘的本领，同他父王一样，天赋出众啊！他飞扬的神采满含骄傲，一席话诱诈的朝臣心中巨震，惊愕的目光皆不由得汇聚到了厉王身上。大皇子死死地咽下喉咙的腥意。为什么又是明觉？什么所有的好事都是他的？3胞胎，哈哈哈！竟然是3胞胎，这种眷顾，为什么又是明觉？他觉得自己就如笑话一般蹦跶了那么久，明觉却能轻松得到自己想要的一切。立厉王为储，尔等可有意？挥手招来常德，准备宣召。朝臣闻言不作他想，高呼道：皇上圣明。他们如今哪里还敢有什么异议？这厉王殿下着实太过惊人。有的大臣暗中朝着苏锦看去，这个女子，她定是3个孩子的母亲，也不知是何人家的女儿，一步登天也不为过了。明元帝神色满意地看着下方，宣召。常德手拿圣旨，微微一展，扬声宣读。言罢，朝着厉王躬身一拜。明觉上前一步，郑重的俯身接过圣旨，高举在侧，下意识朝着苏锦看了一眼。男人朝他微微一笑，眼中含着光。臣等参见太子殿下。苏锦嘴角一勾，朝他竖起了大拇指。他望着那身姿挺拔、气势不凡的男人，心中充满着骄傲。这个男人是我的。一切皆已定下，宴会方才开席。皇后亲密地拉过苏锦的手，带着3个孩子去了西殿。皇上显摆完了，该轮到他了。西殿内，诰命夫人、家臣、女眷皆候在此。罗贵妃神色淡淡的看着那方笑容恣意、被人围在中间恭维的吕妃，不管心中如何嫉妒，她却不敢出言得罪，只因吕妃有个堪为储君的儿子。
皇后娘娘到。参见皇后娘娘。皇后见他们都低着头，有些不满，免礼。她停下步子，等众人抬头。皇后如愿见到他们眼露震惊，这才神色平淡地带着苏锦向着上位走去。本宫这番是想为在座的各位介绍我的3个皇孙，诸位后在此怕还是不知晓，前殿圣上已宣诏立厉王为储，此3个孩子皆为厉王所出，他们同出异母，是3胞胎。皇后可不管下方之人如何想，半点不停顿，十分痛快地将话全说了出来。想她自得知有了3个孙之后，便一直在等今日。果真畅快。3个皇孙，厉王为储，3胞胎，厉王为储，那我的皇儿呢？不，绝对不是真的，厉王不能生育，怎么会？他猛地抬起头，盯着3个孩子，他瞪大了双眼，怔愣地跌坐了下去。皇后轻轻地瞥了他一眼，便移开了视线，转而目光灼灼扫了一圈精壮的众人，有些不满。兵部左侍郎夫人极有眼色，高声喝道：恭喜皇后娘娘喜得皇孙，3胞胎实属祥瑞之兆，3位皇孙定是受天之庇佑。皇后忍住笑意，心里顿时一顿舒坦，很是满意地看了他一眼，将人记下了。大都是宅斗争斗中过来的，有几个不是人精啊？见那姚夫人抢先一步，竟被皇后记在了眼里，顿时夸赞之言犹如过江之鲫，朝着皇后涌来。苏锦默默地往后移了移，侧身看了看身旁的3个崽崽，顿时又是一阵无语。只见他们背着小手，身子前倾，一个比一个听得认真。小家伙还挺虚荣。就在此时，脑中传来一阵惊叫：宿主，我长积分了！苏锦毫无波动，相当敷衍地夸赞道：哇，那你好棒棒哦！系统眨巴着眼，不灵不灵地瞅着他，一副你快问的架势。那涨了多少啊？3个积分。对于常年鹅蛋的系统来说，猛地涨了3个积分，他已经开心的傻了。我好激动！这积分怎么来的？我也不知道呀，就是你夫郎接过那道圣旨，我这就多了3个积分了。这种任务至少都是10个积分起啊，这3个也不知从何而来，也许是鼓励我。不管了，反正积分已经进了本筒子的口袋，就算弄错了，也休想再扣回去。看来日后要研究研究这积分如何赚取了。哎呦，你们瞧本宫，这孩子多了，还忙不过来呢。众人围着皇后，自是不免朝着苏锦一阵打量，心里都有了猜测。只是这女子着实面生，不知是哪家之女，产下3胎，难怪皇后如此喜欢她，当真是厉害。这是我们家小锦，是我儿未来的太子妃，孩子们的母亲。皇儿真是积了大福气，才遇上她。苏锦知皇后是有意帮她撑腰，清冽的目光朝着下方看去，对着下方点了点头，态度不咸不淡。厉王府，明觉已是许久未归，他带着苏锦下了车驾，一步步朝着府内走去。花管家有些不可置信，赶忙迎接：参见王爷。他们还不知殿下已被封为储君。花管家见已是傍晚，王爷竟带了个姑娘回来，他眼神忽闪，有了猜测。需要给这位姑娘准备个院子出来吗？不用，她和我住一起。苏锦似笑非笑地瞥着他，嘿，现在已经不会别扭了，朝着理直气壮的。身后的花管家眼睛一亮，笑呵呵地应是。苏锦也是第一次来王府，丝毫不客气，来回转悠着。哎呀，这么大的王府，你一个人住的不寂寞吗？明觉愣了愣，不知想到了何处，言辞郑重。府中除了管家侍卫没有别的，以后也不会有。啥？明觉却没有再往下说了，神色认真地望着他。女人笑得肆意，反应一瞬，算是知道他是何意了。好，放心，我也不会有，就娶你一个。只是他说娶，他神色有些复杂。怎么不愿意？你是认真的？自然，早在丰原县我便打定主意将你娶到手，可惜啊，皇家的聘礼不好凑啊。除非把谁家国库打劫了，
不然这聘礼短时间内怕是不好凑。不想委屈这个男人，明觉像是被定住，揽着他的手紧了紧。他虽是惊异，却深知不是在说笑，毕竟这像是他的风格。若是我不愿，你当如何？他不知为何心里有些紧张，他想知道这个女人会怎么做，就会放弃他吗？曾经我是想过，若是你不愿意，我便给崽崽们找个新爹。不准。明觉脸色一沉，还没等他说完，便已经忍不住将人紧紧抱住。那不是之前想想吗？想也不行。明觉放开他，深邃的眼眸一动不动地看着。那是之前，现在嘛，你若是不愿意，就将你打晕带走，就问你怕不怕。他故作凶狠地瞪着，男人却一点点勾起了嘴角，像是得到了什么满意的回答，将人扣在自己怀里，沉默半晌，轻声道：都随你。他给自己带来的已经够多了，若是这般能让他开心，谁娶谁嫁又有什么关系？男人紧了紧怀中人，眼中带着满足。苏锦一动不动，心却软了一块，心下叹了口气：唉，你是不是想省聘礼啊？男人挑眉看去，他抬起头，得意地望了一眼。那我们就比一比，谁的聘礼多？我娶你和你娶我，没冲突，怎么样？明觉深深地看着他，没有说话。他知道他为何会突然转口，忍着心头的热意，直接拉着人进了寝殿。有些话不需要用说的。3个孩子，国师的密钥竟对他无用啊！你办砸了，主上饶命啊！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男人挥了挥手，很快地上跪着的人便被拖了下去，再无踪迹。他对着空荡的房间轻言道：我要大梁皇帝死在皇宫，你可能办到？似是有人回应，很快便没了动静。隔日一早，苏锦再次进了宫，今日他要将崽崽们都接回来，想想还怪不舍的。常德亲自来接，很是殷勤地将人领到侧殿。您稍等，老奴这就去通传。3个崽崽，你看看我，我看看你，这先生和皇祖父是吵架了啊，可真愁人。他们要帮谁呢？进来，课业还顺利？二宝闻言，不慌不忙地站在前方，胸有成竹，乖乖地等先生考教。乖宝有些心虚，脚不自觉往后退了退，眼看就快要缩到角落。二宝将他往前拽了拽，大宝却不知道是自信还是心大，直视先生，笑得眼角弯弯，企图蒙混过关。轩辕纯扫了一眼，还没开问，心里便已经有了底。这次他反而没有再问课业之事，与他们说起了自己这一路的见闻。明元帝目光悠悠地盯着看了半天，坐在对面一动不动，就是不愿离去。殿外的常德已经状似无意地来过多次，欲言又止。明元帝理都没理，哪还有心思处理政务啊？怪孙孙还小，万不能被这人骗了去。就在此时，常德又走了过来。看不到我孙孙要被人骗走了吗？一点眼力劲都没有。皇上，苏姑娘来了。看着对面还在畅言的人，故意提高了声音道：苏锦来了，那还等什么？快快请进来。娘亲来了，娘亲说肯定会带我们回家，肯定是想我们了。轩辕纯意味不明地看了他一眼，明元帝挑着眉与他对视。苏锦随着常德一步步走了进来，忽然脚步一顿，好像来的不是时候啊。苏锦行了一礼。3个崽崽看见娘亲小短腿迈得飞快，娘亲，你是不是想宝宝了？苏锦看着他们飞扬的小脸儿，心里一暖，真有些想了。他弯下腰，挨个亲了一口，并不想呢。3崽自动忽略了他的话，笑得开心。他们的娘亲就喜欢口是心非，亲得这么用力，明明想他们想的不行。是来带孩子回府的，那便走吧。明元帝神情一愣，这才想起貌似今日几个孩子便要回去了，可他怎么记得是明天呢？难怪一早皇后眼眶都泛着红。那个以后多带孩子进宫啊，我让常德给你拿个牌子，什么时候想来都行，天天带来那是最好的。不多时，捧着一物走了过来，他躬身向着苏锦递去。苏锦也没客气，
便将那烫金玉牌收了起来。明元帝很是满意，目露赞赏地看了他一眼，不扭捏，极好。这位公公是在哪个殿内伺候的？轩辕纯看了他一眼，将几个孩子往身前揽了揽。奴才是常德公公手下随侍太监，伺候皇上起居。苏锦轻笑一声，没说话，也不再继续走。小太监有些着急，却也不敢催，身体不住地冒着虚汗。苏锦没再看他，朝着空中拍了拍手，3名暗卫出现在侧，带孩子去见圣上。是。小太监被这变故吓得不轻，转身便想逃。苏锦怎么会给他机会？身形极快，一拳将人砸翻在地，厉声道：“谁人指使？求您放了我吧，奴才什么也不知道啊。”哦，那我将你扔过去试试。饶命，那里去不得呀！奴才也是被他人所迫，奴才该死，奴才该死啊！他不住地磕着头，苏锦却恍若未见，神色淡漠地将人踹翻了过去。系统扫描到了吗？是何？宿主，是一种毒花，像是被什么浸泡过一样，可使人神经麻痹，却不致命。苏锦心思微转，深觉没这么简单，更像是个套。可这附近确实没人埋伏。宿主，我的积分又上涨了，就得刚才。行，以后再说，线下多注意这些。好的。您老倒是淡定。习惯了。说话间，一群侍卫赶了过来，指了指前方的花坛，将系统的话重复一遍。苏锦凝视一圈，准备离去，忽的一道袖箭自那群侍卫之中射了过来。苏锦自方才便没有卸下心神，早有防备，手中的金簪直直地甩了出去，2道利器瞬间相碰，发出一道清脆的声响，应声落地。隐藏在侍卫中的那人见此，闪身便走。侍卫队速度极快地将人围了起来，那人丝毫不惧，脸上带着笑意，深深地看了一眼苏锦，身形极快，形如鬼魅般闪躲在侍卫之间。苏锦眼色幽深，一把匕首倏然出现在手中。喜欢笑，我定让你笑个够。那人似是玩够了，回头望着他，眼中满含挑衅。转身几个虚影便要离去，苏锦在他起跳的瞬间，素手一挥，手中的匕首犹如飞箭般射了出去。男人的笑声戛然而止。你笑得这么开心，有想过自己会躺在这儿吗？他见男人一动不动，摇了摇头，看来是惊喜傻了。那人闻言弓着身子，架在脖子上的刀像是无所觉，他竟败在一个女人手里。苏锦也没想现在就从这人身上问出什么，他没工夫知道他还有什么底牌，但若这个人一旦逃脱，他这人向来不喜欢意外。刀。侍卫长目露诧异，却不敢多言，将手中的刀柄递了过去。那人似乎知道自己不会现在就被杀，直直地盯着他，丝毫不避。我不知你的自信从何而来，但是你很清楚我想要你说什么，机会只有一次，下一刀你杀不得我。他深知接下来的流程，未经审问断不会就此被处决，尤其这还是皇宫。哦，他冷笑一声，旋即抬起一脚碾在了他脸上。狗东西还挺会想啊！你们大元皇帝可不会有你如此，任你杀人灭口。等我逃出去，这女人必死。苏锦毫不在意他的攀扯。谢谢啊，好走不送。既然黄泉路都抢着走，那自然是祝你一路顺风啊。他丢下刀，看也没看，向着老爷子走了过来。侍卫长擦了擦额头的冷汗，挣扎半晌，还是没有出声。您觉得这是冲着谁来的？我何人所为？大禹这大齐备战而来。合着您心里清楚着呢。行吧，早知道这样，他方才第一刀就将人了。宿主，方才积分又涨了。看来这宫斗竟成了宫斗，是在皇宫里争斗的意思。字面上的宫斗，这系统怕是不简单呐。人拿住没有？定将人给我审问个清楚。侍卫长神色犹豫，躬身道：皇上，人已拿住，只是他已经死了。
拿住就去给我审！什么？人死了？明元帝重重一拍桌案，刚想怒骂，似是才想起崽崽们还在身侧，他深吸了口气，沉声道：何原因？侍卫长不敢隐瞒，一五一十将事情都说了。明元帝有些头痛地抚了抚额头，看了眼孩子，罢了，死了就死了吧，将这宫内好好给朕搜寻一番。皇儿这太子妃胆子也太大了，这是看准朕不会处罚他。哎呀，算了，日后让那臭小子头疼去吧。仅一日，苏锦便已成了传奇女子，不是她太子妃的名号，而是那3胞胎。打探消息的人越来越多，作为唯一突破口的百味坊自是跟着出了名，无数人蜂拥至酒楼，他们什么也不做，却能在酒楼一待便是半日，仿佛这般便能沾上3胞胎的福气。苏锦收到消息时，先是一愣，随即大笑一声：我要这京城处处可见我百味坊的身影。廖青含笑应是。苏锦现在缺钱的紧呐，唉，都是为了曾经吹过的牛啊。苏锦心思一转，那些妇人如今聚集在酒楼，这时机可真是妙啊。他从一侧的书架上摸出锦盒，侧身将系统内的药丸一半都放了进去，提笔书写半晌：这些按照用途，价高者得，记得先寻看得见效果的人试过，名气越大越好。廖青头脑灵活，一听便明白了姑娘的意思，虽未见过这等药丸，却深信姑娘所言，利落地转身去办。童子，积分还有哪些用途啊？积分对他来说无用，却对系统大有用途。升级啊！上次得了多少？宿主有15个。升一级需要多少？第一次升级比较少了，才花了10个积分，越往后越多呢。宿主难道就没发现今天的我有什么不同？苏锦暗中瞥了他一眼，忍住了笑意。这筒子明显是已经升级了，想跟他嘚瑟，有意逗他，就是不接话。你看不出来我哪里不一样？不就是升级了吗？还能不能有点惊喜？好了，别气了，恭喜我们筒子荣升1级，鼓掌。接着说。苏锦想也不想，一段彩虹屁便吹了出去，这个可难不倒他，毕竟家里3个崽崽就爱听这玩意儿，这业务他熟。这宿主净爱说实话啊！趁热打铁，这2日带你再升级去，这规则还挺松的呢，只要是在皇宫里应该都算。他总是觉得哪里不太对，怎么瞧着像是给他家系统开了后门似的。苏锦深深地看了一眼还在傻乐的系统，若是没猜错，他家这傻筒子上头应是有人罩着呢。啊，挺好的，就算以后脱离了我，也不用担心这货被人欺负了。下了朝，男人处理完事务，拧着眉心看了看天色，可谓归心似箭。孩子们还等着听故事呢，定是等急了。轩辕纯背着手，语气不急不缓，耐心地指点着3个崽崽作画。孩子的创想总是无穷无尽，他从不拘着，任他们挥洒，只在一些技法上提点一二。明觉直奔崽崽的小院，脚步匆匆，待看清院中场景，前来的步子也缓了下来。先生。轩辕纯笑着点了点头，也没再看他。乖宝朝着爹爹眨了眨眼，有意炫耀地将自己的画往身前侧了侧。这可是他最拿手的课业，明觉早已将孩子们的小心思摸得透透的，学着苏锦那样给他竖起了大拇指。真厉害！夸了这个，自然少不了另外2个。他一一看了过去，都夸了一番，这才走出了院子，脚步却很慢。他下意识捏了捏手中的书册，嘴角抿了抿。苏锦远远的便看见男人一脸兴致不高的样子，望着他过来的方向，微一思索便明白了缘由。这是满腔父爱无从释放，闷心里了。他无奈地叹了口气，还能怎么办？哄呗。他凑近一笑，这谁家郎君啊，生得如此貌美。明觉看着忽然凑到身前的笑颜，不知为何跟着接了一句：你家的。苏锦眼睛顿时一亮，没想到他会这般回。那我今日有没有那个荣幸听我家郎君讲个故事？明觉愣了愣，见他执着地望着，机不可闻地轻轻嗯了一声。
走走走，崽崽们呐没有耳福，以后啊你就说给我听。明觉看了他一瞬，突然没了方才压抑的情绪。以后只说与你听。苏锦听得心里一乐，这男人可真好哄。男人的嗓音磁性温润，苏锦托着腮细细地听着。此时不知为何竟有些羡慕每日听故事的仔仔，以后这福利就归我了。二人温情半会儿，苏锦这才意犹未尽地说起了正事。我记得你曾经说过，你那毒是大禹之人所下。你是觉得这次袭击先生的是大禹之人？苏锦点了点头，他从男人口中得知这事起，便一直记挂着。这次的事虽未证实，他也牢牢地把锅扣在了大禹头上。大禹野心极大，这次应是要挑起两国之战。理想如何？没有，我没想。男人似笑非笑地盯着他，显然不信。那个大禹皇室富不富裕啊？他想干票大的。明觉一怔，是他想多了吗？弹了弹他的额头，满含无奈。大禹身为一等大国之一，皇室自是不缺财富。那就他了，带系统升级去。他脚步向外迈去，转头看向明觉，你等着吧，我很快就能娶你了。明觉愣了一瞬，阻拦的话没再说出口，冷峻的面容带着一丝别扭。不要聘礼，只要是你就好。苏锦被他这小模样勾得不行，别开眼，正惊道：别人有的都要有。他没再说，踏步离去，脑子里不住地在想积分要如何赚。依照前3次的经验，显然必须是在皇宫内。他心中有了想法。第2日，苏锦便随着明觉进了宫。怎么想着进宫了？苏锦当然不能说自己是去找事儿的，当然是为了送你啊，就在宫内等你，之后再接你回去。明觉看了他一眼，没全信，却也弯起了嘴角。苏锦表情认真地目送他离开，看着男人渐行渐远，他神情一变，他要找事儿了。他背着手，犹如遛弯似的在皇宫内转悠了起来。罗贵妃带着明熙正要前去求见明元帝，他得去为女儿求情。皇后未免也太不近人情了，这都多久了，还拿着不放。一会儿见了你父皇，多哭，别说话，知道吗？他知道这个女儿被骄纵惯了，平时也甚少管教。唉，怎么就不是个皇子？苏锦走得缓慢，一个转弯，两方迎面遇上。他有些愣，这是哪个妃子来着？当日见得太多，他只认得脸面，却没记住封号。罗贵妃也定神望去，第一眼便认了出来，竟然是她，未来的太子妃，三胞胎的母亲。罗贵妃虽是看不上，却也不敢得罪。这女子身前的护身符一道比一道硬，与她过不去，除非自己的日子太好过了，别开了眼，准备绕过去。放肆！你是哪个宫的？见了贵妃也不知行礼。罗贵妃瞪大了双眼，上前一把将她拉住。母妃，怎么了？你拉着我做甚啊？苏锦不仅没生气，反而双眼发光。这不巧了吗？真是想什么来什么。他仿佛已经听到积分进账的声音。走，还得去见圣上。妃，放开我，我自己会走。罗贵妃手微松一些，还是没有放开。苏锦见这到手的积分就要跑了，哪里肯愿意？能把你刚才说的话再说一次吗？我还想再听一遍。你敢如此对本公主无礼？苏锦见快贴到他面前的手，想也不想，狠狠一巴掌挥开了。明熙不敢置信地望着红肿的手背，抬眼看去，一副要吃了他的模样。将人拿下，快点！罗贵妃按了按胸口，看了眼身旁的宫人，给我堵住他的嘴。宫人硬着头皮忙应是。苏姑娘，公主多有得罪，你也还回来了，但愿此事就此作罢。罗贵妃看了他一眼，转身带着明熙原路返回。苏锦轻笑一声，却没有应下。他听着系统提示到账的积分数，双目顿时一亮。哟，还挺多，就他了。明觉今日效率极高，一目十行，身前早已堆起了高高的奏章。怎么今日这般认真？父皇，儿臣这边已经处理妥当，就先退下了。明元帝皱了皱眉，接过奏章翻看起来。若是往日，他定是放心，但是今日他这皇儿明显急着走，老父亲有些不高兴，有意放缓了速度，翻得极慢。若是挂念孩子，就将孩子接入宫内，这样也能时常看到。带进宫啊，这样你就不用挂念了。那个薛云父定是日日与我那招人喜欢的皇孙孙相处的呀。不是孩子，是今日有人在外等着儿臣。
何人？明元帝想也不想地问道。心思微转，刚问完他就后悔了，不会是他想的那样吧？是儿臣的太子妃，有些粘人。明元帝嘴角抽了抽，果然在他皇儿脸上看到了那个熟悉的笑脸，他就不该问。走走走，给朕走。苏锦盯着门口，第一眼便看见了那个自带光环的男人。他见有朝臣在他身前，没有立即上前，远远地朝他眨了眨眼，也不管他能否看见，笑得很是开心。殿下，陈大人当时是一时疏漏，还望殿下。他既知其漏洞，为何不改？此事不必在意。说罢，没再理会他，大步朝着前方而去。待见到那个熟悉的身影时，顿时散去了一身的寒气。等久了？没有啊，我去皇后那儿混了顿吃食，你来的正好。明觉笑着握住他的手，将人带上车驾。公主，我又来了。明熙惊得瞬间起身，他立即拉过2个工人挡在身前，死死地将手藏在了身后。你到底要怎样？那天回来后，他母妃便把这个女人的身份说了个明白，不管他内心如何愤恨，却拿他毫无办法。他惹不起，躲还不行吗？但是这个女人自那以后却日日来他宫中，逼着他说些恶毒的话，再将他的手拍得通红，转身便走。我只得罪过你一次，你却连连请我几日，我好歹也是公主，父皇就算再纵着你，你也不能这么放肆。苏锦悠闲地靠在椅背上，工人连忙端来茶水瓜子，小心地往他身前递去。好了，明日就不来了，快，都老熟人了，流程都清楚了吧？这几日收获还是挺丰富的，系统都升到3级了。然而明熙这小羊眼看也快秃了，积分是越给越少，看来得换只羊了。明熙一听他明日不来了，呼吸都顺畅了，看着对面盯着他的人，深吸了口气，如他所愿，涨红着脸骂出一段话，很富真情实感。苏锦嗑着瓜子听得满意，抬着头示意他不要停，继续。半晌，明熙头昏脑胀，扶着宫女喘着气，一句话也不想再说了。缓了缓神，他很是自觉地将手伸了出来。日后再想说难听的话，便想想今日。说罢毫不客气，熟练地朝着他的手背拍了下去，转身便走。明熙别开头，他这次没有难过，反而重重舒了口气。明觉这几日可谓是春风得意，他虽没问苏锦为何日日都来宫内，也只当是为了接他。这般想着，心情越发好，冷峻的面容带着别样的光彩。然而等在家中的3个崽崽却是不太高兴了。乖宝鼓着脸对着铜镜照了半天，宝宝不更可爱了吗？娘亲现在最爱爹爹，天都要跟到宫里接爹爹下朝。二宝板着脸平淡地叙述着，眼神却暗搓搓看了眼镜中的自己，左右照了照。大宝来回摸了摸自己的胖脸，确认没有瘦，满意的点了点小脑袋，眼睛无意向门外一瞥，瞬间放光，小短腿跑得飞快。娘亲，他拿着小脸蹭了蹭，大眼睛忽闪忽闪，像是在期待着什么。苏锦轻笑一声，朝着肉嘟嘟的脸蛋狠狠亲了一口。大宝瞬间笑弯了眼，小身子一扭，缩在了苏锦怀里，乖得不得了。乖宝背着小手朝他走了一圈，苏锦将大宝放下，挨个抱了抱。怎么今日没跟在先生身前？老爷子将要离开，这几日都是将孩子带在身前教导。先生他有事离开了，明日便回。不多时，明觉走了进来，看着围着苏锦的崽崽们，眼神瞬间软了下来。崽崽们唤声爹爹，却没像往日那般凑过来。明觉摇头笑了笑，坐在了对面。乖宝暗搓搓看了他一眼，小表情有些得意。娘亲，今晚我们一起睡呀，乖宝喜香香。大宝二宝也忽闪着大眼望着他。苏锦被这些小眼神闪得有些受不住，瞥了眼对面的男人。你爹爹他怕黑，需要人陪。瞬间3道幽怨的小眼神齐刷刷看向了明觉，崽崽们拧着小眉毛，朝着他重重地叹了口气。唉，爹爹他可真愁人。
二宝来回迈着小步子，像是在做什么大决定，拍了拍明觉的手。别怕，以后我陪你睡。苏锦当即想笑，却又觉得哪里不对。明觉朝着他看了一眼，两人眼神瞬间交汇，一致决定将这话接过。孩子爱多想，多半是课业不够多。三个崽崽被带到书桌前，小脸带着懵，怎么好好的就转到这儿了？崽崽心里不服气，问出了思考许久的问题：娘亲，爹爹上朝，为何还需要你接？宝宝在宫里，娘亲都没去看过。你是不是比较喜欢爹爹？三个崽崽仰着脑袋，一脸认真地望着他，表情很是严肃。明觉临阵倒戈，也适时望了过来，一大三小齐齐地盯着。都喜欢，都喜欢。娘亲想起来还有事情要做，你们和爹爹玩哈。说完，步子一转，溜得飞快，还不等崽崽反应，已然没了人影。明觉瞥了眼他消失的方向，挑了挑眉，笑得意味不明。你是何人？我吗？自是可助你达成所愿之人，就是不知你敢与不敢了。大皇子沉默半晌，起身朝着外面走去。看来你已是认命，毕竟你的对手可是曾经的厉王，输赢早已定下了。闭嘴！大皇子猛地回头，目光阴狠地盯着他，就算他再如何不堪，也容不得他人放肆。若是你所说不能让我满意，那便留下吧。男子闻言，纹丝未动，朝他笑了笑。隔日，大皇子府内的门早早的便打开了，一驾车马朝着皇宫而去。今日没去找明熙玩啊？不玩了，缘分已尽，闹掰了，没人七分还有什么好玩的？皇后也不问，当他是打发时间。您觉得这宫内还有谁比较会找事儿？最会找事儿的那位公主早已经嫁出去了，现在要说事儿多的，除了明熙，那要数大皇子的生母吕妃了。苏锦一听，瞬间来了精神，一点点的听他说宫内的往事，越听越来劲。吕妃这个人，我要去瞧瞧。望着苏锦轻快的脚步，心下叹了口气。定是我那皇儿太过无趣，瞧着把人闷的都来宫里找乐子了。皇儿不给力，还是得他出手。他得想想，这宫内哪儿还有得去的地方？正大光明的拜访，悄悄溜进去。哎呀，要什么理由找事比较好呢？还不等他思索，耳朵微动，想也没想，一个闪身躲了起来。童子，是那个大皇子？是。话说，宿主你为什么要躲起来？谁躲了？我觉得这里待着舒服，不可以吗？你刚才肯定是在想做坏事，才会下意识躲起来。嘿嘿嘿嘿。苏锦望着天，丝毫不理他，等着大皇子走了进去，悄摸摸翻了进去，提前一步窜进了吕妃的殿内。皇儿，怎么这时候过来了？吕妃见到儿子过来，还没说两句，眼眶便泛起了红意。母妃，先别哭，儿子有事需要你帮忙。皇儿，你说但凡母妃能办到的，定会帮你。母妃，你将这东西给父皇服下。吕妃身子一晃，不敢置信地看着他，连连后退，眼中满是惊恐。母妃，儿子已经没有退路了，你帮帮我，这东西不会让父皇出事，他不会出事。他是你父皇啊。我知道，可他心里只有明觉。想到那个人，他面色越发狰狞，更是坚定了心中所想。母妃，父皇不会有事的，这东西不会让人死，你信我。为什么要是你父皇？儿臣更想除掉明觉，这东西也是为明觉所备，但是儿臣没有机会。是啊，你没有机会，你他娘这辈子都没有机会。给！吕妃本就满心惊慌，还未转身去瞧，便被一个刀手打晕了过去。看着地上躺着的母妃，一个转身便朝着门外冲去。来人！苏锦一个跨步，捉小鸡似的将人逮了回来。然而此刻门外传来响动，眼看就要推门而入，一把样式熟悉的匕首横在了他脖子上，冲着门口挑了挑眉。见他没有出声，手里的匕首紧了紧。大皇子只觉脖子一痛，他深知这个女人什么都能做得出来，朝着门外道：不要进来，无事。是。苏锦满意的看了他一眼，
方才攥着的东西不知何时落在了他的手中。就是这个呀。听他的意思，这本是为他家夫郎准备的，真是煞费苦心了呢。你想怎样？没怎么样啊，你想如何，我便想如何。他本想将那东西给他服下，转而一想，还是收了起来。毒药太慢了，他等不了。大皇子见他将东西收了起来，心中松了口气，暗暗思索着逃脱的办法。苏锦像是知他心中所想，什么也没说，大步朝着侧方走去。他就这么走了？看来这个女人也有怕的，她还没胆大到在宫内杀人。惊惧的心瞬间平缓了下来。来人！殿下。大皇子回头看了一眼，吩咐几句，便带着人离开了。想到被苏锦拿走的那瓶东西，眼神暗了暗。这个女人待事成，定要第一个解决。他沉着心，不住地盘算着之后的事儿，朝着殿外迈去。就在此刻，一阵破空之音骤然响起，大皇子瞳孔剧缩，还不待反应，脸上的惊惧便永远地定格住了。男人轰然倒下，胸前赫然插着3支飞剑，一个抽搐，瞬间没了声息。远处的苏锦眼神淡漠，拍了拍衣袖，跳下了屋檐，仿佛从未来过。他不怕麻烦，却不想给那个男人找不必要的麻烦。有些人应当安静地死去。此时的明觉也在等着。自那个青衣男子踏入大皇子府，他便已得了消息，早已将明艳手中的药物换了。如所料那般，他去见了吕妃。只要他今日踏出宫殿，王爷，大皇子死了。明觉毫不意外，淡淡的嗯了一声，他当是自己的手下提前动手了。吕妃尚未踏出宫殿，却已晕了过去。殿下，大皇子之死，并非属下之人出手。何人？他早已吩咐了下去，只要证实所想，明艳他定不会留。竟有人在他之前动手，还未可知。现整个宫内已然戒严，传闻是有刺客，大皇子乃身中3箭而亡。不知为何提到剑，明觉忽的心头一跳。将尾扫干净，务必不能被人发现何人所为。是。明觉压住了心中的猜测，朝着正殿而去。望着上位有些恍神的父皇，他没说话，在一旁坐了下来，静静地陪着他。够再升1级吗？还差一点点，4级的积分比较多。苏锦也没在意，但这皇宫短时间他不会再来，3级也行了。系统空间增了几倍，见到男人过来，不自觉心情都开阔了许多。明觉看了他一眼，毫无征兆地将人拉进了怀里，什么也没问。走吧，回去给你讲故事，你最爱听的那种。苏锦先是有些懵，随即咧开了嘴角。哟，原来我爱听什么你知道啊？那还等什么？赶紧的！先生，你要走了。是啊，我交代的那些可都记下了。 3个孩子很是认真的点了点头，表示记下了。他目光一柔，也没再说什么，转身看着苏锦，递了块东西过去。苏锦低头一瞧，竟是块玉牌。这蓝月商行我交到你手中，日后给孩子们练个手。苏锦神色不变，笑着接了下来。两人的性子都喜欢直来直去，给他就拿着。您什么时候再回来啊？轩辕纯看了他一眼，没有回。崽崽们眼睛闪着泪花，眼巴巴地望着，却也极懂规矩，没有开言阻拦先生离去。不是可来大梁寻我？大梁的皇宫比大元有许多。老爷子是看我近来天天去宫内，是喜欢皇宫，又多了个升级的地方，也挺好。好，届时带崽崽去找您啊。轩辕纯满意的点了点头，摆了摆手，大步走了出去。先生，我们会来啊！轩辕纯脚步一顿，却没有回头，身影渐行渐远。苏锦在外叩了叩门扉，进。苏锦见有人在，微敛了嘴角，左一躬身朝他行了一礼。明觉拍了拍身前的椅背，苏锦也没客气，直接坐了下来。他抬眼看着左一，示意他继续。殿下，与大皇子接触的男子人已经抓到了。我知晓了，直接除掉吧。毕竟那是谁的人，他心里有数。苏锦来此找他，是为了说下大鱼之事，他要规划下路线，开干了。此刻托着腮听着他们的话，眼神无意地四处望着。男人桌案上这幅画怎么瞧着这么眼熟呢？不自觉将其拿了起来。明觉望了他一眼，汇报的左一也跟着看了过来。王爷，这绒花
属下已派人去各方搜寻。荣花，你在找这个？男人点了点头。这个我知道啊，多的是，你要吗？佐伊心下吃惊，抬眼看了过去，又赶忙低下头。明觉扫了他一眼，摆了摆手，等人退下，他将人拉到身前。你有？哎呀，有，刚种了几个山头，你想要啊，都送你。几个山头，那为何不曾寻到？你画的这个是它成熟时，我春季刚种下，你自是寻不到。为何你总是将我想要的送来？哎呀，这才哪儿到哪儿啊！你是我夫郎，想要什么就跟我说呀。不就是棉花吗？反正也是为了娶她才种的。明觉一瞬不瞬地盯着眼前的女人，这个女人的爱直白坦荡，从不遮掩，被她放在心上的人真的很暖很暖。苏锦忍住笑，心下有些得意。哼，果然女子还是要财大气粗才最迷人，瞧着把人哄的。哼，我准备去一趟大鱼，仔仔就交给你照顾了，在家等着我回来娶你。我同你一起。他阻拦不了，却也不能由他一人前往大鱼，他如何能放心？苏锦看他一眼，得意中又带着些无奈。唉，真愁人呐！这男人是有多离不开我？这般粘人，又不是不回来了。苏锦手一背，很有一家之主的气势，故作严肃地看了他一眼。听话，我去办正事儿，很快就回。你目之所及，皆是我的田地，别的地方还有，秋季便能收获了，够吗？够了，很厉害。也就那样吧。明觉牵着他一点点地向前走去，见他心情甚好，随意道：我想要吉武阁所授的那把汉光匕首。好，买。我想要你今晚说故事与我听。好，说。我想同你一起去大禹。好，去。啊？他说啥？刚才是不是应了什么？他眨眨眼，见他眉眼带着笑，心情有些复杂，暗中一瞥，抿了抿嘴角，没有说话。这个男人今日非得治治不可了。他故意沉着脸，刚想说话，明觉见状，将人一把揽住，深叹了口气。我会担心的。苏锦静了静，看着他眼中的柔色，软了一瞬，却没有答话。毕竟届时需要用到系统，对他这是唯一不能说的事儿。他看了好一会儿，眼神一转，心中已然有了主意。苏家三兄弟来得比预想要快，此时见了人，心里一阵高兴。秦氏没见着人时，嘴上念叨着不想，这会儿却已然上前，将苏颜、妞妞两个孩子抱在了怀里，搂了好一会儿。走，回家，一路都累了吧？苏锦也走上前，拍了拍面前的少年，壮实不少，不错。跟着廖大哥他们身后学了些。大哥大嫂，走回家。哎，好。他刚来京城，还有些不太习惯，眼睛都顾不上。苏大郎笑着点了点头，挠了挠脑门，眼神却不住地往秦氏看去。总觉得娘好像不一样了，这身打扮可真好看啊！怎么不认识你娘了？就是瞧着娘气色好。苏年也跟着点头。秦氏瞥了他们一眼，算你们有眼光。苏二郎苏策走了过来，他因是这次的赶考生，文书登记要慢上许多。秦氏朝着人又是一阵打量，左一带着几个侍卫早早便等在了此处。娘啊，这些什么人啊？怎么瞧着像是官役啊？哎，放心，自家人，日后你们就习惯了。你这是怎么了？江晚跟着来京城了。啥？那个知县府的二小姐为何来京城先不说？你怎么知道的？这两人是有交集吗？昨日在驿站收到他的留信。江晚竟比他还提早一步入京，他曾答应过要等他科举后便去提亲，为何这会儿却如此？是出了变故？心中满是担忧。苏锦瞧着神色，还有什么不明白？这是看对眼儿了。放心吧，神武会派人去接的。谢谢。几人上了车架，整装待发，准备朝着苏宅而去。一架很是气派的马车急速驶了过来，身后一队护卫随行，看见前方有人，丝毫没有停缓的意思。避让！一摊贩惊叫一声，险险避过。苏家一众刚踏上车架，见这直面而来的人马，惊得瞪大了双目。
马车却没有半点移开的意思。卢氏心里一紧，赶紧靠向秦氏，见他面色不变，顿生佩服。还是娘定力好。哎呀，小场面。暗中却朝着女儿看了一眼。苏锦盯着越来越近的人马，双目一眯。他已多久没见过这般嚣张的人了？想也不想，跳下了马车。还不等他行动，左一带着侍卫拦在了前方。来者何人？停下！来人猛地勒马停住，马蹄一抬，为首的骏马嘶叫一声。马车中的人可能没想过会突然停下，猛地朝着前方冲去。所幸婢女眼疾手快，一把将人扶住。郡主，您没事吧？何宁没有说话，看着掉落在侧的头饰，心中怒火顿起。他的车驾也敢有人拦着？吩咐婢女将那掉落的头饰带了回去，仔细整理一番，神色傲然地取出一枚烫金玉牌，丢在他手中。去看看是何人拦在此，快点将人打发了。他来京城还有重要事要办，可没工夫应对这些。那百味方的药丸不知能否治好母亲脸上的疤。婢女闻言下了车驾，直奔左一。两方侍卫对峙，左一丝毫不犹豫，就要将人拿下。慢着，此驾之中乃是郡主，速速离去，莫要拦路。说罢，他转身就走，丝毫没有给人开口的机会。毕竟提到郡主，这些人应当是识相。郡主？除了他家乖宝，这哪里冒出来的郡主啊？管他郡主傻猪呢！继续拦着，让他懂什么是先来后到。左一颔首应是，苏锦也没再看，有左一在，也省得他出手了。转身向着家中的车夫吩咐道：“走吧。”不多时，几匹车马便没了踪影，而依旧留在原地的何宁却被气了个半死。怎么回事？郡主，来人虽未说何人，却不似普通护卫，您看要不等上一等？他的母亲是长公主，他何曾退让过谁？就在他还准备说什么时，侍卫道：“郡主，来人已撤。”给我将人记下，待我办完事再说。是。左一也不知是有意还是无意，他见女主子已经走了，愣是在原地又等了一会儿，眯了眯眼，也将对方记下了。舅母，小圆哥哥，妞妞姐姐。孩子的感情就是这般直白，几个重逢的小家伙抱在一起转了好几圈，这才罢休。妞妞忍着泪，一直盯着乖宝。以后我们再也不玩捉迷藏了，你藏了好久。我现在才找到，你别哭，我错了，乖宝以后再也不乱跑了。乖宝举起手，踮起脚尖，一点点给他擦着泪。那你不能再不见了。好，姐姐，我乖。乖宝见人不哭了，小小的松了口气。两姐妹亲亲热热地缩在一旁，说起了悄悄话。大宝二宝拉着苏妍早已围在几个舅舅身边，小家伙们情绪很高，仿佛有聊不完的话。明觉下朝，直直地朝着这方而来。他听着院中的笑声，顿了顿，微微掸了掸衣袍，走了进去。院中的人瞬间抬头望了过来，看这面相，尽管是初见，却无需询问便知这是仔仔的爹。苏家三兄弟还不知其身份，客气地站起身打了个招呼。明觉心中一松，也平静地回应。大宝往前一冲，抱住了他的腿，软软道：“爹爹，这是舅舅。”明觉早已知晓，笑着摸了摸他的脑袋。二宝左右一看，见姥姥娘亲都不在此，深觉责任重大。爹爹，这是大舅舅、二舅舅、小舅舅。明觉一看去，笑着点了点头。苏大郎有些紧张，可看了眼身旁的两个弟弟，见无人出言，他身为大哥，可不能让妹夫觉得受冷落。妹夫好，我是小锦大哥，你随他唤我就成。这妹夫瞧着比我还沉默。明觉先是一愣，随即面色端正道：“大哥。”哎，以后都是一家人。苏策定眼打量了一番，这男人一身贵气，身份定是不凡，他也没多问，这都不重要，只当他是小锦的夫郎。在下苏策，苏锦二哥，你唤我二郎便可。苏年看了他一眼，还不知这未来姐夫对姐姐如何，态度说不上热情。姐夫，苏锦带着秦氏过来时，便见到几个男人围坐在一起，不知在聊些什么，还不等他凑近，便听明觉道：“大哥对这种作物颇有心得，
不妨试试在郊外置上几块田地，我这有一些大司农寺的作物种子。苏锦站在后方，听他从苏大郎的农田说到了苏二郎的科举，又转到苏年的学业，款款而谈，无一不精。他愣了愣，竟不知这男人这般会说话。还不等他上前，这边的苏家三兄弟已是双目放光，从刚才的客气变成了热情，一口一个妹夫，妹夫亲热地叫着，明觉嘴角含着笑，装似无意朝着门口的苏锦看了一眼。苏家一群人很快地融入到了京城，从最初的新鲜也慢慢变得适应了。他悄摸摸起了身，蹑手蹑脚地打开了房门，正准备出去之际，想着要有一阵子见不到他家夫郎，缓缓地转过身，朝着床上熟睡的人看去。男人侧着身，深邃的眼眸一瞬不瞬，正悠悠地盯着他。苏锦这就尴尬了，还不待他说什么，男人深叹了口气，拿他没有丝毫办法。这个女人真是铁了心一人独行了。他虽不知为何不愿他同行，却也清楚这事儿他不会松口。我派了几个暗卫在你身旁，有事就吩咐他们，我等着你的聘礼，所以你要好好的回来。苏锦上前几步拍了拍他，相信我，我很快就回。苏锦怕他再说要跟着，也没多言，一个转身，大步朝着外间走去。廖平、廖青早已等在外面。姑娘，路线已规划好，回时也安排了人手接应。走吧。几人不再多言，跨身上了马，迎着清晨的露气，向着大鱼而去。骏马脚程迅捷，苏锦丝毫不耽搁。不过10日，一行人便到了两国交界滦州。他此行只带了廖青、廖平，届时接应在外。明觉安排的暗卫一路随行，并没有现身。他带着他们，也只为安那个男人的心罢了。有人醉了，只是要听一声小情幽怨里的笑。有人醉了，秋风里是属于狂风呼啸尽浓草。有人谁难忘这余黄看见踏入店内的国师，挥了挥手，不过片刻，店内已无旁人。余黄目光不明地朝他看去，脸上再无半点醉意。何事？君上明觉未除。哼，当初朕要除了他，你却提议下毒令他无子，如今又急着将人除去，却未能办到。国师啊，你让朕很是失望啊。圣上，此人变数极大，关乎大元国运。当初留下此人方为大吉，与大禹有利，如今他想到近来的卦象，心头越发不安。哎呀，这到底哪里出了变故？他有必要去趟大元，有些人还需亲自看上一看。朕不信什么天命主相，只要结果，朕要的是这天下。你要知道，是朕帮你逃离。国师神色一暗，半垂着眼睑，面无波动，默了默，也没再言，躬身退下。不久，宫内又恢复了一派歌舞升平。苏锦刚到大禹，依着当地的服饰换了身男装。他一路看似漫无目的，却慢慢的晃悠到了皇城之都，也大致了解些大禹的情况。这个地方女子地位极低，提及皇室皆是一脸惊恐之相。苏锦想到这一路而来所听闻的事儿，眼神暗了暗。来，筒子干活，就看今晚这一票了。好嘞。系统升了几级，扫描范围更加广。他一路不带停歇，直奔余黄寝宫。远处的守卫能避则避，暗处的人不管隐在何处，皆被他一一放倒。余黄寝宫不知为何，宫人都跪在了外边，一副战战兢兢的模样。不过倒也方便了他，悄摸摸取出昨晚不知道哪个妃子那儿顺来的药粉，撒了出去。不过几瞬，人便倒了下去。依着系统的扫描，此刻里面只有3人。苏锦取出早已备下的面具，戴在了脸上。系统多注意外面，有人靠近通知我。放心吧，侍卫巡逻大半个时辰后才会有人再来，现在外面没人。这里的变故，内里的人丝毫没有察觉。余黄正搂着进来的宠妃，许是心情好，哄得美人咯咯直笑。来人，拿酒。脚步声自身后而起，他只当是拿酒的侍女。君上，瞬间勾得他心中荡漾。苏锦面无表情地自后方而来，将方才他灌了不知道什么水的酒壶放在他身前，并无掩饰，后退几步，靠在一侧，一动不动地看着。余黄亲了一口，见女人反应羞涩，顿时哈哈大笑，豪迈地拿起酒便往嘴边送。
毫无征兆，一口结结实实的喷在了他怀中人的面上。妃子大惊，却丝毫不敢动。余黄一把将面前的桌子掀翻，脸色瞬间阴沉了下来，狠狠地将怀里的女人推了出去。来人，将这里所有的人全部处死！还不等他回身，地上倒着的女人猛地尖叫了起来。他阴沉着脸朝人看去，却见女人抖着手指向一旁。余黄面色一变，猛地转过头，只见一戴着面具的黑衣人双手环抱，就这么歪着头看着。余黄被这突如其来的面具人吓得连退几步。你是何人？装神弄鬼！来人！半晌也无人反应。苏锦见此，故意往前窜了一步，对他呲了呲牙。余黄还没如何，地上躺着的女人显然被吓得不轻，一个惊惧晕了过去。你要什么，朕都能给你。苏锦眼睛一眯，猛地飞身上前，一拳重重砸在了他的腹部。似笑非笑的看着掉落在侧的东西，不老实啊！他抿了抿唇，什么也没说，将他绑了个结结实实。余黄蜷着身子，忍着剧痛，我要将这人碎尸万段。大梁之君遇刺是你的安排？你到底是谁？大元厉王所中之毒是谁下的？这些他是如何得知？苏锦可没耐心跟他绕弯子，毫无征兆的朝他左右开弓，又快又狠，接连扇在脸上。现在可以好好回话了吗？国师提议。苏锦又连问几个问题，语气很是平静，心中的暗色却越来越深。这是个野心极大、只玩阴谋的皇帝，挡路之人无论何人皆要其死。偏偏他依靠那所谓的国师还都办成了，而他家夫郎也是早早便被盯上。哼，下毒暗杀，好，太好了！苏锦猛地扯下了面具，丢在了地上。带我去国库，能不能换回你的命，全看你自己。求财，这样的人竟只是求财，就算整个国库放在他眼前，又能如何？他能搬得走？余黄抬头看去，深深地将女子的脸记了下来。此地乃整个皇宫守卫最是森严之处，苏锦却知这里有直达的通道，地下的场景系统早已扫描过了。余黄见他给自己的腿松了绑，眼神闪了闪。国库入口在正殿之中，朕带你。你刚刚说什么？我没听清。国库入口在哪儿？在朕的寝宫。你猜接下来我会捅在哪里？凄厉的目光划过他的脸。下一次想清楚再说话哦，我的耐心啊不多了。你不能杀我，否则你也走不出这皇宫。我还指望着你带路呢，怎么会杀你呢？国库的入口在皇宫正殿，并非瞎说，那里守卫森严，无人能进，但是却有一条直通国库的密道，为皇帝一人可知。余黄一番复杂的操作，平静地将人带了过去，心里很是不屑。放在他面前又如何？苏锦将他的动作暗暗记下。很快，一条密道出现在眼前，越走越近，金光大盛。苏锦放眼一扫，肆意地笑了起来。系统能装下吗？勉勉强强吧。苏锦一听，手中的匕首一个翻转，扑哧一声将身侧之人来了个透心凉。现在呢？够了！毫无征兆的变故，余黄面色大骇，一口血咳了出来，死死地看着。你说我不傻？苏锦眨了眨眼，不好意思地挠了挠头。我说过吗？他认真地想了想。哦，我骗你的呀，就随口一说，你不会是信了吧？自丢下面具的那一刻，就没有想过要放过他。笑话，仇人近在眼前，他还能放走？行了行了，要咽气就快点，我忙着呢。余黄还来不及说话，一个抽搐便重重地倒了下去。余黄死了，死在了自己寝宫的密道之中，无人发现。宿主，积分够了，升级了。行，那还等什么呀？赶紧的，都给我装起来。宫殿外守候的人来回踱着步，姑娘怎么去了这般长的时间？就在此时，一道人影窜了出来。是我，
见他们姑娘平安归来，皆是松了口气。余皇死了，准备一下，今日便走。这个皇城怕是要热闹起来了，这种时候不走，更待何时？刚刚听到了什么？大禹的皇帝死了？姑娘你……苏锦瞥了一眼，没有否认。姑娘，那我们需尽快离开。至于那个据闻已经离去的国师，他得再做打算，能透过演算测得天机，若是为国为民还好。显然这个人将此用在了他处，还敢断我夫君地狱，哼！道家之法，他虽未遇过，也知并不简单。他没有贸然出手，这个人他要先查清楚。这位被他惦记上的国师，早已提前几日便离开了大禹，独自一人踏上了去往大元的路。有些人他必须亲自去看上一看，方才能断定变故所在，哪怕那个地方有他这一生也不敢见之人。崽崽们在很早之前便被娘亲告知要离开一段时间，虽是不舍，却也乖乖应下，还被娘亲安排了重要的任务，那就是哄爹爹。小家伙们自觉责任重大，嘀咕了许久。娘亲说爹爹很是粘人，肯定会想他想的不行，说不定爹爹还会偷偷哭，乖宝都不会。小人深叹了口气，抓着脑门想着如何哄人。二宝背着小手，眉头皱得紧紧的，一脸的不赞同。爹爹他可真不乖。这么一说，还真令三个崽崽发愁啊。在娘亲的心里，还是我们比较厉害。三个小脑袋齐齐地点了点头，一脸深以为然。几个小身子自以为无人发觉，悄悄地溜进了明觉的书房。侍卫见状，忍着笑低头看向地面，假装什么也没看见。明觉似有所感，嘴角一勾，纸笔却未停顿。崽崽们悄摸摸靠近前排的书架，依着桌物的遮挡蹲了下去。明觉余光扫了一眼，没有抬头。一只胖乎乎的小手慢慢地探了出来，将一个木娃娃放在了明觉的案前。男人愣了愣，却又见一只小手伸了出来。不多时，他的案桌赫然摆放着一大三小4个小木人。明觉一瞬不瞬地看着，嘴角的笑意越来越大。这是什么？爹爹，这是娘亲呐，你再看看，这还有宝宝呢。小家伙们有些不好意思，本来就准备送他娘亲的，结果把自己的也送了出去。明觉看了他们一眼，将小木人拿在手上，望着有几分萧似那女人的轮廓，眼神瞬间一柔。他拿在手中看了许久。为什么拿这个与我？爹爹你乖，娘亲很快就回来了，要是想的不行了，就看看他，好像了。爹爹你别怕，晚上我们陪你睡。他可是还记得娘亲说过爹爹怕黑呢。他不知道那个女人临走前到底对孩子说了什么，但是这一刻心里却软得无法言喻。乖。崽崽们见爹爹将小木人塞进了怀里，对视一眼，几个小人悄悄地松了口气，这是哄住了吧？娘亲的任务完成了，我们可真是太棒了，心下有些开心，小脸都扬着笑意。但当看见仍被留在桌案上的3个小人时，崽崽们脸上顿时一阵纠结。乖宝眼睛一亮，状似无意的碰倒了属于他的小木人。哎呦，爹爹，你快收好，都被乖宝弄倒了。丝毫没给人拒绝的机会，拿着小人就往明觉怀里塞。说完，一阵风似的向外跑了。明觉低头看了看怀里的小人，憋着笑，有意朝着大宝、二宝看了一眼。大宝却没多少顾虑，直接递过自己的小人，有些不好意思，软软的叫了一声爹爹。明觉笑着摸了摸他，收下了。大宝心满意足的追妹妹去了。二宝见桌上只剩下自己的了，有些急了。爹爹，你看多了娘亲，就看看别的啊！眼神疯狂暗示。明觉也不再逗他，将几个木人都收好，温声道：爹爹很喜欢，怎么想到送这个？爹爹，你要成熟起来，不可以偷偷哭，娘亲出门还要担心你，这样不好。哭什么？小人可没机会给他辩解，叹了口气，迈着小腿走了出去。明觉无奈地笑着摇头，那个女人到底要编排他多少次才肯罢手啊？他额角突突地跳着，望着门外，眼眸越来越深。给我围起来！现场顿时一阵哗然，有怕事者见状果断离去，但更多的是留下看戏的。哎，我说
这未来太子妃的酒楼他都敢闹事儿，诸位有见过这女子的吗？欧桑看着一身也不是普通人，莫不是哪家贵女？京城哪家有这胆量？那可是太子殿下之人。婢女忙用锦帕擦了擦椅子，何宁轻瞅一眼，这才坐下。他之前过来，本以为轻易能到手的东西，哪想这酒楼这般不识抬举，给了他们时间准备，今日他定是要得到手。廖松闻讯而来，这位姑娘真是对不住，您之前来过，还是那句话，药丸已出，并无存留。叫你们主子出来，你也配和我说话？廖松一听这话，双目一亮。姑娘，您稍等。郡主，这可是未来太子妃的酒楼，你还没嫁入皇家，能算什么太子妃？就算真是，我也不惧。本郡主想要的就没有得不到的，这药丸还是给母亲长公主所用。她若是识相，何须我自己过来？婢女默了默，不敢再言。廖松这边毫不犹豫求见太子殿下。他既然要见主子，男主子那也是主子。他家姑娘走之前可是说了，无论何事直接找他夫郎，自己人不用客气。殿下，太子妃手下的廖管事求见。进来。见过太子殿下，百味坊有人要见主子。明觉赞赏地看了他一眼，点了点头。我会派人去的，日后若有事直接来此。意有所指地看了他一眼。是。廖松也没多想，直接应下。此时等候的何宁见这么长时间还不来人，已是越发的不耐烦。他刚想指派护卫出去寻人，便见一队身穿甲胄之人快速将百味坊门前围了起来。打扰各位，今在座皆由太子殿下请客。他朝着人群微一颔首，转而面色严肃，向着何宁那群人沉声道：何人在百味坊闹事？太子殿下命我等前来捉拿。还不等何宁郡主反应，他所带护卫便一个个被镇压住了。太子竟会直接来管一个酒楼之事？婢女大惊。郡主，他就是当日挡路之人，这怎么会是太子殿下的人？你们放肆！我是郡主，谁敢动我？这位郡主，您放心，有准备。说罢，身子一侧，两个身材壮实的妇人走了过来，丝毫不给人说话的机会，架着何宁直直地往外走。你们放肆！诸位请放心，有太子殿下在，日后定不会再有此事。说罢，颔首离去，身后又是一片哗然。属下送郡主离开，殿下有谕，京城您不得再踏入半步。殿下还说了，长公主来了也是如此。请吧，这位郡主。他虽是言语客气，却丝毫没给人回绝的机会，转身对着手下之人吩咐道：这一路不必停歇，务必将人尽快送达，一刻不得耽误。是。见奴而敢！我要进宫！我要见圣上！放开！随着一声声惊叫，几架车马扬长而去。左翼望着远去的车马，轻笑一声，转身回去复命。殿下，人已经送走了。明觉细细擦拭着手上的小木人，丝毫不在意。有消息传来吗？左一抬头看去，知道他家殿下是在问什么，并无。转而又道：太子妃定是快回了。明觉手一顿，抿了抿唇，看着手中的木人，气息有些低沉，半晌无言。属下已经打探清楚，国师确实不在皇城，几日前便离开，无人知其去向。苏锦点了点头，看着远处，眼神暗了暗，他终究是有些不甘心。那个国师不除，难道日后还要再来一次大鱼？心情有些不爽，连到手的小钱钱都不香了。那个国师住所可知？属下曾去过，却不得入。据闻国师府并不下人。苏锦似是来了兴致，男人给他安排的这几个暗卫身手都是1顶1的好，竟然进不去，难不成里面有宝贝？你们在此等着，我去就回。姑娘，人多眼杂。现距余皇失踪已过去1夜，皇城正是戒严之时，他一个人反而容易些。宿主，这周围一个人也没有，好吓人呐！苏锦闻言，他没妄动，这个地方有些不对劲儿啊，明明门就在前方，却推不动。系统认真扫描，不管是何物都提醒我。好。宿主，府门前就是你脚下这一块地，分布了很多铜钱，这府内种了很多树，还有很多奇怪的楼盘。还不等他说完，苏锦手一伸，赫然多了一把锄头，
动作相当熟练的开始刨坑。只见原先平坦的国师府外已然变得坑坑洼洼。苏锦满意的收了手，瞅着一旁的一堆铜钱，这都什么毛病啊，埋这么多。他虽不知这些具体用途，却也能猜到是那国师异于常人的手段。他试着往府内上空抛了一枚石子，还是不得入。系统，我闭目向前，你指挥着我走，知道吗？若这些都是障眼法，那自己所看见的府门未必就是真的。这简单，宿主你放心，往前3步，再左边一点，哎，飘飘！系统本以为很是容易的事儿，现在却急得哇哇大叫。他家宿主怎么连直路都不会走了？可急死他了！来来回回折腾许久，只听当的一声，苏锦心中一喜，素手猛地一推，成了。他睁开眼却没有进去，就这么站在门前定定地看着，勾唇一笑，翻手一把弓箭在手，低下身一阵鼓捣，再抬起时剑石已然变了模样。良久，苏锦利落转身，站在远处一瞬不瞬地看着，直到眼中有浓烟窜起，这才满意地离去。宿主，我还以为你会进去看看呢。乖，没事多吃核桃，游戏就别瞎玩了，伤脑。那他得是有多蠢呢？明知里面有异常，还非得进去，在自己不擅长的领域瞎搞，那叫找死。换个方式照样能解决。瞧，这不是很完美吗？从始至终，他就想将这人的府给烧了。能将府内设置成这般，谁人都不得入，里面定有那国师见不得人的东西，一把火烧了，省得他外出挂念。他可真是太善良了。远在益州边界的国师神色不明地打量着近在眼前的城池，手中摩擦着罗盘，站在城门下闭目演算着什么，手指翻动正聚神之际，毫无征兆的一口血猛地喷了出来。国师死死地按住胸口，有人动了他的术。是谁？他神色痛苦地大叫着，像是在忍受什么巨大的痛楚。他不顾伤势，抖着手反复演算，然而心神不稳，几次皆是无果，又一口气血涌了上来，倒在地上晕了过去。哎呀，收工回家。想到此行的目的，翻身上马，说走就走，归去的心是一刻也等不了的。他想孩子了，想夫郎了，想回家了。明觉处理完公务，正是回房休息的时刻，还未走近便听见那本应是安静的房间里传来了孩子的笑声。想到白日里崽崽们所说的话，男人眼中瞬间充满了笑意。推开房门，面对的就是3双不灵不灵求夸奖的大眼。他无奈地摇了摇头。崽崽们很是守信用的，早早便等在房内。见人过来，拍了拍小被子，意味很是明显。明觉叹了口气，最终还是解释道：爹爹不怕黑，那是你娘亲弄错了，乖，回去睡吧。崽崽们当他在不好意思，小眼神带着些包容。乖宝上前拉过人，小声哄道：好，爹爹不怕，不羞羞要走了。丝毫没给他拒绝的机会。几个孩子将他安排得明明白白，没几下人已经躺倒。二宝轻轻地拍着他，一下下的很是有耐心。大宝整个缩在他怀里，当好了抱枕，耳边还有乖宝轻轻哼的不知道什么调的小曲儿。罢了。他认命地闭上了眼，直到身旁的人呼吸渐渐均匀，这才慢慢起身，掖了掖背角，目光温柔地看了很久。何曾想有一天他会被几个小家伙哄着了，稚嫩的言语却带着这世上最真的心意。他真真觉得幸福莫过于此了。明觉早早便起身了，他坐在一旁等着几个小家伙睡醒。爹爹走呀。男人点了点头，将孩子都收拾妥当，这才道：不是说要进宫吗？走吧。爹爹，我们去宫里是去找皇祖母哦。崽崽们已经有些日子没见着皇祖母了，宫内因大皇子之事沉寂了许久，他们今日想去，明觉自是不会拒绝。爹爹，你快去上朝吧，我们认得路，可熟啦。明觉看了一眼暗处的人，下了朝就来接你们。好的。
不需要人领，崽崽们熟门熟路，朝着皇后寝宫奔了过去。皇祖母，我们来啦！哎呦，你听到没？我乖孙孙来了。步子轻快地迎了出去。我的小乖乖们，可想死皇祖母了。哎呦呦，瘦了，瘦了。乖宝早已习惯了，笑嘻嘻地摸了摸自己的小肚子。幸好方才他在家中没有吃多，他可真聪明。二宝板着小身子，也不在意胖瘦，乖乖地问好。但是大宝就呆在了原地。瘦了。他眨着眼，不敢置信地摸了摸自己的胖脸，包子脸瞬间皱成了苦瓜。怎么会瘦呢？皇后手一挥，嬷嬷立刻意会，宝宝们都瘦了，来来来，多吃点啊！她举着手挨个喂着，看着孩子们吃进嘴里，满足地舒了口气。大宝很是配合的，一口接着一口吃得认真，他要补回来。娘亲很快就回来了，我不能瘦。皇后当她爱吃，看得满眼含笑，投喂的快乐简直让人上瘾。娘亲怎么没同你们一起来？娘亲外出了。哦，那你们要乖乖的，多来陪陪皇祖母。我们可乖了，昨晚还哄爹爹睡觉觉了。小乖乖说反了吗？爹爹可粘人了，还怕黑。娘亲说了，宝宝在家要哄爹爹开心。皇后心里一顿纳闷，这是她皇儿？明觉在家中竟是这般样子，简直不像话。唉，真是辛苦你们了。二宝淡定地拍了拍胸脯，给他一个放心的小眼神，就像在告诉他别担心，他们会照顾好爹爹的。明觉早早地结束了公务，便赶来接孩子。皇后看着他，沉默半晌，还是出言提醒道：你在家中也别太任性了。母后何出此言啊？皇后看了他一眼，仔细打量着他这皇儿，怎么以前没发觉问题这般大呀？得找时间同小锦好好说道说道，这男人可不能惯着，连孩子都得哄他，这都惯成什么样了？他这明明是儿子，怎么比嫁女儿还令人发愁？明觉抿了抿唇，似是习惯了皇后这般，犹豫一番，还是选择不问了罢了，还是不给自己添堵了。随着时间一天一天过去，本是活泼欢乐的孩子们越发的低沉了，他们想娘亲了。三个小崽崽排排坐，托着腮望着门口，齐齐地叹了口气。明觉抿了抿嘴角，刚想要如何安慰，只见孩子们抬头看了他一眼，往侧身拍了拍。爹爹，宝宝今天累了，你乖。明觉似乎已经习惯了，也没想着反驳，安静地陪着他们坐在了一旁。一大三小坐成了一排，不知想到什么，面容都带着些思绪。就在此时传来响动，四双眼睛齐齐望去，秦氏吓了一跳，这是怎么了？为何都看着他？今日有哪里不对吗？明觉起身笑了笑，没事。崽崽们乖乖叫了人，又沉默了下来。秦氏看了一眼，心里便清楚了。哎呀，是想娘亲了吧？乖啊，等他回来，我定要揍他一顿。怎么能去那般酒啊？姥姥，娘亲是去办正事的，她很乖。对，乖，不打。大宝抱着秦氏不撒手，不打娘亲会痛，娘亲马上就回来了。话音刚落，一道熟悉的人影自门外窜了进来。嘿，我回来了，想我了没？明觉猛地转过头，眼中带着光，朝他打量一番，见人无事，心里松了口气，似是想到什么，故意没再看他。半晌，目光却忍不住又朝人再次看去。崽崽们反应一瞬，早已乐疯了，亲亲蹭蹭怎么也不够。娘亲，你怎么去了那么久？宝宝好想你呢，都想你享受了。乖宝努力吸了吸自己的小肚皮，娘亲你摸都瘦了。苏锦顺手揉了一把，轻笑一声，没有拆穿他。我们都很乖，没有哭哭。对，乖，爹爹也乖。二宝还不忘给爹爹也求了个表扬。好，都乖。走上前，不忘也给秦氏来了个拥抱。娘，这次我给你带了不少好东西哟。去，给老娘洗干净再来，一身的灰。苏锦二话没说，拉着一旁沉默的男人就走。崽崽猛了一会儿，总觉得哪里不对劲儿。娘亲为什么洗澡的要拉着爹爹？
秦氏一时语塞，他应该知道吗？乖，你娘她有事儿要交代你爹。来，走走走，姥姥带你们去看看饭食好了没，你娘肯定饿了。一听娘亲饿了，拉着人就走，瞬间顾不上纠结其他的了。说，想要什么牌面的聘礼？苏锦气势高昂，表情很是自信，一动不动地盯着男人看。现在的他已经不是原来的他了。刚回来就问这个，他心情有些复杂。自从遇上这个女人，他的世界太过精彩了。都行。苏锦当他是对自己没信心，不赞同地看了一眼。哎，一生大事儿怎能如此随便？尽管提，咱不差钱儿。我都说的这么明显了，该懂了吧？明觉看着身前飞扬的面容，再也忍不住思念，一把将人抱住。你回来就好，那些都是次要的。苏锦心里一软，他可真会撒娇。想来这人在家中定是想他想的不行。哎，罢了，这么乖就不让他费心了，自己做主了。看来他明日得进宫与皇后商量一番，怎么说把人家儿子拐走前也要好好说上一说，给些保证什么的。将人交给他，尽管放心，他靠谱着呢。娘亲，你多吃些，都瘦了。对，快再吃一口吧。苏锦看着孩子期盼的小眼神，使劲地往下咽了咽，拒绝的话终究没有说出口。三个孩子忙活的不行，动作还挺熟练，这都跟谁学的？还不等他多想，又一口送到了嘴边。孩子太热情，老母亲有点吃不消啊。明觉看他暗中揉肚子，有些好笑，还是出言道：乖，你娘啊，她吃饱了，夜里积了食物可不好。孩子们一听，赶忙放下，小表情有一些心疼。娘亲肯定是饿坏了，才会这般贪吃。苏锦目光悠悠地扫了一眼，什么也没说，认下了。他看了看天色，朝着男人笑了笑。明觉对视一眼，微咳一声，扫视了一圈三个孩子。苏锦秒懂，给了他一个放心的眼神，立即故作疲惫地打了个哈欠。娘亲，快去睡觉觉吧，都累坏了。是啊，可累了。娘亲，宝宝帮你按摩，哄你睡觉觉。娘亲近来较轻，常常夜里醒来想一个人睡呢。那我们不去，娘亲快睡吧。孩子们很是乖地应了下来，约好明天一早再来看他。苏锦送别了孩子，虚弱地挥了挥手，看着崽崽们越走越远，向着门外的男人得意一笑，眼底哪里还有什么疲惫之色。明觉也笑着望来，意味不明地朝他看了一眼，毫不墨迹，拉着就走。带你消消食。好呀。明觉侧身细细地看着身旁之人，帮他理了理发丝。见人睡得这么沉，他抿了抿唇，眼中满是心疼。这是为了赶路没有休息吗？明觉心中泛着思绪，就这么静静地看着，轻轻起身吻在了他的额头，将人往怀里拢了拢，满足地叹了口气。只要你回来就好。苏锦这一夜睡得很是安稳，却不知身旁的男人看着他一夜未眠。你醒这么早啊？你再多睡会儿。不睡了，今日要进宫，有事要办。以后再去也不迟，你好好休息。苏锦不赞同地看了他一眼。这种事儿当然要尽快了，怎么能往后推？明觉看着他利落起身，眼中带着些无奈，也不再言。他是拿这个女人一点办法都没有，总能将她堵得死死的，而他除了纵着也别无他法。皇后此刻想着她的乖孙孙们，很是心疼孩子的懂事。前几日派了嬷嬷去给几个孩子送东西，回来说正巧看见崽崽们迈着小腿哄人的场景。她想了又想，还是要跟小锦好好说道说道。刚想派人去苏宅看看，这边人就来了。我刚在念着你就来了。苏锦不似往常那般随意，认真行了一礼，正经的理了礼100，这才坐下。怎么出门一趟还跟我生疏了？他就欣赏他那股干脆劲儿，
今日这是怎么转性了？苏锦认真地看了他一眼，心下有些小紧张。他想了想措辞，还未开口，便听皇后道：小锦呢，你来了正好，有些话想同你说上一说。您说。我知你对明觉好，但是啊，这男人得有个度，不能纵着。我听我孩子们在府内都要让着他，哄着他，这怎么行？太容易得到，往往都不会珍惜。本宫这一生啊，早已满足了。现在呀，就盼着你们能好好的，我几个乖孙能有父母常伴，没那些糟心事儿。你得硬气起来，这样软着惯着他可不行。他虽是对自己的皇儿有信心，但是也见惯了男人的多变，只有他自己硬气起来，孩子的未来才最有保障。哦，挺硬气的呀，那男人我说亲就亲，他都不敢反抗，这还不硬气？看来今晚还得再硬气些。至于皇后所言不要纵着他，苏锦是丝毫没听进去。他男人不自己宠着，还能让别人来宠不成？虽是这般想，却也没说。毕竟他知道身为皇后能说出这般话有多不容易。不急，慢慢想。你只要知道，抓住一个男人的心，未必就要时时刻刻对他好。他似是想到了自己，眼神带着些深沉。苏锦笑了笑，没有答话，转而想到来此的目的，正色道：我这次来是想同您商一件大事儿。皇后看了他一眼，也跟着面色严肃起来。我想娶您儿子，不知道这聘礼有何要求，您尽管提。什么？他又幻听了，竟然这听觉越发不好了。瞧他这离得这般近都能听错，难道是身体出了问题？您放心，我会好好对他的，绝不让人受委屈。你说的是我家皇儿，是明觉？苏锦很是认真地点了点头。哦，对了，除了他，我没有别人了。他可不是那种三心二意之人。我家的是儿子，没错吧？不是，小锦啊，你要娶皇儿，这定是你紧张说错了吧？是皇儿跟你求亲了。你放心，这聘礼定是按大了办。还不等他说完，苏锦掏出早已备下的聘礼册，郑重地递了过去。您没有听错，这是我准备的聘礼，您看看。皇后盯着他看了许久，面色复杂地接了过来。皇后微微一看，顿时瞪大了双眼，手下越翻越快，不时抬头看一眼苏锦。这都赶上一国之库了。良久，皇后神色麻木，直到翻到了最后一页，她惊吓的情绪方才缓了缓。还好最后只写了银两，却未填数目。苏锦端着身子，这会儿见人看到最后，怕他误会，连忙道：哎呦，您放心，最后这空下来的是由他亲自定的，要多少填多少，绝不让他输给别人。皇后摸了摸额头，一阵阵头疼。从他皇儿生下来，他也绝没想过会有这等事儿。皇后糟心的不知道如何说起，缓了口气。你怎么会有这般想法？皇儿他知道吗？苏锦认真的点了点头。他也有给我准备聘礼。你可知他是一朝太子，这出嫁之事可不是笑言，定会惹来争议。我娶他和他娶我没影响，他的聘礼我也收。他见苏锦不似玩笑，这事都计划好了，难怪他连王府都不回了。他还当他是开窍了，合着这是倒贴上去了。这种事我闻所未闻。他盯着苏锦看了许久，几番到嘴的话都咽了下去，良久深叹了口气。只要面上过得去，你们爱怎么折腾怎么折腾去吧。这个糟心儿子他不要了。您放心吧，我会好好对他的。随你们折腾。他不管了。现在再回想崽子们说的那些话，他忽然能理解了。合着他这还真是嫁女儿了。得了，最开始那番话也算是白说了。他皇儿这是被吃得死死的，人都跑到别家去了。罢了，儿子换3个孙孙也值了。这事你们有度就行，本宫可以同意，也可以帮你向圣上说情。但是这以后啊，孩子是不是得经常带进宫？两人眼神一个交汇，他毫不犹豫地点了点头。就这样，谁也没有开口，却做下了一场不可言说的交易。明觉到底是不放心他一个人，
毕竟这思想也不是何人都能接受的。他能接受，是因为认定了这个女人，愿意纵着她，愿意让她开心。但是父皇母后可能不会答应。还未踏入内殿，女人的说笑声便传了出来。明觉心头泛着疑惑，没有想象中僵持的景象。走近一看，两个人头凑在一起，围着一本书册，不知在讨论些什么。小锦，你这上面记载的麒麟玉，我记得它是早已灭亡的大林朝国圣物，据闻夜里还会发光，怎么会在你手上？啊，这个呀，别人送的，那人太好客，非得带我去他的宝库。哎呀，真是不好辜负他的好意呀，就全拿走了，毛都没剩下呢。他家皇儿这太子妃还真是财大气粗，他都有点羡慕了。这般被人宠着，他要是男人，他也愿意呀。母后，你们……皇后早就看到他过来了，此时被打断，不悦地瞪了他一眼，眼神还带着些小嫉妒。皇后理都没理他这不争气的儿子。苏锦乐呵呵地将人拽过来坐下，放心吧，都搞定了。皇后看着两人眉来眼去，以前看到还挺高兴，这会儿子不知为何就是感觉很噎，哪都不顺眼。走走走，回自己家去吧。明觉不解，抬头瞬间对上的便是他母后那恨铁不成钢的眼神。那儿臣告退。苏锦也跟着欢快地走了出去。本宫找人算算日子，届时下聘。不管你们自己如何胡闹，在外面终究要过得去，皇家的聘礼也会照旧送上门。啊，这得多大的嫁妆才配得上啊！之前准备的那些都不够看了。罢了，这事儿啊，还是让皇上头疼去吧。苏锦不知皇后想了这般多，回身朝他行了一礼，正色道：您放心。明元帝看着快马加鞭送来的密函，只见密函上赫然写着余皇失踪，国库失窃，大余将乱，疑似鬼怪作祟。据昏迷醒来的灵妃所述，余皇是被鬼怪带走的。短短几行，明元帝愣是看了半晌。来人！门外侍卫躬身进入，明元帝面色威严，沉声道：宫内守卫再加强，尤其是正殿，可疑之人一律拿下。他背着手来回踱步，想着这事儿究竟是何人所为。至于上述之言的鬼怪论，他是不信的，就是不知是出自哪国之手。一国之库啊，倒是胃口不小，定是出动了不少人手。他们大员不得不防。常德踏步而来，小声道：圣上，皇后娘娘来了。快请。皇后来得极快，脚下都带着风。她匆匆行了一礼，丝毫没有废话，将手中厚重的聘礼册子递了上去，面无异色，就这么直直地盯着他，像是在期待着什么。明元帝看了他一眼，拿起册子翻了起来，只见这上面记录的都是些珍奇异宝，连他看了都忍不住双目大亮，直到翻到其中几页。若没记错，这不正是大余圣宝吗？为何记录在此啊？皇后啊，这是为哪般？你是来让朕过眼的吗？这个呀，是聘礼册子，里面之物皆是聘礼。什么？你说这是聘礼？真是好大的胆子，皇后都敢戏弄。这是苏锦准备的，给你儿子的聘礼。明元帝猛地看向皇后，等会儿，他有些晕，将皇后的话在脑子中过了一遍，这话怎么听着哪都不对劲儿呢？常德，宣太医。常德赶忙应是。这是当我糊涂了吗？不过宣来也好，倒是给他自己提前备下了。皇后啊，近来思虑不要太重，这身子要紧啊。不多时，太医疾步前来，候在了殿外。皇后瞥了一眼，安心了。圣上，这份册子您再仔细看看，可是给你儿子的聘礼呀，苏锦给明觉的聘礼。明元帝现在不怀疑皇后病了，开始怀疑她是疯了吗？皇后，你可知自己在说什么？那个聘礼册子你是没仔细看吧？圣上看完再说。明元帝见他神色不似作假，面色复杂的再次拿起了面前的册子。这些真是苏锦的？臣妾也是被吓到了，但是那孩子绝不会拿此事瞎说。他清了清嗓子，便将方才苏锦来提亲之事说了一遍。
若这些东西都在他手上，他猛地倒吸了口气。这等财力，竟只是当作聘礼。他现在已经无暇去想儿子出嫁之事，看着手中的东西，面色越来越凝重。他确定这其中很多宝物皆是大禹皇室所有，如今若真在苏锦之手，联想刚才的情报，他想到一种可能，应该说是肯定。他皇儿这太子妃好大的胆子，国库说到就到，关键他还办成了。宣太子进宫。来人通报时，明觉并未走远。我去就回，你先回。苏锦朝他看了一眼，男人立马改口道：等我。明觉来得很快，心中清楚父皇传他所谓何事。苏锦之事你可清楚？儿臣清楚。胡闹！朕不知他是如何想，竟有这个胆子去。你这太子妃胆子太大了，这要是出了什么事儿，我3个皇孙儿当是如何呀？皇儿你一向心有成算，为何会任由他如此胡闹？是儿臣的错，是儿臣同意他去的。你可知他将整个大禹国库都半路回来，他是同大禹有仇吗？国库啊，这是一般人能办成的吗？得冒多大险？是儿臣与大禹有仇，他去是为了我。皇儿，这是出了何事？明元帝神色一顿，似是想到了什么。你所中之毒是大禹所致。明觉神色不变，点了点头。好，大禹之手竟敢伸得这般长。他如何能咽下这口气？想到失踪不明的禹皇，此时不将他除去，更待何时？这苏锦做得好啊！皇后可没那么多想法，她拉着明觉，表情很是严肃。皇儿，这样的女子不多得，你好好珍惜呀。尽管人家愿意宠着你，也不能太过任性了。你这太子妃不一般呐。一件事办成可能是意外，这件件都成，唯有实力如此。他盯着明觉瞅了半会儿，压低声音道：皇儿，你老实跟父皇说，你是不是会下蛊啊？怎么能把你那太子妃迷成这般？一国之库啊，只为娶你，朕都不敢想啊。说罢，他还向皇后看了一眼。明觉听着他父皇的话，神色带着傲然，语气淡淡道：他说儿臣哪都吸引他。明元帝明知他在炫耀，还是忍不住羡慕了一会儿。他儿子这从哪儿找来的？一生就是举世罕见的3胞胎，能力出众，关键还有才呀，一国之库啊！要不就嫁了吧。明元帝暗中看了他一眼，已经在思量如何让他皇儿接受。他身为男人，自是理解，挺伤自尊的。他皇儿定是不甘愿。明元帝背着手来回踱步，试探道：其实也没甚区别，在外你还是太子，只是这家种你多让着些。皇后猛翻了个白眼儿，她原以为这人难以接受，没想到比她还适应呢。看来这儿子是嫁定了。明觉抿了抿唇，没有解释，低头道：父皇放心。皇儿你多想想你母后方才的话，朕觉得还挺有道理的。不要太任性了，继续把人迷住啊！明元帝没有再说，看着他一步步离去的背影，竟还有些羡慕。看了看一旁的皇后，目光很是复杂。罢了，他没那个命。皇后见他这个眼神，很是不爽。他不痛快，自然让这人也不能舒服。圣上怕不是忘了，皇儿若是出嫁，这嫁妆……明元帝身子晃了晃，这才想起，对了，嫁妆这得多少啊！今日将自己的心头大事办妥了，他这心一阵激动。宿主，你怎么如此兴奋？第一次人生大事，怎么能不激动？话说宿主，你前2是真没成亲，咱都是自己人，你悄悄说，我全拐出来。你之前若是提这事儿，我肯定跟你急。这不是戳他心窝子吗？单身2辈子很光荣吗？现在倒是无所谓了，所有的等待都值得。他可是有夫郎的人了。苏锦眼中闪过一丝暗色，直到男人的身影出现在视线中，眼底又重现了光彩。苏锦不快的情绪一扫而光，他的美好来了。笑容更适合
男人眉眼含笑，俯身贴在耳边，低沉的嗓音带着惑意。父皇也同意了，回去准备聘礼吧，我的妻主大人。天，这麻酥酥的触感，这怎么回事啊？他深吸了口气，忍了忍，是算准了他在外拿他没办法是吧？苏锦忍着情绪，很有气势地瞪了他一眼，看我回去怎么收拾你！喜欢叫，定让你多叫几声。明觉见他这般，低笑一声，心情极好地拉着人。他想到方才父皇所言的事，心下有些担心。余皇是被你杀了吗？有没有留下踪迹啊？放心吧，他死在了密道中，那里一时无人发现。你杀他是为了我吗？当然，谁都不能害你。明觉眼眸幽深，将人抱入，低沉道：日后不要再冒险了，不管为何，你才是最重要的。明觉心想，他不值得他去冒险，谁都没有资格让他去冒险。他只想苏锦好好的，若是这个女人出事。想到此，明觉呼吸一滞，将怀里的人抱得更紧，仿佛要嵌在怀里。苏锦看出他的不安，任他抱着，叹了口气：唉，大不了日后去哪里都将他带着呗，真是没办法。将这些箱子都抬进后院。是。廖青，你前去厉王府，也就是如今的太子府附近买栋宅子，买最大最好的。姑娘放心，早有留意，定当办妥。苏锦一件件事安排下去，盘算着大婚之日要用上的东西，绝对不能出一点点差错。三个崽崽眨巴着大眼看得认真，为何娘亲要准备这么多大箱子？小锦啊，你这是又在整什么呀？心大不着家，爱折腾，也得亏人家太子不嫌弃。娘亲，你休息好了吗？休息得可好了，娘亲给你们带了很多好东西，都在书房自己挑。崽崽们惊叫一声，小短腿嗖的一下便没了影。娘，我们准备成亲了，正在准备聘礼。哎呦，成亲好啊！哎呀，是该成亲了啊！哎呀，我想着也差不多是这个时候了。哎呀，有些细节我要找你母亲商量商量，你就安心待嫁吧。娘不用急，一起去，我要去看她，给母亲带了不少东西呢。成，将孩子们也带上，进来别跑了。你是不晓得，你不在家中啊，太子话都少了，沉默得很。多好的女婿，这么顾家可不多见。放心了，娘，以后出远门啊，我都将人带上。你心里有数就成。太子可说什么时候来下聘呢？娘，我们是互相下聘，是我把他娶回家了。啊，锦啊，你这瞎说什么呢？是我娶她，不过皇家的聘礼咱也收。秦氏越听越猛，苏锦说起了方才进宫之事。啥玩意儿？娶太子？哎呦，女儿不仅敢想，还做成了。你去忙吧，啊，让你娘我缓一缓。这事儿太离奇，他得捋一捋。苏锦无奈，看来这一时半会儿是缓不过来了。得，他这将军府定是也去不了了。明元帝眼下犯着轻，上朝之时也是多有疲惫。朝臣见他们圣上如此，心里不由得犯着嘀咕，却也很是识趣，早早结束了朝议。明觉留在原地，望了一眼，心中带着思量。父皇可是在为儿臣的事情担忧啊？明元帝复杂地看了他一眼。就在此时，来人通禀：皇上，青云道长求见。快宣！一长须飘飘的白衣道长缓步走了过来，为欠身行了个道家之礼。道长无需多礼，此番是……恭喜圣上，恭喜太子殿下！哦，何事之喜呀？烦请道长细细说来。青云道长认真地看了眼太子的面相，他捋了捋长须，心中更是肯定满意地笑了。哈哈哈，老道此来是为了殿下的婚事，恭喜圣上大吉之兆啊！不知老道有没有那个荣幸为殿下测个吉时？他想到昨日的天象，此番前来就是为了确定太子命轨是否回归，果然如他所料。好好好，大吉好啊！那就劳烦道长了。3日之后可过聘，下月初10乃良辰吉日。他来回踱步，心下满意之极。皇儿这婚事果真是上上签。不行，这嫁妆我要再想想办法。对了，3个孩子，
明元帝低声向着常德吩咐了几句。不多时，皇后带着孩子过来了。苏锦很是守信，一早便将孩子送进了宫。他定是要让皇后看到自己的诚意。见过皇祖父。明元帝看见他们，神色瞬间软了下来，眼中带着骄傲。道长还请帮朕这3个皇孙孙瞧上一瞧，求个平安光。他面色大惊，双目泛着光，一动不动地盯着3个孩子，嘴唇微动，却未出声。道长可是有什么不妥？殿下福泽深厚啊。至于其他的不欲再说，有些话他只能点到为止，却不能多言。明觉点了点头，很是明白与道长的相处之道，从不多问。明元帝见道长不多说，心里有些着急。那3亿星……说罢，他看了眼3个孩子，青云道长轻轻点了点头，并未出言。好，3仔互相对视一眼，小表情有些懵，不自觉朝着爹爹看去。明觉正好也望了过来，他想到当初3个异星之相，2个地星，1福星。大宝很明显，定是福星之相。那地星、二宝和乖宝。明觉目光定定地望着女儿，心中的思量越来越深。乖宝见爹爹只望着自己，小脸憋着笑，悄悄咧了咧衣摆。今天我定是要迷人了，爹爹怎么总盯着我瞧呀？明元帝显然还没想到这层，乐呵呵地向着青云道长说着3个孩子的事儿。朕这孙儿可是3胞胎，世间罕见。道长，您看还需不需要什么平安符之类的？青云道长的符可不好求，那是真有大本事的，关键时刻保命之用。过犹不及，这般正好，皇孙可用不上老道。说罢，他抬头看了一眼那个胖乎乎的男娃。明元帝闻言有些可惜，这次没要到，那他下次再问问。3日后下聘，下月初10成婚。苏锦心中反复默念，叉着腰笑得豪气万千。萧管家踏步而来，面上带着喜色道：恭喜姑娘，人手皆已安排妥当。好，3日后清晨出发，抬着聘礼给我绕城内1周，凡道喜之人皆入百味坊，我请客。萧管家见姑娘开心，笑着打趣道：怕是要不少银子呀。不怕，反正我有钱。做人嘛，最重要的就是开心啊。是。明觉带着孩子从宫内回来之时，苏锦伏案正不停地画着什么，神色很是认真。别太累了，还有1个月的时间，慢慢准备。苏锦抬头看了他一眼，将人拽至身旁，不容置疑地亲了一口，模样很是硬气。乖，我不累。明觉神色带着无奈，坐在了身旁，与他说起了今日之事。你是说乖宝是地星之相？那小学长女儿地星？青云道长所言既已应验，这地星应是错不了。系统也被惊住了。天罗，本童子是见证小女帝的成长了吗？乖宝出息了。宿主，有时间得要签名啊，我定要好好守着。哼，他那满是错题的册子，你要吗？上面有名，要多少有多少。也行，请务必都留给我。嘿嘿嘿嘿，还有这好事儿，小女帝的渣渣学生史，那本统定要留好。苏锦应了声，便没再理他，朝着门外露着的3颗小脑袋招了招手。崽崽们被发现丝毫不尴尬，笑嘻嘻地跑了过去。娘亲，你还没有码好吗？苏锦捏了捏崽崽的胖脸，挨个摸了摸。轮到乖宝时，他捧着女儿的小脸儿来回揉着，面色复杂地盯着看。乖宝心里一乐，爹爹今天也盯着我看，现在娘亲也是，我今日一定特别好看吧？小身子扭了扭，对着娘亲咧嘴一笑，笑得傻乎乎的。苏锦微咳一声，别开眼，目光悠悠的与明觉来了个对视。
你确定就这个？明觉低头一笑，有些心疼女儿，将毫无所知还在那儿美滋滋的小人抱了起来。乖宝一懵，心底有些小无奈，今天的他也太让人着迷了，爹爹娘亲都抢着抱他呢。行吧，他拍了拍爹爹的肩膀，带着些小纵容，就给你抱一会儿吧。想到来这里的目的，超小声道：爹爹，我们出去吧，有给你准备礼物哦。明觉抬头看了一眼又忙活起来的苏锦，也没多问，笑着应了。大宝二宝也跟着跑了过来，拉着他就往自己的小院子去。这是什么？仔仔怕他难过，有些犹豫，毕竟娘亲送的礼物他们都有，只有爹爹没有，他一定很难过吧。这是娘亲送你的礼物，我们只是帮你收起来了，所以你才没有看到。对，爹爹也有呢。爹爹不难过。明觉笑着打开了箱子，半晌看着面前急着安慰他的孩子，心中有些复杂。你们数清了没？已抬出多少台了？这也太惊人了！这后面还有多少？怎么像是没有尽头啊？一出220台。瞎说！我这明明瞧着有300台。哎，不对，我等来的最早，最是清楚。争论之声越来越大，萧管家凝眉看了过去，抬着头笑而不语。直到午时，太子府的府门方才打开，左翼一马当先，带着侍卫整装待发，抬着聘礼朝着苏宅前行。早在前日便已商量妥当，两方送聘队伍所行路线并不相同，自是不会撞上。他们刻意比苏家晚半日出行，这是太子定下的，这才是皇家的聘礼。若是以往，那也当得隆重，如今却显得有些不够看了。直到申时，百姓跟随苏家队伍一路从城西来到了太子府。当看着苏家第一台聘礼抬进了太子府时，顿时一片惊呼：这是不是弄反了？为何聘礼从苏家抬出，入了太子府？那方才太子府抬出的聘礼又是何呀？他们只觉得脑子似是不够用了。廖青踏步走了过来，长长的礼册展开一角。今大节之日，廖某带主人苏锦前来下聘，礼单如下：龙凤呈祥，云纹环佩，玉器万件，云锦鼠缎千匹。礼单之上，凡是特征明显、可知归处之物，皆是被隐去。府门前的人被这长长的礼单惊得傻眼了。直到最后，廖青高喝：金999万，白银不计。人群顿时一片沸腾，惊呼之声此起彼伏啊！天哪！太子妃向太子下聘，以示其吻。现今这聘礼，姑娘说了，凡道喜之人带上祝福，如若不嫌，今日入百味坊，酒菜皆免。哇，有这等好事，太子妃高义啊！诸位还等什么？在下先走一步。相比方才天价聘礼的惊吓，这等实际的好处更是惹来阵阵惊赞。你确定你没有听错？是的，老爷，那聘礼之多，清晨便从苏家抬出，绕了整个内城，犹如长龙望不见尾。这般重礼，这般重礼，说是入了大员，快备衣，本官要进宫一趟。怪不得圣上前几日满面愁容，原是为了此事纠结。太子妃真是秀外慧中，德才兼备，有大才呀！此事无独有偶，在不少官员家中皆有发生。一辆辆车马向着宫内驶去，明觉负手而立，定定地望着一台台入府的聘礼，面色无异，眼中却始终含着笑。他看的不是聘礼之物，而是那个女人最直白的心。花管家偶尔抬眼，神色复杂地看向明觉。谁能想到他们太子竟是收聘礼的那一个，真是好福气呀！
他望着这看不见尽头的队伍，躬身道：殿下，这聘礼数量太多，该当如何处理啊？直接入库吗？不必，归置好，大婚之日随我出府。花管家一惊，半晌又觉得意料之中，忙笑着应是。怎么样，太子的聘礼送出去没有啊？回圣上，50左侍卫便带人送出了。苏家的抬聘队已至太子府。他这皇儿就是执拗，说了让他先出聘，非得推后半日，他都能想到明日早朝时的情景。圣上，秦大人、张大人、卢大人殿外求见。宣。哎呀，该来的还是来了，这些个文官竟连明日都等不及。明元帝故作不明地看着几人，沉声道：何事？张大人被不知名的暗手往前推了一步，他回头看了一眼，心下暗恨，只能硬着头皮道：皇上，臣等前来所谓殿下下聘一事，今日之事圣上必有耳闻。太子妃虽不合常理，堪称荒谬，但……他话还没说完，便被一旁的2位大人连声打断：张大人，你怎会如此迂腐？太子妃怎么了？如此秀外慧中的女子，堪称太子良配，岂容你胡言？对，太子妃风华绝代，巾帼不让须眉，关键是才华横溢，乃当世不可多得的女子。臣等附议，臣等附议。张大人懵了一瞬，不敢置信地看着这几个方才还邀他吃酒的同僚，竟让他扮着黑脸。行了，有话就说。这群文官什么德行，他比谁都清楚。圣上，太子殿下是嫁……谁说我皇儿嫁人了？今日太子府有送出聘礼，都看不到吗？只要他不认，苏锦不说，就算都猜到了，又有谁敢乱说呢？对，太子殿下有送聘礼，我等亲眼所见。臣也看见了。几位大人安抚完明元帝，心照不宣地松了口气。看来皇家是同意的，也没有将此事说破的打算，维持着表面，这便够了。圣上果然英明，人才兼得呀。苏锦看着面前已经半日未同自己说话的崽子们，朝着男人看了一眼，他挑了挑眉，眼神示意道：你去哄。明觉抿了抿嘴角，蹲下身轻声道：不是你们看到的那样。崽子们气呼呼地背过了小身子，不理他，就连脾气软和的大宝都悄悄地看了他一眼，转了过去。崽子们可伤心了，他们还在爹爹没有礼物，将自己的都送给了他，结果……对，不是那样，你们听我狡辩，不对，是解释。崽子们身子晃了晃，没有转身，一副还在生气的模样，小耳朵却不由得侧了起来。说吧。苏锦偷笑一声，赶紧正经道：那些都是聘礼，不是礼物，我为了娶你爹爹进门才送他的。真的？对，他现在已经是咱家的人了。崽子们身子一转，看着他，又想到自己的小礼物和爹爹的大礼物，还是气不过。那你最爱谁？说完，眼神还向一旁看了一眼。是啊，你最爱谁呢？苏锦表示他真是太难了，这一家之主不好做呀。他看着还在卖萌眨眼的孩子，再瞅瞅笑意吟吟的男人，朝着男人递了个眼神：听话，先回去。明觉也不再逗他，轻笑一声，朝着人意味不明地看了一眼，借口离开了。见人离开，毫不心虚，朝着孩子真诚道：娘亲当然最爱你们了，你爹爹也得靠后呢。三仔如愿听到自己想听的，小手满意的拍了拍。苏锦见状，抓住机会，彩虹屁又吹了几句，务必让他们知道自己的爱意，这样下次就不会再问了吧。仔仔被他哄得眉开眼笑，信以为真，心里都带着些小得意。爹爹真可怜，他们以后还是再对他好一点吧。苏锦不知他们所想，此时为表对仔仔的真心，果断留在了孩子的小院内，直到将人哄睡，这才悄悄地溜回房。哄好了？刚哄睡了。神色一转，猛地朝他扑来。现在该哄你了。你要哄我什么？目光悠悠地朝他看去，将人调换了位置。
不知怎的，苏锦忽然想到皇后曾经的劝解，对，她要硬气些，一个转身将人又按了下去，故作威严道：“听话，别动。”我不动。说罢又凑近几分，低沉的嗓音带着热意：“旗主大人要如何哄我？”你再叫几声，我就告诉你。好，你靠近些。说吧，我听着呢。半晌见男人还不说话，他又俯身凑近了些。明觉见此，一个转身吻了下去。你可要听好了，我的旗主大人。唉，太子妃这等离经叛道，实在是有辱皇家颜面。苏策默默地坐在一侧听着，抬头看了一眼，悠悠道：“若是在下没有记错，前几日这位兄台可是入了百味坊，难不成百味坊言而无信，收了你的饭食银钱？所幸在下今日无事，去替你要上一要。”眼看就要朝着外间走，见人就要离去，顾不得其他，赶忙拦住：“这位兄台，万不可当真，万不可当真呐！我方才听说你们似是对太子妃颇有微词，我还当时那日没有去施席呢，原来是在下误会了。现在看来，各位这是既得了好处，又管不住嘴，令在下长了见识。”你这方聚集的文人学子大多自诩清高，最是看重脸面，此刻被人这般直言，如何能受得了？一个个面色涨红。太子殿下身为储君，又岂是他人可妄议的？苏某在此告诫各位，定要谨言慎行。说罢，利落转身朝着另一茶馆走去。殿下，已经安排下去了，民众的留言皆已有人引导，以太子妃之名开设的私塾医馆已经筹备妥当。京中近来学子众多，注意些。殿下放心，学子那方妄议之人乃是少数，苏家二公子处理颇妥，如今之言多是羡慕。明觉抬头看了他一眼，多是羡慕殿下您。明觉嘴角微抬，眼中的骄傲一闪而过。是吗？不必理会。摆了摆手，让人退下。在空无一人的房间，男人眼中的傲然越来越明显，控制不住翘起了嘴角。爹爹，你快检查吧，乖宝今天有好好完成呀。明觉近来对乖宝的课业很是看重，经常私下里给人开小灶，企图让那些错题少一些。就要在这次考试日超过大宝，当第2。明觉见他如此信心满满，低头看去，就这般愣愣地看了半会儿，拧着眉抬头瞅了他一眼。这是怎么完美做到全错的呀？男人心里有些复杂，不善言辞的人此刻正努力回忆苏锦哄孩子的说辞，可能要用上了啊。对，不是女儿不努力，是题的错。不多时，大宝也乐呵呵将册子交给了爹爹。明觉笑着接了过来，定眼看去，倒是比他妹妹强那么一点，也就那么一点，差点就不分伯仲了。罢了，下次交2个吧。二宝站在一旁，微微动了动身子，不经意地将册子往前推了推。明觉顿时心情松快，接了过来，快速一扫，点了点头，避开2个崽崽，悄悄从身后给他竖起了拇指。二宝眼睛一亮，咧着小嘴儿笑了起来。就在此时，苏锦踏步而来，他看着院中认真检查崽崽课业的男人，满意的点了点头，一副很是欣慰的模样。明觉朝他挑了挑眉，待会儿带孩子进宫。崽崽们不约而同的看了过来，小脸儿带着些疑惑。为什么呀？男人也看了过来。我们宝宝太可爱了，皇祖母近来心口烦闷，需要有可爱的人陪着她才能好。崽崽们拍了拍他的手，娘亲，你放心吧，我们可会哄她开心了。苏锦笑着点了点头。明觉抬头多看了几眼，显然是不信的。女人面色真诚，什么也没说，朝他笑得意味不明，带着崽崽扬长而去。宫门外，他带着孩子下了车架，
远处一身形佝偻之人引起了他的注意。只见此人仿若被定住一般，远远地看着皇宫的大门，像是透过他看什么地方一般。娘亲，那个人是谁呀？他小手一指，好巧不巧，指向的便是远处那个模糊的人影。大宝可不会这般突然询问他人，更不会用手指指着对方，是提醒他要注意这个人。为何这般问？大宝小手搅了搅，胖脸有些茫然，就是想问。远处之人似有所感，猛地抬头看了过来。那人与他对视一眼，却直接越过视线，直直地看向他身旁的孩子。苏锦身形一闪，一个侧身将孩子挡住了。苏锦心思辗转极快，将3个孩子合抱了起来，疾步朝着已是近在眼前的宫门而去。苏锦行至宫门守卫身前，低声道：“将那个人看住，不要妄动。”守卫自是认得他，神色一正，点头应是。苏锦目光沉沉地回看了一眼，视线下移，那人手中转动的罗盘瞬间引起了他的注意。他想，他或许猜到那个人是谁了。苏锦不知道的是，他转身的瞬间，那人手中的罗盘也停止了转动。是你毁了我的心弦。苏锦动作很快，火速将孩子交给了皇后，直接来到正殿求见明元帝。他没有10成把握将人拿下，若是那个疑似国师之人整什么他没见过的幺蛾子，那他岂不是很吃亏？该借势之时必须借。圣上，太子妃求见。快宣，找朕何事啊？皇上，宫外有一人疑似大禹国师，不知能否请青云道长出关将人拿下。好，竟还敢来我大元！不多时，几道谕令传了下去，而此刻宫外的侍卫已渐渐将人围了起来。那个人似是无所觉，目光紧紧地盯着苏锦方才离开的方向。双方僵持着，谁都没有动。良久，马蹄声由远及近，男人翻身下马。明觉看着远处身形与前世大不相同之人，还是断定这人便是大禹国师。他没有妄动，看了一眼周围没有那个女人的身影，松了口气。就在他想着如何将人解决之际，苏锦面色凝重地赶了过来，不放心地将男人又往后拉了几步。再离远些，这人诡异，等道长前来收了他，我们不去。乖，放心，我不去。他得了消息，想到如今正在宫中的母子4人，如何能放心？他怕苏锦会吃亏，哪想这个女人比自己想的还要理智。做得好。小事儿。被侍卫层层围住的国师见方才离去的女子再次折返，他目光锁定苏锦，身形挪动了几步。就在此时，青云道长一声长叹，明明距离不近，却还是清晰地传了过来。师弟啊，该结束了。国师身形一顿，死死地低着头。苏锦瞅见一白胡子道士模样的长者，双目一亮，拉着自家夫郎跑得贼快，一溜烟就窜到了道长身后。道长，您的道法在他之上吗？青云道长虽是第一次见他，却无需介绍，看他一眼便也了然了。太子妃放心，他已身受反噬，如今使不出道术。苏锦不放心的还是将男人往青云道长身侧推了推，自己大步迈了出去。那还等什么呀？前面让开！侍卫首领对太子妃印象深刻，此刻闻言反应迅速的带着人退开几步。太子妃容老道。他话还没说完，只见一支飞剑从身旁窜了出去。国师未抬头，身子艰难地挪动了2下，避过了。苏锦眉宇一凝，手上又多了3道箭矢，毫不停顿地射了出去。这一次，行动艰难的国师险险避过其2，最后一箭稳稳射在了手臂之上。他猛地抬起头，无神的双眼死死地盯住苏锦。全都拜他所赐。苏锦想也不想，拉着男人躲在道长身后。笑话，你想看我就给你看嘛。道长，你确定他不能用道术了吗？青云道长听着身后之话，半晌无言。这太子妃真是惜命啊！他时日无多了，已被道术反噬，只是不知何人将他伤至如此。明觉紧握他，不让他再出手。别去。
转而向着侍卫厉声道：“原地处决。”是。却听耳边砰的一声，几个侍卫倒飞了出去，重重地倒在地上。还不等众人反应，只见那人气息一尾，看着青云道长的方向，面露不甘，慢慢闭上了双目。道长长长地叹了口气：“师弟，他这是藏了一手啊。”他什么也没说，上前将毫无声息之人抱了起来，准备离去。刚走了几步，苏锦笑着挡在了身前：“道长冒犯了，这人你不能带走。”他嘴角带笑，语气轻缓，神色却很是坚定。青云道长看了他一眼：“他已死。”苏锦面容和缓，没有说话，动作却不变。他从不怀疑一个人的本事，自己无法做到之事，未必他人就不可。这个国师给他的感觉很是危险，他不能留下一丝一毫的隐患。这个人今日必须留下。青云道长沉默一瞬，见太子坚定地站在太子妃身侧，一副任由他做主的架势。刚想再说什么，只见太子幽暗的神色一动不动地盯着他。罢了，师弟命该如此。他将人放下，深深地看了一眼，转身离去。早已注定是他强求了。目送道长离去，苏锦与明觉对视一眼，有了决定。二人站在远处，直到国师的身体渐渐被火光吞灭，这才彻底地安下了心。苏锦想到了当初在国师府放的那把火，在盯着眼前，不由感叹一声，这也算是有始有终了。明觉定定地望着那道火光，想起方才道长之言，师弟，心中思绪不断翻涌，眼中暗色一闪而过。有些事他要问上一问，想来这次道长不会再拒而不言。脚步声由远及近，殿下请坐。道长既知本殿要来，那就更应该知道我要问上些什么。老道知道殿下想问师弟之事，还望道长直言。师弟本名凌云，他为借你运势而来，不仅是你，四国皆在其列。如此种种，只为转世重生之法。他想回到过去救一个人。师弟天赋极高，偷学禁术，叛出师门。等门人发现之时，世人皆已入局。虽知他所在，却不能出手干涉，唯有自破，皆可脱局。否则将是战火连天，一片生灵涂炭之象。说到此，青云道长顿了顿，盯着明觉。他其实已经做到了，只是……明觉双拳紧握，忍下惊异，却也明白了他的未尽之言。看来他前世意识涣散之际所听到的那声凄厉的怒吼并不是错觉，他的重生是因国师而起，只是不知为何重生的会是他。他明知是死，为何还会来此？师弟他心思多变，非常人所思。老道本是猜想他想放手一搏，如今看来他是为了太子妃而来。明觉猛地抬起头，双眸锐利直射而来。殿下无需担心，您这太子妃啊，寻常人伤不得。至于太子妃与他的恩怨，无从得知。老道言尽于此。明觉看了他一瞬，起身离去。大婚前一夜，明觉赶回太子府待嫁，苏锦正被严氏、秦氏两个娘一左一右拉着，两人犹豫几番，不知如何开口。怎么了这是？明日我成亲，你们怎么这般表情啊？难道不应该高兴，乐起来呀？他们家可是要添人了。你明日去迎亲？小锦，这皇家……放心吧，这我早已想好了，拜2次堂。你心里有底就成。以后好好对人家。娶太子，他女儿也算是第一人了。这要不是真心，哪个男子愿意这般？我对他可好了，崽崽们都靠后呢。就在此刻，一道小奶音带着疑惑：“娘亲，我们为什么要靠后呀？”你们听错了听错了。苏锦双眼一转，赶紧转移了话题。明日陪娘亲去迎亲啊，接你们爹爹回家。
仔仔一听这事儿，心里很是激动，瞬间忘了刚才的问题。他们可是期待很久了，早就准备好了，身子一正，齐声道：好。落花飞风轻扬，轻盈绝去流伤，誓言如烟已消散，徒留孤独奔身旁。烛影阳，心迷茫，忆往昔一泪千行。盼君归来诉衷肠，却叹相逢已无望。有梦长，泪枕上，心已随意爱都准备好了吗？好啦。天涯海角各一方，相思无尽愁断肠。出发。落花飞风轻扬，轻盈绝去流伤，誓言如烟已消散，徒留孤独奔身旁。烛影阳，心迷茫，忆往昔一泪千行。盼君归来诉衷肠，却叹相逢已无望。有梦长，泪枕上，心已随意爱成伤。天涯海角各一方，相思无尽愁断肠。布朗，我来接你回家，以后我会对你好，去哪里都将你带着，不离不弃。你愿意跟我走吗？带我回家，记住，你已向我走来，接下的路我抱着你走便可。心在痛，心在涌，思念如同浪潮汹，爱已空，梦已中，回忆刺痛在心中。听星星在诉说那些爱与愁，我的寂寞像沙洲，被风吹不收。听星星在沉默，沉默的等候，我的心已被伤透，却还在奢求。今日这般喜欢抱我呀？晚上会比较累，先休息好。夜已深，风在哼，我独自一人望星辰。星星闪，泪光残，心事重重无人问。心在痛，心在涌，思念如同浪潮汹。一拜天地，二拜高堂，夫妻对拜。婚宴还是在太子府办的，也算是尽力维持住了表面。因皇上在此，一个个正襟危坐，直到太子太子妃到来，安静的氛围这才打破，一阵阵高喝颂唱。苏锦很是耐心地拉着名爵再一次拜了天地。他是娶了这个男人，但也不会让别人有任何说辞。下方坐着的朝臣不由松了口气，太子妃果真样样出众，有才有貌，还这般识大体，太子真是让人眼红啊！他们家男儿怎么就没这运气？婚宴还未结束，苏锦便大步走进了婚房，推开门，背过身，咧开嘴，无声笑了起来。容他先笑会儿，肩膀一颤一颤，很开心。女人身子一顿，立刻敛住了嘴角，背着手走了过来。还行，也就一般般开心吧。男人拍了拍床榻，苏锦他朝外看了眼，故作正经道：不好吧，这天色尚早。你在想什么？苏锦刚坐下的身子立刻站了起来。我没想。暗搓搓朝人看了一眼，转身便要走。等着，看今晚怎么收拾他。然而走了几步没有走动，苏锦回头一看，男人修长的指尖捏着她的衣摆，深邃的眼眸定定地望着。
要命了，这可就不能怪他辣手摧花了。你叫破喉咙都不会有人来救你。明觉先是一愣，这个女人又陷入了幻想。很好，小模样甚得我心。切主大人满意就好。男人低沉的嗓音缓缓道来，那双满含笑意的眼睛直直地盯着他。这能忍？他看了看天色，很是不悦。这老天是忘记关灯了吗？婚宴父皇会安排妥的，近来天色暗得很，今日已是……他话还没说完，被人一把推下，长长的话语淹没在了气息之中。你这么早吗？两人相处久了，不用问他都知道这个女人在想什么。刚醒，还未出门。苏锦小眼神一瞥，目光带着赞扬，他的小夫郎可真懂事儿。两人收拾妥当，苏锦带着男人前去给秦氏、严氏敬茶。秦姐姐别紧张，昨日都过来了。我不紧张，不紧张，待会儿要说点啥好呀？两人一阵嘀咕，犹是如此。当人端着茶水来到身前时，再多的话都张不开嘴。秦氏感觉想了很多，都记不清了，磕磕绊绊来了一句：好好过日子，愿你们以后都能互相守望，相伴到老。明觉笑着应是，紧接着2个大红礼包递了过来，过了心意。众人皆是松了口气，总算是顺利过去了。孩子们呢？被皇后带进宫里了，昨夜便留在宫中了。苏锦不好意思地笑了笑，新婚夜哪能还想到其他的？明觉看了他一眼，苏锦见人已经娶回来了，也不隐瞒，挑了挑眉，很是嚣张的小声道：其实你是我用3个崽崽和皇后娘娘换来的，如今你落在我手里，就别想着回去了。他这可是稳赚不赔的买卖。宫内的崽崽们正四处晃荡着，各处皆有他们的身影，一鬼鬼祟祟的背影凑了过来，无助地向皇后殿内张望。几个小家伙想也没想，缩头缩脑跟了上去，同那人一起张望。他在看什么呀？有好瞧的，那宝宝也看看。明熙狐疑地往里瞧了片刻，见没人出来，只能作罢。他应该是没看错，那个老妖妇长公主回来了，心里想着这事情，也没注意身后。你们怎么在这儿？他们本来就在这里呀。乖宝看见他的正脸，显然还记得他，迈着小步子走上前，挡在了最前方，向他扬了扬那满是肉窝的手。明熙他记忆犹新，只觉手腕一麻，往后背了背。苏锦母女真是他的克星，都喜欢打人手。这次可不是来找麻烦的，我是看到那个老妖妇回来了才。什么是老妖妇呀？把这个给忘了，千万别跟你们娘亲提了我也不认。几个小人满含同情地望了他一眼，默默地走了。他好像不太聪明，还是不问了。明熙咬牙追了上去，他们不听，他非要说。我跟你们说啊，那个女人很厉害的，她有保命符，父皇拿她都没办法，只能将人驱逐出京，说不定你们娘亲都得吃亏。听到娘亲要吃亏，崽崽终于回过了神，仰头道：那她是谁呀？为什么你说娘亲要吃亏？那老妖是当朝长公主，她的脸毁容了。你娘亲的百味方不是有一味祛疤的药丸吗？她不可能放过的。你为什么不自己告诉娘亲啊？我这不是和你们闲聊吗？好啦，我走啦。找苏锦，笑话，多来不及呢。丝毫没给崽崽反应的机会，昂着头溜得飞快。皇后看着手中的帖子，
随意的笑了笑，还是见了他。旭阳长公主半遮面容，一袭宫装华丽隆重，步履极慢，像是随时在宣示自己的身份。皇后轻飘飘看了一眼，便没再瞧。参见皇后娘娘。皇后好像盯着手中之物看入了神，仿若未闻。旭阳深吸一口气，提声重复道：旭阳参见皇后娘娘。皇后似是才看到，语气很是随意：是你呀，怎会无事来京城？滦州离此不近吧？旭阳年轻时不懂事，多有得罪皇嫂，旭阳在此赔罪，还望……皇后摆了摆手，打断道：有事求本宫。是，旭阳想为这张脸向您求得药，还望皇嫂成全。本宫非医者，可帮不了你。说罢，起身就往外走，送客之意很是明显。旭阳虽知事情不会容易，哪想到会这般直接拒绝。太子妃有，只要皇嫂开口。皇后脚下一转，步步逼近，冷笑道：哼，太子妃有，那也是他自己之物，本宫为何要帮你去要？看来你这理所当然将他人之物据为己有之态，多年来丝毫未变呢。哼！说罢，看也不看，徒留人愣在原地。旭阳双手发颤，面色不甘，低着头，一言未发。苏锦手里拿着管家送来的贺礼册，随意地翻动着。明觉不知从何处爆出一把琴，指尖轻轻一拨，一道清脆的弦音发了出去。哇，你还会琴？男人勾唇一笑，没有言语，修长的双手轻轻抚过琴弦，来回拨动。苏锦双目一亮，她的琴音不似女子的婉转，很具气势，听得他只想提剑舞上一段。他起身走进房间，在出现时，一把长剑随行。明觉抬头看去，眼中的笑意越来越深。良久，苏锦一个横扫，顺势收剑，明觉指尖渐渐抬起。苏锦冲着男人竖起了拇指，真棒！你也棒。之前从未听你弹过，喜欢吗？自然，以后再来啊。好，只弹给你听。两人相视一笑，懒洋洋地坐在院中，悠闲自得，似是有说不完的话，一个愿意说，一个愿意听。不管他说到什么，男人仿佛都能接下去。你之前说的那集5格的汉光匕首，我全买回来了，都在你书房。以后还要什么，就跟我说啊。好。我在太子府附近建了新宅，不久便能搬过去了。以后你上朝近，我们可以两边住啊。日后我早些归家。你会讲故事，会弹琴，还会什么？你喜欢什么，我便去学。仔仔们课业最近有进步，辛苦你了。不辛苦，他们都聪明，像你。女人的话音越来越小，直到一道均匀的呼吸声传来。明觉弯起了嘴角，将人又往怀里拢了拢，微一动身，拿过披风，轻轻掖了掖。他望着天边即将落下的夕阳，伴随道道余晖，笑意温暖而满足。真好。声音瞬间顿住，明觉轻轻摇了摇头，孩子们赶忙捂住小嘴儿，苏锦却已醒了，打了个哈欠，坐起了身。娘亲昨夜没睡觉吗？自然是睡了。这么急是有何事啊？孩子这才想起宫里的事儿，不慌不忙将明熙的话说了一遍。她是当朝唯一的长公主，你无需挂心，我会解决的。没事，你不用出手，这人来的正好，拿来刷刷分，太适合不过了。明觉看着女人双目发光，无奈一笑，随她玩吧。太子妃，这封拜帖是方才送来府上的，言道等您和太子定下时日来府上拜访。展开一瞧，瞬间了然。大梁的太傅丞相这么闲吗？明觉却是抬眼看了3个孩子，心中有了思量，他们是为孩子而来。
早在遇事乖宝是帝星那刻，他便想到了大梁。然而想到女儿日后会去他国，他如何也放心不下。唉，罢了，女儿还小，顺其自然吧。怎么了？没事，要见吗？见，既然都来了，至少要问清缘由。毕竟还是轩辕老爷子家的大臣，也算半个熟人了。也不知老爷子近来可好？上次应下去大梁，他可是还记得呢。不知诸位前来，所谓何事啊？苏锦坐在一侧，任由男人询问。他夫郎似是有些介意大梁这群人，他倒是无所谓。乖宝他本就没当做娇滴滴的小女娃来养，如今孩子还小，日后的路他自己选去吧。我等前来是为我朝陛下所言储君一事。我朝陛下虽英明神武，博学广见，万民敬仰，堪称千古一帝。苏锦忍不住抬头朝人看去，这可真溜啊！这些史官在朝堂上最是无用，没想到这会儿竟是意外的合适。接着说呀，但这般雄才大略的陛下，竟已古稀之年，却无一子嗣。若哪日先去，我大梁将会大乱呐！丞相也默默朝他示意，再说点。闻大元太子、太子妃文韬武略，见多识广，正气凛然，助人为乐。不知对大梁未来储君一事，可愿？明觉面色紧绷，不发一言。苏锦却是听得津津有味儿，这都是人才呀！不知老朽有缘可见一见大元的3位皇孙殿下。苏锦朝着男人看了一眼，你决定。你们既已知道他们都是大元皇族的子嗣，这般行事就不怕日后再无大梁吗？嗨，相比大梁无储，是何人又有什么关系？殿下可知每年为储君一事以死明鉴之人有多少？如今陛下年事已高，若哪天突然，大梁无储，朝堂不顾，民心不稳呐。明觉看了一瞬，没有再说什么，毕竟孩子还小，一切皆无定论。孩子此刻正在做课业，不便打扰。好，太子殿下教育有方啊！皇孙这般小，竟已如此优秀，课业定然是极其出色。明觉苏锦内心皆无奈，也就1/3出色吧，那2个随缘。孩子们小手都握着特制的笔杆，表情很是认真。大宝拖着肥腮，支撑着自己不要倒下的脑袋，手里的笔杆却握得紧紧的，是他最后的倔强。乖宝冥思苦想，直抓脑门，看着手中的册子，满脑子问号。这题爹爹说过，又好像没说。没关系，乖宝自己想，一定不会错。他抬眼看了看大宝，小眼神很不赞同。乖宝都要超过他了，还不知道努力，真替他发愁。二宝左右望了望，小小的叹了口气，真是辛苦爹爹了。他不动声色地挪了挪，点了点身前的册子。大宝猛地睁开了眼，眼神还带着猛。吃饭了吗？二宝小眉毛一拧，不可置信地看着他。我们才刚进学。乖宝也看了过来。大宝，哇，娘亲知道你又偷懒，要生气的。你要跟乖宝学。他现在可认真了，弟弟每次都会盯着他的册子看很久，然后想好多次夸他呢。我一定很厉害。大宝朝着二人咧嘴笑了笑，埋头开始一通书写。苏醒过来看了一眼，见状满意的点点头。今日既然都这么乖，连大宝都没有打瞌睡。轩辕老爷子手下的几位大臣想要见见你们，可以吗？崽崽们虽小，却早已明示，很多东西苏锦都会问过他们。崽崽们一听是老先生国家的人，很爽快地应了下来。几位大人跟随太子进了孩子的院中，感觉有人走近，崽崽们身板挺得更直了，姿势标准的不得了，仿佛什么也吸引不了他们，一心课业。苏锦也看得一愣一愣的，这是他家崽吗？要不以后每天都找一批人来参观？苏锦已在想这事儿的可行性，就是不知能维持多久。不明缘由的大梁众人满含赞扬的看着3个孩子，眼睛不住的瞧。
他们的储君殿下也太好学了，不管是哪一个都错不了。瞧，他们走来都没有丝毫察觉，这得是多认真。这么大的孩子太是难得，少见呐。离他最近的是二宝，这已经顾不得其他，惊讶道：你能看懂？懂，爹爹有教。太傅随口便问了几句，双目大亮，几位大人皆被引了过来。二宝早已被父皇看中，日后不用多说，众人皆是明白。大元真是让人羡慕啊！不过还好，还有2个呢。这随意看的孩子都这般厉害，那其他2个定是差不离。你们长大以后有什么想要做的事吗？大宝想每天都在躺着睡觉觉。半天没人出言，都愣了。这是什么理想？苏锦也傻了，他只知这大儿子不爱动，性子绵软，哪想还有望成条咸鱼。他朝孩子爹看了一眼，这孩子可咋办啊？明觉抿了抿嘴角，面色严肃，像是遇到了大难题。挺好，睡觉好啊。对，睡觉身体好。对呀，我可爱睡觉觉了。几个大臣笑得嘴角抽了抽，转而目光一致地看向乖宝。女娃娃也好啊，他们大梁好几代之前也是有过女帝的。乖宝以后要成为娘亲那样的人，娶夫郎。娶？怎么也没想到会得到这般答案。娶夫郎？女帝可不就是娶夫吗？这难不成是命中注定？好想法，好想法呀！定能如愿，甚妙啊！娶夫郎好啊！他们在笑什么？乖宝左看看右瞧瞧，有些懵，瞅了半天也不明白。孩子还小，日后之事皆无定论，望诸位切勿太过期待。是，太子殿下所言极是，我等绝不强求。太傅情绪高昂，面色发红，不多时搬了一大木箱走了过来，气儿都不带喘，直直走向乖宝。这些但愿能对您日后有所帮助。他总算是有了用武之地，对得起大梁江山了。明觉先一步挡在身前，正色道：这是回太子殿下，这是我毕生心血，只愿他能助储君殿下有所获益。老臣只愿在有生之年，能让自己发挥些余热便可。罢了，你去吧。太傅脚步轻快地走向乖宝，他没注意到的是，一旁的几位大臣手中拿着他们未来小储君的课业册子，愣住了。这和想的好像不太一样啊。这是老臣的宝贝，现在送您，愿您日后能用得上。宝贝，他们可真是客气，还送乖宝礼物呢。小手一点点地打开，太傅圆满了。转而见身旁无人出声，都盯着一物在看，有些疑惑。这是小储君的课业册。太傅一听，定眼去瞧，而这边的乖宝喜滋滋地打开了箱子，幻想是何宝贝，看见的却是满满的书册。二人猛地抬起头，眼神瞬间对视，皆是一副不敢置信。皇上，续阳长公主求见。谁？反应一瞬，这才想起是他那个嚣张跋扈、被先皇宠坏的妹妹，他都快将人忘了。传。满身精心打扮的长公主走了进来。何事？续阳想求皇兄一事。明元帝听完想也不想，你回吧。太子妃之事他可做不了主，可真会找事儿。续阳愿用先皇赐予我母妃的龙鳞玉环。你要知他之所以贵重，乃因是御赐之物，而朕身为帝王，想要多少皆有。我愿用那道先皇遗旨换。那道遗旨是父皇在位时赐他的保命之物，他已用过一次。旭阳死死地低着头，他知道皇兄会应。一个没多少用处的遗旨，朕只能应你见太子妃一面，至于其他
苏锦应不应，朕可管不了。皇兄竟直言管不了太子妃，如今是连敷衍他都不愿找理由了。退下吧。我愿，只求皇兄届时能为旭阳说上几句。朕就帮你说上一句。他虽是不甚在意那道遗旨，如今能收回也再好不过。日后他可就没当初的好运了。当初那件事儿，至今想起都深觉丢人。堂堂一朝公主，竟只盯着人家有妇之夫，被人撞破，还将人灭了口。他这皇妹的心，还真是和他的面容一样丑陋。苏锦来得很快，脚下生风，也很是开心。真是想什么来什么，还正念叨着他呢，这就找来。嘿，来活了！常德亲自来请，不用苏锦问，便把事情说了个大概。太子妃，圣上说是让您自己拿主意。苏锦点了点头，迈入殿内，苏锦向明元帝行了一礼。旭阳长公主闻声看来，两人皆是第一次见面，谁也没有出声。长公主面部有伤，坑坑洼洼的，貌不堪，难以示人。朕见之惧，况他人。苏锦眨了眨眼，这是何等犀利，他都忍不住同情一秒了。这般情况，朕只能替他问上一句。据闻你那有可去除之法，自然应与不应皆在你，朕不予理会。说罢，明元帝面色不似方才的和缓，朝着旭阳看了一眼。朕可是帮你说了。好了，朕还有事，这事儿你们自己处理。这道遗旨，朕会派人去取的。苏锦笑着告退，旭阳连忙行礼，提着繁重的裙摆追了上去。太子妃有礼，听闻百味方有一良药，不知价格几何？他的眼神上下打量一番，丝毫没有寒暄之意，直言来意。苏锦理都没理，转身就走。哟，态度很嚣张啊，他喜欢。旭阳如何也没想到他会是这般反应。太子妃竟这般行事，就不怕皇兄怪罪？我不怕呀。旭阳死死地瞪着苏锦，咬牙道：你要多少才肯与我？你说。一个商贾之人，眼里无非就是钱，就算他狮子大开口，他也忍了。你看我像是缺钱？他不经意朝着一旁的暗处躲着的人看了一眼，嘴角一勾，倒也没理会。他沉下心，左右看了看自己的手，似是不太满意。昨晚都给他家夫郎背上划了一道印子，可心疼死他了。手往后一摸，一把短臂出现在手中。唉，凑合用吧。慢条斯理地磨着指甲，很是认真。对面的旭阳长公主却是气得手下发抖，她从未见过这般油盐不进之人。身为太子妃，面圣之时怎能携带匕首？都无人教规矩吗？太子妃若是不嫌弃，小女何宁可为你指点一二。她自小聪慧，学什么都又快又好。何宁是那个曾来自己百味坊闹事，被他家夫郎弄走之人。你想法挺好的，屎壳郎也觉得他的孩子哪哪都香呢。你简直……他何曾听过这般话？捂住心口，气得话都说不全。走啦，浪费我时间。你可真是无趣，快来呀，拿出你长公主嚣张的气势，对我动动手啊！旭阳长公主显然气狠了，这会儿见人就要走，赶紧上前一步。苏锦面色一喜，是要开始了吗？我怎么说也是皇室长公主，看在皇家面上，你何必如此冷血无情？传出去倒是显得小家子气，叫人看笑话。若是这脸再无恢复的可能，倒不如一死了之。届时你太子妃逼死长公主，名声也定是不好听，有损皇家颜面。系统，这算是道德绑架吧？是的，宿主，不要犹豫，快怼回去，虐诈嗨起来！苏锦故作神秘地看了看旁边，好奇道：你与人偷情，被人捉奸在床时是何感受啊？当日为何没想到皇家颜面？怎么现在想着捡起来了？你放肆！苏锦翻了个白眼儿，语气不急不缓，重复道：你与人偷情，被人捉奸在床时，你给我闭嘴！他宛若疯了般冲了上来，高高的扬起手。一直躲在一旁偷偷看着的明熙瞪大了双眼，你摸头都敢打，他可真可怜。他下意识捂住了眼。
明熙悄悄放开手，偷看了一眼，毫不意外的见到旭阳长公主倒在了地上。老妖妇，她也有今天啊！苏锦还在琢磨她要不要装没听见，却见那明熙反而自己走了过来，态度极其嚣张的站在旭阳长公主身前。书记她躺在地上，我是站着的，才不会怕她了。旭阳死死地按住自己手腕，牙关紧咬，忍着痛，艰难地起身，朝着明元帝大殿走去。唉，他定是去找父皇告状了。哦，唉，真可怜啊！不知道父皇很嫌弃他吗？你说他是不是该……他激动的情绪猛地顿住，看着苏锦的脸，似是才想起这是那个折磨过他的女魔头。他刚才是魔怔了吗？提着裙摆转身便走，步子是越来越快。苏锦一愣，刚才不是聊得挺好的吗？怎么突然就走了？他有这么吓人吗？嗨，算了，积分到手了，这一趟值了。看方才那情况，应该还能再好一次。苏锦美滋滋地回家了，而宫内的旭阳，他看着正殿内刚步入的几位大臣，瞅准时机，哭叫出声：“我乃长公主，求皇兄做主！”还没走进去的几位大臣纷纷回首望去，长公主，她如何又回来了？秦大人紧紧地盯着殿外，眼中愤恨毫不掩饰。几位大人知他所想，拍了拍他的肩膀：“秦大人，走吧，圣上还等着呢。”明元帝坐于上首，看着手中的奏章，听他们一一回禀。半晌事毕，工部侍郎秦大人终是按耐不住，上前一步道：“圣上，殿外长公主求见。”他是因太子大婚而回，那道先皇遗旨，朕今日已收回。日后若是……臣谢圣上。那道遗旨，想来是皇上费了心力才将它收回。那可是他儿子的一条命啊！只因他有先皇的这道护身符，害他儿殒命，却无一丝惩戒，只能将人赶出京城。他如何不恨？秦大人紧攥双拳，眼眸微闭。我儿，你再等等。宣长公主觐见。求皇兄为旭阳做主。何事？太子妃无视宫中规矩，死待立即灭圣，旭阳劝解无果，便将我伤至于此。求皇兄为旭阳做主。圣上，太子妃乃是女子中的典范，如此深明大义、贤良淑德之人，怎会如长公主所言那般？定是长公主看错了。臣等附议。长公主妄议太子妃，实乃德行有亏，老臣在此参赏一本。臣也是，长公主言行这般色业，犹如我大元皇室颜面。大殿中讨伐之声瞬间四起。你们放肆！我是长公主，这群人该死！好了，先不论太子妃手中有无匕首，就算有，那也是朕御赐之物，准他防身之用。你那伤，朕瞧着也是自己摔的，日后切不可再妄言。没事儿就回滦州吧。旭阳长公主不可置信地看着这些人，又是这样。她闭上双目，咽下了眼中的愤恨，垂着手，像是没了痛觉，一步步走出了宫殿。自方才便一直沉默不言的秦大人，此时豁然抬起了头，幽暗的目光直直地望着离去的背影。此刻一家五口已是围作一团，显然一副要开会的模样。大宝、二宝、乖宝，崽他爹。深知流程的崽崽们应和着：“在呢。”明觉显然第一次经历，堵了堵嘴角，应道：“在。”好了，人都齐了，有话就说吧。他看向男人，明觉点了点头，首先看向大宝。大宝可以告诉爹爹，身体是不是哪里不舒服？他想到之前大宝所提到的睡觉论，孩子的睡眠时辰足够，却还会时常打瞌睡。原只当他性子如此，哪想竟把睡觉当成了理想。明觉第一个担心的便是他的身体，太医也已去请了。爹爹，大宝好着呢。明觉将大宝抱起，四处捏了捏，轻揉两下。他仔细观察孩子的神色，可有不舒服？
没有呢。见他并无异色，只一副昏昏欲睡享受的模样，心里也是一松。罢了，等太医看过再说吧。目光瞬移，转瞬看向二宝，这二人对话就要深奥了些许。明觉从平日的课业情况问到了日后想做之事，二宝回得认真。明觉听得仔细，不似平日的内敛，话多了不少。他从不要求他做什么，却也在慢慢引导，关注他心理变化。孩子天赋高，若是什么都学得快，随着了解越多，便会少有兴趣之物了，甚至可能会产生倦怠自满之情。对于二宝，虽最让他省心，却也是引导最多的。苏锦托着腮，目光含笑地听着。童子，我真是羡慕我自己啊！娶夫当娶贤呀，优秀的夫郎不仅稳了朝堂，还教得了孩子。这么优秀的人，竟跟了我，他定是还惨了我。明觉这边将二宝最近的问题一一解答，惯例的夸了夸，抬眼看去，夫妻二人眼神交汇。你先说，我殿后。明觉面色严肃地转向女儿，这才是今日的大问题。乖宝，课业上爹爹是不是说的不明白，所以听不懂？我都会呀，爹爹你每天还夸我呢。乖宝很厉害吧？他每次都写得满满的，觉得自己可厉害了。明觉抿着薄唇，心中很是复杂。女儿确实已经很努力了，想着怎么说明白，又能不让小家伙丧失进学的心。苏锦实在看不下去了，显然两人不在一个调上，一个过于自信，一个过于担心。这男人对孩子心软的不行，舍不得一句重话，还得他来。乖宝，你上次的考教一个都没对，你知道吗？乖宝捂住嘴，有些懵。来，你跟我说说你是怎么想的？你爹爹那么辛苦的教你，完了还要再花功夫给你和大宝开小灶，你娘我都没这待遇。明觉微咳一声，苏锦暗中看了一眼，继续道：以后啊，10个数以上的东西娘都不会再给你，那些个美美的蝴蝶裙、小珠宝都没了。为什么不给乖宝了？我很乖。10个数以上的东西给你了，你能数得明白吗？别人拿了你宝贝，归时还少了一半，你能知道吗？你不知道。乖宝会数。就因为你会，娘才更生气呢。明明会，为什么写错？你是不是觉得自己当了小仙女就膨胀了？自己想的都是对的，就按照想法随便写呗？你要是那么厉害，你爹还教你做什么？明觉看了一眼，没有打断他，背过了身。娘知道你们聪明，你和大宝哪个都不是小笨蛋。你们若是告诉我就是不愿意进学，不想爹爹教了，你说出来嘛，不立即答应，以后爱怎么玩怎么玩，爱怎么睡怎么睡，当个小傻子，娘也养着你们。但是若是选择学了，就给我好好对待，不准再白白耗费你爹精力，听明白没有？话音落地，目光严厉地看着两个缩着脑袋的崽崽，也没再说，就这么看着，等着两个孩子的反应。一旁的二宝同他爹一样，背过了小身子，一大一小，神情出奇的相似。大宝小小的挪了挪，轻轻拉住苏锦的衣摆。娘亲，大宝以后乖，不偷懒了。娘亲不生气了。娘不指望大宝以后满腹经纶，成为像你爹那样出色的人，但要把这些该学的都学了，其余偷懒也是可以的。我们大宝开心就好。好。苏锦忍着笑，拍了拍怀里的人，将人放下，转头看向那还在憋泪的小人儿，故意道：看来你是决定不再进学了。这样也好，你爹爹也能少花点心思。走吧，以后就不要来这里了。大宝他们进学，你就在外面一个人玩吧。娘亲，我没有，乖宝要学。以后还会不会自己瞎写？娘亲，乖宝没有瞎写，只是想错了。行，认识到自己是错的就行。以后你爹爹教你的，会不会认真记下？乖宝会认真记。
苏锦满意的点了点头，这个女儿想法太发散，要是没个人收着，她能蹿上天。不过也不能打击太过，小孩子的奇思妙想有时也是最可贵的，不怪那个男人怎么也开不了口。知错能改就是好宝宝。乖宝现在的想法，娘亲觉得很棒呢。这是属于小仙女的法力，只不过要先收起来，需要长大些才能用。他看了一眼侧身注意听着这边动静的男人，低声道：现在咱家最厉害的是你爹，他可是娘亲特意寻回来的大仙男，这是我们之间的秘密，你多跟他学学，以后长大成大仙女就厉害了，好吗？乖宝长大会很厉害吗？那当然会厉害了，不过还要看你跟爹爹学了多少，越多越厉害。好。苏锦满意的点了点头，朝着男人看了一眼，剩下的交给你了。背着手拿捏着气质，表情严肃的走了出去。哎呀妈，这真是养孩子真不容易啊。京城郊外清平关，毫无征兆，一道火光直冲天际，熊熊大火瞬间照亮了整个黑夜。关内之人似是无所觉，竟无一丝响动，待人发现时早已没了救助的可能，只能看着清平关一点点消失在火海中。明元帝一早便得了消息，面色大惊，焦急道：道长呢？道长可有事？回圣上，道长未寻到。什么叫做未寻到？给朕找！道长定不会有事的。是。没找到也好，至少人是没事儿，也不知道长身在何处。苏家这边也得到了消息，放心吧，不会有事的。道长的本事安全得很。今天是大婚的3日后，苏锦郑重地挑选了礼物，把自己收拾得很是体面。仔细打量了一番身旁神采依旧的男人，满意的点了点头。很好，将人养得不错，皇上皇后应该是能放心了，人交给他亏不了。明觉发现自一早这女人便不停地打量他，还是问了一句：可是有何不妥？没，好着呢，走吧。孩子们见状也不甘示弱，整理着自己的衣服让娘亲看看。我们今日好看吗？苏锦低头认真地和明觉说着话，头也不抬，敷衍道：你们好看，好看得很。皇宫内，皇后早已做好了准备，今日可是她皇儿出嫁后第一次回来，自然是要郑重些。嬷嬷，你说本宫今日装扮是不是太过隆重了？会不会看着不好亲近？娘娘无需担心，您这般呐，太子妃定是明白您的看重之心。若是娶媳妇儿，何须想这些？可如今也不知她皇儿习不习惯，心里会不会有落差？毕竟这成婚后可不比以往了。而正被他担心的明觉，此刻已经进宫了。男人轻笑出声，眼睛深处似是藏了星光。身旁的女人凑了过来，不知又说了些什么。明觉嘴角的笑意越来越大。哼，爹爹笑得可真开心呢。爹爹可真会讨娘亲喜欢。走在后面的三仔暗搓搓盯着，小手一抱，对视一眼，不高兴了。他们加快脚步，小短腿往前凑了凑，踮起脚尖，想听到娘亲在说什么。宝宝也想听一听呀。苏锦超小声道：你看我说的吧，他们一定会过来听。你输了。男人没有反驳，笑着点了点头。直到踏入皇宫殿内，明觉眼中的笑意还没有收敛。皇后一眼便瞧见了，忍不住多看了2眼。婚后的男人都是这般模样的，瞧这容光焕发的，滋润的不得了啊！哪里还需要为什么？白替他担心了。崽崽们对视一眼，动作很是迅速的将皇后围了起来，叽叽喳喳，仿佛有说不完的话，丝毫不让爹爹有接触的机会。皇祖母，皇祖母，你是不是最爱宝宝呀？皇后已是两眼晕乎乎，心肝乱颤。哎，最爱我乖乖们了。那爹爹呢？皇后笑开了脸，想也不想的便道：皇祖母只爱你们，我的小乖乖。这会儿有了乖乖孙，哪里还顾得上看其他人？
崽崽们嘿嘿直笑，小表情有些嚣张，不时回头看一眼爹爹，顺势爬上了皇后的腿，昂着头凑上前猛地亲了一口，眉毛一挑，盯着明觉，眼神带着小挑衅，很是得意呢。明觉轻笑一声，有意逗他们，故意向着苏锦靠近了些，抬眼看了过去。崽崽们一猛，毫不示弱，吧唧一口又亲在了皇后脸上，想着还不够，嚣张的摸摸连亲好几下呢。苏锦叹了口气，看着越靠越近的男人，一副拿他没办法的样子。乖，咱在外面呢。而这边完全不知自己被当作崽崽们报复他爹的工具人的皇后，此刻已经没上了天，什么儿子儿媳都看不见了，满心满眼只有孩子。殿内一派其乐融融，明元帝忙完政务也赶了过来，他面色一正，与皇后端坐上位。见这形势，孩子们很是机灵的乖乖坐好，没有再玩闹。苏锦带着男人连忙上前行礼，随即拿出自己早已备好的礼物递了上去，面色很是恭敬。好。皇后也笑着收下，明元帝暗中朝他看了一眼，眼神带着暗示。快说点什么呀？见你们过得好，母后就放心了。明觉他不善言辞，若是日后有什么不如意。苏锦瞬间抬起了头，笑着接过了话。母后只要有他在，那就是万万的如意，怎么会有不如意的？您放心，不需要他会说，生活只管笑就行。皇后眼角抽了抽，到嘴的话终是噎了下去。她为何又觉得撑得慌？明明也没有吃什么。明元帝闻言，暗中朝着明觉看了一眼。皇儿这迷人的本事着实厉害呀，看来是将皇后当初的话听取了，很好。明觉抬头望去，似是知他父皇所想，神色傲然地冲着明元帝挑了挑眉。今日是宫中家宴，几位皇子公主自是要出席。苏锦也是第一次见全了宫中的皇子们，大皇子早已驾鹤归去，自是不提。二皇子明禅为人生性风流，不受拘束，时常为以走商之名游走全国。近来因太子大婚，方才归来。此刻他看着手中之物，这才想起他这六皇帝婚事与他人不同，自是该太子妃备礼。明禅谢过太子妃。明觉看了一眼，状似无意，上前一步，正好侧身挡住了苏锦的视线。别笑，丑。丑？竟会有人说他丑？他最是自豪的便是这张脸，虽不及太子，也谈不上丑吧。苏锦倒是没在意，将视线转向另外两位皇子。三皇子面色尴尬地笑了笑，反而是一旁那位引起了苏锦的注意。这是基因突变了吗？这么胖的皇子。只见四皇子明胜眯着眼睛向苏锦看来，这孩子在皇家养得可真好，瞧着圆润的。他点了点头，也不再看，过个场面罢了。至于最后的明熙，收到礼早已懵了，他悄悄看向上位的父皇，低头瓮声道：谢太子妃。苏锦有意逗他，你说什么？明熙心下一惊，连忙往后退了一步。我说谢谢你。一个没控制住音，众人闻言目光皆是移了过来。罗贵妃见此，赶忙解围。公主想来是见到太子妃太过激动了，平日在宫中也是时常与我提起太子妃，心中甚是崇拜呢。好，明熙，你日后便多向太子妃学着些，哪怕学到一星半点儿也是够用的。茶盏落地的声响传来，众人视线全都集中在一处。只见四皇子明胜身旁的茶盏打翻在地，显然是体型太大，转动时撞翻了过去。老四，你近来是怎么回事啊？越发不注意了。这副模样哪还有半点皇子的样啊？他平日从不拘着他们，除了明觉，其他向来是放养状态。从一开始便定下了明觉，就万不会再给其他皇子任何一丝希望，这也是对他们最好的保全之法。明胜起身便要行礼，明元帝看着他那艰难的动作，连连打断：好了好了，
坐着说。这儿子时常唯唯诺诺，却也长相颇佳，哪想短短1年竟成了这般模样。回父皇，儿臣常常会感觉到饥饿，不吃便心中烦闷。他声音虽低，明元帝却也听了清楚，让人请太医前来。圣上，4皇子脉象无异，只需控制吃食便可。明元帝闻言，有些失望地叹了口气。堂堂皇子，竟连口腹之欲都控制不了，实在是荒唐。你自己控制些。既身体无病，他也不愿再说。明胜低着头，诺诺地应了声是。明觉扫了一眼，神色毫无波动。他是不是欺负你了？男人虽只是扫了一眼，但是苏锦确定他不喜欢这人。明觉看着女人表情越来越严肃，忽然就笑了。没有。明觉心想，他怎么会再给人机会？真的？唉，有七主大人在，谁能伤我？还在外面呢，别撒娇。行吧。宫宴散去，苏家5口却没有离开，言道要在这宫中住上1晚。皇上皇后抱着孩子乐呵呵地离开了，众人也一一散去，唯独4皇子明胜行动缓慢，这才被宫人扶了起来。待他再抬头，人早已离开。明胜面无异色，搭在宫人身上的手却在一点点用力。皇子府内见4皇子归来，一女子微提裙摆，小跑着迎了上来，眼神满是爱慕之色。日后不许来此岛。轻舞摇了摇头，媚眼流转，娇嗔一笑。殿下，妾想你第一眼便看见我。他似是毫不在意明胜外形如何，半依在他身旁，时刻流露着爱意。明胜长长的舒了口气，也只有在轻舞身旁，他方能有片刻的欢愉。殿下，妾有准备好膳食，您尝一尝，合不合胃口？这些事让下人去做，本殿会心疼。妾只要殿下开心。明胜语气含笑，宠溺道：那本殿倒要尝尝，今日又是何佳肴，劳我五儿费心。女人闻言面色泛红，闻声道：那妾去准备。看着女人离去的背影，面上的宠溺再也不似方才。他本就生性多疑，就算再怎么喜欢，也不会毫无防备。他自是怀疑过他的用意，可无论如何查验，找人试过，皆无不妥。为何所有的事皆与自己所想不同？明明之前都很顺利，到底哪里出了问题？不该是这样的。筒子，半夜不睡做什么？他能不能好了？这家伙但凡有个实体，他一定要揍上一顿。哎呀，不要介意这种小事嘛。4皇子夜半私会神秘人，这其中到底有何内幕？是阴谋还是另有隐情？宿主，你就不想去看看？苏锦慢慢睁开了眼，也无了睡意。筒子，你够狠啊！你给我等着！轻轻起身，动作轻缓，刚坐起，本是熟睡的男人伸手一把将人捞了回来，声音带着些暗哑。苏锦拍了拍他的手：我去就回，乖。明觉当他起夜，低声道：披剑移山。好。苏锦也没有多说，轻声走了出去。筒子，指路。哎，好嘞，走着。苏锦一路急速，要是平常之人，他定不会深夜来探。这个人白日引起了他夫郎的注意，罢了，就去瞧瞧吧。参见殿主，殿主，属下已探情，五夫人在外便无亲人，平日同外人也无接触。她随身的婢子来报，一切无异。看来是他想多了，可他这心头总觉得哪里不对。细想下来，似乎在几年前明觉那次遇刺后，所有的事儿便像脱缰的野马，没了头绪。他那大哥明艳也是突然死去，这么好的踏板竟这般没了。可惜那些筹划皆已无用。有没有查清楚苏锦的来历？他的那些财富从何而来？这个女人财力惊人，那般钱财若是自己的。殿主，属下只探到他产业颇多，其他皆是无果。本殿要的是结果，不是你这些废话。若再办不妥，自己去领罚。属下办事不力，请殿主息怒。本殿身旁从不留无用之人。有一事，属下深觉有意。苏锦曾离开过大元一段时日，去处未明，似是掩了踪迹。明胜眉头一拧，手向后一背，一甩袖，摆冷酷道：查。苏梁上君子锦。哎呀妈，筒子，说真的，
他这气质拿捏得死死的，若不是看他这身形，我还当是什么霸总呢。宿主，咱是不是来错剧场了？这应该是废柴皇子逆袭龙傲天剧组，我们走错场了。还不等他们笑完，只听下方又道：店主，近来春风楼生意已是不如以往，您看要不要？不必，暂时不要妄动，让他们进来都注意这些。不知为何，他总有种在他人视线下的错觉。春风楼，这名字一听就带感。看着下方之人已汇报完毕，将要离去。童子，快将我的那身行头找出来。积分啊，我来了。苏锦双手环抱，满意的踢了踢脚下的人。你是何人？我啊，你难道认不出来吗？那人瞳孔发颤，咬紧牙关，却仍旧没有叫出声。啊，别怕，我不是坏人，就想请你帮个小忙，完事后定将你送到该去之人的身旁。苏锦眨了眨眼，似是想到什么，手一伸，一个核桃出现在掌心。没找到合适的，你先忍忍。反手一个核桃砸在了他的脑门上，那人猝不及防，就这么挨了一下，脑瓜子嗡嗡作响，差点当场去世。苏锦见他没晕，满意的点了点头道：系统几分？有6个积分，与方才差不多。宿主真是人才呀！苏锦思绪转了转，在人还没反应过来时，又一个核桃砸了过去。你小样，头还挺铁啊，竟还有力气说话。他挑人的眼光果然准，要是那个胖皇子，估计一个回合人就没了。宿主，这次只有5积分，看来得换着花样来。懂了，小意思。良久，地下的人死死地瘫软在地，满头肿包，已然看不清原来的样貌，一动不动，眼神麻木地盯着天上的弯月，时不时还抽动2下。宿主，再继续也没分了，毛都薅秃了。没事儿，还有机会。那什么春风楼应该很多只羊吧，再去带。正在他得意之时，忽的神情一顿，有人来了。他猛地转身，目光犀利地看着某处。他戴着面具倒是不怕，也没想着躲，瞅了眼还在傻乐呵的系统道：有人。我知道呀，你男人嘛。苏锦脚下一滑，险些气撅过去，顾不上骂系统，身子一转，只想赶紧溜。一道再熟悉不过的声音响起：你在做什么？做好逃跑姿势的苏锦灰溜溜地想：完了，忘记时辰了。他僵硬的一点点转过头，脸上的獠牙面具还戴着，明觉却无所惧，目光悠悠地看着他，视线下移，看着地上躺着的黑衣人，眼神顿了顿。系统，你没了！不是宿主你自己说的，你家男人来了，不用通知你吗？因为你们自带心电感应啊。那不是在吹牛吗？你怎么还当真了？苏锦嘴角抽了抽，无话可说，咽下了这自酿的苦果。他悄悄地抬起头看了一眼，见他家男人直直地看向下方。苏锦摘下面具，扬起了笑脸，面色真诚道：你一定听我解释。明觉拉起他的手看了看，没有说话，拉着人往回走。不多时，人影闪过，地上之人很快便被带了下去。苏锦乖乖地跟在一旁，暗中偷瞄了一眼、2眼、3眼，见女人缩着脖子不时地朝他看来，明觉叹了口气，回身点了点他的脑门。夜里寒气重，想玩可以白日里再继续吗？你就不问问？明觉什么也没问，似是没半点好奇。苏锦觉得这比揍他还难受，他往前凑了一步，解释道：方才是发现了有不明之人，就好奇前去看了看。明觉眼中的笑意一闪而过，抿了抿嘴角，没有说话。真的，我就去看了一眼，那个胖皇子可会折腾了。不用男人问，他已经迫不及待将事全交代了，当然略过了系统的存在。苏锦一人说得起劲儿，描述的绘声绘色。哎呀，这么胖的人也是少见，也只有皇家能养得起了，这得费多少粮食呀！不仅胖，还挺能搞事儿。苏锦还在感叹，男人神色一顿，看了一眼，将人带回了房间。你好奇他为何这么胖吗？他是中了毒。你做的？男人面色不变，点了点头。为什么不叫人？他夫郎费心思出手，那表示这仇还不小呢。
那胖子有这么厉害？有些人啊，直接死了反而成了幸事。他父皇才刚失去一个皇子，他不想让他短时间内再承受一次。前世名胜有陈新月相助，运气诡异，一次次暗算他皆没得手，但同样他也杀不死他们。两人仿佛做什么皆是顺风顺水，如有天助，只是千不该万不该，他害死了父皇母后。这毒是特意寻来，悄无声息，令人食欲大增，无法自控。等发现时，早已没了改变的可能，只会越来越胖，直到寸步难移。看着自己所渴望的一切皆成了泡影，想死也死不了，只能犹如废人般屈辱地活着。这么喜欢装废材，自然是要如他所愿。苏锦也没多问，心里已经盘算上了，做事烦恼地转移了话题。明日3个孩子要上皇家宗蝶了，名字你想好没？苏明泽、苏明晨、苏明瑜，直接叫明泽这般就好，顺耳。他并不在意孩子随谁姓氏，就算是叫二狗子，那也是自己孩子。明觉眉眼含笑，抿了抿嘴角，却没有应。苏锦见他这样，也不再说。行吧，那明日上皇家宗蝶，直接去了姓氏，这般也好记。隔日一早，换上隆重朝服，朝着皇家宗祠而去，带着3个孩子拜了祖宗先人。明元帝取来宗牒，翻到太子那一侧，亲自将苏锦的名字书写了上去。这本是大婚当日该做的，却因明觉婚事特殊，这才等到了此时。紧接着便是3个孩子，孩子之名可定下了？他虽是问2人，目光却直直地看向苏锦，显然等他来回。回父皇，大宝明泽，二宝明晨，乖宝明瑜。可。有刺客！不知谁人发出的叫喊，宫中侍卫对于刺客甚是敏感。闻讯飞速围了上去，身手敏捷，推开门，只见一黑衣男子满身是伤的被压在下，一副将要不行的架势。而那上方之人正是4皇子殿下。众侍卫赶紧上前将人扶起，一把刀架在了黑衣人身上。侍卫仔细辨认一番，只见那黑衣人衣着凌乱，甚是凄惨，而身旁的4皇子则是满身酒气，双目紧闭，显然已醉得不行。刺客行刺御4皇子9岁，反被压。侍卫不敢再想，连连通禀了皇上。明元帝拧了拧眉心，简直不敢相信自己所听见的，心中的失望更重了。将人弄醒，审问清楚。很快结果便递了上去，据人交代是为行刺4皇子而来，飞窝在一个叫春风楼的地方。全给朕拿下！他甚是想不通，他这个父皇看了都要摇头的人，竟还有人想要行刺他。不过半日，春风楼便被人围了起来，以捉拿刺客之名尽数拿下。苏锦隐在暗处，确保没有一个漏网之鱼，这才安心地窜了进去。宿主，这里有密室，不过里面只有一些兵器。兵器呀，看来这4皇子野心真是不小啊，跟他体型倒是很般配。下面除了兵器，还有没有什么珍贵的？毕竟都是当店主的人，应该有些牌面吧？没有呢，抠抠搜搜的。这胖皇子可真穷。那什么店主，就这一堆兵器。然而这些对于苏锦来说不够看，但对于他人却已是不多见。唉，算了，蚊子再小也是肉，浪费点空间，好心替他收起来吧。4皇子已然清醒，明元帝看着跪在眼前的人，面色严肃道：朕不管你是不是有那特殊癖好，都给我把心思收起来，再如何荒唐也应该有个度。下去吧，刺客已被拿下，他已招供，那春风楼朕定将他一网打尽。春风楼，行了，回去吧。话落，失望地转过身，不再看他，一句也不想多说。明胜见他父皇这般反应，更是一惊，紧紧地握住拳头，冷汗瞬间落了下来。父皇是知道了吗？春风楼怎么会啊？到底是谁做的？太子、2皇子还是3皇子？不会，我与他们并不接触。明觉负手而立，眼神不似平日的温和，冷声道：很好，人不必再管，
退下吧。一道清脆的女声俯身应是，很快便没了踪迹。男人看着窗外，他将消息掩住，没有暴露在父皇面前，便是不想他这般容易解脱。担惊受怕，日日惊惧，岂不更好？一道轻微的开门声传来，明觉一身寒气瞬间消散，转身道：妻主，这是办完正事了。刚去别家做客了，走，给你带来礼物。明觉也没多问，跟着他便走。喜欢吗？满满一室的兵器陈列得整整齐齐。他是将明胜私造的那些兵器都弄回来了。这般多吗？妻主当真厉害。喜欢就好，小玩意儿你拿去玩。苏锦见他低头一一看去，还当是对这些感兴趣，暗暗记在了心中，日后得留一些，给他打造一批更好的出来。那些个兵器都不是多好，以后我再给你弄更好的来。他说的随意，明觉却是抬头望了过来，这一批兵器可不好造啊。显然明胜费了不少的心思，那我就等着妻主大人的惊喜了。他深知与他的相处之道，应得爽快。苏锦脸上立即扬起了笑意，满意的看了他一眼。包在我身上。明胜的什么楼已经被封了，你知道他哪里还有产业吗？都解决了。能告诉我那个胖子到底如何欺负了你的吗？他家夫郎这般强，显然那个明胜举动皆在他视线之下。既然这般，为何还要费心思？想知道啊？就是好奇。明觉将他发丝往后拢了拢，心中带着些复杂。你会害怕我吗？死后又活过来的人。啥？这如何能转到这方面的？怎么会怕他？妖宠的新手段？想也不想，很是硬气的捧着男人的脸，来回摸了两下。够了没？是觉得我平日不够宠你？这怎么都会说反话来刺激他了？明觉摇头一笑，这女人又想到了别的地方。好了，说吧，想听什么情话，我说给你听。应该算是梦吧，一场没有断肠的梦，在梦中遇见的。毕竟太过离奇，他未必会懂，就当做梦吧。梦里有我吗？是不是经常梦见我呀？苏锦问的随意，明觉却是愣住了，心口忽然一滞，毫无预兆的将人抱进了怀里。他前世的梦没有他，也没有孩子，那是一场噩梦。苏锦心中却猛地抽了一口气。筒子，我家父郎这一死，难不成是重生还是预知梦？这个世界怎么了？男人抱得越来越紧，这般情绪无需再问，他家夫郎定是重生了，只是做预知梦是无法有这般强烈的情绪起伏，他早该想到的。好了，那些都是梦，现在的你才是真实的。悄悄告诉你，我也做了长长的梦呢，比你这还厉害，2个呢。梦里有部落，有猛禽巨兽，还有巫师，那巫师可厉害了，似乎都比别人牛，能穿越时空的那种。女人的话光怪陆离，他知道这是在哄他，费尽心思编一些未知的事儿哄他。他不是因为前世的事儿分神，他怕现在的一切才是梦。若是世上无他，真就噩梦一场。苏锦没有刻意去问什么，但也从男人只言片语中明白了，前世他定是没有出现的。他家男人若是生活在小说中，那就是妥妥的反派。男女主显然是那个胖皇子和陈新月，若不是那大鱼国师出手，想来他家夫郎能活到大结局吧。苏锦拉着明觉就是一阵温言细语，直到听见男人控制不住的低笑出声，这才满意的给自己点了个赞。明觉早已没了情绪，却抱着不撒手，嘴角的笑意却越来越大。宿主，你家男人根本不需要哄，是装的，我看见他还在笑呢。单身桶就是没见识，这叫情趣，关键是这哄的过程。哎呀，算了，说你也不懂。说完又拍了拍明觉，凑上前亲了亲，说2句逗趣的话，惹得男人眼眸深处的光更亮了。太子妃，这是这一届芳华宴的帖子，您看有何不妥？苏锦这才想起这是皇后交给他的任务，每年都会举办的宴会，直白点儿，也就是所谓的才艺大比，往年都是皇后操持，这一次直接交给了苏锦。随意的接过帖子，
还没打开，眼睛便被晃了一下。要这么闪吗？稍微低调点，不用那么闪，其余皆可。制作好便派出去吧，知会下去。这次规则改，准备些有新意的，不限琴棋书画，只要出彩即可。苏锦拖着下巴想了想，望着那空间的一堆宝石，来了想法。小管家应声告退，下去准备了。苏锦吩咐下去，便没再理会。此刻正从府外归来，坐在马车内悠闲地看着书。马车猛地停了一下。何事？太子妃，有人拦了车驾。苏姐，你虽为太子妃，却冷血无情，与你不过是举手之劳，你为何不救我母亲？她已经活不下去了。女子的惊叫声顿时引来了一片目光。太子妃，座驾中的是太子妃本人。苏锦觉得这话有些耳熟，挑开帘子走下了马车。你是？我乃长公主之女何宁郡主。哦，不认识。他耸了耸肩，转身便走。何宁见两侧越来越多的人，一个咬牙跪了下去。太子妃，您救救我母亲吧，她也是皇室之人，您不能见死不救。他母亲前些日子不知听信了何人之言，请来了一位神医，本以为会有好转，哪想一夜之间那脸竟变得红肿不堪，奇痒无比。如今早已被抓破了面，血流不止，问诊皆不得治，现为苏锦这里。这小娘们儿不会是那什么老公主的孩子？瞧这语气，这神态，一步步就没跑了。你怎么比我还生气啊？这女人显然就是故意挑地方，用流言逼迫你呢。你还笑？别在这瞎扯犊子了，收拾她！苏锦看了一眼跪地之人，面容亲切地走上前，就要扶起他，将碰到时，却突然收回了手。什么？你要继续跪着，不愿意起来？你不用客气，说说你母亲是何症状啊？我好给你请个太医。母亲她面部奇痒难耐，无法自控，现没有太子妃可救一命，一若不救，她就会死。这样啊，别担心，你要往好处想，万一得了不治之症，这回已经没救了呢。怎么会有这样的人？苏锦笑吟吟地再次将他拉起。何宁忍着情绪，不知他究竟要作何，顺势而起，他如何愿意一直跪着？两人长长的袖摆瞬间相连，一个冰凉的物件轻触手背，何宁一僵。来，送你一个礼物，是你想要的那个哦，握住。何宁没有多想，手掌翻转，准备摸索一下，苏锦却猛地后退一步。那本是掩在袖口下的匕首毫无遮挡地露了出来，手柄还握在已经愣住的何宁郡主手上。众人皆惊，有人行刺，保护太子妃！你竟要行刺我！来人，给我拿下！一群人冲了上去，将人围住。何宁已经吓傻了，这才反应过来，猛地放开匕首，惊得缩了回来。不是，我没有，这不是我的。众人只当他想逃，动作更快，毫不费力地将他拿下了。放开我！何宁惊叫出声，哪里还不明白这是被陷害了？怎可拿长公主之名做掩护，做出这等事？你还敢惺惺作态？是你陷害我！放开我！哪里还有人听他说什么？两侧路人议论声越来越大。光天化日之下行刺太子妃，好大的胆子！抓得好，这女子简直是疯魔了。行了，带下去吧，可别让她再伤了无辜之人。话落，看也不看，一身轻松地踏上了车架。人群中一男子瞬间抬起了头，朝着马车看了一眼，大步离去。男人一路来到秦府。大人，属下已是看清太子妃没有插手的意向，且和宁郡主已经被抓了起来，想来他们之间应有嫌隙。好，秦素满含恨意的大笑出声，并不在意何宁为何被抓，满心都是快意。这一次他定要将那女人留在京城，给他儿子陪葬。将何宁被抓的消息通知长公主，务必让她听清楚。是。刺杀太子妃可是死罪，不过多久便有人进宫禀了明元帝，交给太子处置，郡主的封号先罢了，贬为庶民。
人几经转手，到了太子手中。名爵询问一番，脸上瞬间带上了冷色。他不管他是否要行刺，但当众跪下求要，便是有意让太子妃难堪。他如何会让他好过？公主，郡主被人抓走了。说清楚。片刻，听完下人的叙述，本就不忍直视的面容变得更加狰狞。阿宁怎会去行刺苏锦那个女人？过来，与我松绑。他本是怕自己控制不住，命人绑住了手。如今为何所有人都与他作对？下人唯唯诺诺，有些犹豫。旭阳见人不动，眼神发狠道：“是不是都想去死？”仆人们不敢拒绝，哆嗦着手给他松了绑。可能是刺激过多，他拿起帷帽戴上，直接去了苏宅。以往是怕得罪太子，不敢硬闯，如今他已是这副模样，还怕甚？然而如此这般，还是未能进入。不说明面上，就是暗中的人手也不会让他接近半分。名爵下了车驾，见府门前被拦下的人，眉峰一凝，将人拖下去。名爵面色森寒，丝毫没给人说话的机会，转而低声吩咐道：“去趟秦府，告诉秦肃，他如何收拾人，本殿不管，但若是他胆敢拿太子妃做法子。”佐伊抬头小心地看了一眼，抱了抱拳，躬身离去，很快便消失在了原地。隔日正是每3年一度的科举，一家子将苏策送到贡院门口，便不得行进了。二舅舅，你要加油呀！东西都带妥了吗？好好打，大哥信你，一定能高中。苏策重重地应了，带着一家子的期盼，踏步走了进去。他似是想到了什么，向着一旁望了望，直到看见一架不起眼的马车上露出的那一抹红色的裙摆时，不自觉地笑了起来。他还是来了。苏策直直地望了一瞬，也没再多看，眼神坚定地朝着贡院内走去。40道，直到最后一位考生走了进去，守卫罗列两旁，将大门重重地关上。马车内的秦氏忍不住朝着上方拜了拜，嘴里不停地念叨着科举是3日。苏家人也就没再等，回去了。苏锦却留了下来，他看着前方那辆马车，直接走了过去。宿主，没错，那个爱吃辣条的江二小姐就在马车内。看来2个人进展不错。马车内的江婉还在透过微微掀起的帘子，朝着苏策离去的方向定定地望着，手里攥着一福包，默默地祈祷着什么。小姐，你这绣好了，为何不送出去啊？江婉顺势看看自己手中之物，摇了摇头，没有说话。是啊，为何绣好了却不愿意送了？我认识的江二小姐可没这般小气啊。是你呀，苏姐。刚叫完，似是想到什么，提了提裙摆，下了马车。面对苏锦，他一向有些怂，这般一问，慢慢低下了脑袋，超小声道：“我不想麻烦你。当初因为母亲不看好苏策，嘴上应了，等他科举完再议亲，私下却给他定了江府小少爷。两府交换更帖当日，他从家中跑了出来，无处可去，只能想到来京城找他。你和我二哥什么时候开始的？我怎么不知道？”他鼓起勇气，朝着苏锦坦白道：“是我追的他，原先是我看上你家中的幸福安逸，没有纷争，不用伪装，想在苏家赖一辈子。而如今我看上了他这个人，想和他过一辈子，去哪都行。”好，你不用跟我保证了，等我二哥出来了，亲口说去。苏锦感觉面前的人短短10日真是成熟了不少，知道去争取，不放弃。倒是挺好的，就该如此。路要2人一起走，合不合适也只有他们自己知道。一路闲聊，倒也没了生疏之感。他也没多问，有些事儿自己可以管，但感情的事儿还要他们自己解决才是最好的。特向太子、太子妃辞行。出了何事？消息来报，我朝陛下现昏迷不醒。什么时候的事？算下来应有1个月了。苏锦的心瞬间沉了下来。1个月了，竟这般久，也不知道老先生如何了。他身体那么好，怎么会陷入昏迷？中毒？若不是中毒的话，那很可能是先生的2种人格引起的，争夺主权。依照轩辕老先生的心智，不可能毫无准备，短时间应不用担心。上一世大梁虽是乱过，却也平息了，这一世应该也不会有什么大变故。他转身看向苏锦的面色，瞬间明了。你说过以后去哪里都带着我。
苏锦张了张嘴，抬头看了一眼，最终什么也没说，只能笑着点了点头。行，都带你，去哪儿都带着你。二人无言的默契，却让一旁的太傅没甚明白。太傅也没多想，直言告辞，急着离去。您稍等一日，我们一道吧。太子妃这意思是？随后他看向身旁的太子，明觉冲他点了点头，意思不言而喻。短短几句，便这般定下了出行。明元帝听着他的话，目光发愁地看着面前的人，半晌不知如何说。同意吧，不放心，也不合规矩；不同意吧，这儿子已经嫁人了，是要跟在苏锦身旁才对。他满心复杂地看了一眼。你若是担心苏锦在外看上了别人，你可派个人跟着，没必要亲自去。若是记挂他安危，就更不用去了。他那身武艺，不用担心。你倒是应该担心大梁那群人才对。明元帝拍了拍明觉的肩膀，给他分析了下，试图让他留下。父皇，他看不上其他人，他……明元帝心中一抖，有了不好的预感，赶紧出言打断道：好，他看不上，那你就更不用去了。这次科举刚结束，下面还有事要交于你。明元帝背着手，故作严肃地说了一堆朝堂之事，企图让他明白还有多少事在等着。明觉声音平淡，不急不缓向他一一道来，显然都已做好了安排，应对得非常完美。解了心事了，嫁出去的儿子泼出去的水，一点也没错。去，你去吧。说完也不再看他，背过身，有些落寞。明觉知道他是装的。父皇放心，儿臣很快就会回来。说完踏步而出，身后却传来明元帝的叹息声：多带些人，别受伤了。明觉转身，眉眼带笑：父皇无需担心，我家妻主会保护我的。滚，给朕滚！我还是没躲过。相比明元帝，皇后就爽快多了，她也没什么依依不舍，就是拉着明觉说了会儿话。你去了大梁，可得留意了。母后上次瞧着那位大梁陛下，可是很看重苏锦的。明觉还没明白他的意思，皇后一副颇有经验的样子，接着道：你可得注意，据闻大梁出了名的盛产美男，母后可不想再见到你时，身旁就多了几个兄弟。皇后语重心长地说了一番，目光盯着他皇儿的脸，仔细地打量着，半晌满意地点了点头。明觉抿了抿唇，有些复杂地走出了皇宫。苏锦所要安排之事并不多，已是准备妥当，在家中等他。这一次3个崽子全部带上，他见人回来，迎上前去，却看他一直沉默不言，一副有心事的模样。怎么了？是还有未完之事？要不再迟一日走？妻主之事想丢下我？瞎说，丢下3个孩子也不会丢下你。明觉深情一望，冲他扬起了嘴角。是吗？那孩子不带了？女人双目一亮，瞬间被男色所迷，显然已经忘了身旁正将行李搬上马车的崽崽们，想也不想便道：都随你。高高兴兴背着自己小包袱准备出门的孩子们，犹如听见了什么晴天霹雳，掉了包袱，眼含热泪。苏锦嘴角抽了抽，男色误人啊！唉，自此又是一场红崽之旅了。苏家一切安排妥当，也没在干府，整装待发，朝着大梁而去。快马加鞭不停歇，也要8、9天方可到。更何况还带着孩子的苏锦，一路都很顺利。宿主，前方山上有埋伏，我数数。苏锦闻言，斜靠在软垫上的身子瞬间支棱了起来。怎么了？前方有人。速战速决吧。由于消息准确，描述详细，侍卫们气势高昂地前去拿人，仿佛事先知道有人藏在此处一般，一打一个准，丝毫没有费什么功夫。被捉拿而来的那帮贼人不敢相信，他们立即打量起身旁之人，竟一个都没少，眼中都带着怀疑。那就是他们中有人泄了密。一伙人佯装害怕，快速跪下求饶。
我等只求财，并无他意，还请贵人放条生路。其余之人顺势跟着呼喊，为首的那人一边高呼，双眼还在不停转动，似是暗中打量着什么。他向着你所在的马车偷看了3次，朝着后面的车架看了1次，处理了吧？既然不愿开口，那就没有留的必要了。就在此时，太傅探身望了一眼，想要问问情况，哪想来人双目瞬间锁定，手中暗器飞来，直接抱起，冲向后方车架。看来他们是冲着太傅来的。身手不似普通匪徒，应是得了死令。苏锦心里有底了，也没多问。济世祖太傅回朝，定是大梁出了事儿。他只要将人安全送回，自会有人跳出来。太傅被吓得惊了一瞬，见人很快被拿下处理了，到嘴的话又咽了下去。他们这是想对自己出手啊！想来陛下这次昏迷是没瞒住，才有人坐不住了。这次前往大元，临行前皆得了陛下吩咐，手中有道密旨，现正在他手上。不用想也知，那些人应是为了这个而来。我说你们差不多行了，乖宝，听娘的，别太苦了自己啊！乖宝顺势抬起头，身子一背，假装没有听见，小表情异样认真。近来他课业可优秀了呢，现在已经和大宝并列第2了。又要见到先生了，一定要让先生看到我的厉害。我已经不是原来的乖宝了。想到这儿，小眼神暗搓搓的向着自己的老对手大宝看了一眼，身子挪了挪，越靠越近，想知道他在看什么，但终究是被大宝挡了个严严实实，什么也没让他见到。乖宝也不失望，小表情很是笃定，他肯定又在偷偷努力了。最近他答对了可多题，但每一次大宝都跟他一样，也对了很多。大宝一定是趁他睡觉时偷偷学习。小肥手举到身前，使劲地握了握，他不能输。苏锦见他说完，不仅没作用，这怎么反而更起劲儿了呢？难不成上次教育的太过了？苏锦眼神示意身旁的男人看去。没事，要见到老先生了，难免想要一些肯定嘛。就连淡定的二宝都不时地认真整理着自己的课业。在这些小家伙的心里，老先生是他们的师傅，师傅的表扬自是最特殊的。苏锦了然地点了点头，也没再管，只是严格控制着时辰。一行人速度不变，入了大梁的边界，此地名为岭州。马车内是何人？未知，瞧着着装不像是大梁之人。去查，不可放过一丝，确定人在不在此。他们埋伏在太傅周衍回城的路上，以防万一，分了2波。若是前面之人成功，自是用不上他们。可等了这么些日子，还未见有人回来，多半是凶多吉少了。这次行动绝不可失败。他们这些心思，苏锦一行人暂且还未可知。已是到了大梁，心中一阵松快，就快到了。这马车坐久了，人都没了精神，随意找了家驿站休息片刻。众人刚坐定，一小厮模样的男子冲了上来，冲着太傅大叫道：“老爷！”也就是这么一声呼唤，原本静坐在驿站内的几人瞬间起身，直直地朝着太傅袭来。侍卫不需吩咐，已是飞身迎上，其余之人行动迅速，围在两侧层层防卫。苏锦瞅了眼身旁的孩子，见他们没有任何害怕之色，反而瞪大了眼睛，眼中带着光，是他白担心了。就是为了太傅，你说太傅身上到底有什么？圣旨。二人聊得随意，但那群袭击之人却是懵了，怎么也没想明白周衍身旁为何有这般多的人护着，且个个身手不凡。然而容不得他们多想，将人拿下。很快侍卫来报，禀殿下，这些人同半路中遇上的应是同伙，他们嘴中皆藏了毒，不肯开口。您看要不要属下？罢了，处理了，不必再费时。是。苏锦也没有异议，这些人显然都做好了赴死的准备，毕竟谋逆之罪可是沾之即死，背后之人如何会不谨慎？谢太子，太子妃这一路相护，若是没有你们，老朽怕是难以安然归来。不知是何人所为？太子妃，老朽目前难以定论，不过回去之日，应是能看出些许。毕竟他手中还握着他们想要的东西。苏锦也没在意，他现在只关心老先生何时能醒，大梁如何自是由他们自己解决。不过照目前的情况看来，
大梁朝堂怕是不平静。今晚是不得休息了，还是早日去皇城吧。跪下！下官敬你为人高风亮节，最是明辨是非，但如今怎可拿大梁前程当儿戏？这是陛下亲自定下的，老臣曾见过陛下亲笔的密旨。跪下，莫要胡言！你要知，那还只是个孩子，殿下如何会将储君之位传与他朝皇孙？荒谬至极！他之言应和之人不在少数，立即便有人站了出来。以下官来看，孩子之论实属儿戏。为今大梁需要的是可顶江山之人，趁陛下还未醒，应尽早另立储君才是。下官认为南宫家那群狗东西给了你多少好处？老子曾亲自护送陛下前去大元，亲耳听见陛下有意让那3孩子之一为主，怎么着啊？你也想说本将军听错了吗？威宁将军息怒，万不可冲动啊！威宁嚣张地看了一眼，手一伸，耍了个花刀。对，大殿之上不可动粗，放下刀，有话好好说。哼！他们怎么把这疯子忘了？日后定要寻个他不在之日再来。威宁此人无人知其来路，据闻自小便跟在陛下身旁，一脸络腮胡，自带一身匪气。如今乃大梁第1悍将，除了陛下，那是谁的面子都不会给。被这疯子一刀砍了都没处说理。不多时，人都散去，离去的步伐相当快。威宁，这可打发一日，却也不是长久之计呀。你说陛下，他心中又何尝没有动摇？毕竟已经这般久了，醒来的希望越来越小了。陛下不会有事，太医都说了，他脉象稳定，身体无碍。丞相看了他一眼，也不再说。这人向来一根筋，只要他认定的事儿，9头牛也拉不回来。想来太傅也快回了，只希望这一路别有个意外呀。他随行带的人不少，而且我也派人去接了。大人，太傅周衍回城了。老东西还真是命大，这么多人竟然都没有将他拿下。大人，周衍随身带了很多人，我们派出的人手无一人回来。是威宁派去的人？大人，威宁将军手下之人只是随行在侧，瞧着倒像是与什么人同行而回的。可看清是何人？主驾之上，一男一女还有孩子，面容属下倒是未曾看清。行了，查清楚，下去吧。他并没有放在心上，随意吩咐2句，便将人挥退了。心中更在意的是那道圣旨。这么好的机会就这般错过了，可恶！而这边的苏锦也从威宁将军这里得知了老爷子的境况，心中不免忧心，也没耽搁，跟随着将军身后直奔皇宫。直到在一处寝殿跟前，这才停住了脚步。请留步，本将军只能带太子妃一人前去看上一眼。他没有拐弯，眼睛直直地看向明觉，意思不言而喻。将军无需多虑，理应如此。苏锦也没说什么，低头瞧了一眼崽崽们，他们一路直奔这里，还没来得及好好跟孩子们解释一番。此刻看他们眼巴巴地伸头向里面望着，却没有开口问先生，应是察觉出不同了。去吧，孩子有我。内室，威宁带着他站在远处，看向龙榻上躺着的人。正如你所见这般，陛下如今躺在榻上毫无知觉，脉象平缓，却始终不得醒来。系统有办法吗？系统知道他家宿主在问什么，不停地扫着床榻上的人。身体扫描只能针对宿主使用，无法用在他人身上，所以并不知老爷子为何昏迷不醒，但他的心跳还是正常的。走吧。他见到了人，心里也有底了。老爷子虽是昏迷，至少还是安全的。他方才在踏入殿内的瞬间，就已被不知多少道视线给锁定了。这防护挺好。威宁将军就是这般保护陛下的，闲杂人等便可进出。他若是意图不轨，陛下出事，你等当是同罪。大元太子妃，也是你能辱的。他朝着众人看了一眼，拿出早已备下的契书。大梁与大元已是有意缔结100年之约，本殿此次特带父皇出使大梁，一为重视，二为商议此事。现闻大梁陛下身体有恙，太子妃代为探望，
却被如此污蔑，是对盟约之事有何不满吗？大元太子，盟约，来人，还不将人拿下！陛下日后发落。姚大人意图阻碍两朝盟约，是大罪。不，误会，都是误会。下官并不知道太子妃的身份。他猛地跪了下来，看向一旁的几位同僚，示意他们救自己。几人对视，眼神躲闪地低下了头。显然这位太子殿下是要为自己的太子妃出气，此时若是站出来，怕是都没好下场。很快人便被禁卫军压了下去。苏锦缓缓地挪到明爵身旁，好奇地小声问道：什么时候准备的？他怎么不知道还有什么盟约？方才行吧，你高兴就好。知其身份，这些个大臣态度瞬间变了，但是更多的却是看向二人身旁的孩子。陛下所言的孩子就是他们。怎么，各位大人家中都没孩子吗？太子妃误会，我等只是好奇陛下所看重的储君到底是何样的。去议事殿吧，正好老臣这里有一道陛下所书的密旨，想要各位看上一看。太子妃，不知可否请您一道前去听上一听？你们开会怎么还带上我呀？关我什么事儿啊？应是和那道密旨有关的。苏锦也想到了，可他怎么想也没想通会写什么？难道不应该是仔仔吗？算了，那就听听吧。他朝着男人看了一眼，嘱咐了几句孩子们，跟着太傅离去了。此乃陛下亲书密旨，在几位大人见证下交于老臣之手，现经公诸，立大元太子妃苏锦之子为储，如有不从，当斩。陛下如何会下得这般旨意？下官不信。苏锦之子，陛下怎会如此定储君？储位既知大元太子妃有3个孩子，这要如何算？陛下向来心思缜密，如何也不会做出这般疏漏。我等怀疑这圣旨有异。太傅不惧，面容带笑，利落地将圣旨朝着威宁将军手上一塞。诸位请一一过目。就知道这老头不安好心，给老子排队去！苏锦没去注意身旁动静，脑中还在想着圣旨之事。他能肯定下这道圣旨的是白衣老爷子，他将决定权交到了自己手中。3个孩子最合适的莫过于二宝，但是二宝只有一个，且注定留在大元，所以才会有这么一道旨意。若是他不愿意，也是有漏洞可钻，并不勉强。缓缓抬起头，差点没笑出声。他是不是得接过圣旨，收点门票啥的？还不等他多想，一道满含杀意的目光朝他看来。苏锦轻笑一声，站起身，缓步走了上去。不知这位大人贵姓？见过大元太子妃。名字？在下户部左侍郎于峰，见过大元太子妃。于峰？不认识，但你方才那般看我，我还当是什么老仇人呢。怎么，你想杀了我呀？没有，太子妃您看错了，下官怎会有这般想法？是吗？你叫于峰啊，名字倒是好记。既然我家孩子得力储位，那我这个做娘的怎么能不为他把把关？说来也巧，陛下曾允诺，这皇宫我想住多久都成，那便恭敬不如从命住下了。欢迎都来找我呀。说罢，他状似无意地掏出一枚玉牌，在手中掂了掂，一道道不敢置信的目光瞬间看了过去。这令牌怎么会在他手上？不知大元太子妃手中这令牌从何而来呀？啊，你说那个呀，你们陛下送的。我说是不要，这玩意儿多占地方呀，他非是不听。这老人家呀，哎，就是固执。哎，对了，请教各位，这牌子究竟是何用途啊？太子妃不知这是何物，竟还敢收下，就不怕拿了烫手？你是不是脑花都下锅了，所以脑子空荡荡的？这玩意儿一看就是个冰冷之物，你让他烫一个我瞧瞧。说罢，他手指微微一屈，抛了出去。南宫前吓得手一个不稳，差点没接住。你什么你啊？说话都不利索，还当官呢？养猪去吧，记住一头就行了啊，多了你这个脑子也是数不过来。这玩意儿你今日要是弄不烫，我便拿你试试这玉牌的用处。荒唐，荒唐！太子妃，您有所不知，这玉牌乃皇城禁军调令之用，平日是在陛下手中，陛下不在宫中便由大将军掌管。
臣也有幸被陛下交托过一段时日。合着是铁打的令牌，流水的主人呗。这位不知名的大人，来，你告诉我，这令牌能不能发烫？太子妃何必咄咄逼人？明知故问。我只问你能不能。太子妃当知，这是大梁，不是你大元，还容不得你放肆。猛地抬手将那玉牌抽了回来，仔细地擦拭了一番。禁卫军何在？一人影不知从何处闪现而出。禁卫军首领莫言听令，拖下去50大板，留一口气儿就行。莫言颔首，挥手招来人手，准备将人拖下去。荒唐！我是朝中命官，你无权处置于我，放开本官！我南宫家绝不会善罢甘休。我留在宫中不出去了，不信你们南宫家还能拿我怎样？南宫前都被弄了下去，剩下的人更是没有再出头的，纷纷告辞。有些事儿看来得好好商讨一番。太子妃，这南宫家不好惹啊，你近来多注意呀。皇城4大世家，除这南宫家，还有钱家、夏家、陶家，皆是才识惊人。这些中唯有南宫家有在朝中为官的，您小心便是。丞相也不再多说，点到即止。想来太子妃会更加小心提防。苏锦确认自己没听错，这是什么惊天好消息啊！童子，咱们找着羊群了，这哪是一只小羊啊，这是整个羊村呐！发了！娘亲，我们以后要住在这里吗？暂时住在这里，我们等老先生醒来，好不好？娘亲，先生他什么时候可以醒？好了好了，他就是太累了，睡着了而已。等先生睡够了，自然就醒了。太医都说了，他身体特别棒呢，我们就在他家中住下，等他醒来。崽崽们还是很相信娘亲说的话的，点了点头。大宝听娘亲说先生无事，只是睡了，很是认真的想了想，扭捏的走向苏锦，软软道：娘亲，那个……怎么了大宝？哪里不舒服？大宝也可以学先生吗？当然，你们要知道他做你们的先生是多难的事儿，定要好好珍惜。那大宝以后也要睡这么久？啥玩意儿？简直哭笑不得。深吸了口气，将话掰碎了，说了又说，务必让他打消这可怕的念头。睡那么久，这已经不是咸鱼了，这是咸鱼干儿，都臭了。二宝正大光明地听着娘亲教训大宝，低声道：娘亲，所以说先生不是睡着了。放心吧，娘亲保证老先生没事，信我好吗？小人重重地点了点头，看娘亲还在笑，那先生肯定是没事的。已经安抚好2个小崽崽，本想顺着流程再搞定最后一个就完事儿了，但见到缩在一旁背着人不知道在做什么的乖宝时，他脚步轻缓，探身往前一望，只见小家伙缩在一处，小胖手不停地翻转着，表情认真的不行。这练功呢？现在的孩子是不是会的太多了点儿？打扰一下啊。乖宝听见是娘亲，身子一转，神秘兮兮的左右看了看，超小声道：娘亲，我是不是学会了仙女的法术，就可以将先生唤醒了？乖宝有很努力，可以给先生施法吗？就是这样。这手翻的都啥玩意儿啊？娘不是说了吗？小仙女的法术你要长大了才能用，乖，以后你就明白了。好想快点长大，我会很厉害，会保护所有人，会将先生唤醒，就不会难过了。很快他似乎想到了什么，他不行，但是爹爹可以呀。娘亲说爹爹是大仙男，一定行。哎呀，娘亲就是忘记了，幸亏乖宝记性好。他鼓着小脸儿，满是期待地朝着门外看去。怎么了？爹爹这么好看，肯定是大仙男。小人的心里再次肯定了娘亲的说法。爹爹，你的事乖宝都知道了呀，放心，
我会给你保密哟。明觉虽不知女儿在说什么，但是以他对孩子的了解，心中有些不好的预感。乖宝，你不是给先生准备了礼物？那看来爹爹还没有完全相信他呢，他得再努力。他竖起3根短胖的手指，郑重道：爹爹，你放心啦，乖宝绝对不告诉其他人，只会告诉娘亲、大宝、二宝、皇祖母。好，你说吧，想要爹爹做什么？看着小家伙这期盼的神情，他不想让孩子失望。爹爹，你那里有救先生的法术吗？就是这样2下，他就会醒了。明觉心想，算了，孩子该失望的时候就是得失望。爹爹不会是什么法术的，有太医在，先生会好起来的。好，爹爹你不会，乖宝不说了。你娘亲又和你说了什么？乖宝小嘴微张，一副不敢相信的模样。他没说是娘亲告诉他的，爹爹就知道了。法术好厉害呀！他想到答应娘亲的事儿，眼神飘忽地看向一旁。爹爹是大仙男的事，不是娘亲告诉乖宝的。大仙男？明觉目光有些复杂地朝着内室看去。孩子们路上折腾这么些天，早已疲乏。明觉耐心地将崽子们哄着睡了午觉，这才起身前去寻人。此次来大梁，我就没想着空手而归。大梁，我也要各处可见我百味坊的身影。是。他不缺钱，有配方，有人手，做起来自是容易。现在的酒楼早已不是为了盈利钱财而去，他要的是酒楼背后长长的产业链，一个可以成为他耳目的庞然大物。这边交代妥当，心里还在仔细盘算着，一道无法忽视的目光定定地望了过来。苏锦顺着视线看去，不妙啊，这眼神不太妙啊。看着方才走出去的萧管家2人，猛地抬起身追上去。对，他还有事儿没有交代。你去吧，我可以等你回来。苏锦顿了顿，猛地一个转身，很是正经道：我不去，我哪儿也不去。你这么好看，我怎么舍得出去？像大仙男那般好看吗？原来这事儿啊，他还以为是跟崽子们吹的牛，又被他知道了呢。在我心里，你就是大仙男，这般美貌，妥妥的仙男。是吗？那七主大人以后还会看到其他的仙男吗？据闻大梁有容貌更为出众的公子啊，堪称……你这话我不爱听啊，快收回去。最好的已经在我身旁，没有更好的了。哼，男人爱乱想，多半是欠收拾了。他毫不客气地将人拽进房，狠狠地将门焊死了。看你往哪儿跑！明觉顺势跌坐而下。威宁将军，你要想想办法，将那令牌收回来才是。陛下往日交托在你之手，臣等自是放心。但是那个大元的太子妃，又算是怎么回事？对呀，我等怎么能让这么重要职务置于他朝之手？威宁看着面前这一张张说个不停的大嘴巴子，恨不得将人全都抽飞过去。还不等他发飙，苏锦大摇大摆地走了进来，禁卫军随其后鱼贯而入，手里都抬着些什么。不好意思啊，各位，打扰一下，我这里有些人需要各位认领一下。来，都别客气，谁家的谁带走。瞧着死的也太惨了，我能为他们做的就是给他们找到家呀。太傅暗中看了一眼苏锦，往后退了一步，他老人家还是不要掺和为好。怎么，自己家的人都认不出来了？上前瞧瞧呀！岂有此理！朝堂之上，怎可将这些放之于此？大元太子妃，你这般行事，属实呀。我瞧着这人同这位大人长得颇为相似，想来定是错不了。来啊，收拾起来，
临行前让他带上。孙大人双目瞪圆，衣服袖摆，面色铁青的退至一旁，见这架势都吓懵了。对了，我方才似乎在门外听见有人说要将令牌收回去，这令牌是陛下所赐，收回也自当是大梁国君收回，难不成短短一日，这大梁易主了？向前站出一步，我认人啊！本就离他不近的大臣们，此刻听闻这话，又连连向后退了几步。我呢，也没别的意思，只是想提醒各位，在你们陛下未清醒之前，都给我安分些。若是实在闲不住想搞事儿，请务必第一个想到我，随时恭候大驾。说罢便准备离去，似是想到什么，差点忘了说了给他们找家，他得说话算话呀。那就找个顺眼的委以重任吧。这位于峰大人，您记得多买些棺材，这么些人集体送葬确实不易，但也要办得隆重些才行啊。太子妃是何意？这些人不都是于大人派来的吗？他说是就是，他才没那个心思去找什么幕后之人。这人他瞧着最顺眼，可惜那个什么南宫大人不在，算了，退而求其次吧。苏锦说的斩钉截铁，丝毫没给人解释的机会。好了好了，别废话了，人帮你找回来了，谢就免了啊，我好人做到底，派人送你家中去。说完，脚步一个转弯，没了踪影。于峰有种被当众打了一耳光的感觉，抖着手指着苏锦离去的方向，恨得脑中充血，头向后一仰，险些栽倒过去。父亲，您好些了吗？没事儿，可是外面发生了什么？父亲，昨日大元一行人在宫中遇刺，死了没？他想也没想便问出了声，后又很快察觉不对，何人所为？这个时候若是那女人遇刺，他南宫家便第一个逃不了嫌疑。他就算再恨，也没想到这关头出手。父亲，大元那些人没事，只是去行刺之人都死了，无一活口。竟没事儿，算他命大。想到背后之人打的盘算，真当他南宫家谁人都可欺吗？为父有事需你去办。是。谁？南宫场？那是何人？太子妃，此人乃南宫家公子，在皇城甚是出名，有如玉公子的美誉。他给百味坊下了邀帖，神情虽是客气，却言道：您若是不去，这百味坊的货源，南宫家在大梁财势不小，前些年还与陶家的小女儿定了亲，这四家向来同气连枝，若是皆掺上一手，我们虽是不惧，但这酒楼必定要亏上不少。挑事儿，我没理解错吧？那还等什么呀？走着！真是财运来了挡也挡不住，想送钱满足你。手中的书册一拍，大步流星地朝着外间走去。迎面便遇上抱着孩子归来的明觉，脚步定住，朝人眨了眨眼。明觉立即接收到了信号，看向怀中的孩子，先是看了看天边的艳阳，摇了摇头，无奈地朝着苏锦望去。苏锦有些无语，这次他真不是那意思，想的都是什么跟什么呀？纯纯的小夫郎没了，他就想带他出门转转，就他们俩，这能当孩子面说吗？明觉见他面色复杂的朝外看，心中一个恍然，反应了过来，强装淡定的抱着孩子进了内室。片刻，不知他如何交代崽崽们，独身走了出来。走吧。显然一副不欲多言的样子。你刚才在想什么？想知道。他深邃的目光上下扫了一眼，苏锦身子一怔，不，我不想知道了。他抬头看看天，就是不看他的眼睛，神色一转，赶紧转移道：南宫家的人邀请了我想着你不是对皇城的公子好奇吗？带你瞧瞧去。见他上次说的那么起劲儿，一定是调查过的。没想到男人之间也会有这般强的攀比之心，他待会儿一定得好好表现。不管问谁最美，都是他最美，这回答准错不了。那人是谁啊？叫什么南宫场。见过大元太子、太子妃，在下南宫场，听闻二位感情甚笃，真是百闻不如一见，着实令人羡慕啊。他看似无意地朝着苏锦淡然一笑，苏锦像是没有听见，抓着明觉的手认真地搓了搓，不满道：首先怎么这般冰凉？小管家，去取件披风来。南宫场不禁抬头看了一眼，想到这女人的那些情报，心下嗤笑。有才。
我南宫家最是不缺的便是财。在下家中近来得了一块极其难得的赤色暖玉，据闻玉暖身养人，常愿意割爱，若是不嫌弃，我让人送到宫中。不是吧，不是吧，不是真有人将这种当成宝贝吧？哎呀，面色毫不掩饰的嫌弃。乖，拿去砸着玩，没事听个响。南宫长目光一瞬不瞬地盯着明觉手中的东西，明觉似是未察觉，捏着玉来回把玩着，手中的热意瞬间传至四肢，直达心窝，嘴角弯了弯。怎么，我家太子平日的小玩具你也想要？看什么看，真是没见识。太子妃误会了，只是常很是羡慕罢了，从未见过像太子殿下这般好福气的。哎呀，那你也真是够可怜的，你是因为没见识才会盯着别人的东西看吧？这会儿又看着我，看我做甚？怎么眼角抽抽的想暗示我送你几个？人长得糊弄就算了，这想的还挺美。别说南宫场，就是明觉听了这话都忍不住抬头看了他一眼。见女人面色严肃的不行，他扬了扬嘴角，别开了脸。见他家男人嘴角扬起的弧度越来越高，满意的点了点头，拿他哄一哄自家夫郎，也算是物尽其用了。这次来此是听说你对我百味坊很有想法，要见我。不知为何太子妃对在下有这般多误会，但南宫家在大梁还是能说上些话的。太子妃的百味坊若是有需要，你这意思是跟我谈合作，来此就为这事儿？太子妃怕还不知我南宫家在皇城行商中的地位，在下此次前来也只为求合作。南宫场是吧？家中可有铜镜？若是没有，麻烦你去烧壶开水，摁进去照照，到底哪儿来的脸，让你觉得有资格和我合作？啊！明觉看了看天空，觉得今日的艳阳甚美。朝堂人人惧你，但这是商场，我南宫家有100种方法让你开不下去。那你大可试试。太子殿下何必动怒？这大梁与大元还是有些区别的，您说是吗？明觉却是看也不看，直直地移开了视线，神色冷凝，仿若未闻。这两人，他双手渐渐握紧，很快垂下了眼睑。苏锦已经是很久没见他家男人生气了啊，真是该死的迷人呐！我等着你让我的铺子开不下去，不过在此之前呢，我会先让你过不下去。南宫场怎么也没想到他会突然出手，口中已经尝到了血腥味，却死死地咽下了。苏锦，我记住你了，咱们走着瞧，日后这皇城商铺。你的话我没兴趣听。转身对着一旁的萧管家做事板起了脸，看清楚没？这种日后不能学，我丢不起这人，只会唧唧歪歪的，都是用叫嚣来掩饰心中的怂。就比如眼前这样的。是，太子妃提点的是，属下定铭记于心。萧管家多打量了几眼南宫场，摸着下巴认真的点了点头，很是积极的应和着。听着两人一唱一和，南宫场牙关紧咬，这一次却什么也没说，转身离去。直到远去，这才面色难堪的按住腹部，他疼得冷汗直流啊！他从未像今日这般屈辱过。南宫场艰难的一步步走向车架，刚靠近，便被一女子轻声叫住了：“南宫公子，没事吧？”“没事。”“南宫公子，怎么会这样？你哪里不舒服？”“大元太子妃，她……”语气停顿半晌，像是在犹豫什么。然而无需他再说，陶云兰面色恨恨地跺了跺脚：“他怎么能这样？这简直太过分了！这么美好的人，说是被那太子妃糟蹋，我定要为南宫公子讨个公道，助他逃离魔手。”
大魔王苏锦此刻还不知自己已经被小白兔惦记上，拉着自家的夫郎逛起了皇城，正站在一家服饰铺中，随意转了一圈。名爵倒是在几个绣了蝴蝶样式的精致小荷包上多看了2眼，心中想到那个等在家中的女儿，嘴角微动。还不等他开口，苏锦心领神会，手从左至右一挥，眼睛看向萧管家。好的。转身对着柜台道：这些全包起来。您要这些？是全部。好嘞，您稍等，为您送到府上。还看上什么？尽管说，都给你买。然而这话正被迈入铺子的几位夫人听了个正着，一致朝着名爵脸上望去。就凭这俊美的容貌，比那个南宫公子还要绝色。要是他们也愿意呀，就是不知能在哪儿找到这般男子。他迅速挡在名爵身前，1对3，气势丝毫不弱。看什么看？这男人是我家的，嘿，还专盯着脸瞧，是不是想打架呀？而那3个女子他看也没看，拉着苏锦便往外走。好了，去下个铺子看看吧。苏锦自是不会对他家夫郎的话有异议，暗搓搓回头，眼神得意地看了一眼那3人。见过大元太子妃，臣妇们来晚了。我朝无后，按礼部之法，凡来往大梁女眷，皆由朝中诰命之妇接见。然您身份特殊，臣妇们不敢多有打扰。无需客气，此番前来，所谓何事？他打量了一圈，重点看向身后的2个年轻女子，这可不像是什么诰命夫人呢。太子妃见谅，小女听闻前来送礼，也想表一份自己的心意，才会跟随前来。对，我们都有准备。话说，你们为何要与我送礼？有事求我？没有，太子妃误会了。您要不看看再说，定能如您意。那便看看吧。话音刚落，几人迅速打开面前的礼盒。太子妃，您看看，若是不满意，还有。传闻太子妃好美色，想来送这些是错不了。苏锦也没再看这些人，拿起身前的类似画轴之物，心里有些嫌弃。他可不喜欢这东西，除非是他家夫郎画的。尤是这般，还是耐心地将画舒展了开来。这都什么玩意儿啊？这画中既不写实又不抽象的男人是什么鬼？苏锦猛地将画轴卷了起来，面色复杂地看了过去。何意？太子妃，您再看看，这些公子是皇城出了名的俊美，不比那南宫公子差。对，南宫公子连这里的10分都不及。这他娘的都是什么乱七八糟的？苏锦看也没看，指了指门口，送客的意思很是明显。太子妃，您想要如何模样的？你给我停！谁给你们的脑子，认为我看上了南宫永仁那头野猪？太子妃，您怎个这般说南宫公子？他叫南宫长。我管他叫什么玩意儿，你们只要记住，我看不上那野猪，明白了没？还有皇城之中那些传言，若是再让我听见，命人给他来个鸡飞蛋打，帮你们彻底断了念想，也是再容易不过的事儿。几位夫人也算是明白了，他们这是误会了。可为何皇城竟传得有模有样？他们面色僵硬地朝人笑了笑，准备告辞。太子妃，南宫公子不是野猪，他是世上最完美的人，你不能骂他。若是他真的如你所说的那般完美，你们又怎么会出现在这里？一个躲在他人背后享受成果的家伙，外面再如何的光鲜，也掩饰不住内心的阴暗。苏锦见他们一脸不赞同，磨磨唧唧还想再说什么，有些不耐烦了。不远处的动静瞬间吸引了他全部注意力。对，这时辰是该回来了。好了，你家南宫场最好了，别废话了，赶紧走吧。就凭他们这3官跟着5官走的架势，见到他家夫郎还不得两眼发飘啊！而此时的名爵进入殿内，一手提溜了一个小脏仔，身后还跟着一个。苏锦这才有心思看过去，怎么整成这样啊？大宝适时给他露出标准的笑脸，丝毫没有感到被爹爹拎在手里丢人。另一侧的乖宝却很要面子的捂起了脸。
勉强能看到二宝，那挺直的小身板也没了气势，缩头缩脑地藏着，脏兮兮的小手还抓着明觉的衣袍，躲在了身后不敢见人。苏锦看着男人身上一片片脏污，脑门突突的，真是难为他了，这么爱干净的人被仔仔折磨成这样了。苏锦什么也没问，叫人备了水。他知道这几日孩子们喜欢在皇宫里到处跑，除了一些有人看守之处，哪都溜了个遍。他从不组织他们去玩，每日宰他爹都要追出去逮人，哪想今日成了这样。童子，仔仔们每日在哪里玩啊？没有危险，放心吧。今日是在一处叫逸祥宫的地方挖宝呢，不知道是哪一代的妃子住的，私下埋了不少东西。要是别人怎么也想不到，这不是有大宝吗？苏锦也瞬间懂了，这是挖宝吗？就差将自己埋了。他倒是觉得无所谓，洗一洗又是一枚新仔，但是想到他夫郎被弄得那一身脏，还是决定拿出个态度敲打敲打。明觉已经抱着一个孩子在擦拭了，他见人进来，不动声色地推了推二宝。二宝瞬间意会，宝宝知道错了，以后再也不弄那么脏了。以后不许再玩这么脏，还让你们爹去找人，知道吗？好。见孩子乖乖应下，转身去寻另2个仔仔，准备过下流程，让男人看到他的态度。身后的父子俩瞬间对视一眼。爹爹，你说的对，只要主动认错，娘亲就不生气了。明觉眉眼带笑，低头看了一眼，给了他一个赞赏的目光。苏锦处理完孩子的事儿，这才想起了系统的问题。童子，你之前在担心什么？没有。行了行了，你赶紧说，别磨磨唧唧的。你是不是背着我在外面找别的宿主了？我只有你一个宿主，不会去找别人，我不会离开的。你是怕满级以后完成任务就要离开了？我不知道会怎么样。凡事往好处想嘛，说不定有更大的惊喜呢。哎呀，好了好了，别想了，带你去看看热闹去。什么热闹？还能是什么？当然是南宫场的野猪家的热闹呀。苏锦都安排好了。宣柔妹妹，不知这南宫公子的伤势如何了？哥哥他需要静养，此番伤得极重，前些天方才吐过血。那大元太子妃，这真是太坏了。对，好在哥哥洁身自好，不然……宿主，他们在说你呢，不生气？生什么气啊？这不是挺有意思的吗？对了，我前去宫中送话之时，听那太子妃的话语，像是真的对南宫公子无意呀。女人的话，怎可相信呢？可是他说，若是再听见这番话，便让南宫公子鸡飞蛋打。话说这是何意？不知他应是随意说来吓唬你们的。对，听他的做甚？他能做得出，还不敢让人说了不成？不问其他，南宫公子的伤势做不得假，大元的太子妃来大梁作威作福，着实可恶。可是家中长辈特意警示过，你说我们要怎么帮南宫公子报仇？听闻那太子妃在皇城开了几家酒楼，可以这样，此法可行。一群女子顿时抛却了平日里的小恩怨，一致对外，你一个提议，我一个补充，情绪激动，眼中都带着光。你们有没有听到什么奇怪的声音啊？众女停下话语，朝他看去，也跟着仔细听了听。一道无法忽视的响声自头顶传来，他们心中一惊，猛地抬起头。继续啊，正听得起劲儿，怎么就停下来了？再接着说呀！众女吓得魂儿都要飞出去了，惊叫之声顿时骤起。可怜见的，这些人遇上我家宿主，也算是命运多舛了。哎呀，鬼叫什么呢？刚才的劲头哪儿去了？苏锦皱着眉，深觉无趣，从上方跳了下去。见过太子妃本人的尚书之女何莹猛地向后退了一步。子妃，她就是大元太子妃。对，就是我。咱们接着说。苏锦寻了个舒适的位置坐了下来。好了，开始吧，就在这儿讨论。接着说要怎么对付我来着？哦，对了，找人去百味坊闹事是吧？还有什么来着？苏锦语气不紧不慢，将他们方才商议的话都点了出来，面容带笑，语气很是和善。他竟然都听了去。太子妃，
先不论我们在谈论何事，话说这里是南宫家，你又是如何进来的？不要在意这种小事儿，这不重要。既如此，那我便要问上一问，我3根内伤是不是你下的手？对，我打的。那野猪皮糙肉厚，打的手可疼了呢。大元太子妃，你别太过分了。需不需要我给你找个唢呐？出去熬啊！他看着这一个个义愤填膺的小样儿，嗤笑道：“我看你们一个个是被腌制水粉腌入味儿了，渗进脑子里，摇一摇，这都成了浆糊。在这为野猪打抱不平，没想到吧？你们的小猪猪正抱着人暖场呢，想不想来点刺激的？”南宫宣荣看着前方熟悉的楼阁，惊疑质问道：“你怎么会知道我3哥住在何处？还有这小道，这不是熟悉南宫家布局的，是如何也找不到的。这种小路连他都没有走过。你怎么总关心一些微不足道的小事啊？你这样问，我会很为难的，知道吗？这算哪门子小事儿？”他生平从未遇过这种理直气壮不讲理之人。众女子大都是第一次来此，打量一圈，舍不得眨眼，想着这里是南宫公子所居之处，他更是带着难言的激动啊！来，想要进去参观的，先把费用交一下。啥玩意儿？别说这些外来女子猛了，就连南宫宣荣都不可置信地望了过来。他把南宫家当成什么了？苏锦，女孩子家的就知道叫，不能跟我学学。该动手时就动手，你再豪一个，信不信我抽你啊？南宫宣荣退了一步，想着方才已经知会了下人去通报，应该很快就会有人来了。磨磨唧唧干啥呢？快着点儿！就说想不想进去看吧，过了这个村儿就没这个店了。太子妃，这里面究竟有何？南宫公子他在内，那为何不见伺候的下人？哪有那么多为什么？排队去，想看就交钱，不看就离远些啊！提前说啊，这种福利错过可是要毁终身的。这是南宫家。苏锦这次没再说话，反身一拳砸在院墙之上，看着墙上一道道裂缝，一个个吓得面色巨变，往后退了退。不用苏锦再说什么，神情呆滞，安安分分地排起了队。苏锦点了点头，很识相嘛。想看哪个档位？价格不同，就最好的。可我身上也没带银钱，不知这价格。对，我们身上都没带银钱。太子妃，要不下次吧？太子妃，真是不好意思啊，我也没有带。放心，有准备。来，摁个手印儿。众女更是一脸哗然。苏锦准备的妥妥的，在人还没反应过来时，拉着便按了下去。其他女子见是躲不了，认命的叹了口气，紧随其后按下了手印儿。苏锦笑得见牙不见眼。哎呀，钱不钱的无所谓，这过程是真爽啊！苏锦带着人绕过阁楼，脚步不打弯，一路来到一处假山环抱的亭台之上，这才道：“诸位请坐啊，这里事业极好，绝对值您那银票价。”众人面色僵硬的应是，老实的坐了下来，不明白他到底要作何把戏。就在快要失去耐心之际，下方来了一女子，她四处张望着，手里还捏着什么信件，目光游移片刻，在见到来人时，终是松了口气。少爷，你怎么来了？好了，不是让你没事不要到此吗？不是少爷让奴家来的吗？我太想你了。她哭得梨花带雨，轻轻靠在男人身旁，粉面含春，仰头暗示道：“少爷，老爷出门了，今日不会有人来打搅我们。奴家虽是老爷的妾，但爱的是少爷你呀。”男人只当这女人又在耍手段，也没把她的话当回事儿，面色有些不悦。但见到这张花容月貌之色，不知为何体内竟有些燥意。还不等他压制，女子大胆地踮起脚尖凑了上去。南宫长不知为何冲动之感越来越强，胸膛剧烈起伏着。他环顾一周，想到这里是自己的地盘，哪里还能忍下去，咬着牙将人狠狠地扣在了怀里。少爷，你爱奴家吗？南宫长青筋直爆，手下动作不停，想也不想便道。不多时，下方一阵阵娇喘之音由急到缓，渐渐传来。高处假山遮挡下的亭台中，就算无人伸头往下看，
知道发生了什么。一众女子自方才南宫场出生之时，便听出了声音的主人是谁。老爷、姨娘、少爷，他们不敢置信地死死捂住了嘴，害怕自己会发出声响。苏锦深藏功与名，拿下耳内塞着的东西，轻声笑道：各位慢慢听，我就不奉陪了。若是不过瘾，可上前站起身，这是身为贵宾席最好的福利哦。想来定能如你们所愿啊！对了，这债务可别忘了啊！也没再理会这群人如何惊惧。苏锦一个闪身，消失在了原地。自他离开以后，几道身影也闪出了南宫家，那里似乎解除了某种禁锢一般，人员都活动了起来。一声惊叫声响起，众女子皆以为自己被发现了，互相尖叫着跑了出来，一个接一个。南宫长只觉血液直冲脑门，身体猛地颤抖了起来，不多时便彻底瘫了下去。这戏如何？就问你过不过瘾？还行吧，大场面见多了，这都小意思了。宿主，你就不想知道后续的？引诱意味明显，显然还想去看现场版。想也知道的结局，有什么好看的？说完不再理他，乐呵呵的去找他家夫郎。殿下吩咐之事一时办妥，南宫家在外的几条商路皆已截断，得殿下引荐之人甚是欣喜。南宫家暂时还没闻此消息，您看将消息传出去，后面则无需再管，自会有人想要踏上一脚。明觉思量片刻，又吩咐了几句，然而话音未落，崽子们一声惊呼声打断了思绪。他也不再多说，一个示意，来人退下，起身大步朝外走去。娘亲，先生动了，大宝看到先生动了，他是不是要醒来了？苏锦将视线看向另外两个孩子，见他们小脸红扑扑，一副兴奋的模样，便知道是没看错。这可是个好兆头啊！太医如何说？然而一提到这个，崽崽们垂着小脑袋，有些不高兴。他不信大宝说的，大宝没有说谎，先生有动的。爹爹相信大宝说的，娘亲也相信，大宝这么厉害，怎么会看错？走，娘带你们去看看。威宁见三个孩子去而复返，连大元的太子、太子妃都跟了过来。想到太医方才提到的事儿，难道真的是？几人走了进去，苏锦没有开口，他上前细细打量了一番，虽毫无异动，但那面色看着像是更有血气了，不似往日的苍白。三个孩子也围了上前，眼睛睁得大大的，一动不动，想要确定没有看错。直到眼睛酸涩，他们也没等来奇迹。孩子们有些失落，就在转身的瞬间，老爷子不知为何手指颤了两下，一直注视着的威宁神情激动地跨步上前，挥手便想要唤来太医。苏锦却一个眼神示意，将他打断，暗自摇了摇头。见苏锦摇头，不欲多言，他暗下心思，没有再问。几人出了正殿，威宁这才问出了声：太子妃方才是何意？难不成太医有何不对？还没确定，但是太医院那些人有问题的可能性很大。系统曾同他说过，每隔几日，老爷子所在的殿外便会有一工人看似无意地打量着，也不靠近，就是盯着某处在看。他心中就有了猜测。太子妃从何得知？苏锦看了他一眼，敷衍道：猜的，想知道是不是有鬼？很简单，待会儿在那群太医面前只需……威宁神色一肃，却也没有反对，确实如苏锦所料那般，很快便有人忍不住动了起来。一则陛下病重的消息顺利传了出去。消息可靠，主子放心，宫内的那位太医递来的消息，想来不会有错。他这么长时间没有动作，等的便是这个。对于轩辕父，他终是不放心，他要的是一个肯定的消息。只要轩辕父一死，其余又有何惧？那人占据大梁江山几十载，残暴不仁，是该换个人做做了。通知临江太守可以行动了，兵马分散，切不可打草惊蛇。是。大元那帮人无需再理，总要个名正言顺，这些人是再好不过了。男人计划的好，苏锦这边也顺势抓到了人，有系统盯着，不放过一丝意外。然而百般逼问刘太医，却只是问出些无关紧要之人。威宁心中愤怒，挥着大刀亲自走下了地牢，目光狠厉，定要将他嘴巴撬开。苏锦可不管他如何做，大步离去，心中却是没有意外。
这位背后隐藏之人是他至今见过最为谨慎的，不仅没生气，心中还带着难言的激动。照这情况，他是要给自己憋个大的呢。然而直到推开门，女人笑容瞬间凝固，只见男人拿着桌案上的一叠东西朝他扬了扬。坐可闻其声，站可观其人，你想要的姿势他都有，走过路过不要错过，视线绝佳，贵宾席，欠款人。他一路拿着这玩意儿，只顾和系统吹牛，竟然忘记收起来了。完了，大意了。这是那个啊，是别人欠我的。现在的人啊，就喜欢提前消费，就帮忙呗。这坐可闻其声，这般多人，宁可线下巨债也要瞧的。想来定是什么有趣的戏曲了，不知我有没有荣幸随妻主一道去看上一看呢？散场了，下次我定叫上你。他神色专注地点着头，说的像是真有那么一回事一般。明觉淡然一笑，没有再说，转而道：妻主大人今日还真是辛苦了呢。苏锦见这话题过去了，顿时松了口气。阿姨不辛苦。娘亲，这都是我们从皇宫里找到的宝贝哦。孩子们神采奕奕，很是开心地拿出来同苏锦分享。娘亲，你想要什么自己拿呀。现在的他们可是富有仔。苏锦瞅了一眼，毫不客气地拿走一个流光溢彩的酒樽，打量道：你们这一天天的都快赶上你娘我的手艺了，这拾荒仔还挺有前途。估计老爷子都没想到他这皇宫还暗藏了这么多宝贝。大宝见娘亲只拿了一个，暗中将自己的小盒子递了过去。那娘亲都给你。哎呀，我们大宝的小宝箱那一定有很多惊喜，都是大宝挖出来的，不好看。苏锦打开小盒子，只见里面都是些或是暗淡无光，或是残缺之物。大宝的宝贝哪能只是一般的东西吗？明觉却是目光定在了那个方方正正、顶部缺了一角的玉石之上。这应是某一朝代的玉章之物，虽是有破损，却不难看出底部浅浅印记，唯有君主可用。想来轩辕老爷子会知道这个东西的用途。苏锦也不管这是何价值，故作夸张地鼓起掌。哇哦，大宝真厉害！说着，他朝着四周眨了眨眼。他可是还记得白日里大宝委屈的小模样，这时候当然要补回来。对，没有大宝，怪宝都找不到呢。你要比我厉害一点点了。大宝讲这话听了个正着，笑得进牙不进眼，显然也是个喜欢听吹捧的仔呢。爹爹以后也很需要大宝帮忙呢。全家一番合力夸赞之下，大宝完全忘记了白天失落的小事，整个仔都飘忽了起来，直至睡梦中嘴角都是带着笑的。苏锦将孩子们哄去睡觉，这才悠闲地擦拭着头发。想到今天的事儿，随意道：想来宫里很快便能热闹起来了。你想引那人出手？明觉顺势接过，细细地帮他擦拭着。是啊，不想再等了，早点解决，这样也能早点升级吧。明觉看了他一眼，他知道他这般做可不是单纯的想帮轩辕老爷子排除隐患，应是另有原因。男人笑着摇了摇头，并不在意，也没多问。明觉心思一转，似是想到什么。宫里将要热闹了，想必宫外也是不差。是啊，都热闹着呢。那南宫家今日的热闹好不好看？苏锦半垂着眼，想也不想的便道：好看呀。苏锦迷迷糊糊的应了句：他刚才问啥？似是才发现自己说了什么，猛地睁开了眼，再无半点困意。苏锦慢慢抬起头，看向了身旁的男人。明觉也目光定定地望着他，深邃的眼眸泛着幽光。两人对视，谁也没有开口。没想到吧，他搁这儿等着呢。宿主，你终究是没躲过呀。苏锦现在已经没工夫理会这幸灾乐祸的系统，小声道：我说今天只是路过，你信吗？明觉淡然一笑，望着他也没说什么。我发誓我没看也没听，不信你看，我都准备了这东西。示范着塞进了耳朵里，上前抱住人，很是真诚地举起手，
绝不再犯。他仰起头，眨巴着眼，一副可怜巴巴的模样。明觉看着他塞进耳朵内的东西，眼中闪过一丝欣慰，故意没去看他，语气平淡道：若是七主大人以后想看，也不是不可以。苏锦快速摇了摇头，男人板正他，声音低沉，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诱惑，俯身轻语了几句。外面之人有我好看吗？不仅可以看，还可试试。苏锦佯装镇定，没有说话，却在心中大声叫道：系统下线。你在江南少见雪，我在京城无言语。又看一年风雪落满地，秋去冬来未有期，漫漫人间不见你，何时才能与你再相遇？可惜京城的雪，它落不到江南，那片片相思又有谁在看？我不是故意的，我不止三哥在里面。那个女人呢？趁他受伤之际和他儿子搞在了一起，这若是平日他会愤怒教训一顿，将人处置了便是，但无论如何也没想到这事儿竟闹到了人尽皆知的地步。老爷，连夫人还在院中跪着。说苏锦是如何进来的，可没有一人阻拦。父亲，苏锦她不是女儿邀请来的，她是从房顶出现的，对我南宫家很是熟悉。女儿有去吩咐人来，却不知为何迟迟不见人来。苏锦，这一切都是拜他所赐。想到前几日收到的信函，眼中的狠戾定了定，亲自交到陶家家主手中，不得有误。老爷放心。转身看向身后的管家，按计划行事。皇城中，我要那百味坊销声匿迹。朝堂他争论不过，但这商场是他南宫家的地盘，一道道吩咐下去，男人这才觉得心口的那股戾气消散了些许。然而没多久，一道经文却打得他措手不及，愣愣地定在了原地。混账东西，岂容你乱说！哎，老爷，奴才不敢。张管事、王管事已经在外等着呢。等什么等？让他们给我滚进来！老爷，我们南宫家在外边的几条商路都被人截胡了，原先同我们合作的都避而不见。老爷，您快想想办法呀！我们这货送不出去，可就要砸手里了。这可如何是好啊？都给我闭嘴！何人所为？老爷，还未查明，我等是刚被拦截而回。废什么话？还不滚去查！所有的事儿都赶到了一起，像是有人特意同他南宫家作对一般。作对？忽然间，他想到一个人，苏锦，心中存了疑，对着下人吩咐了几句。南宫前扶着酸痛的身子，按了按眉心，这才重重地坐了下去。陛下病重垂危，我心甚痛，但国不可一日无君，所以趁着陛下还能再坚持，就10日后改立新君。诸位没意见吧？大元太子妃，你放肆！陛下还在，你如何敢说出这等话？我就是这么说了，你又能奈我何？原来你一开始便打的这等主意，另立新君，陛下还未，你如何敢？我这不是跟你们学的吗？诸位莫不是忘记了，在最初是你们自个儿嘴上叫着另立新君，怎么我说出来就不行了？还是说诸位有更满意的人选，说出来嘛，大家讨论讨论啊。他这一番话瞬间堵得一众人心头梗塞，纵使心思各异，也无人挑破。没那个胆子就少废话，我不是投你们商量，而是通知10日后，记住了。他也不管这些人面色如何，大笑离去。野心不小，豺狼虎豹也不过如此了。
暗处的波涛来势汹汹，然而却丝毫影响不了崽崽们的兴致。小家伙们收拾好了小背包，熟门熟路，迈着小短腿儿，欢快地朝着正殿冲去，小腿窜得飞快，四处洋溢着孩子的笑声。但在靠近殿前，却立即停下了脚步，理了理自己的小衣衫，规规矩矩地跟在威宁将军身后走了进去。来到床榻旁，3个孩子如往常那般，先是认真的问好：“先生好，我们又来看你了。”随即开始了每日的教学。今日我们来说第2回目牛二蛙的故事。小时候的牛二蛙很淘气，为了躲懒，学邻村的孩子装病一睡不起，可吓坏了他的娘亲，最后被拖回家打屁股了，可惨了。二宝停顿了片刻，大眼睛悄咪咪朝着床上看了一眼，表情带着些小严肃：“先生，你要好好听，不要走神。”老爷子听没听无人可知，孩子们还是有模有样的读了下去。二宝念了许久，小小的缓了口气儿，这才郑重地将书册交给了大宝，让他继续念，犹如给学生上课般。3个孩子轮流当起了老师，一板一眼地传授起了知识，直到结束了每天的授课，这才收拾起自己的小东西，准备离去。先生，你乖，明天我们再来教你呀。说完，3个崽崽也不多留，迈着小短腿儿，意气风发地朝外走去。哎呀，乖宝忘记了很重要的事，你们在这里等我一下。小步子一转，噔噔噔冲到床榻前，小手一翻，闭上眼睛，开始念起了什么。轩辕父意识渐渐归拢之际，只觉耳边嗡嗡嗡的，昏沉的头脑犹如被人敲打着一般，令人烦不胜烦。眼睑微微抬起，一丝白光袭来，带着阵阵眩晕。轩辕父眉头紧皱，快速合上了眼，适应片刻，又再次缓缓睁开。只见一个女娃娃闭着双目，嘴里念念有词说个不停，却未听清一句。轩辕父脑中闪过一些片段，黑沉的眼眸紧紧盯着乖宝，也不出声。就在此时，乖宝施法完毕。他现在虽然不厉害，但是爹爹说过，再小的能力若是长期坚持，也会变得很厉害的。他每天施法一点点，先生一定会好起来的。乖宝自信满满的睁开眼，瞬间与一道幽暗的眸光对上。乖宝揉了揉眼睛，不敢置信的张大嘴，确定没有错，惊喜的跳了起来。殿外的威宁将军走了进来，来人激动的想上前行礼，哪知话音刚起，便见榻上之人眉头一拧，缓缓闭上了双目。再睁开时，眼中已是再无半点暗色。轩辕纯嗓音带着沙哑道：“可有事？回陛下，一切如常，密旨已宣，大元太子妃安排10日后。”威宁语速极快地简单交代了一番：“你们下去吧，配合肃谨便是，别担心，不是。”短短几个字，已是用尽全力。话语还未尽，眼神却倏地转变，像是换了个人一般，带着说不清的暗沉之色。他一动不动盯着面前的3个孩子。二宝歪了歪头，看着先生，眼中有些疑惑，小眉毛拧得紧紧的。我们可担心了，先生你不乖。对，大宝多瘦了，可想你了。乖宝见他不再开口，抓起先生的手，暗中朝他眨了眨眼。先生，你要替乖宝保密哦，乖宝以后再给你施法呀。轩辕父看着这个趴在身前还抓着他的手胡言乱语的女娃娃，紧皱的眉宇更显锋锐。然而自信满满的乖宝丝毫没有多想，自顾自地拉着他的手，悄悄盖了个章：“以后我会保护你的，我法术可厉害了。”轩辕父面色复杂地看了他一眼，却也没有收回手，另一只手费力地掀开被角，准备起身。哎呀，不用掀了。乖宝说着话，还不忘给他重新盖上了被子。轩辕父额角跳动，说的是鞋吗？说的是鞋呀！他又起了，他想穿鞋。轩辕父狠狠闭了闭眼，意识一沉，再次陷入了黑暗中。3个崽子见此，小声地叫了几声，却不见人醒来，对视一眼，有些失落。苏锦来接孩子时，也是听闻了此事，越发确定老爷子是转好了。娘亲，先生有些奇怪。听二宝说完这话，
但苏锦却知道这是老爷子的2种人格在交替转换。这般短的时间，人格转换几次，他不知这是好是坏。但既然人醒了，也算是极好的消息了。其余的也只能等老爷子清醒之后再问了。太子妃，今日百味坊采买之际，无一家愿意出货，仅剩的库存怕是难以维持多久。来大梁时日尚短，庄子上种植之物还未成熟。苏锦头也未抬，神情更是毫不在意。被人找事儿什么的，是他最喜欢的事儿了。既然人家已经出手了，那还等什么？给他收个尾巴。是。明日多安排些人，随我去要债，以钱压我。但愿整个南宫家能赔得起。隔日一早，苏锦意气风发地打理好自己，一个转身堵在了门前，朝着男人眨了眨眼，炫耀道：走，带你去看看我将要得手的地盘。明觉无奈一笑，也没问，随他走。我南宫前在此有礼了，这次请诸位前来，便是有要事相求。4大家族向来齐心协力，共同进退，在此后言请各位助我南宫家一臂之力。那大元，哈哈哈哈，好说好说，你需要多少尽管开口，我老钱别的也帮不上忙，只能出些银钱表表心意。钱家主还是这般爽快，但今日之事与银子无关，自然也不会让诸位白帮忙。大麒麟家的那条商线，便是在下的诚意，事成之后自当拱手送上。可我怎么听说南宫家几条商路都出了问题？莫不是夏某人听差了？诸位莫要听那一时传言，这商线是我南宫家几代打下来的基石，又岂是他人几句话便能拿走的？不管是何人拿去，吃了的终究是要吐出来。我南宫家这些年也不是白混的。南宫兄，你的为人我自是清楚，如此把陶家，就舍命陪君子，你尽管开口便是。想来夏兄前兄也定不会坐视不理。乾坤夏风对视一眼，也不再说话。陶兄仗义，我4大世家是该如此相互帮扶。各位也是听闻了那大元太子妃所行之事，我南宫家便是受害者之一，指望诸位助我一臂之力，给此女做下一局。他像是铁了心，将这3人绑在自己船上，一番利诱，将计划大致说了一遍。此刻4人正畅谈着事成之后如何分配之事。然而就在此时，几个下人慌乱地跑了进来，丝毫没有顾及有人在场。老爷，府外面来了好多人，将整个南宫家都围了起来。别说是他，另外3位世家之主也是神情一怔，何人会如此大胆？3人连连催促。南宫兄，你快去看看。南宫前气息一沉，面带狠色，一拂袖摆，大步离去。身后那几人眼中却都带着些欣慰，一副想看戏的模样，悠闲地跟了上去。南宫前带着下人赶到时，见到的便是一群身板直挺、手持佩刀之人，将府门外围了个严严实实。而南宫家的护卫虽是挡在前方，但人数上就岔开了一大截儿，气势弱了很多。然而侍卫只是堵着，却不开言。不管这群人如何叫嚣，回应的皆是那冷冰冰的目光。而制造这一切的正主，此刻还在车架上悠闲地下着棋。明觉暗暗放水，苏锦装作不知，直到系统提醒他人都到了，苏锦这才假装谦虚道：哎呀，真是不好意思，我又赢了。今晚我要听大灰狼吃小白兔的故事。他朝着人眨了眨眼，语态俨然，却满含暗示。明觉别开脸，眼中的笑意一闪而过，却也轻轻应了一声。苏锦满意了，志得意满地拉着人下了车架，气势十足地朝着南宫家而去。苏锦，你还敢来？谁呀你？别乱给自己加戏，一边去！转向眼神仿佛想要吃人一般的南宫前亲切道：南宫大人今日在家呢。哟，身后这几位这是在商量大事呢，那还真是不好意思打扰了。我南宫家不欢迎你，带着你的人离开。你欢不欢迎不重要，我难不成不会自己进去吗？你……南宫前说着便想冲上前，陶顺做事老好人，上前拦住，打了圆场。哈哈，
见过大元太子、太子妃。陶某此次应邀前来做客，哪知还能遇上2位贵人呢？有什么话咱们坐下来好好说。南宫兄并无恶意，太子妃想来也不是有意伤他啊。各退一步，勿再伤了和气嘛。明觉眼眸微抬，朝他看了一眼。苏锦还没说话，朝着萧管家方向手一伸，萧管家反应极快，踏步上前，无需多话，直接将厚厚一沓册子交到了苏锦手中。我啊，今日可不是来看你这张老脸的，瞧见没？我是来要债的，欠债还钱，天经地义。你休要胡言，我南宫家如何会欠你钱？无理取闹也要有个限度。行了，别气了，现在就这样，待会儿你还不得死过去？他也懒得再费口舌，一把将册子抛了过去。睁大眼睛看清楚，上面那些货主都是谁？南宫前见他眼中带着嘲讽，不知为何心中倏然一紧。一定是我想多了。苏锦百无聊赖，转向明觉，乖，等会儿带你进去，看中什么就拿。不过想来这家也没什么好东西，那等赤色暖玉都当宝贝的，也不知这世家的名号是不是乞讨来的。是，现在的世家呀，实力参差不齐，在外风光无限，内里多是强撑荣光罢了。例如，明觉淡淡扫了一眼，看似谁也没说，却是令在场之人神色都变了又变。苏锦似是认同的点了点头，看着南宫前面色越来越难堪，难得心善了一会儿。你慢慢看，等你便是。话音刚落，萧管家一个隔空意会，转身片刻功夫，刷刷几下，带着手下不知从哪里搬来了桌椅，动作相当麻利。管家躬身退至一旁，苏锦神情自然地同明觉坐下，这一方悠闲，南宫前却是盯着手中的东西，冷汗直流。不是真的，他哪来的钱可以买下这般多的产业？还有这墨石矿山、揽月商行，如何都会在他手上？他想到前段时日揽月商行找到他定下的合作，比欠款。他现今如何会不明白，这是给自己下的套，堵住了他所有的商路。好歹毒的心思。见他面色不对，周围渐渐围聚了过来，几个世家之主都探出头，想要一探究竟。不多时，面色一个比一个怪异。陶家主盯着这一份账目册，下意识朝着苏锦看去，岂料像是在等着他一般。明觉凌厉的目光不闪不避，将他看了个正着。怎么，你怀疑他？啊，查查便知。苏锦也没多问，暗自将人记下了。苏锦，好歹毒的心！气怒交加，加之伤势未愈，南宫前终是忍不住身体摇晃了几下，靠着下人身旁捂住了心口。哎，老爷，你怎么样？大元太子妃，得饶人处且饶人呐。南宫家固然有错，又何至于？前兄就是过于冲动罢了，他没有坏心的。苏锦听了这话，端起热茶，一个按劲儿，手中的茶盏连带着滚烫的热水砸了出去。陶顺眼神一厉，下意识想要躲开，心思电转，却又生生地忍了下来。四周都被这突如其来的变故吓得不轻。大元太子妃，你这是何意？我陶某人可不曾得罪于你。我看你方才说了那般多的话，想必定是口渴了。怎么送你盏茶水你接不住，还怪我喽？老狐狸深藏不露啊！他夫郎的感觉没有错，这人不仅有问题，还是大问题，心思深沉，武艺还不低。好了，前戏就到这里吧，该看的都看了，还有那些个欠款你也抵赖不得，这是你同揽月商行签下的，真是不好意思，现在这商行归我，如今我来要债，有何不对？苏锦，做局害我！哎呀，这人呐就是奇怪，只许你害别人，但凡有人反击，那就是心思歹毒，礼尚往来，不应就是如此吗？说完，苏锦也不再理会，走，带你去看看我未来的地盘。给我搬，但凡值钱的都带走。南宫家一众人何曾见过这种阵仗，目光都带着些惶恐。大元太子殿下，您身为储君，定是有为一国之君的胸怀。太子妃如此行事，您真的不顾及名声，要任其妄为？明觉仿若未闻，丝毫不在乎他说什么，安静地向着苏锦身后侧了侧。哼，你还敢告状？看把你厉害的！
来啊，去那处院落，靠近西侧小书房内有一堵书架杂楷，我掐指一算，里面有宝。南宫乾现在也顾不得想他为何知道，大叫道：“住手！停下来！给我拦住他们！太子妃，给我些时日，钱我会还，你给我些时日。”他抖着手不断地重复着，终是软了下来。你到底要怎么样？我南宫家虽是与你有过节，但你也并未吃亏不是？这些银子虽是你坑，南宫乾忍了忍，改口道：“是我贪心欠下的，但我南宫家也不是还不起，只是近来出了些事儿，给我些时日。”你觉得我缺银子吗？你难道现在还看不出来？他状似摇了摇头，带着几分怜悯。我呀，就是单纯的想修理你，这么简单的道理都看不清。苏锦，你非要鱼死网破。你也死不死我不知道，但我这网他是破不了。说来你也是可怜，至今还没弄清楚状况。上次被打的怕不是身子，是脑子吧？话语未平，他踏步上前，眼中带着寒光，厉声道：“你出手对付我时，有想过同我商量一下吗？那又凭什么要我对你网开一面？南宫大人拿圣人的德性苛求别人，拿贱人的标准要求自己，你这双标的玩意儿很溜啊！”太子妃已经都收拾出来了，一个不少。人多就是好，行动快得不可思议。东西放下，银钱我现在就给，放下。这些密室内的东西可是他们南宫家几代积累下的宝物，进了我的口袋还妄想要回去，做梦呢！今日我把话放在这儿，欠钱还钱，天经地义。这些东西我定是要带走的，谁来了也没用。苏锦冷笑一声，指着南宫乾，语气带着些嘲讽：“说起这一招啊，我可是跟你南宫晴学的。这皇城有多少货商被你设计陷害，赔尽家财，抄家这一套你玩得很顺啊。如今风水轮流转，我技高一筹，学你所为，在此要多谢南宫大人赐教了，此法甚好。”不顾身后之人面色如何灰白，拉起名爵便走。南宫乾也不再叫了，跌坐在地。他目光怔愣地看着一箱箱东西抬离府内，连日的打击加之伤势未愈，他终是忍不住一口血咳了出来，倒了下去。先生你乖，学习要认真，不可偷懒。小手快速地翻了翻，学会了吗？乖宝见他沉默不语，学着爹爹平日鼓励自己的模样，拍了拍他的手。没关系，慢慢学，乖宝不会嫌弃你的。他一定要教会先生，以后他就能不生病了。轩辕父眼睛一动不动地盯着自己的手，额角跳了跳。回去。先生，你会了，真的？那你多给我看看呀。他开心地转了一圈，两手攥紧抱在胸前，看着榻上之人，目光带着鼓励。轩辕父狠狠地闭上了双眼，拧着眉沉默半晌，第一次主动将身体让了出来。大宝二宝在不远不近的座椅上乖乖地等着妹妹，时不时伸头瞅一眼，却没有上前。大宝坐在高高的椅子上晃荡着小腿儿，像是找到什么好玩的，自顾自玩得起劲儿。二宝则是想到先生近来的变化，小眉毛一拧，眼中带着疑惑，有些不放心，悄悄离开椅子，弓着身子往一侧倾斜，耳朵竖起，企图听见什么。大宝见他如此，也悄悄凑了过来，两个小脑袋瞬间挤在了一起，却只见妹妹开心地转了几圈，更加好奇妹妹在说什么。苏锦到来时，第一眼见到的就是两个小家伙圆滚滚的小屁股，贼兮兮地伸着头。他想也不想，上前就是一拍。崽崽们立即身子一正，慌乱地坐回椅子上。见到是娘亲，这才小小的松了口气。乖宝噔噔噔跑了过来，开心道：“娘亲，先生好厉害，他学会了。”苏锦秒懂。老爷子感觉如何？乖，您快点好起来，否则大梁这朝堂估计留不下多少人了。随你。他像是毫不关心苏锦如何折腾，不曾过问一句。那我就不客气啦，很快就收网了。此时捞条大鱼宰了，给您去晦气。苏锦不紧不慢将自己的计划一一道来。老爷子上下磕了磕眼，似在点头般，很是敷衍。而后就没再看他，目光努力向他身后探去，却什么也没见着，眼神不悦地朝他移了移，未说一句，但那意思很明显，让他移开，挡住崽崽了。
苏锦心情复杂地侧了侧身，崽崽们顺势凑上前。轩辕纯看向3个孩子，眉眼都揉了几分。先生，你有听见我们每天说的话吗？哦，先生，大宝也有教你读书啊，你没有听见没关系，我再给你念念。小胖仔说着话，动作迅速地掏出之前背下的小册子，晃着脑袋读得一本正经。先生，你要认真听呀。轩辕纯跟着点了点头，如此这般，他还不忘时不时跟着乖宝翻一翻手。他也不问原因，不说话，却每个孩子都能顾及到，耐心十足。苏锦坐在不远处，眼神呆滞，望着这一派和乐之象。或许他不应该在这里，耸耸肩，果断离去。哼，我也是有人疼的。当苏锦推开房门，男人低沉的嗓音传了过来：孩子们呢？怎么这般早便回了？苏锦抱人的手顿了顿，抬头瞥了一眼，语气状似无意。孩子不在，失望了？明觉敏锐的察觉不对，将人揽住，轻声道：怎么了？身为一家之主的苏锦，怎么能说刚才自己输给了崽崽这么幼稚的话？果断转移话题：心冷，需要暖。明觉做事将人抱紧，眸色一深，嗓音暗哑道：如何暖？你说。苏锦立意之际，却猛地被人打断，相视一眼都带着些不悦。苏锦忍着火气安抚了男人：乖，等我回来继续。再转身时，温柔不在，气势匆匆地走了出去。何事？太子妃，穆家、姚家之女都在宫门外候着呢，言道要来还债。苏锦愣了一下，这才记起这是去南宫家看戏，那些女子按下的欠条。带他们进来吧。见过大元太子妃。不是来还钱的吗？愣着干嘛？净耽误事儿。对，太子妃，你看看，数目绝对不少。太子妃，这是我的，也只多不少。这是我的。昨日南宫家那事儿可是震惊了整个皇城，一想到他们还欠着苏锦的债务，一个个吓得夜不能寐，恨不得当晚便将银子送来。太子妃，请您务必快收下。对，看看少了没。他也没废话，看了一眼，假装去取东西，实则从系统那里拿出被他抛到角落里的一叠东西。还有事吗？没事就走吧，赶紧的。没有。太子妃，云兰不知事情始末，上次之事误会了您，不知能否给云兰一个赎罪的机会？行了，原谅，你多回去吧。啊，最近天气转凉了，不回家暖被窝，还来耽误我。一个个都是单身狗，但我不是啊，真是没眼力见。小女听闻太子妃家中3个孩子甚是聪慧，小女资质平平，唯独这一手绣活能拿得出手，还望太子妃不弃。苏锦挑眉看了一眼，既没有说话，也没有接过来查看，远远看去确实讨喜。若是3个孩子见了，不说旁人，乖宝定会第一眼便会喜欢那只老虎。这3个像是完全迎合他家孩子的喜好般，怎会这么巧？不用吩咐，系统早已将面前之物一一排查，并未有任何异样。这看着倒是精巧，想来费了不少心思吧？小女从小便爱这些小物件，每晚抱着才能入睡，太子妃不嫌弃便好。这可是父亲建议他送的，本是想着会不会太过寒酸，还是父亲劝他心意最是重要，这才下了决心。不知你是哪位府上的千金，届时也好感谢一番。小女乃是陶家女，父名陶顺。好了，也无需问了，这是苏锦的头号嫌疑人。东西留下，都回吧。一众女子如释重负，陶云兰也弯了弯眼角，告辞离去。苏锦看也没看，待人走远，手一挥，几名暗卫俯身上前，将他们给我弄下去，尽量不要碰触，远离皇宫，好好查验。不论如何拆了也好，我要知道这东西有什么用，找寻几位太医协同。苏锦心思越陷越深，思绪快速转动，
想着可能出现的问题。明觉到来时，人还陷在自己的想法中，他也没打扰，静静地陪着。上次的那人今日令其女儿送来了几个东西，我派人探了，此人确实会武，截获一封密函，看似好友间的慰问，但其尾字皆有他意，最后更是附上了一句未尽之言，便戛然而止，再无下文，应是暗语。看来多半是他了，即使不是他，也应是重要之人，盯着吧。其他的他并不打算再做，免得打草惊蛇。若是将人吓跑了，之前那些布置岂不是白费了？他还要靠这人生最后一集呢。微服给你准备的披肩为何不穿呢？父亲，我不冷。东西送出去了吗？父亲，你说的太对了，只要女儿诚心道歉，再送上代表心意之物，她肯定不会拒绝啊！话还没说完，陶顺不似方才的慈眉善目，一个激动，紧紧抓住他的手臂道：“他收下了，可有说些什么？”父亲，你怎么了？放手！云兰，你还未告诉为父，太子妃收下了，可有说些什么？太子妃很喜欢女儿送的东西，夸赞了女儿，都收下了，并没有说其他的。好，喜欢就好，真是父亲的好女儿啊！陶顺心中大喜，也顾不得身后的女儿，连连朝着书房前去。陶顺来到书房，再也无需掩饰，大笑几声。他还当苏锦不会收下，只当是碰碰运气，谁知还有这般惊喜，真是犹如天助。果然那人说的没错，他是天生的帝王命，定会一帆风顺。启禀太子、太子妃，当务属下试过百种方法，却无处得知其用途，看似如正常的精美绣物一般，内里也未验出毒物，无法。属下斗胆取其一，将其火烧之后，这才发现了一些气味难忍，不似锦吞了残灰。说罢，双手托着一物捧至前方。苏锦下意识拦住明觉，自己身子一轻，无需靠近，便能将此物看得一清二楚。他虽不知这是何东西，但是这气味他熟啊。那大于国师府内种的一棵棵古怪的树，燃烧后就是这个味儿。若不是确定那国师死的不能再死，他还当人又出现了呢。他当时毁掉了那般多的树，难不成其他地方还有人种？道长曾在大齐边境出现过，我会再派人去寻。为何他想什么，这男人都知道？你先下去吧，那些东西全都烧毁处理了。是。待人一走，他一个侧身，猛地凑到明觉身前，将男人下巴挑起，说：“你是不是会读心术？”读心术？放心，这里没有别人，我不告诉其他人。他猛地一拍脑门，像是想到什么。嘘，是不是不能说出来？那你就眨眨眼。他一个重生的，有个金手指不是再正常不过吗？他之前怎么没想到？明觉瞳孔逐渐增大，盯着苏锦一动不动，眼睛都不敢眨一下。明觉直到眼睛酸涩，这才无奈地闭上双眸。他常常因他脑中那些天马行空的想法感到哭笑不得。苏锦见他双目紧闭，上前戳了戳。他这是为了不眨眼吗？见人如此，也不再逗他，在男人如玉的面容轻啄了一口。好啦，知道你没有，怎么还怕我失望啊？睁开吧。明觉仿若未闻，动也不动，仍旧像是睡美男般合着双眸。苏锦叹了口气，一副拿他没办法的样子，上前按住，就是几个么么哒。明觉这才悠悠转醒。苏锦当下就认定了，这男人呐，就是被宠坏了。终是到了苏锦在朝堂上定下的储君登位之日，虽是不敢不来，但都是一副绝不认同的架势，等在了议事殿。今日我等就这么看着大梁易主，那你想怎样？如今连掌管兵权的威宁将军都不再出面，他手中又有陛下的密旨和禁卫军的令牌，我们如何反抗？唉，下官现在唯一期盼的是陛下身上能有奇迹出现，愿我大梁能安然度过劫难。
比起脾气反复无常、手腕强硬的陛下，那总是满脸笑意却杀人不见血的大元太子妃才更为可怕。没有对比，不知珍惜。太傅为何没来呀？太傅病了。可恶！太傅那等修养都被太子妃气病了，真是……唉，未能护住陛下，保住大梁，是为人臣子的无能。过了今日，我大梁便可能成为大元的附属，更是那妖女的天下。若是今日能有贤能之士站出来，于某定当配合。于某之愿，唯我大梁不依附于他国之下，仅此而已。哼，好一个定当配合！原来是在打这主意，将谋逆说得这般义正言辞的，我倒要看看，今日是何人站出来，于峰又是在为何人做铺垫。这边一切准备就绪，他今日特意让工人给他画了一个霸气的妆容，那种一眼看去就贼坏的妆容，势必要将这反派进行到底，等着正义的主角出手对付他。明觉不知他是何意，忍着嘴角的笑别开了脸。你为什么不看我？明觉一听这话，很是乖觉地直视了过来，深邃的眼眸满含深情。男人，你果然是看中了我的内在美。小样，眼光还挺高。外在也美呀，哪有？明觉眉眼带笑，做事受力不住，虚弱的咳嗽一声，身子向后倒去。苏锦心中一紧，赶紧踏步上前，一个回手掏，将人腰部搂住，身子带了回来。他平日很注意力气，应该没伤到才是。疼吗？语带怜惜，心疼地揉了好一会儿，想着日后定要好好收着点力气，这才抬起头看去，却只见男人半眯着眼，很是享受，哪还有方才难受的模样？不可如此胡闹，今日还要办大事呢，乖。我说差不多就行了，男人啊，只会影响你出道的速度，赶紧的放下他。说完，他还暗搓搓瞪了一眼明觉，一天天就会迷惑宿主，哼！哎，急什么？总要给他们溜进皇宫的机会呀。他将整个皇宫的守卫都做了安排，必定让那群人体会什么叫做宾至如归。皇宫最后一道防线就靠你守卫了，一切小心。苏锦没有回他，将人抱住，附在耳畔轻言几句，又快速放开，这才转身离去。好了，人都到了，仪式开始吧，咱们就一切从简，意思意思。反正过了今日，你们都要听我的。是听我家仔仔的。大元太子妃，我朝陛下定下的储君是你的3个孩子，却不是你，为何只你一人前来？储君何在？有没有点眼力劲儿啊？我都这身打扮了，你还看不出来啊？你是何意？岂容你在此胡闹？不见储君，你莫不是……对，就是你想的那样。孩子只是我用来做掩护的，没想到吧？系统学着他的模样，也跟着掐起了腰。要多猖狂有多猖狂，学的简直一模一样。今日便是我登位之日，来人宣诏。下方一片哗然，禁卫军早已得了吩咐，此刻见人想要闹事，上前一步，一道寒光闪现，长剑便架在了脖颈处，只需分毫便能将人血溅当场。躁动的朝臣们默默收回踏出的脚，往后退了退，一副愤慨之相，却无人再敢上前。于峰也没了方才口若悬河鼓动他人之色，此刻安静的出奇，只是目光却不时地朝着殿外看去，像是在等待着什么。苏锦也穿过众人，眼神瞬间锁定了他。
带着一丝期盼。工人准备完毕，眼看就要宣召，苏锦怒其不争地朝着殿外瞅了一眼，真慢，造个反都磨磨唧唧的啊！宿主来了，大梁将是我的了，谁来也阻止不了。3、2、1，到你了，打脸的时刻到了。慢着！一男子带着人踏步而来，气势十足，眼中带着坚定的神色。大元太子妃，这是大梁，你想做女帝，只能是妄想。国之灾难，匹夫有责，陶顺定不会让你如愿。陶顺，你为何在此？哈，陶某人听闻宫中巨变，特请来友人相助。陶某虽是一介商贾，但祖上也是深受皇家赞誉的有功之臣，作为其后辈，如何能坐视不理啊？于某素来听闻陶家主大义，临危之际前来救驾，免我大梁附庸他国之下，此为义举。想来百姓也会理解，请受于某一拜。于大人言重，受不得。国之难，陶某定当义不容辞啊！两人一番往来，唯有2位官员上前附和，其余皆是静默不言。这般情况如何不明白？披着救国外衣下的谋逆罢了。哼，陶家主，你可真是让本官大开眼界呀！你说他说那么多累不累？什么时候能想到我啊？我是不是太没牌面了？他这个呀，就是有当有立的典型，多好的教材呀！也是，人生的尽头总要尽情抒发一下嘛，不然怕是没机会了。眼睛一会儿看看这边，一会儿瞧瞧那边，一群人来来回回就那几句装腔作势的话。哎，我说你们在这儿你一句我一句的，烦不烦呢？能不能心平气和的坐下来砍对方几刀啊？一点也不会解决问题。陶顺面色一正，视线向他扫来。行了啊，别唧唧歪歪的一堆废话，操个反还整得像英勇就义一般，又当又立，你装给谁看呢？你自己瞅瞅，在座哪个不是心知肚明啊？就你那几个狗腿子配合你，还真把自己当大英雄了。苏锦，牙尖嘴利也终是要付出代价的。来，跟我学学，大喝一声我要造反，我还能敬你是条汉子。陶顺朝着于峰看了一眼，于峰上前一步。大元太子妃，你休得再胡言！陶家主此番不管为何，都是在救大梁于水火，至少比落入你之手要强。诸位，然而话音未落，声音却戛然而止。只见他胸口赫然插着一把飞刀。瞧我这手呀，他听不得狗吠，一个没忍住。你看，你这个主人也真是的，让狗腿子帮你出声算怎么回事啊？大家都是要造反的人，能不能有点牌面？来，有什么话自己跟我说。将他给我拿下！他也不再多话，退至一旁，身后之人听令冲了上去。苏锦身前的禁卫军反应迅速，立即挡身上前，拔刀相向。这就对了，不服就干，来呀，都动起来！兵戎相见，两方人马显然要打起来的架势。被挤在中间的朝臣们左右看了看，已是无路可退。陶顺、苏锦一人占据一方，多数人已是上下哆嗦，吓得说不出话来。丞相想也没想，朝着苏锦那方走去，行了一礼，寻求庇护。有眼亮的赶紧跟在丞相身后，但更多的是左右摇摆不定之人。他们谁也不想选呢，这与赌生死有何区别？生死瞬间，一分挣扎，一扭头，全冲向了一方。陶顺眼中的傲然，在见到这些人一个个走向苏锦之时，一点点龟裂。这比苏锦方才骂他还要令他愤怒。好，既然都想去死，定成全你们。苏锦却甚是嫌弃，去，一边待着去，别过来碍事啊。许大人，你怎么也过来了？我记得你最是痛恨的太子妃，我还当你会选择。哼，大丈夫能屈能伸，这点面子算得了何？命都要没了，谁还在乎那些？也不知为何，两相对比，他竟会毫不犹豫地选择了女魔头苏锦。不管这女人举止如何嚣张，但毋庸置疑，在她身后感觉很安全呢。苏锦却不知什么地方抽出一把大刀，扛在了身上。我来了。太子妃，你还是留下比较好。那个禁军武艺高强，非其他士兵可以比拟，不用担心。对，给我待着去！今日谁打扰我，我跟他急。说罢，也不再理会这群人，跨步冲了出去。整个大殿瞬间变成了战场。很快，战局扩充至了外部，兵器交融之声荡荡作响。
皇宫陷入了混战，苏锦一方看似被动防守，却未见一丝起色。陶顺眼里的阴霾越来越深，但不论如何，这一次他只能成功。既然一切皆因这个女人而起，那就别怪我不客气，全力击杀苏锦。苏锦抽空向他看了一眼，差点没把他乐坏了，朝着陶顺方向抱了抱拳。谢了。这种热心肠的好人不多见了。宿主，别乐了，省点劲儿，一大波飓风即将袭来。陶顺心中的怒火更甚，他死忍住了想要亲自动手的冲动，告诫自己不能心急，已是这般关头，绝不能有一丝差错。明觉自苏锦离去，便带着孩子来到老爷子身旁，哪怕早已知晓无需自己出手，也按照苏锦的吩咐，安静地守在了最后一道防线上。轩辕父望着明明不到时辰却突然来此的孩子们，起身活动的身子瞬间僵了僵。轩辕纯那蠢货明明身体恢复的不错，硬是装成虚弱，还不让他暴露半分。先生，你会走路啦？轩辕父没有说话，淡淡的点了点头。崽子们全都拥了上来，围着先生就是一顿夸奖。先生你好厉害呀，可棒了呢！轩辕父本是想将手背在身后，却被人猛地拉住，脸黑的抽了抽，愣是没抽动。只见那唯一的女娃娃弯着眼角，紧紧地拉着他。轩辕父额角跳了跳，立即将视线转向了明觉道：怎么这个时候过来？得我家太子妃吩咐，前来守着皇宫最后一道防线。轩辕父拧了拧眉心，这才想起苏锦曾同他说过的事儿，他当时也没放在心上，左右不过是些找死之人罢了，还不值得他记挂。他看着挂在他身上的小胖崽儿，还有一直悄摸摸打量他的二宝，他又试图抽了抽手，果断咬牙道：既然人都打进宫了，那还等什么？朕要亲自去看上一看，现在就走。崽子们听闻这话，也知先生要出门了，乖乖地放开了手，移到了一旁。轩辕父朝着乖宝瞥了一眼，果断离去，脚步越走越快。明觉注视着他离开，却没有半点跟去的意思。他说过，要让他留在最后一道防线，就绝不会食言。而他们的最后一道防线，唯有孩子。系统从最开始的兴奋也开始麻木了，一点点的等待着那最后一刻的来临。这不可能，这不可能！信号不知发出了多少道，为何一人未见？我的人呢？怎么陶家主还在等人呢？瞧我这记性，我是不是忘了告诉你了？你的人马啊，我好心派人帮你收留了，就在你进宫后，宫门关上的那一刻。惊喜吗？苏锦，当我会信吗？今日我未成事，你也休想好过。皇城外早已被大军包围。你说那什么临江驻地的太守啊，那人我熟，来啊，让他见见家人。临江太守，这可是威宁将军亲自前去擒拿的人，当天便处死了。你亦知晓？你说什么事儿啊？是你刺杀太傅之事入宫行刺，还是谋逆之事？为何现在才动手？苏锦转了转手腕，没有回话，冷笑一声，隐身上前。你杀不得我，我若死，那3个孩子也定然活不成，都要给我陪葬。找死！老爷子怎么会来？他不是懒得理会吗？轩辕父竟然醒来了，他不是气息微弱，命不久矣吗？为何一切都不对，全都错了？不，那人道术高强，怎么会说错呢？他是有帝王命的，不会有错呀。不可能！那人是谁？陛下！一群人眼中闪着光，朝着轩辕父扑了过来，扑通一声，全部跪倒在地。叫什么叫？滚！哎，臣这就滚！陛下莫气，保重身体啊！陛下，此人乃皇城4大世家陶家家主陶顺，其父陶群，您是见过的。朕管他什么出身，给我拿下，凌迟处死！想到他刚才说的让3个孩子陪葬的言论，转口道：等等，生前仔细盘问，将陶家给我查清楚，凡只有接触过的，全都给我抓起来。是。苏锦，陶某人入了你的局，此番败北无话可说。但你知螳螂捕蝉，黄雀在后，你费尽心机做这一切，终是无用的。轩辕父毫不费力，便将你我2人一网打尽。你也逃不了。苏锦看着已经陷入癫狂之人，趁他仰头长啸之际，想也不想，上前便是一刀。陶顺脚下一转，
身手极快地拉过一旁的手下，挡了过去。你倒是狠心呐！那3个孩子怕是不知自己有这般狠毒的母亲吧？苏锦丝毫不想跟他废话，转手再次袭来。陶顺身前仅剩的护持之人皆是死士，这会儿全都迎了上去。将陶家给我处理了，日后这般事直接弄死。他看了眼莫名兴奋的苏锦，也没再管，大步朝着正殿走去，徒留威宁在此等着善后。你真不在乎那3个孩子的生死吗？其实你自己心中明白，我能知道你的事，又怎么会留下你女儿送来的东西？垂死挣扎又有何用？现在可没人救你了。既如此，那……陶顺眼中闪过一丝决绝，秀摆下的手缩了缩，却也没有露出痕迹。他一动不动，似是在等着苏锦上前。毕竟按照这个女人之前的行径，定会亲自出手解决她。他在等。既然我活不了，苏锦又凭什么活着？要死也要拉他垫背。苏锦目光一动，像是无所觉，笑着盯着插在地上的刀柄，丝毫没有再拿起的意思。他冲着陶顺挑了挑眉，似是嘲弄般，猛地高喝一声道：“动手！”刷刷几声，四下窜出一群人，不等人反应，数张类似渔网之物四面围击，朝着陶顺袭来。陶顺捏着手中的东西，面色大惊，就连守在一旁负责善后的威宁都傻眼了。这……苏锦笑而不语，歪着头远远看着。他们依照苏锦的吩咐，速战速决，绝不靠近此人。手下不松，步伐交错，几个方位转换，网中之人便已经被裹成了粽子，不费吹灰之力便将人拿下了。苏锦，叫就知道叫，就算你现在叫爹，我也不会放了你。将他给我弄晕，拖下去搜身，审讯流程都过一遍，我要知道他与何人接触过。是。威宁面色复杂地走上前。太子妃，剩下之事陛下已是吩咐，本将军来就好。那就有劳威宁将军了啊！宫中前门还有些叛军，威宁将军拿下后请通知我，我想与他们切磋一番。也不知为何，明明积分够了，却迟迟不见升级提示，难道还要再多些分？就这，他还要再来，这是什么大魔头？上瘾了？苏锦也没看他，转身便离去，看着自己这一身的狼狈，收拾一番再说吧。此刻大殿内，陛下息怒，龙体重要啊！陛下保重身体啊！那大元太子妃虽是大逆不道，意图篡位，但他这次也算是阴差阳错，阻止了陶顺的阴谋，对大元太子妃从轻处理。你们把朕看得同你们一样蠢！足今之事，我从始至终便知，倒是你们想好怎么死吧。陛下饶命，臣不敢了，臣再也不敢了。臣以为陛下已经，这才会去选择拥护南宫家，求陛下饶臣一命。陛下饶命！轩辕父扫了一眼，神情淡漠。下方之人见他不言，头重重一磕道：“陛下虽是定下储君，但那只是个孩子呀。”孩子？那是朕敲出来的，你们有异议？你们好大的胆子！朕决定的事还无人能反，以为我醒不来便能做主？既这般，大梁还要我这个皇帝做什么？全都给我去死！下方跪倒一片，一个个面如死灰，浑身止不住的颤抖。轩辕父刚说完话，猛地按住胸口，他面色不安的一阵抽动，又很快安定了下来。在抬起头时，仿若换了一人，眼眸无波，神色淡淡的扫视一圈，道：“都起来吧。”大臣们一惊，也不再抖了，猛地抬起头。黑衣陛下什么时候这般温和过？他们不敢不听，连忙站起身。死罪何免，活罪难逃。魏恒，此事交于你，一罪论处。臣遵旨。谢陛下不杀之恩，杀之恩。轩辕纯也不再理会，大步朝着殿外走去。想到孩子们都已知晓他身体恢复，心下不禁一拧，重重地叹了口气。太子殿下，你下去吧，这里不用伺候。婢女应声退下。明觉手下微动，推开了御房的门。苏锦也不意外，没有出声，身子浸在水中，脖梗后仰，很是惬意。明觉绕到后方，按住女人的肩膀，一点点地揉了起来，直到抬起她的手，见那虎口处一道血痕。男人眉峰紧了紧，转身走了出去，再回来时手中提了东西，
托起他的手，动作轻缓地倒上了药膏，温声道：下次不要这么拼了。只此一次，再也不拼了。系统积分够了，他日后也不必如此。只是不知为何，明明积分够了，系统还是没有升级，到底差了什么？明觉不知他的担心，但见他此刻疲惫的模样，眉间还带着愁色，轻言哄道：没事，有我在。别担心，我只是在想些事情。明觉也没再问，浸湿了手中的帕子给他擦了擦，小心地拖着那只上了药的手，以免触碰到水。苏锦乐得享受，慢慢地闭上了双眼，心思却沉浸在了系统中。筒子别哭了，这可能只是延迟了。系统从最初的兴奋再到忐忑，现在见积分够了却迟迟没有升级，心里是越来越慌。不是宿主，不是这个问题，我好像联系不上主系统了。那你试试联系几个小伙伴。我试过了，所有的联系都断了。宿主，我可能回不去了。我怕。别怕，没事的，我不是在呢吗？我的命还要大几十年，一定给你找到回去的办法。为了给你找家，他也会努力多活些年的。何况情况未必到了最差的时候，可能系统只是出了小意外，卡住了而已。往好了想，说不定明天就可以了。苏锦话音刚落，刚才还与他说话的系统像是被定住了般，一切静止了下来。一道除了苏锦无人听见的声音在脑中响起：第检测到系统可升至满级，请宫斗系统2250号宿主做好准备，时空商城开启，积分兑换中，时限10天，请尽快换取。苏锦没去看那闪亮亮的商城，急切道：系统升级后会怎么样？星级上升，任务期满，解除绑定。如果想留下他呢？一阵长长的沉默，在苏锦看不见的地方，有一处光猛地闪了闪。长长的等待之后，机械音再次响起：第接收到绑定者请求，请确定是否留下系统。1是，2否。系统声明，本次时空通道关闭后将不再开启，滞留系统将继续为宿主服务，直至宿主生死随之消散。苏锦听闻此，一阵水声的跃出水面，飞溅而出的水打湿了衣衫，他也无暇顾及，飞速取来衣袍披在苏锦身上，紧张道：怎么了？苏锦紧了紧身上的衣服，这才反应过来，他朝着男人摇了摇头，没有说话，心情带着几分沉重。冷静下来的苏锦沉下心，回想一番，总觉得哪里不对。绑定者拥有的权利是不是太过高了？如果能仅凭一个决定就能留下一个系统，如果贪心一点儿，选择将系统留下，那么我死后系统也会随着消散。这条件明显太过苛刻，对系统很不公平。这反倒更像是一个考验。脑中的机械音再次响起：请绑定者做出选择，是否留下系统。1是，2否。苏锦目光沉了沉，听着耳边的计时，他吸了口气，用意识点了否。不管这是不是一场考验，他都赌不起。他可以接受系统离开，却接受不了他消散于天地间。在苏锦点下的瞬间，脑中猛地一暗，唯有一块商城面板还在亮着。他心中一揪，深吸了口气，呼唤道：筒子！回应他的是长长的静默和那一闪一闪的商城，显然在提示他去选择。他缓缓抬起头，向着面板扫了一眼，对了一把弓箭，随意换了几颗高级解毒丹，10多张金光闪闪的护身符，全是些这个时空已出现过的东西，只是做了升级。那些超过科技范围的，例如热武器，就算积分再多也是换不了的。看着上方显示的10天时间倒数，苏锦没有再动，又试着叫了几声系统，心中带着一丝期望。筒子，这次可以给你买很多零食了。然而这一次，脑海中再也没了那一道惊喜的尖叫声，至于一片暗色。是他猜错了吗？系统给了他升级的漏洞去钻，让他这么快升至满级，有得必有失。他早该想到，
又怎么会事事如他意？他不该把事情想得那么美好，不该升得那么快。待他回过神，现实中早已穿戴整齐，明觉帮他收拾妥当，也没问原因。苏锦转过头，目光愣了愣，轻声说着：“只是没想到他会离开。”像是在自语，又像是在说给谁听，没头没尾来了这么一句：“是他那个我见不到的朋友。”他知道苏锦有一个朋友，只是从未见过。苏锦也没有再说什么，独自走了出去。他抬头看向天空，若你真的离去了，无声的祝福。我的朋友，愿你往后一切都好。明觉从未见过他如此模样，却不知要从何安慰。苏锦长舒了口气，看着身旁眼露担心的男人，努力扬起了笑脸。都会好的，没事儿，走，看孩子去。审问的如何了？回太子妃，陶顺不惧酷刑，不愿开口，存了死志。但据其女儿交代，府上曾来过一位道长模样的长者，陶顺甚是重视，还拿过他的八字。消息换他女儿一条命，让他自己选。是。苏锦也不再理会，看着明觉转而道：“咱们该回去了。”事情解决了，老爷子也恢复了，是该启程回大园了。老爷子，我们是来向您辞行的，明日启程回大园。轩辕纯背着的手顿时一紧，没有应声，静静地看了他一眼。娘亲，我们要回去了吗？崽崽们见苏锦点头，有些小纠结，舍不得先生，可是他们也好想姥姥，想皇祖母，想好多人。天下无不散的筵席，以后我们会再来的。今日好好同先生告别。人生总要有分别，不是什么事儿都能如自己所愿，比如他，比如系统。苏锦愣神之际，轩辕纯毫无征兆猛地倒了下去。苏锦脚下一踢，意思稳稳地将人接住。娘亲，先生怎么了？没事，你们回去吧，不用管我。先生，你是不是还没有好呀？对，没好，他好不了了。我法术失效了。孩子们一阵嘀嘀咕咕哄着先生，苏锦却是心知肚明，摇了摇头。就在他准备上前好好跟人说上一说时，门外侍卫通禀：“启禀陛下，殿外有急报，求见大元太子殿下。”明觉神色一脸，朝着轩辕纯一拜，脚步急转，便出了正殿。大元出了事儿，这般情况只能是明元帝发了急诏。没等他多想，明觉很快就回了。出了何事？大元急报，边境有异，父皇遗旨速归。本还虚弱的轩辕纯听闻此话，立即起身，面色再无一丝异样，严肃道：“回吧，明日一早，朕派人送你们回去。”神色转变之快，看那几个孩子都傻眼了，眨巴着大眼凑到了先生面前：“先生，你又好啦？这么快吗？”轩辕纯也不尴尬，淡定的点点头：“好了，今日孩子就留在我这儿，有些课业我要交代一番。”先生，这个你收好，不可离身。一个毫不起眼的锦囊递到了轩辕纯手中，这个锦囊之中被他叠放了系统兑换出的金色平安符，也不再寒暄，转身便走。父皇有没有说其他的？并无，近来几国都不太安宁，怕是有人生事，大梁便是很好的例子。既是急诏，便不得耽误。你先带人回，我随孩子稍后一些，毕竟带着崽崽们如何赶路也快不了。他眉宇一凝，还未言。苏锦看了他一眼，正色道：“听话，这不是小事儿。大元需要你回去，今日便走。”明觉看了一瞬，苏锦踮起脚尖，将一枚护身符挂在了他身上，挑起里衣掩在了里面。不要拿出来，不可离身，在家中等着我。明觉摸了摸胸前，什么也没问，认真的点了点头。苏锦将他送至城外，也没再耽搁，嘱咐一番，亲自送他上了马。明觉扶着马鞍翻身而上，两人对视一眼，没再说话。见男人迟迟没有动身，只目光定定地看着，苏锦无奈叹了口气。他走上前拉过轮，扶把低语而已，这才听见王爷一声令下：“出发。”苏锦站在原地待了许久，直到再也看不见，才作罢。
书房内，苏锦正交代萧管家摆位方之事，事情刚吩咐下去，一道消息将他打断。禀太子妃，尧舜死了。说清楚。太子妃，属下将您的话带到，陶顺已是动摇，但不知为何突然暴毙，蹊跷流血而亡。可查到死因？太医确诊，不是死于毒杀。属下曾在他身上搜到那几张纸，现在也凌空自燃了。将这幅画拿给陶顺之女看，让她认一认是不是此人。若是没见过面容，只认身形也可。侍卫没有多问，低头应是，上前将画轴拿了起来，转身离去。他挥了挥手，萧管家也跟着退下。苏锦托着腮，想着方才之事，往日那般唤了几声：“筒子，你说……”话音猛地顿住，看来他还是没习惯。他闭目摇了摇头，正准备站起身之际，一道黑漆漆的人形重物凭空而降，重重地砸在了原先放置糕点的案桌上。苏锦猛地站起身，惊得撞翻了椅子。还没等他回过神，那道身影首先尖叫了起来。苏锦呆了，他不敢置信地望了一瞬，直到上前将人提溜了起来。他摸着手中的触感，目光定了定。系统转过头，看着桌案凹陷的地方，又伸手捏了捏手下的人，竟是温热的。这就是仿生皮肤。系统也不叫了，黑黝黝的脸上，一双黑白分明的大眼上下眨了眨。宿主，我在哪儿？苏锦忍着惊诧，一把将他扶正，严肃道：“站好。”是。系统还有些懵，却下意识挺直了胸。怎么回事？你为什么能出来了？我不知道，我就回去升了个级，领了奖励，再一睁眼就回来了，就这样了。当时看见那黑黑的自己，他只顾着哭了。后面好像有统跟他说什么，都忘了。让他记住什么来着？苏锦意有所思，瞅他这一副一脸懵的模样，也没再问。看来这事儿应该跟他那个奖励有关系。这是满级的奖励吗？苏锦现在顾不得再想，算是意外的惊喜了。日后慢慢再问吧。现在首要解决的问题是，你在这儿等我。他看了一眼这黑乎乎的小矮人儿，身高也只比乖宝他们大上一些。要是这样跑出去，晚上他都找不见他。系统伸出黑手，连忙拉住他，有些不安。你去哪儿？去给你找身合适的行头，好好待着。苏锦转了转眼，有些眼晕。这黑家伙他一时还没看顺眼。系统听这话，手一松，也没再说。见苏锦出门了，他四下转了转，这个碰碰，那个摸摸，这和从里面看见的感觉完全不一样。都是真的，我喜欢这个奖励。记住为师同你们说的。崽崽们点了点头，欢快地冲着先生挥了挥，谁也没有哭。一人背着个满满当当的小背包，颠颠地朝着马车跑去。您二位多保重啊。储君之事，君无戏言。孩子的未来由他们自己定，我不干涉。老爷子似在等他这话一般，深深地看他一眼，什么也没说，目光朝向乖宝看去，眼中闪过一丝笑意。这个您收回去吧。不必，此物只因是我给出的，他才会用，留着吧，日后来大梁拿着它方便。苏锦闻言也不客气，冲着身后的威宁将军、太傅、丞相等人抱了抱拳，转身告辞。在苏锦交谈之际，崽崽们却是惊住了，三个崽崽瞬间挤作一团。好黑呀！好黑呀！二宝将乖宝往后挪了挪。你是谁呀？你为什么也在这里呀？比起他们，系统更是紧张，他低着头不敢抬起。这些崽崽是他筒子看着长大的，每一个都是他的小宝贝儿，他怕他们会不喜欢他。大宝一动不动地看着他，就觉得好喜欢呢。他眨了眨眼，没有说话，却越靠越近，那满是肉窝的小手悄悄探了过去，小心地戳了戳。大宝眼中的光越来越亮。你别怕，我们可好了，不会欺负你的。对，你叫什么名字呀？他又叫什么？完了，嗝屁了！我叫什么名字？我叫西。苏锦撩开帘子，笑着接过了话。他叫黑宝，以后就是你们的小哥哥了。黑宝
那这小哥哥一定是晒太阳晒太多了吧？苏锦朝着他们眨了眨眼，崽崽们瞬间意会这个意思，他们懂，有经验。娘亲说黑黑的很健康，小哥哥你一定超健康的，乖宝可羡慕了。我们以后一起玩呀，捉迷藏，藏到黑黑的角落，都没人能找到你，特别棒呢。这是安慰吗？那以后我们一起玩，我很厉害的。说着，手背在身后不知捣鼓着什么，在出现时多了几枚千纸鹤，模样甚是精致，送给你们。现在的他虽然黑了点儿，那也算是王者统了。他有了更多的能量，虽是受这个时空的限制，很多不能用，但是做些小东西还是可以的。系统见他们盯着看，一个用力将这手中的千纸鹤过了能量，他们似是活了一般，扑闪扑闪飞了起来。哇！娘亲，它会动！孩子们眼睛都舍不得眨一下，胆子也大，并不觉得害怕。苏锦朝着系统挑了挑眉，筒子却看也没看他，一脸姨母笑地盯着崽崽们。黑宝小哥哥，你好厉害，是我见过最厉害的人了。为什么以前没见过你呀？大宝好喜欢你的。苏锦静静地坐在一旁，随他们去玩。系统混在崽崽中，竟毫无违和感。这一路有了系统的加入，路程似乎缩短了一般。一路上欢乐不断，一群人距离大园越来越近。我黄孙孙呢？苏锦呢？不会被轩辕父那老家伙扣在大梁了吧？父皇不用担心，孩子随我家太子妃一道返程，太子妃闻讯急召，令儿臣先行一步。短短几句话，左一句太子妃，右一句太子妃，是在大梁憋狠了，没人可训。这刚回又想来找我倾诉，哼！行了，孩子们跟着苏锦，朕自是放心。明元帝迅速话头一转，转而将玉折放在明爵身前。这些你先看过，滦州边境，这一次朕令你亲自带兵前往，即日启程。一目十行，不需片刻，明爵刻上玉章，目光沉了沉。儿臣愿领兵前往，定不负父皇所托。苏锦那里你记得让人传个信儿过去。父皇放心，他让自己在家中等他，如今怕是要失言了。哎呀，算算日子，这几日也该回来了。这一路这么远呢，几个孩子如何受得了哦？秦姐姐，小锦行事向来周全，她能照顾好几个孩子的。秦氏自是知道，只是没这么长时间离开过孩子，心里惦记，嘴上难免唠叨了些。没事儿，哎呀，不想了，走，咱俩看戏去。哎呀，今日那年家班据说来了出新戏，哎呦，差点要错过了，咱得快点儿。我正要同秦姐姐你说呢，据说这次可是……老夫人回来了，太子妃的车驾已经快到门前了。两人反应一瞬，神色大喜。秦氏戏也不听了，脚步嗖嗖地向外窜，就这还不忘拉着严氏。哎呀，宝宝可想你们了。哎呦，想，我的乖乖哟，咋憔悴了呢？瞅着头发乱的，哎呦，瘦了，跟你娘亲吃苦了吧？哎呦，要说还得是你们爹爹在，我才能放心。你娘她一个人如何能照顾好你们呀？瞅瞅。这爹爹带的和娘亲带出来的孩子就是不一样。哎呀，明爵不在，都成了小野玩喽。崽崽没说是一路上跟着小哥哥疯玩导致，傻呵呵只顾着笑。啊，对了，小哥哥，姥姥，外祖母，我们家要有新哥哥了，他可厉害了。说着就朝向马车挥了挥手。怎么还舍不得出来呢？也不再墨迹，伸手一捞，丝毫没给人再酝酿的机会，带了出来。秦氏和严氏险些没被自己呛住，这是啥呀？严氏性子含蓄，虽是诧异也没问出声，倒是秦氏几个跨步凑了上去。哎呦，我的乖乖，景啊，这谁家孩子？可真别致。我家的，谁也不能抢走小哥哥。对，我家的。以后就跟我们一同生活，娘、母亲，你们叫他黑宝就行。再看看躲在苏锦身后的孩子，这副模样，
怕是被丢弃的。秦氏心瞬间就软了。哎，还是个孩子呢，也是可怜。哎呀，命苦啊！既然被我们家遇上了，也算是缘分。行，以后啊，你就是我们家孩子了，就跟着乖宝他们叫。哎，你喜欢吃什么呀？跟姥姥说。秦氏怕他害怕，一直也没松手，拉着人就往里面带，连3个崽崽都没再去抱了。崽崽们也不在意，进家门了。嘿，以后就是他们家的人了。那孩子是病了？不然如何能长成那般模样？他是见也未见过。没病，他呀就是长得特殊，事后相处久了您就知道了。宫中这几日都有人来候着，今日天色不晚，你虽是刚回来，还是走一趟为好。他摸了摸女儿的面颊，看得出神，细声细语同她说起了近来的事儿。苏锦知道他是为自己着想，往人身边贴了贴，连声应下。皇宫是肯定要去的，他也有些事儿要问上一问。宫中，苏锦刚入城门，便有人来回禀了。皇后早早得了消息，如何能耐得住性子？自己收拾一番，熟门熟路的溜出了皇宫。嬷嬷如何劝说都不得听。娘娘，说不定太子妃很快便会带孩子入宫了，您这出去别再错过了。皇后哪里听得进去？她的乖孙孙有多久没见到了？她今日一定要见到。参见父皇。明元帝见只他一人前来，虽是有些失望，却也没多问。免礼。苏锦像是知道他所想，解释道：孩子们，我明日便将他们送进宫来。哎，孩子还小，等他们休息好了再说。拿去看吧。栾州此次形势严峻，朕已令明爵前往。苏锦话语一收，上前接过。大禹半月之前换了新君，上一任是大禹前3皇子，登位不到1年，遭人行刺，死在了围猎场。新任的禹皇现对周边几国皆是一副挑衅之态，这一次更是直击大元，与大禹交界之地栾州首当其冲。只是针对大元？非也，大禹倒是其次，4国皆有祸乱发生，与你们此番所遇的大梁谋逆一事手段极其相似。父皇是怀疑有人意图搅动4国，引发战乱。同一种手段在4国接连使用，虽只成功其一，但也可见其所图不小。与陶顺背后之人是同一人？那人在图什么？难不成就图个天下大乱？小哥哥，今天跟我们一起睡。可是姥姥已经给小哥哥收拾了院子。婶婶没有说让黑宝哥哥什么时候住，今晚就留在这里吧，反正晚上婶婶也看不见小哥哥。对对对，黑宝哥哥不要出声哦，姥姥找不见你的。系统哪里享受过这么多的热情，整个桶还是晕乎乎的，咧着嘴，不管仔仔说什么他都应下。现在又面临跟谁一起睡的问题，他们都有自己的小床，3个仔仔各不相让，小脑袋顶在一起，正准备猜拳时，皇后的一声呼喊打断了他们。我的小乖乖，皇祖母来了！乖宝一阵风似的飞了出去，冲向了那个满眼柔色的女子。祖孙俩相拥瞬间动作一致，来回蹭了很久，眼中都闪着泪光。乖宝好想你啊！皇祖母也想我家乖乖。两人对视一眼，泪眼朦胧的说完，又抱在了一起。一旁的嬷嬷嘴角抽了抽，真不愧是亲祖孙呐。大宝二宝紧随其后，也冲了出来，还不等他扑上去一阵稀罕，道黑乎乎的影子晃了晃眼，引起了他的注意。系统趴在门边没露头，只侧了小半点身子。崽崽们顺着皇后的视线一看，顿时兴奋了起来。皇祖母，这是小哥哥，是爹爹娘亲的孩子，以后也是我们哥哥了。他们叫他小哥哥，那肯定算是娘亲的孩子。对，他以后就这么介绍，就没人敢欺负小哥哥了。说着，他还冲皇后眨了眨眼。然而这次皇后显然没有接收到他的信号。啥？又有个孩子？皇后以面带喜色地冲了上去，心里虽是有些疑惑，但一时也没顾着去深思。3个都经历过了，再多一个也没什么奇怪的。当他走近之际，脸上的笑瞬间僵住，只觉脑子嗡的一声
思绪瞬间消散。系统看人走了过来，友好地冲他挥了挥手：“你好呀。”皇后静止了，黑的小黑娃，他家皇儿的孩子。皇后狠狠地闭了闭眼睛，再睁开时，只见那对白牙亮得晃眼，她身子也跟着晃了晃。娘娘，您没事吧？皇后扶着她，不确定地回头看向几个孩子，又看了看趴在门边的黑娃，只觉脑中一团乱麻。这世上竟有这般黑的孩子，难道这就是他们不敢将孩子带给我看的原因？简直荒唐！这孩子至今都不敢走出来，平日该受了多少歧视啊！他怎么也不信他皇儿会是这种顾及外在之人。皇后越想越不对，孩子别怕，你过来。筒子倒是不害怕，只是还没习惯这副模样，怕猛地出去吓到人。这会儿见皇后如此，他也没了顾虑，一个跨步走了过去。孩子别怕，你爹娘是谁呀？这些年过得好吗？系统小脑袋瓜子转了转，半天也没想明白自己有没有爹娘，只回了最后一句：“我过得可好了，这几年跟我家宿主过得可精彩了。”皇后见他不多言，也不勉强，这会儿倒也能看出些五官。越瞧这心底的疑惑越深，准备私下再好好寻苏锦问上一问。系统时刻记着苏锦所言，见人多笑笑，一定要把牙露出来。这会儿就呲着一口整齐的白牙，对着皇后，嘴角就没合上过。这孩子是在讨好我吗？唉，孩子心思如此敏感，怕是没少受苦。他努力想了想平日夸崽崽们的用词，自认夸人从无敌手的皇后，此刻却被难住了。还没等他说出口，系统猛地站起身，吓得皇后差点没稳住身子，连忙问道：“怎么了？”有人来了，好多人，宿主不在。乖乖，他们要动手了，快去找秦姥姥。皇后都听懵了，谁来了？宿主又是谁？系统看见那群人已经和府外的侍卫对上，急得不行。我要怎么做？暗处保护的几名暗卫也发现了异常，立即现身道：“皇后娘娘，府外有异，您带着小主子快进房间，不要出来。”几个闪身前去查探，余下几名暗卫皆护持在了院中。你们在这里不要出去，我去接姥姥。皇后什么风浪没见过，神色丝毫不变，将她拦了下来。孩子，你好好待着，别去，我会派人去接的。说罢，他朝着暗处一个示意。他不知这孩子是如何得知外面的动静，但就冲他这关键时刻还想着救人的模样，人就差不了。多好的孩子，竟受了这大罪。崽崽们不明情况，乖乖缩着脑袋待在皇后身旁。不多时，贾衣归来，还带来了秦氏和管家。来人可知其来路？回禀皇后娘娘，来人似是不惧生死，人手众多，属下已派人前去通报。侍卫话音未落，只听轰的一声，紧接着一阵兵器交融碰撞之声越来越近，显然有人闯进来了。院中的侍卫立即紧绷了起来，拔出佩刀守在了四周。我要怎么做？宿主怎么还不回来？一道再熟悉不过的声音在系统脑中响起：“叫我。”宿主你快回来，苏家出事了，来了一群好厉害的人，好多好多。父皇，家中出事了。说着便往外奔去。什么？父皇，我先回去，您派人支援。来人！恰在此时，暗处身影一闪，有人带来了消息：圣上，苏家遇袭，皇后娘娘也在其中。属下来前已调令御林军前去护驾。快，再多带些人，快去！苏家守卫极严，不说一层层的侍卫把守，就连暗处他都不知安排了多少人去保护，防守可谓是丝毫不弱于皇宫。就这般，还需调动御林军，可见此次来袭之凶。何人这般大胆？难道这事儿……他不知怎么突然想到方才同苏锦所说的四国祸乱之事，心思瞬间沉了下来。苏锦冲出皇宫，翻身上马，直奔苏家，心中也没停下与系统的联系。筒子，你带着崽崽们躲好就行。宿主你放心，我会保护好崽崽的。自从同宿主联系上后，他便安心了许多，认真地看着四周的动静。崽崽们坐在软榻上，奇怪地盯着小哥哥在看。小哥哥好像在头上不是说话呀。一个个满脸好奇地盯着他瞧。
系统却没在意，扫视着闯进苏家的这一群人。来袭之人皆是一副农户扮相，衣着很是低调，个个身手矫健，手中动作一个比一个狠厉。在前方挡住，不要倒下太快，拖住他们。时间不多了，你们随我冲进去。是。话音落下，一群人扑了上去，像是不惧生死一般，死死堵住侍卫的去路，只为让同伴冲进去。这一幕看得屋内的系统一阵阵心颤，这群人显然是算好了时机，为了达成目的，连命都不要了，也不敢再催苏锦快点。想必这时候宿主定是比他还着急。皇后坐在主座，她心下算着时辰，估算着不需一盏茶的时间，人手就应到了。现在双方争的就是时间。一阵巨响彻底打破了院中的平静。拦下他们！秦氏和管家也只身挡在了孩子身前，但未听令皆冲了上去，出手果断，刀刀见血。皇后侧身挡住孩子们的视线，努力安抚：“乖，别看。”她手心有些发颤，面上却不见一丝惧意。快拿下那3个孩子，死活不论！不知从何而来一阵嗡嗡声，一群蜜蜂密密麻麻地聚集了过来。离得近的几个侍卫连忙拿刀去砍，却发现这些蜜蜂似乎跟平日见到的有些不一样，像是认人一般，远远地避开了他们，直奔那群来袭之人。惨叫声瞬间响起，此起彼伏。皇后几人这会儿见一群乌压压的蜜蜂袭来，更是一阵胆寒。崽崽们盯着空中，刚才因小哥哥失踪的情绪瞬间消散。是黑宝，一定是黑宝！别动，都躲在我怀里，快！祖母会去找黑宝的，你们听话。就在此时，御林军已到府外，统领范蠡擦了擦额角的汗，手下一挥，整个苏家犹如铁桶般被围堵了起来。御林军鱼贯而入。系统躲在角落里，看见有人来了，小小的松了口气，却也没让那群蜜蜂撤离。当见到自家宿主也跃身下马，跨进府门时，小眼神恶狠狠地盯着里面的贼人。宿主来了，你们就等死吧！可能是有了底气，他胆子也大了，雄赳赳气昂昂地走了出来。那些被蛰得满脸剧痛之人，大多口吐白沫，倒了下去。赶来的御林军火速将人拿下，唯一人将自己捂得严严实实，身法极快，手中不知捏着什么，直奔3个孩子而去。身前抵挡之人皆被一道道不明气体震开，速度极快，眼看就要靠近孩子。苏锦踏步而来，人还未至，手中的剑先射了过来，正中那人后心，却见他一口血喷了出去，手还固执地往前掷去，男人手中的符投了出去，一道黑漆漆的身子挡在了前方，而那符也好巧不巧地正贴在了他身上。筒子，躲开！系统还没应声，只听轰的一声，整个身子迅速燃了起来，瞬间犹如一个火人一般，吓呆了众人。范蠡拿起一旁的东西就往他身上扑，苏锦端着一盆水也冲到了身前，水浇下之处，火焰丝毫不减。门外的御林军行动迅速，一桶桶水提了过来，全部泼了上去。筒子，你忍住！另一边的崽崽们也都吓住了，眼泪哗哗地往下掉。就在大家惊惧之际，一道丝毫不显气弱的声音响起：“宿主，你快点啊，这火咋还没灭呢？”说完，他还蹦了蹦，众人当即都惊呆了。苏锦重重地拍了拍脑门，他倒是忘了这货不是人，这皮肤叫什么黑钢不坏之身来着。苏锦摆了摆手，也不让他们浇水了，估计待会儿自己就灭了。果不其然，思绪刚落，火势就小了下来，渐渐地露出了人形。只见系统像是撑住了一般，打了个嗝，整个人从黝黑变成了雾面黑，还冒着热气。没了，他人没了，他不纯洁了。系统嗖的一下就往外冲，只想找个地方躲起来。你给我回来！你一个系统害什么羞啊？这跑出去还想全京城都来瞻仰你不成啊？哎，你留着，我去。他呀，只想着别把孩子冻着了，这也算是大难不死，可别再出其他岔子。被火烧还死不了的孩子，苏锦知道他们的疑惑，随意扯道：“黑宝生来异于常人，为了自保，多学了些功夫。黑色的皮着实耐热，没事儿，不用担心他。”小哥哥好厉害！
是不是黑黑的就会很厉害？崽崽们握了握拳头，心头萌生了一个想法，他们也要学。娘娘，再任意全部拿下，微臣救驾来迟，请娘娘恕罪。此番凶险已是惊得他一身冷汗，幸得苏家无人出事，不然自己这个统领怕是做到头了。留活口，给本宫查。是。苏锦面色无波，站在一旁听着，什么也没有问。自那人拿出符纸的那一刻，他便知这是同大梁所遇在背后支持陶顺的人是同一人。那燃烧后留下的泛着臭味令人作呕的气息不会有错。想要我孩子的命？苏锦手下的拳紧了紧，眼底的暗色越来越深。皇上莫担心，御林军想必此刻已将人拿下了。想起之前苏锦提到的事，心下思量一番，提笔书写了起来。他刚将信函封上，殿外传来通禀，范蠡前来复命。如何？人有没有事儿？回圣上，苏家无人出事，皇后娘娘及3位皇孙无恙，只有一位。谁出事了？传太医过去。圣上，是一位比皇孙稍长一些的孩子。他上前描述了一番当时的场景。火烧，还烧得焦黑，那还能活吗？圣上，臣也不知缘由，但据太子妃所言，此子生来便异于常人，身上学了一些本事。他能这般护着朕的皇孙儿，不管孩子烧成什么样，朕都不会让他出事。常德，你带几名太医过去。是，奴才这就去。常德躬身离去，明元帝也不再问，询问起了此次的事件。范蠡一一回禀，可留下活口。圣上放心，微臣带人前去之时，已保住了10多名活口。给朕审，不管用何手段，都要给朕问出何人所为。范蠡应声退下。来人，将信送往河岭的华云山上。还有，加派人手再去寻道长的下落。是。奴才奉圣上之命，特带太医前来为一位小公子看看伤势，不知小公子何在？没事儿，他不用看，好着呢。你们回吧。秦氏将人收拾好带了回来，一路还在哄着。哎呦，你这个娃娃，没人会笑你的。你老我多大人了，什么事儿没见过呀？哎呀，在我们老家，几岁孩子光着腚到处跑的多的是。听老的，抬起头来，谁要是笑你，看我不捶他。真的？咋还不信姥姥的话了？系统被他这一打岔，瞬间舒服多了，咧着嘴又笑了起来。姥姥知道你是个有本事的孩子，日后在外可不能再这样了，外面坏人多着呢，会被人抓去的。秦氏有意说的严重，他怕孩子小，不懂外面的险恶，故意说重了些，让他知道怕。这孩子今日这表现，只要是有眼睛的都能看出这孩子不同常人。也不知他女儿哪里找到的。系统没有害怕，只是有些不解，冲人傻笑了2下。两人离近，常德第一眼就确定是这位小公子，毕竟这模样着实惹眼。太子妃，依奴才所见，还是给这位小公子看看为好。这都烧成这般了，怎么还同无事人一样？看，怎么不看呢？来，给孩子瞧瞧。他看这孩子只会笑，话也不多，怕哪里有痛了也不晓得说出口，还是让太医看看为好。苏锦现在对系统的这身肤色也算是看顺眼了，这奖励除了肤色上堪称完美，这世上应没有什么能伤害到他的。系统已经被几个太医团团围住，轮流一番把脉下来，一个个就差脑门挂问号了。几个人汇聚一起讨论半晌道：太子妃，请恕臣无能，并未看出小公子身体异状。当然是看不出了，系统出品怎么会随便让人看出漏洞？请恕老臣无状，敢问这位小公子确实是被火焰吞噬过吗？老臣行医多年，从未遇过这般脉象强劲康健之人，小公子实属厉害。系统挠了挠头，有些不好意思，也没那么厉害。至于这烧焦的肤色，想来过段时间会好一些，无碍的。这也算是怪事一件，怎么会一点外伤也无？还有这般黑，瞧着也不对呀。敢问小公子这伤可是服用了什么？苏锦神色一转，似笑非笑地盯着他瞧。
太医话语一收，低着头也不敢再问，又细细交代了一番，这才起身离去。皇后安抚完了受惊吓的孩子们，直到熟睡都不敢离去，细细地盯着孩子们的小脸瞧，似是在确定他们有没有做噩梦。娘娘，老奴扶您去休息吧，今日受惊了，老奴寻人来给您瞧瞧。不必，我还没那般脆弱。走，去看看黑宝。那孩子明明不大，却关键时刻挡在了所有人之前。皇后觉得她救的不是3个孩子，是她的命啊！好孩子，谢谢你。她不知当时若是没有这孩子冲出来，自己能不能挡下那张诡异的符纸。那般火势，若不幸再伤及身后的孩子，光是想想仍心有余悸。系统今天已经被抱习惯了，心里有些小无奈。我原来这么受欢迎啊，第一次做人就还挺好的。小姐，这孩子的父母呢？并不知道他父母是何人，我和他有缘，以后就跟我一起生活。好，以后本宫就多个孙子了。这孩子面色是黑，但这心他瞧着比谁都亮堂。皇后认定了这孩子能来此是他们家的福气。入夜，苏家一切平静了下来，连系统都被秦氏带去早早睡了。精神还亢奋的筒子心里哭唧唧的朝着苏锦求救。我还想再玩会儿，我不困。不，你困。系统丝毫没有反抗的机会，就被秦氏盖上了被子。苏锦除了微笑也是爱莫能助啊，还幸灾乐祸的切断了脑中的联系。没了系统的呼叫，在空无一人的书房，面色一点点的沉了下来。他脑中不断想着今日之事，眼中的冷意越来越盛。萧管家敲了敲房门，进。苏锦敛了思绪，冷声道：将这人给我找到，发4国悬赏令，谁能将这人带到我身前，或提供准确消息，黄金10000两，或可解天下之毒的解毒丹1枚，酬劳不满者可再提，我只要人。说罢，他将一画像拍在了桌前，气息沉了沉。黄金只是其次，关键在于这解毒丹，定会有人为了他不惜一切代价。您放心。他神色一正，没有多话，拿着画轴转身便走。此刻书房徒留苏锦一人，看着天边的弯月，丝毫没有入睡的意思，心绪繁杂，想今日之事，想那人的目的，想孩子们日后的防护，想他家夫郎。他想他了，想知道他的情况。然而滦州离此这般远，消息一来一回都要很久。忽然他似是想到什么，眼中猛地一亮。对了，系统。被苏锦惦记上的系统正躺在床上屏住呼吸，假装睡得很熟。秦氏坐在一旁，一边打着哈欠，一边掖了掖被子，正准备离去之时，忽然将手伸向系统，往他鼻子下探了探。没呼吸。这是发现了我装睡，那我要不要醒来？我筒子为什么要经历这些？孩子，你醒醒呀！他就知道被烧了，怎么会没事呢？刚才不还让我睡吗？哎，真难懂。系统听话的睁开了眼。别哭，我不睡了。哎呦，孩子，你可吓死我了！我当你呸！他将不吉利的话又咽了下去，重新给系统盖上了被子。没事儿，是老的年纪大了，弄错了。哎呀，你再睡会儿啊。说着又重复了一番刚才哄他睡觉的流程，嘴边哼着近来京城流行的小曲儿。我想我的小床，我想躲被子里打游戏。宿主救命！这爱也太沉重了，他不懂，这和他想的不太一样。放平呼吸，不要说话。宿主，你还在啊？有事想请你帮忙，没睡。啥事啊？你尽管说。我跟你说啊，现在我的大腿可酥了，给你，尽管吧。你做的那些能量体，能不能传递信息？系统一听这个，心里一阵骄傲，他再也不是只会帮宿主喊加油的小废物了，他也很厉害的。可以的，宿主，你是不是想让我帮你送信给太子？没问题，我可以。好，那就拜托我家筒子了。
宿主，我这就给你做几个。你想要蜜蜂、苍蝇、蚊子还是？随你，能飞回去带信就行。放心，交给我。这玩意儿这么亮眼干啥？选美吗？可能承受重量。可以的，我这次就做了一个，属于精品哦，它飞得很快。这蝴蝶体型虽然小，但也不是真的活体，所有的活动指令都是源于系统赋予的能量。有意炫耀的系统见苏锦不说话，暗搓搓地将蝴蝶放了出去，一眨眼功夫便没了影。很厉害呀！也还好，这古代时空限制很多，不然我会更厉害的。现在就很厉害了，这样就够了。将它召回吧，帮我送个信。话音刚落，只见那色彩斑斓的花蝴蝶又飞到了眼前，停在了苏锦面前，像是在等他吩咐一般。他很聪明，手指轻轻触摸了2下，不知是什么材质制成，带着一丝冰凉感。他不聪明，是我给他编了程序，他只会认你和太子。是，你最聪明。说罢，他掏出一封昨夜写好的信，对着蝴蝶的身形比了比。你绑在他身上就好了，他不是活物，坏不了，可以承重的。苏锦想了想，找来一节竹筒，刻上了名字，又将信塞了进去，试着用东西绑在了蝴蝶身上，垂了下去。去吧。滦州沙岩城外军营内，殿下又抓住几个企图混进城的探子。明觉观摩着手下的沙盘，似在思考，随声应着：大禹可有消息来报？回殿下，边境暂无异动。大禹这次是祁连带兵驻扎在沙岩城外，至今未有发兵迹象。大禹境内征兵年岁现下调至14，此公告一贴，已是民怨四起。新任余皇在朝堂上现身不多，据传是身体不好，属下还未得到证实。注意滦州粮价起伏，待滦州境内黄4号粮商来此见我。是。二人朝着练武场走去。明觉敏锐地抬起头，他只觉一道光闪过，再去望却什么也没寻到。左一也向着四周望去，明觉没有出声。正当他凝神之际，一只竹筒漂浮在空中，猛地出现在视线内，正慢悠悠地靠近他。殿下，您后退！明觉手一挥，目光定定地看着越来越近的竹筒，只觉上面有什么光在闪动。殿下，这是蝴蝶？蝴蝶小小的身子上绑这么个庞然大物，它竟然还能飞起来，这是什么？左一瞬间提高了警惕，却见那蝴蝶忽然在明觉正前方停了下来，抖着翅膀来回盘旋着。明觉眉宇紧皱，心中的疑惑更甚。这一幕实在是怪异，还有那竹筒上似乎刻着什么字。就在他凝目望去之际，不知怎么的，蝴蝶的翅膀犹如过了电一般一阵颤抖，绑在身上的竹筒像是被什么割断了，自上方掉了下来。竹筒外部刻的硕大的苏锦2字瞬间映入眼帘，似是想到什么，在内发现了一封书信。那封面上的字迹再熟悉不过了。殿下小心，让属下查验一番。不必，这是太子妃送来的，是给我的。明觉拿过信，也没再理他，练武场也不去了，转身便往回走去，脚步越来越快。回到营帐，便已忍不住拆开了信件。他定眼望去，嘴角慢慢勾了起来，不知信中说了什么。男人眼中的光越来越亮，耳边都带着些热意。短短一夜，愣是看了许久，然后才坐下开始书写了起来。蝴蝶忽闪忽闪地跟了过来，静静地停在了明觉的肩膀上，不再动了。信中提到会有一只会飞的小东西帮他传信，应就是这只了。虽然心中很多不解，不知他如何找到自己，又如何回去。他知道苏锦有秘密，苏锦从不刻意隐瞒，他也不去问，那些对他来说都不重要。现在这样就很好。明觉将信折了折，找来东西挂在了蝴蝶身上。去吧。话音落下，色彩斑斓的小东西扑棱2下，一道光似的闪没了影。明觉眸光一闪，目光定定地看着离去的方向，眼中带着惊异。这般速度定不是寻常之物。收回心绪，他又将视线定格在了那个信件上，指腹磨了磨，不自觉地笑了起来。我等着你的大礼。你不是说1日便能回来了，这怎么还没回来？哄子，你是不是吹牛了？我没有，他定是识别人像时慢了点，第一次嘛。
下一次肯定会快的。哎呀，好了好了，那么激动做甚啊？瞅着小黑脸都气变形了。大宝他们去皇宫，你怎么不跟着去瞧瞧？以前你不是最爱去的吗？我那是见多了，就不想再去了。还没适应做人。我说你在这别别扭扭什么呢？以前的嚣张劲儿哪儿去了？小屁孩就给我好好玩去。苏锦算是看出来了，这家伙嘴里叫嚣的比谁都厉害，内心却是个死宅的性子。只要给他备好了吃的，能一天不出门。我不知道玩什么，以后仔仔做什么你就做什么，你不懂我教你。一阵哄笑声由远及近。我最好看，黑宝哥哥和我最像。哼！二宝背着手，迈着小步子，昂首挺胸走在了前方。秦氏看着他们，这会儿已经被打击得说不出话了，盯着三个孩子张了张嘴，只觉阵阵头疼。走的时候还好好的，怎么回来全变了色？小哥哥，快出来，快出来！系统早已看到他们，看着身旁的苏锦，谨慎道：宿主，你觉得家里再有几个像我这样的黑孩子，能不能接受？怎么晚上找你一个还不够，还想多几个？系统也没再说话，看着仔仔越走越近，小心道：宿主，我觉得那花蝴蝶快回来了，要不你去那边看看？苏锦眯了眯眼没动，狐疑地盯着他打量了一眼。系统见仔仔们跨进了院中，也不挣扎了。我们回来啦，小哥哥你看我们是不是也很厉害？苏锦身子往前倾了倾，死死按住跳动的额角。他什么也没说，站起身四下看了看，像是在寻找着什么顺手的。仔仔们还不知危险的来临，此刻盯着系统，笑得见牙不见眼。大宝还用手抹了抹脸，企图让自己黑得更匀称一些。小哥哥，大宝以后改名字啦，叫大黑，我二黑。乖，他要叫什么？忽然他不知想到什么。我小黑。苏锦拿着找到的藤条越走越近。哥，你看看我们长得是不是很像？大宝连小哥哥都不叫了，直接叫哥。黑包子脸笑得软乎乎的，直往系统身边凑。他可喜欢黑宝哥哥了，是他见过最大的宝贝。系统笑容僵硬地应和着：像是我不够黑吗？黑宝哥哥一定更喜欢黑的那个。是不是我带坏了仔仔们？这可咋办？娘亲！孩子们眼睛瞬间瞪大，看着那粗粗的藤条，小脸再也没了笑意，心感不妙，火速捂住了自己的屁股，也没问原因，窜得飞快。调皮的小孩谁家都有啦，小朋友的童年就是这样不听话啦。成长的过程包容一下吧，开心快乐平安健康其实就好啦。谁家的小宝贝都是小心肝呀，细心的呵护希望快点长大呀。请你别惹爸爸妈妈生气啦，他们培养你爱护你太辛苦啦。我记得我还有些事儿没做。说完没理会身后的仔仔如何猛，转身走出了院子。哎呀，这孩子呀，该揍的时候啊，还是得揍。哇，娘亲，宝宝的屁股没有犯错，你为什么要打他？娘亲，哼，不是喜欢黑吗？来，我叫你们今天黑个够。宿主，差不多就算了吧。啊，宝宝不敢了。日后还要不要变黑了？仔仔们摸着火辣辣的屁股，仰着花脸，就是没吭声。看着一旁疯狂暗示的系统，这才齐齐地摇了摇头，小哭腔言不由心道：爸爸不要了。娘亲好可怕，我想爹爹了。爹爹，你快回来！就在这时，带着名爵信件的花蝴蝶飞了回来，瞬间吸引了苏锦的全部注意。他双目一亮，也没再理会一旁的孩子，手向蝴蝶伸去。他拿着手中的信件，弯了弯眼角，看着几个犹如挖煤回来的仔，也顺眼了许多。去，回去给我洗干净了再来。每个人给你们爹爹写封信，信中该说什么都知道吧？苏锦扫了一眼，
带着些暗示。崽子们立即点了点小脑袋，懂，这个我们最会了。江爹爹很开心，娘亲就不会再生气了吧？好了，今日的事就算了，下不为例。你们想学黑宝，我不反对，但不可只看到他的外在，要学他的临危不惧、善良勇敢。男人苍劲有力、行云流水般的字迹跃然于纸上，长长一段都在说滦州境内的形势。苏锦看过，便一张张放置在身旁，直到最后一页，字迹忽变，格外袖珍，密密麻麻，犹如男人的窃窃私语般，说着只有他们才懂的话。我心似你心，七主大人，权观城外野花盛开，多是婀娜，不知七主心中可有中意的？看得苏锦笑出了声，嘴角越扯越大。半晌，他将那页纸看了又看，细细地收了起来，这才道：“来人！”不多时，有人推门而入，俯身道：“属下在。我说的东西可准备妥当？”“已妥，太子妃放心。”“即刻启程，前往滦州，东西送到即可。”“是。”大禹一座密林之地，大师派去的人无一人回。我早已知晓，若是这般简单，老道何须等到现在啊？我这病能拖到今日，得幸大师相救，莫不敢忘，也必会让大师您得偿所愿。将这个埋在沙岩城内。是，您放心，这次我会派另一批人过去，只是那3个孩子。孩子？不必了，我有的人已经到了。男子没明白他的意思，抬头望去，却发现人早已离去了。营帐内，男人望着信上稚嫩的笔迹，眼角的笑意又深了深。爹爹，宝宝想你了。宝宝在家里有乖，娘亲也乖，他可好了，都不会打宝宝。宝宝屁股没有痛，每天可开心了。明觉手握拳，堵了堵嘴角，忍着笑。他仿佛看到了某个强颜欢笑的小家伙。他看了一瞬，拿起放在一旁，准备看向下一封之时，眼睛一扫，只觉信件的一角有些异样，墨迹重了许多。他猛地翻向背面，只见背面的右下角赫然画着一个勉强能认出的小人，长长的手绕过身子，像是在捂自己的屁股一般。脸庞的周围还散落着雨水般的点点，似在哭泣，没有任何一个字，却暗搓搓地向他传达着什么。明觉抿了抿嘴角，半晌，他将信塞了回去，别开了眼，假装没有看见。为父在远方，也是无能为力啊。他果断将仔仔的信件压在了最下方，拿起那最后一封，珍而重之地展开来。还没等他看完，佐伊走了进来，拿着一物，急忙道：“殿下，您看看这是何物？何处得来？”佐伊看他家殿下这般，便知自己没有认错，赶忙将方才的闹剧说了一番。属下试着用手打开，不知何故，像是毫无开口一般，寻不到一丝缝隙。明觉眸色一深，似在回想。盒子不大，底部却是用最好的紫檀木制成，上方包裹的锦缎更是皇室专供，似是想到什么，将它给我劈开。佐伊点头，也不多问，拿起便向外走去，将东西放置在一块石块之上，手下一个抽动，一道寒光朝着地面劈去。盒子应声而裂，一小截树枝映入眼帘，伴随着一股淡淡的腥意飘散而来。这气味他不知，但明觉却是熟悉。烧了，那刚入城的几人全部拿下，严刑拷问，不可放过一丝踪迹。他自是猜到这是什么，苏锦不止一次同他描述过大于前国师府内栽种的树木。明觉思绪转了转，坐在案前挥笔而下。这一日，滦州几大粮商应邀而来，参见太子殿下。此座。明觉示意他们坐下。此番让你们来，是为了粮食一事。参见太子殿下。草民一介白衣，靠着微薄的铺子谋些营生，实在是有苦难言啊。一旁的几位也跟着跪下。太子殿下，为了大元，
为了这滦州百姓，草民愿意捐出千担粮草，草民也愿意。是当本店想要抢占你们的粮库吗？草民不敢。朝廷只是拿我们当冤大头呢。哼！坐。他没有废话，语气却带着不容置疑。本店此番让你们前来，是为了粮食定价一事。近来滦州受战事影响，粮价起伏较大。太子殿下，您说笑了，这粮价可不是我等能定下来的。太子殿下，这等关头，我等自是要做些贡献，但现今边城粮食吃紧，各大粮商手上的余粮都不多，这价自是降不了。曹民全家靠此为生，甚是为难呐。明觉私下早已将这些人查得一清二楚，就这么定定地看着他们。太子殿下，草民知您意，愿再加上千担粮草，只愿我大元此番得胜。不就是想要粮食吗？何必谈什么粮价之言？草民同等。本店知诸位在战事出现端倪之际，便大肆收购。还未说完，几人便砰的一声跪了下去，大喊冤枉。还有，谁告诉你们本店缺粮的？话音落下，侍卫从外而入。报，太子殿下，城外有大批粮草押送进城。何人带队？回殿下，是太子妃手下的主事廖青。本店的太子妃不缺粮，粮价一事不是同你们商量。明日我要看到滦州的粮价恢复正常。说完转身离去，没有再看身后之人。杜兄，你看这……先回去再说。这位太子殿下可不似之前的冷大将军那般好糊弄，还得小心应付这些。几人对视，均有一丝凝重，怕是要白忙活一场了。殿下，这是太子妃让属下送来的，粮草只是其一部分，特交代道，毗邻滦州两地的晋州、丰州粮道均已打通，您只管派人通传，2日内自会有人押送粮草而来，管够啊。还有，这是太子妃让属下送来的兵器，说您看了自会明白。他转身又指了指另一车队，长长的队伍排在城门外，远远的看不见尾。明觉目光闪了闪，虽是淡淡应了一声，但任谁看着都知道他们殿下此刻心情极好，左一偷偷瞅了一眼又一眼，心里直发酸，忍不住朝着明觉身上看去，又低头看了下自身。我长得也不丑啊，怎么就遇不上呢？来个人把我也娶了吧。崽崽们自那日收到爹爹的来信，好几天都没有精神劲儿，此刻坐在太阳下，仰面晒着小脸儿，这是他们对于变黑最后的倔强。黑豹哥哥，你说爹爹是不是没看见我们画的小人？3个崽崽如何也想不通，为什么爹爹不安慰他们，还狠狠地教训了一通，一直说娘亲做得对，是他们不乖，惹娘亲生气了，还要再打屁股，心里说的可凶可凶了。可是不知为何，娘亲读完以后却很开心，瞬间就不生气了，还转过来安慰他们。崽崽们小脸皱巴着，满脑子问号。系统将自制的面膜取了下来，拍了拍自己娇嫩的小脸蛋。你们还小，我们大人的世界啊，它复杂着呢。小哥哥一定是懂得多，才那么厉害。几双大眼崇拜地看着筒子那水光嫩滑的黑脸，小手一握，互相鼓了鼓气。几个小家伙坐在院中，拖着下巴，使劲仰着头，企图离太阳更近一点。苏锦看他们傻的都不忍直视。唉，算了，也不能丢了。小孩子晒晒太阳是不错，但你们这差不多就行了，不然我可告诉你们爹，你们又不听话了。自从那个花蝴蝶每天往家里飞，娘亲她就变了，变成了告状精。他可真愁人。3个崽崽心不甘情不愿，故意冲他扭了扭小屁股，完事儿撒腿就跑，快速躲进了屋内。童子，最近在家中无聊吗？还好吧，感觉自己最近好像又白了一些呢。今日收到他夫郎的来信，说到了锦盒的事儿，他这心头总觉得有些不安。童子，我们是好朋友，对不对？那朋友有个小小的忙要你帮一下下，你会答应吗？真的就想忙？那我可以，我还是很厉害的。我就知道筒子你最仗义了。走，我帮你收拾收拾，都安排好了，保管统爷你这趟旅行舒舒服服的。旅行？对，走吧，我家夫郎会照顾好你的，你可是他名义上的好大儿。你夫郎？
系统听完这话，还有什么不明白？他家宿主这是要将自己送到滦州边城去。宿主你没有戏！就这一次，你想买什么护肤品，我都给你买。就你之前说的那最贵的那一套，我家名爵在外，我总有种危机感，放心不下。筒子，你那么厉害，如果你出马，不管是谁想要伤害他，都是不行的。我只信你。系统悄悄挺了挺身，苏锦做事没有看见，继续道：你作为咱们家智商最高的人，一切阴谋诡计在你面前都无所遁形，说不定还能在大元留下一段佳话，做个黑将军什么的。我这么厉害？当然了。既然这样，那我就去看看吧。有这么小的孩子，怎么能去边关呢？孩子生来坎坷，没过过几天安生日子，就要去受那罪哟！哎呦，我可怜的崽哟！小锦呐，为何要将孩子送去滦州？那里近来要打仗，如何去得了？娘，母亲，你们别担心了。黑宝有个小心愿，天下这么大，他就想去看看，咱们也不能阻止，不是？对，我想去看看外面的风景。陈北清带着护卫队跨坐马上，如今已是右翼前锋营统领的他，此番正得了谕旨，前往边关。秦姨、母亲，你们不用担心，这一路我会照顾好黑宝的。哎呀，北清啊，你这一路啊，多看顾着些，有什么不适啊，你就将人再带回来啊。好。陈北清早已和妹妹苏锦聊过，自是知道黑宝此去滦州为何，为了让两人放心，还是笑着应下了。系统昂首挺胸地上了马车，看着马车内的情景，眼神闪了闪，也没出声。陈北清向着众人告辞：大哥，稍等。说着，面容冷酷地撩开车帘，将一个超大的木箱搬了下来，动作极轻地放下，朝着周围一个示意，谁也没有出声。这才冲着陈北清挥了挥，一路顺风。车架越走越远，原地一道闷闷的小奶音忽然响起。我们是不是走了？刚才有一阵晃动，应该是马车出发了。大宝想出来。再等等，我们再走远一些，这样娘亲就找不到我们了。我们可真是太聪明了，既能不和黑宝哥哥分开，还能去找爹爹，好开心啊！爹爹见到我们一定高兴坏了，一定要告诉他娘亲有多坏坏。他打宝宝屁股还爱告状，他是大老虎啊呜！几个小家伙缩在一起，一人一句，说得很是欢快。那个为什么都没有声音了？他坐过马车，知道车会晃动，车辕压过会有声音，但是现在此刻木箱周围站满了人。苏锦双手环抱，面色冷酷地看着木箱一点点打开。秦氏和严氏已是捂住了脸，不敢再看。苏锦弯了弯腰，三双乌溜溜的大眼睛瞬间与他对上，都愣住了。说我是老虎，好啊，定如你们所愿。黑宝到沙岩城了，需要登记一番。系统应声，仔细地理了理自己的衣衫，大摇大摆地下了车。黑人像是在看什么稀有之物似的，一个个目不转睛盯着系统就是打量。随你们看，我筒子以后可是要做黑将军的，这点小场面我才不怕。城门守卫认真地核实片刻，恭敬地将文贴交给陈北清道：哈，陈统领，您带队直接入城面可，只是这位陈统领，您别误会，只是近来边关戒严，任何人都要细细盘查清楚。这位的容貌实属特别，属下不得不问，还望您海涵。我是来找明爹的。你爹是？好家伙，这么黑，这爹得黑成啥样啊？别说他们沙岩城，就算整个滦州也没听说有这号人物啊。我爹叫明爵，是太子。谁？是太子。这一带的防御稍显薄弱，若敌人从此峡谷，报！明爵抬眼望去，启禀殿下，陈统领奉命前来，属下已经将人带到副营外候着。此外，随行而来的还有您的儿子。你说谁？自称您儿子，9岁显眼的那一位。
明觉看了他一眼，也没再说，大步朝着营帐外走去。他前几日才收到孩子们的信件，提到有个小哥哥会来找他。苏锦也知道他有个朋友要留在他身边一段时间，其余便没再说。而如今他儿子，而此时的一处副营内，这是太子殿下的孩子？我的娘哎！俺们在外可长见识了，是不是都没事做了？都散开，看什么看？人群瞬间轰散，视野顿时开阔。你好呀，佐伊。刚才那群人说什么？殿下的孩子？我家殿下在外还有这么个儿子，太子妃真乃神人，这生的孩子还有带色的。明觉到时，两人已是大眼对小眼儿，脸贴得极近，佐伊就差没把眼珠子掉在系统身上了，企图找到一丝白净的地方。佐伊立即闪身退开。系统第一次正式见到明觉，站起身，整了整衣衫，黑黑的小手向前一伸。你好，明觉，我是黑宝，苏锦的好朋友，最好的那种，很高兴认识你，宿主的男人。明觉愣了一瞬，面上也没惊异，向前一步，郑重道：你好，我家妻主提过你，很高兴认识你，筒子。他知道这位就是被苏锦提到过多次的名叫筒子，自己却从没见过的朋友，是他在乎的人。以后我就在这里住下了，会好好保护你的。他松开手，拍了拍自己的小胸脯，认真的保证着。明觉心中有些复杂，他摇头笑了笑，也没说什么。给他安排一下。明觉怕他不习惯，特意向佐伊吩咐了一番。不用准备，在你的营帐里给我加个床位就行，费那事干啥？殿下，这你先下去吧。罢了，只当他不习惯一忍，毕竟也还是个孩子。你先住几日，若是不习惯，我派人送你回去。苏锦没说他为何而来，他也没想到会是这么小的孩子。小瞧我了不是？我既然来了，怎么会轻易离开？我可以到处看看吗？我让人带你去，除一些有士兵看守的，其他你都可去。明觉眼中闪过一丝笑意，伸手递给他一个令牌。这副小大人的模样，倒是像他家二宝。不用，我就随便看看，你忙去吧。筒子点了点头，迈着小步子，老大爷遛弯似的走了出去。我要是赢了呢？小公子您虽年纪小，可这是军营，我们也不会让着你。你要是赢了，我们自领军棍。不要军棍，你们就叫我黑将军。好，黑将军，小黑将军。一听这话，人群顿时一阵哄笑声。果然还是个孩子。士兵结束了每日的训练，此时无事，也只当逗他玩。来，我大牛陪你练上几招。放心，我下手最有分寸了。他大牛从没见过这么黑的人，就是想趁机会近距离看看。汉子控制着手劲儿，一拳打出。系统心里贼贼一笑，伸手对上，很是坏心眼的带了一丝微弱的电流。汉子瞬间被震得后退半步，系统咧了咧嘴，缓缓地收回手。这一变故，周围的人也惊住了。喂，这我说你放水也不是这么放的呀。牛大壮，你不行你下来。小公子，我与你对上2招如何呀？尽管来，输了可不能耍赖就行。小公子，你注意些啊，我可要出手了。这一次系统没有用手去接，那人脚下一个横扫，只觉碰到硬石一般，被震得猛地收回了腿。系统身子却没有半点晃动，他正了正神色，又挥出一拳，来势要猛了许多，毫不意外的犹如方才一般被震了回来。他以为牛大壮是因其身份让着他，心里还有些看不上眼，此刻盯着人打量一瞬，诚心拱了拱手。当真是虎符无犬子，在下心服口服。这哪是一般孩子能拥有的体魄，坚硬如石啊！小公子厉害呀！我也要讨教一番。还有我。系统一一应下，心里嘿嘿直笑，玩得不亦乐乎。不多时，一道道喝彩声此起彼伏。好，以后啊，别叫什么小公子了，叫小黑将军。他们如约叫了他一声小黑将军，虽只是玩笑，也带了几分认同。系统昂首挺胸，故作谦虚的摆摆手。不知小黑将军平日练什么功夫，可否讨教一二？小黑将军这么厉害，一定是从小就学了吧？
系统眨了眨眼，骄傲的情绪瞬间一顿，半天没有出声，赶忙从系统内找了一套拳法出来，脑中过了一遍，故作淡定道：你们要学，我教你们。好，小黑将军大气。佐伊来了，佐伊又走了，神情麻木的从一圈圈士兵中退了出去，转身看着那被士兵大笑着高高抛起的孩子，一时有些无言。这孩子这么厉害，殿下知道吗？只有千日捉贼，没有千日防贼的。如此下去，边城不稳，百姓不安。先前准备一妥，末将愿意打响这第一战。冷将军所言虽是有理，但以末将看，可再等等。兵戎相见，两国征战，终是大事。倘若那时他国发动突袭，我大元怕是要腹背受敌。据消息来报，近来大齐朝政动荡，几位皇子斗得你死我活，应是无暇顾及其他。大梁也与我朝签订了2朝盟约，末将同意冷将军所言，出兵直上。明觉坐在上首，静静地听着，对此心中早有决断。冷将军带兵子时从巫峡一带穿行。系统眨巴着眼，乖乖坐在一旁，听得相当认真。商议完毕，谨遵太子殿下令。几人转身离开，一只比蚊子还小的飞虫自系统手中飞了出去，稳稳地落在了带兵出行的冷将军头上。那飞出去的是我做的小飞虫，可以定位。定位？他似是想到什么，忽然道：那只花蝴蝶也是你做的？对啊，反正他家宿主从没想过要隐瞒他，很是果决地认下了。明觉定定看着他，忍着惊异也没再问，心里却多了些猜测。苏锦的秘密就是这个孩子。太子妃，四皇子失踪了，皇宫已经戒严，皇上已命御林军全城搜人了。何时发生的？就在今早，据宫中消息，夜间时候还在，早上醒来便没了人影儿。他自己不可能出去。他夫郎给他下的那毒早已深入骨髓，让人痛不欲生。那人已经时日无多了，每日生活行动都困难的人，如何能自己离开？带人沿着大齐、大禹2个官道上去找，务必将人找到。太子妃，悬赏一事有消息了，是自一武林世家传来，其家中独子自娘胎中便已身中鬼毒，此番出动了整个江湖侠士，全力寻人，已带来消息，那人现身大禹皇陵，却无人能将其拿下。将这个给他们。需不需要再确认一番，再将这个？毕竟是这般珍贵的药。不用，这个消息就够了。接下来我亲自去。顺利吗？皇，人在棺材中顺着河道出了大院，棺材已到。好。大师，人到了。大师料事如神，这次幸不辱使命。好。说罢，他手中一抛，这个你拿去，每日服用，与你有益。谢大师。他将玉瓶死死地握在手中，犹如抓住了救命稻草般，心口带着颤意。大师，人虽然到了，但那人情况极差，神医诊断都说时日无多了，随时会没命。您看，大齐的国君定下了吗？按大师您的吩咐，派人前去暗中注意的三皇子，一切顺利。不出所料，这场宫变应是可成。是吗？3个了，那就差。大师喃喃2句，话语随风逝去，谁也没有听见。此次攻打大元，切记只可败不许胜。为何？大军败退至平崖关，命星自会送上门来。是。新任余皇死死握住拳头，他不知道这人到底要做什么，也不想知道，他只想保命。大师，据报明觉的孩子来了边关，您看。看着大师的作为，他渐渐也反应过来，他们这些被他选中的帝王都有大作用。他一直不敢深想他到底有什么用，但他知道明觉那3个孩子关系到自己的生死，只要捉到其中之一，就能代替自己。这个只能用1次，我要那个孩子无论死活。
他将一张暗淡无光的符纸递给了他。那3个孩子可抵4国任意一位国君，有了那孩子就不差了。待命星归位，一切都齐了，世间将重置。毕竟在他心里，他们本就不该存在，他只是让这世界恢复原样罢了。是。大军得胜归来，却把系统忙得团团转。他主动给伤兵熬起了药。刚开始，大夫见孩子积极，于是给他个小炉子让他看着罢了。如今却成了他们营中主力，一个人兼顾10多个炉子，一心10多用，丝毫没出差错。他抓过的药材都不用过秤，精准到一众大夫都有些傻眼。他们这与药材打交道大半辈子的人，也堪堪有这手艺，何况这还是个孩子。难不成面色黑的就比他人要厉害？真不愧是太子殿下的孩子，哪儿都与众不同。小黑将军，快坐下歇歇。不赖。小黑将军，我跟你说，我们这仗打得可快了。男子拖着受伤的手臂，闲来无事与他说起了这一次的战况。那大鱼士兵还未来得及出手，便被我一个横扫，送回老家了。要我说，男人这一生还是要上过战场才完整。他说的随意，但是还沉浸在黑将军梦里的筒子深深地记在了心里。大军安顿下来，此时的营帐内，几位将士还在针对此次战役讨论着。冷将军有事但说无妨。太子殿下，末将只是觉得此次战役心有存疑，但愿是末将多虑了。此番交战赢得实属过意，末将曾同那祁连交过手，此人身手不在末将之下。而这次，明觉听着没有打断，思绪却越来越深。我说冷大将军，你这打了胜仗怎么还打出忧虑来了？他还能故意败给你不成？现在我们最该做的就是乘胜追击，趁他们没缓过劲儿，直接打到他们余城下。哦，对了，殿下，冷将军有伤在身，这次换我老秦去，保管打的那群孙子回老家。冷闯看着自己被祁连那一刀划伤的手臂，皱了皱眉。只是简单包扎，如今还渗着血水，但这对他而言不过小伤罢了，根本不值一提。行了，冷将军先去处理一下伤口，至于你说的事，我会派人去查。他自是信冷闯所言，既然心中有疑，定是哪里出了问题。两军对弈，战术颇多，若敌方故意败北，那此举目的在何呢？平牙关。明觉似是想到什么，眼眸深了深。夜间，明觉躺在榻上，思绪翻转。不远处的一张小床之上，系统假装睡得很熟，为此还打起了小呼噜。这可是他曾经用来应付秦氏的绝妙法子。明觉小声地叹了口气，努力让自己放平思绪。系统还在为自己完美的伪装美滋滋，心里疯狂地呼叫着苏锦。正在赶路的苏锦猛地勒住缰绳，顿了顿道：“说，不要这么冷酷，对你未来的将军朋友客气些。”苏锦缓了缓神，下马朝着身后一挥，也没再赶路，准备休息片刻。将军？谁？我呀！现在可是很多人叫我小黑将军。等我长大以后呀，想到这都是他亲手画下的大饼，现在除了后悔还是后悔。我说你差不多就行了啊，人家逗你玩呢，还当真了。话说你这身体能长大吗？你见过有孩子做将军的吗？系统膨胀的心扑哧一声落了下来，却不知道怎么反驳。看着那不远处榻上的人，冷笑了一声，阴阳怪气道：“你想不想你叫夫郎呀？哎呀，我忘了，你看不到他，他就在我旁边，还说梦话呢，让我听听，他说什么呢？”还未说完，系统猛地切断了联系。我就不告诉你！哼，宿主最会戳我心窝子了。系统气呼呼地拉过被子盖住了脑袋，他习惯性地扫视一圈，准备睡觉，下一秒却猛地睁开了双眼。只见两个黑衣男子鬼鬼祟祟，一看就不是好人。只听一人道：“
你速度快点，这个你拿着。如有人阻拦，实在无法将那个孩子带走，便拿着他自爆，弄死也行。这玩意儿天下也找不到第二个，珍贵着呢。今夜无论如何也要成功。毫无人气的男子犹如木偶似的呆滞的点了点头，一个闪身便没了影儿。孩子？哪个孩子？除了我还有哪个孩子？还没等他疑惑，只见那男子身法极快地穿梭在军营中，夜间看守的士兵都没有察觉，只觉一阵冷风飘过。那个人怎么那么快？别人都看不见吗？为什么？他是怎么办到的？似是想到什么，猛地坐起身，朝着一旁快速道：太子，有人来了，好像是为了孩子来的。诶，对了，整个军营再也找不到第二个孩子了，那个孩子不就是我了？你睡下，我去解决。别去，那人有一张很厉害的符，你去了有危险的，他是用来将我带走。他答应了宿主要好好护着他夫郎的，反正他也死不了，不能让宿主的夫郎去冒这个险。你快出去，待会儿那个人来了，我跟他走，我死不了的。他想到一个不错的办法，他要给他家宿主当卧底去。哼，关键时刻还得靠我筒子。不可，你快点出去，我答应了苏姐要好好护着你的，快点，我死不了，我的身体就像花蝴蝶那样，不是人没有生命，快点，来不及了。说着他还示范一番。苏锦同意的，你妻主的意思你总不会违背吧？这一次我筒子一定要去掀了他老窝，给崽子们报仇。系统斗志昂扬，却忘了要同苏锦说上一句，此刻正劝着明觉。你能联系上他？对，他同意我这么做的，你要听话。他来了，你从那儿跳出去，别出声。他目的在我，记住，我死不了。明觉没有出去，就这么定定地看着他。你忘了那人的本事，还想让3个崽崽去死？如果浪费了这机会，就再也抓不到他了。你再这样，我下次就偷偷溜去，不告诉你了。哎呀，真是急死个桶了。明觉猛地抬起头，眼中闪过一抹厉色，深深地看了他一眼，嗓音沙哑道：你小心。系统见明觉出去，他又拉过被子将自己裹了起来，躺下了，只露出半个脑门在外。营帐内似有一阵风刮过，那人扫视一眼，死气沉沉的眼眸对准了小床上隆起的人，手一伸，没有拽动。片刻，他就这般连人带被子扛了起来，转身消失在了眼前。明觉从一侧走出来，看着空荡荡的床榻，对着暗处一个示意。他拧了拧眉心，心中有些复杂。他竟不是人，那是什么？嘿嘿，被绑架还自带被子，这样就不会被硌着了。宿主一定得夸。对了，宿主。筒子猛地想起，他还没跟苏锦说呢。等我解决了再给他个惊喜。不多时，他看见那死气沉沉的男人将肩上扛着的自己连着被子横在了马上。带出来了。男人不会说话，只是呆愣地点了点头。黑衣人微微解开被子的一角，伸手摸了摸。黑夜下他也没细看，确定是孩子，神色大喜。他翻身上马，一个挥鞭策马离去。半道系统看见自己又被转手了几人，像是怕被追上，一路都没有停歇。终是在几日后，他被人扛进了一处幽深密林繁茂之地。系统放眼一扫，皇家陵墓，那鬼东西就住这儿，可算到了。鬼东西，我筒子来了，等死吧。殿下，这次出动不少人手跟了上去，黑宝那么厉害，会没事的。左一见他家殿下一直盯着手心动也不动，还当他是在为黑宝担心。这般灵动的生命竟不是活物，那他是如何活动的？傀儡吗？明觉眼中的疑惑越发深。报！太子殿下，太子妃已到城外，现……太子妃。说完，没等人回复，起身便往外走。哼，这男人刚才还一副心事重重的样子，这听到了自己太子妃来了，跑得比谁都快。此时等候的苏锦正低着头，无聊地蹭了蹭脚下的石子，看似什么都没关注，却暗搓搓听着他人的对话，听他们左一句小黑将军，右一句小黑将军。苏锦眼中闪过笑意，但家伙在这里混得很开啊，难怪最近这么膨胀，待会儿见到得好好夸夸他。
男人脚步极快地朝他走来，眼中盛满了星光，再也见不到他人。天地悠悠，唯红颜难逃，暮雾朝朝，我魂牵梦绕。江南落花飘。你怎么来了？往日冷峻的面容瞬间一柔，虽是这般问，眉眼却带着笑意。明觉牵起他的手，在掌心揉了揉，带着便往回走。素锦低头望着被牵住的手，满意点了点头。想你了，就来啦。明觉眼色一深，侧头看了他一眼，交握的手紧了紧，什么也没说，脚步更快了几分，一路将人带回了营帐。左一看着两人进去，十分有眼色的站在营帐前当起了守卫，谁来了都不能打扰。明觉刚想将人抱住，想起了黑宝的事儿。有件事，什么事都不重要，现在你就该好好的给我抱抱，过来。明觉眼角划过一丝无奈，一把将女人狠狠抱在了怀里，想到心中的担忧，很快便放开了。明觉唇角微动，刚开口，长长的话语尽数吞没。苏锦面色凶狠，重重地吻了上去。这男人就是欠收拾。明觉很快沉浸在了两人交织的气息之中，良久，两人微微喘息。明觉这次坚定地按住他的肩膀，快速地说道：你能联系上黑宝，那他现在有没有事啊？我这黑宝不是人类，那他是……这才多久，那家伙底儿都露没了，小马甲全被扒了，他有什么事儿？对了，黑宝人呢？说完在心中叫了几句：筒子，你人呢？我到滦州了，这家伙不会还在生气呢吧？此时的明觉也怔了一瞬，看他一副什么都不知的样子，神色瞬间严肃了起来，语速极快地将系统的事儿说了一番。方才心中好声好气呼喊系统的苏锦，只觉脑瓜子嗡的一下，呼喊的语气瞬间一变，咬牙咆哮道：系统！大鱼黄陵被人放在一棺材身旁的系统缩在被子里，一点也没有身为被绑架者的觉悟。他看着身旁的棺材，小心翼翼地往里面扫了一眼。咦，这位邻居我筒子认识，不就是那位大圆胖皇子吗？他怎么在这里？棺材里竟然还有呼吸呢！还不等他多想，一群下人簇拥着一位面色苍白的男子走了过来。皇，这被子里面就是那个孩子。好，重赏。有了这个孩子，他再也无需担心了。解开。皇，我们试着解过，可怎么也打不开。确认这里面是明觉那孩子。皇，是属下亲自结印的，木甲自大元军营中爆出，属下摸过，确定是个孩子，只是这孩子似乎没了气息。听着干嘛？给我拿刀划开！下人们听令，举着刀冲着被子划了下去。是哪个孙子耽误爷爷我睡觉？等爷爷出来，非敲断你的狗腿！系统努力回想以前听过的脏话，扯着嗓子，语气生硬地喊了出来。气势上他不能输，至少确定是孩子。没想到这大元的太子殿下是这般教导自己孩子的。这孩子还活着，那这几日他不吃不喝，如何挺过来的？余黄看着不知何时站在自己身旁的人，赶忙道：见过大师。果然是他，宿主第一次就猜对了。嘿，来活了。孩子带来了。是，这一次很顺利，那里便是。很好，将他带过来。余黄一个示意，这一次不用别人动手，系统一个鲤鱼打滚站了起来。嘿，那孙子，爷爷我出来了。他这一露面，把人都吓住了。嘿，孩子。余黄更是被吓得倒退两步，死死地看着那个犹如被浸满墨汁的人。怎么会有这样的人？他当初听闻滦州传来的情报，只知明觉的孩子肤色有异，哪知会是这般有异。大师，我不知道他是这般模样，可能抓错人了。这般怪异的孩子，狗东西，你说小爷坏话，我哪里怪了？我这是健康美。说完，他撸起袖子，腿向着后面蹬了两下，做事就要冲上去干架。他今天非得将他们揍成猪头不可。然而一旁的大师，他不敢置信地闭了闭眼，再次凝目望去，嘴角不停地翻动着，脸色又白了一分。怎么会什么也看不到？不可能啊！他不信命地再次去看，系统却已经犹如小牛犊子般冲了过来。几个下人忙去拦着，然而接触瞬间，一个个猛地被顶飞了出去。
拦住他！这黑孩子怎么这么大劲儿？下人听令一涌而上，近来在军营也不是白混的系统，双手握拳，没有招式就是冲，双拳带着电流，但凡碰上之人都是一阵颤抖，一路不带停的冲到了余黄和大师面前。狗东西，想害我家仔仔？别以为你换了个马甲我就不认识你了，还大师？不就是那狗屁道长吗？明天就送你去见阎王。余黄犹如看怪物一般盯着他，连连往后退。只见方才那还不曾动作的大师猛地打出一道虚影，系统没有丝毫感觉。然而此时脑中一声咆哮，瞬间吓得他一个机灵，身子僵了僵。大师见他这反应，满意点了点头，再如何奇特也终究是人。看似被制服的系统，此刻脑中却是另一番场景。系统，听我说，现在不论你在哪儿，不要让别人发现你的异样。那人不简单，你虽有本事去制不击他，若没有一击将人杀死的把握，就不要冲动。要是这次让他逃了，他会更警惕。宿主，那我要怎么做？没事儿，你就待在那儿，我很快就来。多余的话都不要说，多说多错，沉默。系统得到指令，瞬间有了主意，双目一闭，晃晃悠悠地倒了下去。大师看着地上的人，若有所思。将人看守起来，不可让人跑了。这孩子我有用。是，还是大师您厉害，一出手就解决了这个坏孩子。大师淡淡一扫，盯着那张黑黑的面容，燃起了兴致。从他刚才的话中，可知这孩子清楚他是谁，并且知道的还不少。与苏锦有关的孩子，这是他唯一看不透的人。若不是方才那符对他有用，他还当这是个妖物。想到此，步伐虚晃，很快便消失在了原地。交代完系统的苏锦拧了拧眉心，他现在不担心系统的安全，倒是担心他一个抖机灵，什么话都往外冒。若是那人被他弄死了也就罢了，若是没死，想到此，苏锦的心沉了沉，也不再同明觉温情了，侧身道：他没事儿，我现在去找他。乖，你放心，不会有事的。明觉神色复杂地看着他，他想，他知道他们是如何联系的，以前他经常独自发呆也是如此了。两个人竟能在心中对话，随时随地都可。他们之间是，他是什么？不知为何，他现在很想知道这个答案。他不是人，是我最好的朋友。他想了想，不知道要怎么解释系统这个名词，脑子一转，他就像铁器金银这一类的成了精，有了人类的身体。刀精。苏锦看他一副若有所思的样子，只当他是明白了，点头欣慰地笑了笑，觉得他家夫郎果真聪明。交代了几句，心中有忧虑，他也没多待，抱了抱男人，转身便走。片刻，他想到男人那一闪而过的异样，终是不放心，又倒转了回来，看着明觉，认真道：在我心里，你才是与我心意相通的那个人，无论何人都不及。明觉抿了抿唇，眉眼舒展，轻声应道：看来是我想多了。夜幕降临，系统用他炉火纯青的昏睡技能骗过了所有人，手掌一阵摸索，一群小东西飞了出去，身上的绳索骤然断开。很快又听咔嚓一声，牢门大开。看着门外还有几个看守的人，系统摸了摸自己的小黑脸儿，得意一笑，正大光明顺着暗处的角落溜了出去。你有没有听到什么动静？能有什么动静？你怪会大惊小怪。那应该是我听错了吧？系统听两人这话，心中哼了一声，拐出了牢门，漫无目的到处瞎转悠了起来。今夜皇帝咳血了，唉，这一夜又要折腾了。前几日引荐都快好了，这又……要我说，就是这皇陵阴气太重，也不知皇怎么这般想不开，好好的皇宫不住，却在这里住下。你可闭嘴吧，要是被听见了，我们俩都得倒霉。你瞧我这嘴，不说了，走，皇还等着呢。两人也没再说话，脚步极快地向前走去。系统站在转角，看着路过自己身边的人，一脸兴致地跟了上去，他要去看看。皇，要奴才去传神医过来吗？不必。他如今这模样，除了大师的药，谁也治不了他。下人们端着汤药走了过来，恭敬地放置一旁，低头往后退去。皇，
药好了。一碗药下去，面不改色，似是习惯了一般。大齐之事进展如何了？皇，一切顺利。大齐三皇子手段不差，为人也够狠，很快应能听到好消息。还有那黑孩子的事儿，派人去栾州探清明觉的孩子是否在兰州。孩子与我很重要，不可再抓错。是。系统蹲在角落里同苏锦重复了一遍，自个儿却没想明白。宿主，他要干啥呀？苏锦快马加鞭，正在赶路，看着远方，双目盛满寒意。你多注意，他说的话都传给我。好，放心。系统虽然不明白这人说什么大齐三皇子，但是他听清楚了，这家伙要去抓崽崽。他看着那人喝了药躺了下去，面色缓和，一副安然欲睡的模样，他筒子如何能忍？呸！狗东西，想睡觉，做梦！一群蚊虫从他手中窜出，乌压压一小片，一股脑全扑向了床榻上的人。下人们听见响动，想要阻拦之时，已是来不及了。皇，快躲开！系统满意的看着里面的混乱，笑得好不得意，一阵风似的窜了出去，丝毫不顾忌的放声怪笑着。来人，有鬼啊！夜晚，整个皇陵都躁动了起来。你们去那边看看。你们跟我来，都给我好好找，是何人胆敢在此装神弄鬼？找吧找吧，要是能看到你统爷我，算你厉害。筒子十分满意的听着身后一阵阵敲打呐喊声，心里猛地吹了个口哨。刚休息下的苏锦揉了揉脑袋，咬牙道：系统。他怕这家伙出事，一直没切断联系，现在只想冲到他面前，给他脑瓜子狠狠来那么一下。对不起，我忘记你是要睡觉的人。哎，宿主，你尝试过夜跑没有？下次我带你啊，贼带晚，我还有配乐呢。嘿嘿嘿，我明天还来。苏锦一听这话，黑了脸，啪的一下断了联系。系统啊，你给我等着！宿主。系统不死心的唤了两声，见没人理他，头一扭，昂首挺胸的走进了地下监牢。打开门走了进去，还贴心的给牢门锁上了，仿佛没有出去过一般。有查到是何物吗？皇，有人见到，说是一道影子，没有头。不是，奴才看得很清楚，是一张嘴，没有身子。一群人哆哆嗦嗦回忆着昨夜恐怖的一幕，七嘴八舌，越说越夸张。给朕闭嘴，滚出去！他气息上涌，重重的咳了起来，整张脸更是痛痒难耐，控制不住的用手去抓。皇，不可，你忍住，神医吩咐了，不能抓。余皇拿起一旁的茶盏全砸了出去，大师刚至，茶盏飞溅而来，他一甩袖摆，生生的打飞了出去。他什么也没说，看着座上的余皇，眼眸却更淡了几分。大师，我不是冲你，只是我这……大师，你可要救救我呀！大师不动声色的后退一步，没有说话，只是又递来了一玉瓶。带我去见那个孩子。你的好。拿到自己想要的东西，余皇也不顾脸如何难受，激动的亲自在前带路。宿主，那俩狗东西来找我了。他问你什么都不要说。放心放心，我懂。大师，人已是一夜未动，您放心。大师上前看着双目紧闭的黑孩，手一动，打出了一道什么。宿主，他好像给我施展了什么，现在正一动不动的看着我，我要怎么办？睁开眼。系统也不问，乖乖照做，慢慢悠悠的睁开了眼。你和苏锦什么关系？系统翻了个白眼儿。你不说我也知，他与你关系极为亲密，你与世俗不相容，他为你掩人耳目。你告诉他，我若拿你换他一样东西，不知你值与不值啊？好孩子，我可助你脱离世人的眼光，换了这一身肤色，只是需要最亲密之人助你。系统的笑容差点维持不住。狗东西，你知道这皮肤花了我多少任务点？你竟然想给我换了？我筒子上上下下最贵的就是这一身皮，呸，缺德玩意儿！系统心里气呼呼的，也不笑了，眼睛一闭，不看他了。
大师连翻几句，却丝毫没有得来回应，盯着那张黑黑的面容，怔怔地看了半晌。无论他如何掐算，都是一无所获。既如此，将他一起带上。您放心，严寒。他只说了一个名字，余黄却立即明白了他的意思。这要是我将严寒引来，要开始了吗？那谁来代替我？可那3个孩子还未捉到。大师什么也没说，定定地看着他，目光无波无澜。但是你会活着。他知道。他还想着如何解释，原地却已经没了人影。苏锦听着系统脑中的转述，愣了一瞬，思绪快速翻转。我明日便到，找一找有没有我们之前烧过的那种树。好，我今晚还要去跑步，等着，我给你找去。别太嘚瑟，谨慎些。系统也没反驳，暗搓搓地等着夜晚的到来。我筒子是属于黑夜的。明觉看着手中的防护图，扫了一眼，提起笔，丝毫不差地绘制了下来，折作2份，装在了密函之内。报，殿下，出事了！何事？殿下，冷将军那受了刀伤的手臂，不知为何今日一早疼痛难忍，如今已现溃烂之际。大夫言道，必须要尽快截断才可保命。佐伊擦了擦额角的汗水，心中也是急得不行。冷将军一生戎马，如今受此重击，实在令人心痛。日后怕是……现正是攻打平崖关之际，本是冷将军领兵前往，却出此意外。那这一次谁人领兵出行？明觉撩开帘子，空气中弥漫着苦涩的汤药味，一声声痛苦的闷哼传了过来。末将参见太子殿下。冷将军无需多礼。明觉细细地看了眼他黑紫色的伤口，眼中若有所思。可知其因？太子殿下，冷将军这手臂伤本是小伤，用的也是军中最常用的伤药，属下绝无用错的可能。你们可有解决之法？殿下，属下无能。冷将军之状似是中毒所致，毒发前毫无迹象，现在再寻了解毒之法也是来不及。过了今夜，若是再不动手截断，怕是性命难保。殿下，我忍得住。程大夫，你来吧。他看了一眼自己的手臂，别开了脸，往嘴中塞了块东西，死死地闭上了双目。香雪，一旁的将士个个眼眶发红。确定是毒吗？解毒之后，你可能保住他的手臂呢。毒解了自是可以，只是殿下此毒，属下现今毫无头绪，冷将军怕是等不了。给他服下。殿下，这个是……这莫不是太子妃悬赏令上的解毒丹？对，我怎么忘了？太子妃这般宠爱殿下，这解毒丹怎会不给他备上？明觉淡淡的应了一声，朝着常大夫示意。殿下。一圈人通红着眼眶，全都盯了过来。他们自是知道太子妃悬赏令之事，哪想还能亲眼见到。冷闯拿掉口中咬着的东西，有些发怔，抬眼看向太子，起身就要跪下。末将谢殿下，但此物乃太子妃赠与殿下保命之用，如此珍贵，臣不能受之。冷将军为我大元镇守边关多年，劳苦功高，何物你都受的。他缓了缓，接着道：你无需多虑，这药太子妃为本殿备下甚多，本殿不缺。明觉没有再说，眼神示意常大夫上前。常大夫连忙应是，忍着激动取来水，亲自为他服下。谁人也没离去，一动不动地盯着瞧。不多时，只见冷闯面容舒展，脸色也不似方才的苍白。神了！殿下，冷将军伤口的黑紫之色消退了很多，待在下将那腐肉去除，上些伤药，再养些时日，这手应是保住了。太子妃出手这等神药，竟真的可解百毒，如此珍贵，定是稀少。太子却舍得拿出，实乃……谢殿下，谢太子妃。谢殿下，谢太子妃。明觉点了点头道：好好养伤，此次平崖关一战，本殿亲自领兵前往。殿下，末将可以，我老君也可带兵。明觉摆了摆手，止住了身后的话音，转身离去。殿下，冷将军虽然有伤，但秦汉秦将领也可带兵，您无需亲自前往。秦汉实力尚可，但智谋尚缺，此战事关重大。大齐即将上位的王同大虞国君私交甚笃，大元
家于两国，准备一番，明日启程，我自有打算。是。还没消息传来。皇，暂无，您放心，今夜已做好准备，不管那是何物，只要出来，定将其拿下。时间一点点流逝，就在他以为今夜应是无事发生，他双目刚刚闭上，只听咚的一声巨响，一块巨石从天而降，重重地砸在了床榻侧方。系统向下瞄了一眼，得意一笑，转身跳了下去，看着漆黑的夜色，抖了抖腿。我来喽！哇哈哈！那个东西又来了！声音在这里，快出手！抓到没有？没有，这里什么也没有。一阵喧哗，整个皇陵再次热闹了起来。系统跑得带劲儿，却也没忘了苏锦交代的事儿，一边飞窜，一边细细地扫着，连木下都没放过，嘴里还不停地念叨：书在哪儿呢？他不知怎么的穿过了一条小道，越走越偏，耳边的声音也越来越少，像是与方才的喧哗之地隔绝开来，走入了另一个世界一般。左戳戳，右瞧瞧，也没看到什么有意思的，连棵长得相似的树都没找到。白天他可是同宿主拍胸脯保证了，找不到，宿主又得笑我吹牛了。哼！他深吸了口气，像是在全身发力，向更远处看去。咦，原来狗东西你住这儿啊！高处的山崖边，蒲团上静坐的白须老者豁然睁开了眼，环顾四周，却什么也没发现。谁？出来！然而回应他的只有空寂的回声，伴随着几道昆虫的嘶鸣，再无其他。方才是错觉，他精修道家之法，直觉最是灵敏，望着仿佛触手可得的星辰，手下翻转，几枚铜钱掷了出去。看着这一副凌乱的卦象，他不死心的再次一抛。怎么会？系统看他一次次的抛着手中的东西，嘴里叽里咕噜不知道在说些什么。他站在山脚下犹豫片刻，最终也没选择走上去。他早已看遍了，那狗东西住的山顶也没有种那树。难道我家宿主猜错了？明天宿主就来了，我筒子却一件大事也没办成。哎，就在此时，他看见那大师速度极快，直奔山脚而来。系统表情丧丧地瞥了一眼，敷衍地往暗处藏了藏，丝毫没有离开的意思。他以为这人也像旁人一样看不见他，谁料忽来的一句话让他懵了一瞬。你是如何找到这儿的？还想炸我？哼！大师直直地朝他走来，黑暗中像是能看见一般。说话！他真能看见我啊？嘿，去！你要我说，我偏不说。刚才是你在看我，你的本领很特别。他说完，迅速出手捏住了系统的衣领，提着人便走。既如此，那便留下吧。也许这个孩子比任何一人都合适。你带我去哪里啊？喂，我说你温柔些，你把年纪了还这么粗鲁，我这衣服很贵的，你赔得起吗？大师充耳不闻，提着他一路疾步来到一处八卦阵下，将人丢了进去，转身盘腿坐下，不知鼓捣了些什么，身旁静得可怕。系统看着他从身上拿出一节节树木，瞬间双目泛光。哇哦，原来藏在身上了，嘿嘿嘿，找到了。筒子，昨晚跑得如何？半晌也没等来回应。筒子，睡着了？像是消息延迟了一般，一道哭哭唧唧的声音传了过来。宿主，他想将我做成傀儡，不过我撞晕躲过去了。嘿嘿，他还以为成功了呢。你被他捉住了？对，我找到他老窝了，也找到那树了，不过都被他收在了身上。那东西好像没有多少了。苏锦伸出了口气，状似夸奖的咬牙道：很聪明，我很快就到。我也觉得自己很棒。苏锦也没再说话，手一挥，坐下的马飞速窜了出去。申时已过，大师看着枯枝一点点燃尽，嘴角扬起一抹淡淡的笑意，转瞬看着依旧昏睡不醒的系统，眼中带着几分犹疑。这个孩子同他人是不一样的，这醒来的时间也定是不同。
就在他伸出手正要将人提起之际，咻的一声，一道闪着火花的箭矢猛地划过。大师一个闪身避过，他目光一聚，望向前方，目光死死定在那远处人影身上。昏迷的系统兴高采烈地给他家宿主鼓起了掌。他来了，他带着火箭筒来了！我这系统出苹果真精品。哦，宿主换的这火箭厉害了，宿主再来！接二连三，几道箭矢已是射了过来，丝毫没有给那人反应的机会。大师面无异样，侧身躲开一道道飞箭，嘴角还含着一丝笑意，看着远处，目光淡然。我列阵在东，会逢人生杀；我列阵在西，是鬼魅明杀；我列阵在南，手心底越发；我列阵在另一侧的大师手腕翻转，箭矢在身前猛地停了下来，刷刷几下，尽数掉落在地。苏锦见这一幕，非但没有停下，反而勾唇一笑，手下不停，依次射出几箭，却在最后一支箭矢上多看了一眼，眼中带着阵阵寒意，素手轻轻一放。大师看着源源不断的箭飞来，面色越来越沉，手上一阵翻转，动作越来越快，飞箭同方才一般，随着他的动作一个个停在身前，掉落而下，一道带着金光的箭矢混在其中，直射而来，倒数打出，二者接触瞬间，金光大盛。他捂住胸口，一口血喷了出来。变故突然，他想避开之时已是来不及，就这般生生地瘦下了。大师不敢置信地抬头看去，远处的早已没了人影。苏锦，出来！无人回应，压下喉咙的星意，努力平和道：苏锦，出来，不许装神弄鬼。大师凝目望去，个闪身将地上躺着的人抓在了手中。出来！啥？我就一吃瓜群众，抓我干嘛？还能不能好好的看戏了？都说了不要提着我，这狗东西又拽我衣领，我筒子不要面子的吗？你去将苏锦带来。宿主，那狗东西又提着我呢，他命令我要我将你带来。还没等苏锦回答，有了个想法。我要不要假装答应他？不要动。话音刚落，苏锦已是出现在了眼前，昂首阔步，一步步走来。待看到大师手中提着的人时，脚步一顿，故作慌乱地看了一眼，似是不敢置信系统竟被他抓了一般，强装镇定，眼中的惊疑一闪而过，却还是被大师瞧了个正着。金云道长好久不见了，可让我好找啊。他果然在意这个孩子。宿主，你为什么这么吃惊？系统只觉自己小脑袋瓜子又不够用了。别闹，好好做人质。哎，好嘞。告诉我，那剑上的东西你从何而来？仅一道金光便将他伤及至此。哦，你说那个呀？他拖着长长的尾音，却什么也没说。这个孩子你也不在乎？什么孩子？我不认识。是吗？那我送他离开。说罢，掌心伸展，就要向着系统袭去。住手！放了他！我说，你问我什么都说，不要伤害他。你没有和我说条件的资格，告诉我那是什么？在那夜黑风高的某一天，我无意摔下山崖，本以为必死无疑，谁料得遇一老人，他见我冰雪聪明，天资过人，临终前非要收我为徒，传我武功，赠我武器。这东西便是在那处山洞得来的，被我做成了箭矢。这说出来谁会信？在侮辱谁呢？真是不走心，别人会信才有鬼呢。然而青云却是一脸若有所思，深深地看了他一眼。我说完了，你放了他，孩子是无辜的，你不要伤害他。这一次是我说了，我随你处置。长叹了口气，带着股赴死的决心。只是在死前想问道长你一个问题，不然我们便一起死吧。青云面无血色，紧了紧手中的孩子，盯着他没有说话。我自认未得罪道长你，敢问你为何一而再再而三出手要害我孩子性命，目的何在？你不该存在，你的孩子也不应该存在，你们皆是异端，你与明觉皆是早亡之相，而那3个孩子更是不应该存在世上。这个世界因你们出现了偏差，若是没有他们，
一切都会顺利。这个世界一切的祸乱，皆因你们而起，便由你们终结吧。那你呢？为何要这世界恢复正常？你想如何去做？他顿了顿，补充道：这是我临死前唯一想要的答案。我想一切如常，想这世间再无异端，只要你们消失便可。这世间最该去死的是你！青云似是没想到他会突然出手，带着手中的人急速向着一旁掠去。你不在乎他，既如此，转而低头看向系统。好孩子，他既不在乎你的生死，你便去将他杀了吧。系统两眼发直，愣愣地点了点头。青云满意地将人松开，直直地看向面色惊疑的苏锦，唇角带着一丝笑意，一只黑乎乎的拳头毫无预兆地砸了过来。青云内伤未愈，又受此重击，抽搐着往一旁歪去。狗东西，你统爷陪你玩玩罢了，你还当真了？惊喜不？不知道你了，快！一群散着金光的飞虫蜂拥而至，瞬间将盘腿调息的老者包围了起来。宿主，你这次是下血本了，冲，弄死他！青云虽是重伤，丝毫不惧，一道符打了出去，贴着金符的飞虫急速旋转，犹如形成了一道光圈，将人围得密不透风。打出的符瞬间被挡了下来，寻不到一丝逃离的缝隙。苏锦特制的箭矢却毫无阻碍，在他还未反应之际穿了过去。这一箭为我家太子，我要你看着自己引以为傲的道术无处可用。呀，苏锦，他怎会有如此多的精品道符？你这些东西从何而来？你是谁？不可能，这世界上怎么会有人能织出这一箭？为了我家仔仔，我要你尝尝那万重噬心之痛。说完，手下一松，带着毒汁的利剑犹如脱缰的野马飞了出去，正中腹部。这一剑为我，为这天下，我要你死！一道寒光直逼青云脑袋而去，他看着飞来的利刃，心中有一瞬间的解脱，眼角还带着若有似无的笑意。他深深地看了一眼苏锦，似是说了2个字，之后便永远定格在了那一幕，再无声息。平崖关，虞国大将祁连早已在此等候多时，连连几日不见援军前来。他站在营地前来回踱步。来人，将军有何吩咐？今日前方可有动静？将军，并无，但据探子来报，近来大元对外出动了不少士兵巡查，依属下看，应该是做了发兵准备。将军可要再多做些准备，我们这一战赢面不大。之前那一战，大禹损失惨重，这般之下却得来了皇的嘉奖。他不知道将军到底要做什么，竟要拿将士的性命去做赌。按计划行事，无需做其他的。他心中又何尝不痛？那些都是与自己出生入死的兄弟，但终是皇命难违。皇帝命他拿几万将士性命作赔，仅仅只为让那大元太子步入平崖关。他不知道这里有什么能令皇信誓旦旦留下一国太子。现在整个大军士气低迷，已是无力抵挡大元再一次进攻，他们退不得，进不得。祁连看着帐外的士兵，目光怔愣。是我对不起将士们。戎马半生的一代将领，似是被压弯了腰。这平崖关若是留不下名爵，那将是他们所有人的埋骨之地。殿下，再有1日便到平崖关了，那里多是山岭，属下已命人前去探查，切勿打草惊蛇。名爵翻身下马，手一挥，原地扎营。大禹退兵，冷闯受伤，一切的一切全都指向了他心中猜测的。殿下，您吩咐的事已妥，大禹派出的探子，属下命人放行，未阻拦，想来也快将消息传回去了。秦将军已带兵出发。名爵点了点头，若是之前心中有疑，他会派人查探，多做准备，但同样的，他也会一探到底。如今他心中回荡的唯有那人含笑的眼眸和最直白的话。若是明知山有虎，还偏向虎山行，
那不是英勇，那是傻，是脑子有坑。不论前方敌人的手段有多深，只要你不去，不给他机会，他就打不着你，一切都是空谈。他说过，所以他记下了。男人似是想到什么，转身吩咐道：在此多留几日，派人去寻朝阳花子，太子妃喜欢。说完也没等他回复，转身离去。殿下这情绪怎么比天色还无常？佐伊看着他的背影，认命的带人去找那什么朝阳花。报，将军，平崖关外雁岭之地，探得援军痕迹。谁人领兵？可知现今到了何地？将军，这一次领头之人并非冷闯，也不是秦汉，虽是没看清，但是依身形看来，像是大元太子。好，再谈，务必确认无误。是。悠悠转醒的余黄不知他的靠山已然倒下，此刻虚弱地躺在榻上。找到那东西了没有？花，那东西昨夜出现后便再无动静，已从外调了御林卫前来捉拿，今晚定不会让他再逃了去。余黄张了张嘴，想再说什么，喉咙发痒，猛地一阵咳嗽。苏锦和系统躲在外间嗤笑道：这还是个病秧子，被人折腾成这样，也是可怜呀。宿主，咱们什么时候动手？我可是想揍这家伙很久了。动什么手？当然是将他狠狠修理一顿，让他惦记我家仔仔。哼！别，这人死不得，你可别再折腾他了，我要他活着。这人活着的价值要比死大多了，况且还有事儿想问问他。童子，你去将人引开，越混乱越好。还在往里面暗搓搓偷看的系统，随即迅速反应过来，身子一转，嗖的一声就没了黑影。苏锦转了转手，大摇大摆地走进了室内。你是何人？大胆！大师的事你知道多少？苏锦。余黄自是认出了苏锦，他私下收集的情报多是关于这个女人的，又怎会少了她的画像？你的大师已死，无人能再保你。接下来，大师死了？他似是想到什么，惊叫一声：不会，大师不会死的，你骗我！要我送你去山顶看看他的骨灰吗？告诉我，那大师都曾交代了你什么？说，你便能活。大师死了，他死了，那我如何还能活？我如何能活？是你杀了他？说。大师死了，这世间还有何人能救我？既如此，你们又凭什么活着？苏锦，我告诉你啊，我什么都告诉你，我要你听着。大师死了，我死了，你的男人大元的太子殿下也会去死。他看着神色大变的女人，癫狂大笑了起来。大师在平阳关，他设好了坟墓，只要他踏过，哪怕他什么都不做，也必死无疑。那里的一切都是为他而设。我要你清楚地知道他如何死去，却无能为力。你救不了他，来不及了。苏锦死死地攥紧双拳，眼中赤红一片。他猛地抬起一脚，朝人狠狠踢去。男人倒飞出去，后背重重撞在柱子上，双目一闭，昏死过去。苏锦杀意大盛，手中的匕首直直甩出，却在最后一刻仅剩的理智死死压住，手腕偏了偏。这个人还不能死，我不能慌。距平崖关不远处的山岭中，殿下，我们已经在此驻扎2日了，何时出发？左翼不明白他家殿下究竟要做什么，眼看就要到平崖关，却将兵藏在了山岭之中。朝阳花子寻到了没？左翼面色复杂地看了他一眼，都什么关头了，怎么还想着他家太子妃的灵石呢？您放心，这里士兵无事便为您搜罗，保管太子妃日后随时吃得上。哼，这成了亲的男人真是不松快。
心里除了媳妇儿就是娃。明觉淡淡的瞥了他一眼，看着远方，心中似在计算着什么，吩咐道：明日出发。哎，好，殿下，我这就去安排。已过2日，援军竟毫无动静，可有发现异样？接连探查已是确定，带兵之人正是明觉，他在等。将军，援军确实向着平崖关而来，那般庞大的军队，如何也掩饰不了。然而他话音未落，一道鼓声瞬间惊醒了沉睡的夜晚。提袭，何人来袭？报，将军，是援军。大元太子已死，众将听令，留下援军。军心大振，一声声高亢的呐喊带着回音飘散很远。前方的拼杀还在继续，苏锦翻身下马，马上横着的人随着他的动作滑落而下。他站在原地，目光快速向四周望去，似是在寻找着什么。没有，蝴蝶还是没有回来。他捂住心口，正在原地久久没有动作。半晌，拖着地上的男人一步步靠近战场，女人的面色前所未有的平静。两军厮杀不断，秦汉对着来人就是一个横扫，刀刀见血。秦将军，他们说太子……呸！听他们放屁！有本事就来嘛！净整这些没用的，我们殿下好着呢。殿下能吩咐我前来，自己也定不会有事儿。肯定是那龟孙子想出来的阴谋。战场之上瞬息万变，他们此番已占上风。殿下果真是料事如神啊！腋下一女子忽然闯入了众人的视线，她手中的弓还未收回，眼神看向那翻滚而下之人，目光森然。哪儿来的女子？将她拿下！你们说，明觉怎么了？霍秋不知他是何人，却被他诡异的目光看得直皱眉。滚！战场不是你个女人能来的，将她抓起来，最后处置。刚说完，他猛地抬起头，像是才反应过来他说的话。明觉，大元太子，你是何人？看着冲过来的士兵，动作干脆，直击要害。好强的女人！是了，她若没本事，如何能走到这里？他脑中猛地一转，似是想到一人。全力将此女拿下，她是太原太子妃苏锦。只要拿住这女人，前方战局将能迅速扭转。援军西侧突袭，粮草被烧，可谓是打得他们一个措手不及。如今这个女人的出现，真是再好不过了。苏锦没等来回话，他淡淡的扫了一眼，看着他，告诉我明觉在哪儿。皇，胡说什么？苏锦脚下朝着一处重重一踢，那原先昏死的人一口血喷了出来，艰难地睁开了双目。皇，他猛地跪了下去。明觉在哪儿？明觉不在此，放了皇上，万事好商量。至于太原太子之事，是祁连将军下的令，我并不知具体，可能他没死。稳住，只要过了今夜，援军将不击而溃。那太子的死讯，报！祁连话语一收，看了过去。然而下一刻，士兵所说之言却犹如一道惊雷般砸了过来。我听到了什么？皇被抓了！苏锦要见将军你，晚一刻便要皇一只手，知道？还不等他说完，便冲出了帐外。等他到来的苏锦定定地站着，他合着双目，仿若周围都不存在般，不愿去看一眼。苏锦，放了皇，我什么都可以答应你。你迟到了。苏锦，祁连双目一红，面色狰狞，如何也没有想到他会这般狠。明觉在哪儿？祁连看着不断抽搐惨叫的余黄，上前一步。明觉之事已无力挽回，我愿用我的性命换你手中之人，是我下的令。他可以死，但黄不行。他忠的不是眼前这个人，而是大禹的皇者。若是黄死在了此地，他们乃至整个家族都将是大禹的罪人。明觉在哪儿？在平崖关地界，有界碑的那一处。他看着那面色平淡、无悲无喜的女人，不知为何却莫名让他心悸。
这次是大元太子领兵出征，必是要过那地界。那处有什么我也不知道，据闻那里对他人无用，只针对大元太子一人，他会死。苏锦森寒的目光将人一一划过，既如此，忽然脑中一道熟悉的声音将他打断。找到了！宿主别怕，你父郎没事。那仙蝴蝶第一次出任务，找人慢了点儿，对不起，我以后会好好改进。系统声音越说越小，带着难言的丧气。宿主这2日像是疯了一般往这边赶来，一路上因为没得来蝴蝶的回信，担惊受怕。他心里除了焦急难受，更多的是自责，觉得是他不够好。系统黑黑的小脸重重地垂了下去，没再吭声。苏锦愣了一瞬，心中像是有什么涌了出来。他闭上双目，敛去了眼角的失意，在睁眼时，眸中的光骤然汇聚，重新亮了起来。童子，谢谢你。他长舒了口气，朝着周围看了一眼，什么也没再说。他将手中的人拖行着，一步步离去。祁连双目发红，如何会让他这样离去？他朝着一旁挥了挥手，看着有人跟了上去。他在原地站了半晌，脑中一片混乱，前方的战火声瞬间让他没了多想的机会。眼看援军已经快要打到营前，祁连也顾不得多想余黄之事，厉声道：快，霍修，带人去增援。苏锦隐在暗处，一支支系统出品的箭矢拿在了手中，一道道带着火光的利刃划破天际。祁连敏锐地察觉到空中异样，他身子转过，他翻身一跃，想要躲开，岂料身旁又来一道箭矢的利刃穿过身体，轰的一声，火花瞬间点燃。还在应战的秦汉抬头看着后方的余军大本营，一阵阵火花闪过，虽是不明，他却很是兴奋。趁此机会，一鼓作气，带着手下的兵直冲敌营，越战越勇。冲啊，打进去！天色已是大亮，苏锦看着眼前平崖关的界碑，眼眸深了深。就是这里。系统在平崖关到处转转悠悠，可算是把他家宿主等来了。他看着苏锦平静的面色，咽了咽口水。他筒子不怕宿主笑，不怕他凶，就怕这个冷静的模样。宿主，你家夫郎没事。苏锦看了他一眼，没有说话。他摸了摸自己的心口，那种犹如被穿透般的疼痛，他忘不了。他将目光一点点地划过地面，那些东西在哪儿？宿主，我仔细找过了，就在那个地方。沿着那界碑之下，西南方有很多空坛子，里面有东西。哇！苏锦陆续掏出很多东西，两人就这般忙了起来。殿下，我们这就回去了。左一昨日听闻殿下吩咐启程，他还当是要前往平崖关支援秦将军呢。秦汉成了。然而就在此时，一只不停打转的蝴蝶像是发现了什么，猛地向他扑来。他看着一直停留在自己肩膀上的蝴蝶，再望向半空那只，来回看了2下，颜色有些不同。这是另外一只。他手微微一伸，将蝴蝶身下的小东西取下，慢慢展开来。女人的字尽收眼底。平崖关有诈，勿去，你一步也不准踏入，等我回来。不去，我等你回来。这一战以主将祁连死去，余黄被擒，霍丘带领余军呈上了投降书而告终。末将幸不辱使命，然此番得胜，属太子妃居功至伟。随即他将那一夜战事细细地说了一番。明觉听着他的回禀，半天也没有说出一句。殿下，末将回城时在平崖关地界见过太子妃，他令末将转告您，不要再去寻他。太子妃可有说什么？可有受伤？太子妃衣衫带血，但面色无状。他仔细回想片刻，恨不得敲敲脑门。太子妃好像没受伤吧？那时他身旁堆了一圈49坛之类的物件，指挥着小黑将军一一过手，不知在做什么。秦汉想了想，将当时的情景描述了一遍，面带为难道：末将想带兵留下守卫，可太子妃不愿，只吩咐我等将大禹皇帝的尸体带回来。您看，
明觉没有再问，摆手道：“交由冷将军处置。”说完，他独自走了出去，遥望远方，像是在通过那无际的天色看向谁。他以为我死了，那他当时该有多难过呢？想到此，明觉心中猛地一缩，心中泛起一阵密密麻麻的疼。时间一天天过去，苏锦还未归来，军队已是整装待发，冷闯带兵回朝复命。然而最前方却无人得见太子身影，只左一前来送行。左侍卫，您看要不要留下一营，在此保护殿下？殿下吩咐过，无需他人在此候着。他家殿下呀，是在等人，等他的太子妃。殿下说他怕太子妃找不到他，他不回，他便一直等在这里。于他家殿下而言，班师回朝这等荣光大盛的时刻，远不及给太子妃一个安心重要。左一没有再说，待明觉向着将士们致辞一番，转身离去。朵云轻轻飘落，化作山前石上流。他不问去向何方，只因星光与月眸。若你也听见回响，请让呼吸慢些走。此刻尘劳都放下，心是自由的舟。云深不知处，唯有清风知来路。心随天光处，飘向无梦的净土。不问岁月几度，只守这一片虚无，在灵魂最寂静的归宿。曾为父命走前锋，踏破芒鞋双骑冲。如今学会相掩时，听雨也听松风。地狱深过万重，在无人之境中，当暮色染透。殿下，咱该回了。他看着每日在城外从天明等到日落的太子，深叹了口气。他不明白为何日日挂念，却不上前去看上一眼，哪怕不凑上前，只是望一眼也好。难道只因太子妃说过让他留在此，殿下便要一步不出，每日都要来此候着？左一摇了摇头，感情这事儿真是复杂。太子妃的送去了吗？您之前吩咐过，属下早已安排人送去了，营帐、暖衣、吃食都有。明觉点了点头，回头又看了一瞬，缓缓朝着城内走去。朦胧的天色里，两个人影渐渐显现。回去后，我筒子要下线，闭关个3天3夜。一张黑乎乎的小脸半垂着，满是沧桑。他好不容易养嫩的皮肤都糙了。唉，我不精致了。谁能想到那狗大师如此丧心病狂？苏锦听闻这话，一声轻笑传出，伸手摸了摸他的脑门，没有说话。明觉眼看已是跨入城内，不知为何，他忽然转身朝着后方又看了一眼，这一眼便再也没有收回。殿下，殿下，是太子妃。苏锦看着向他奔来的男人，定在了原地，猛地笑了起来，就这么静静地看着他，越来越近。苏锦双眼泛起一层润意，他缓缓张开双手，而这一次，明觉却没有如他所愿投入他的怀抱。男人喘着气来到身前，目光紧紧地盯着他，一个横抱将人抱起。明觉低下头，在女人的额头来回蹭了蹭，带着无言的情愫，将人往怀里拢了拢，什么也没说，大步朝着城内走去。左一紧随而至，却十分识相的远远避开了，没有上前，瞬间与被遗忘在原地的系统对上了。系统朝着远去的两人看了一眼，也张开了双手。行吧，我抱。就这般，左一一路将系统背回了城。
如哄孩子般取来了食物，直往他手里塞。那个，太子殿下定是有事和太子妃说，你就留在这儿，咱们好吃好喝。他还没说完，系统叼着鸡腿暗搓搓瞥了他一眼，转过身子没有搭话。我筒子啥牌子狗粮没吃过，这种事还用你说？没见识。明觉将人放下，目光一动不动地看着已然熟睡的人，温润的指腹一寸寸抚摸着女人的脸颊。他看着她眼下淡淡的青色，冷了许久，一股难言的色意再次涌了上来。良久，他站起身，动作极轻地为她解下衣袍，擦拭一番，取来药膏一点点地抹在手心处。那密密麻麻的小伤口，有新的也有旧的，每一道都犹如细细的刺，一点点扎进了心里。他垂了垂眼睑，闭目，按下心绪，将包好的手慢慢放进被子里。床上的人只是眉头微皱，应鸣一句，却没有要醒的意思，依旧睡得很沉。明觉没有听清他说什么，上前拍了拍，轻哄道：睡吧，我在这儿，哪也不去。苏锦像是听见了一般，眉头渐渐舒展。当他再次醒来，已是隔日的傍晚。明觉端着一碗粥，轻轻地放在桌上，眼神习惯性地朝着床榻上看去，瞬间与苏锦惺忪的目光对上。他愣了一下，随即大步迈了过来，将人扶起，连声道：睡好了吗？有没有哪里不舒服？没事，不用担心，睡得很饱。说完，他视线移向明觉，望着眼前安然无恙的男人，就这么动也不动，看了好一会儿。他以为自己再也见不到他了，他以为这世上不论何人离去，他都能慢慢释然，最终都可以接受，但终究是他以为。良久，苏锦对着他展颜一笑：过来。明觉没有思索，俯身上前，苏锦顺势凑上去，将人抱住。你很乖。明觉为了让他抱得更舒服，又往前送了送，蹭了蹭女人的脖颈，嗡声应着：会一直乖，只要你在，我便一直乖。他有很多很多话想同他说，却终是汇在了这一句承诺里。经几日的休息，苏锦又恢复了往日的精神气儿。此刻车厢内不时传来女人的大笑声，两人经历一番，看似没有变化，却还是与之前带着些不同，目光相触都带着黏意。你说这成了亲的人天天黏在一起，他们就不腻吗？宿主都不怎么跟我说话了，哼，被男人的花言巧语迷晕了头。左单身狗一淡淡的扫了他一眼，没有说话。你怎么不理我？哦，我忘了，你没媳妇儿，当然不知道了。你先给我找个媳妇儿，我再告诉你。他严重怀疑这黑仔就是故意来戳他心窝子的。系统上下看了他一眼，立马别开了头。算了，我还是找其他人问吧。哎，你说你那眼神是什么意思啊？别以为你长得黑，我就不敢打你。车厢外一大一小眼神交锋着，车厢内却是一派情意绵绵。京城里冬日很冷，这次回去我带你去黔南住上月雨，那里暖。好啊，带仔仔吗？京城的冬天也不是那么冷，孩子扛冻。说完，他朝窗外看了一眼，目光闪了闪，没敢看他。我觉得你说的对，咱家仔仔腰厚，应该挺扛冻的。两人瞬间对视一眼，谁也没再说，心照不宣地眨了眨眼。外面冷，别出去看了。你爹娘他们快回来了，不信啊，你们明天再看，说不定啊就回来了。崽子们满是不赞同地看了他一眼，显然这话已经不能再忽悠他们了。姥姥，你昨天也是这么说的。二宝板着小脸，认真地想了想。10天前，姥姥就这么说了，骗小孩不好。哎呦，现在的孩子呀，可真难哄。女儿这一走都月余了，不光孩子惦记，我也惦记，愁得我夜里呀都不踏实。乖乖们，今天有没有乖呀？苏锦走之前将孩子送进了宫，然而随着一天天过去，崽崽们越来越沉默，整日垂着脑袋，没有精神气儿，就是想要回来等着娘亲。看着心疼，只能将孩子带出了宫。
无论孩子平日里怎么黏着明觉，但他离开数月，崽崽们虽是想念，却不会闹。一旦苏锦离开，那真是数着日子惦记着，做什么都没精神。他想哄都无从下手，孩子想母亲乃是天性。皇祖母，皇祖母，我们有乖，可是娘亲不乖。她说很快会回来，我们都等了好久好久了。他们是不是找不到家了？你娘亲呐，此刻一定很想你们，急着往家中赶呢。苏锦伸了个懒腰，懒洋洋的被明觉半抱着带下了马车，一副柔弱的模样。系统这一路对着两人，显然习以为常了，小头一扭，嗖的一声窜进了苏家，速度快得不可思议。明觉适时看了一眼，对于这个一路都在暗搓搓瞪着他疑似刀精的孩子，他虽没在意，却也会不时注视两眼，暗中观察着系统的一举一动。可见他除了外表，这心智也全然属于孩童状态。既是孩子，便算了吧。系统全然不知，因他的长相完美的与一场小宫斗擦肩而过了。崽崽们，姥姥，我回来了！啊，黑宝哥哥回来了！那娘亲，娘亲！孩子们小腿噔噔噔的，却怎么也跑不快。大宝尤其慢，本就胖乎乎的身子，如今被秦氏套了一层又一层的衣服，远远看去犹如胖球。看着比自己跑得快的二宝和妹妹，身子一缩，一个使劲儿，咕噜噜滚了过去。好巧不巧，就停在苏锦刚迈进来的脚边。这种欢迎方式还挺特别，哪来的球？他死死控制着想踢一脚的冲动，将地下的球提了起来。别说，还挺沉，看样子又长膘了。娘亲，大宝好想你啊！这一次，大宝又冲到了第一，另外两崽也不甘示弱，紧随其后，一左一右抱住了苏锦的大腿。娘亲，你不乖，我才回来了，宝宝都想你了。三个崽在苏锦身上哼哼唧唧地撒着娇，哪儿也不肯再去。秦氏远远看了看女儿，算是放下了心，他也没有上去打断，转身瞅准了系统，眼睛上下一扫，眉头立即皱起。哎呦，这小景怎么回事？怎么照顾孩子的？一个转身，再回来时，手中多了好几件衣衫，有厚有薄，就连里衣都有好几件。系统黑脸一猛，以往的经验告诉他，这种时候不要反抗，也不要说话。哎呦，这别是冻傻了吧？真是造孽哟！孩子，走，姥姥给你穿。秦氏不容拒绝的拉着系统便走。系统看了一眼，不敢反抗，跟着去了。明觉特意晚了片刻走进来，看着挤在苏锦身前的三个孩子，眉眼揉了揉。看谁回来了？我可是将你们爹爹带回来了，厉害吧？爹爹，我们可想你了，写了好多信呀。我们想你有那么多的想啊。好，爹爹，娘亲说你要保家卫国，大宝觉得爹爹好厉害。没有你娘亲厉害。苏锦听着父子几人一问一答说得起劲儿，他看了一眼，起身离开，准备去看看他娘秦氏。爹爹，宝宝给你寄的信有没有看见呀？就是那样的。乖宝眨着眼，小手一翻，做了个翻面的暗示。二宝想到那次被打，一时冲动画下的东西，有些不好意思。没看见也没事了，我画完就后悔了。明觉忍住笑意，装作可惜的摇了摇头。他看见了，也要当没看见。爹爹，没关系的，我们又画了新的，这一次你一定可以看见了。说着，小胖仔一个转身冲向了里屋，拦都拦不住。对，我们画了好多的。乖宝点头应和，显然早有预谋。两个崽崽虽是想念娘亲，但还是记着2次被打屁股之仇。如今爹爹回来了，有了靠山，小身板瞬间硬了起来，暗搓搓的想要继续告状。大伯，你记错了。二宝不同意他俩，只觉小脸发红，在后面追着，心里急得不行。待会儿是看还是不看呢？娘啊，你在哪儿呢？见房门紧闭，正要去敲，脑中传来一阵呼救。苏罗，快救命，快来救统啊！统生太难了。怎么了？我不
系统呜呜咽咽，哭得好不可怜，半天也没有说清。苏锦还没明白怎么回事儿，紧接着房门打开，他顺势望了过去。哎呀，大小合适，很合身。小孩子就要穿鲜亮些的，那些黑的可衬不出你的面貌。听老的，以后啊就这样穿，多精神啊，好看着呢。秦氏也是纳闷了，这小黑仔长得黑，怎么还喜欢穿黑的？整个人一缩都找不到他。好啦，我算是知道系统哭什么了。这一副包粽子的架势，还是大花色的粽子。再想想刚才看到的3个孩子，很好，这一看就是一家的崽嘛，谁也逃不了。这一点也不好看。系统哭唧唧地看向苏锦，瞅你把孩子冻的都冻出鼻涕来了，真是不省心。系统猛地打了个嗝，不敢再哭了。苏锦被这一瞪，眼看火要烧到自己身上了，瞬间怂了。娘，你说的对，我这人心粗，还是得娘您来才行，就该这么穿，瞧着就暖和。他违心地瞥了一眼，继续道：黑宝这样一弄啊，真的小脸五官都清晰了，还是娘您厉害，瞧把这孩子乐的，都激动得流眼泪了。去，别在这里给我戴帽子。笑骂一声，也没再叨叨了，拉着他的手好好问了一番。等着被解救的系统眼看就要哭了。宿主，你没有心。他黑脸一抹，裹着自己的大花色冬衣，摇摇晃晃朝着外面走去。等着吧，我要去找崽崽们打小报告。来呀，互相伤害呀！哼！爹爹，你看，都是我们画的哦。这个是大宝画的。二宝见爹爹没有注意到他，趁此机会快速将自己画的藏在了身后，小小的松了口气。崽崽轮番示意，明觉含笑点头，却一字未言。爹爹，你再看看，就没有想问的？乖宝小手重点在那画上小人的屁股上点了点。快问呀！明觉看看3个孩子，认真点评道：画技尚可，有进步，尤其这一处刻画得很入神，可却也有不足之处。随即他说了几处可提升的地方，着重点了点。他似是没看到孩子们发懵的表情，宛若正在讲课一般，言辞正色严谨。慢慢走近的系统听着耳边的画技探讨，头往前伸了伸，他悄悄凑了过去，3个胖球中间瞬间又多了一只。明觉嘴角弯了弯，转开了视线。黑宝哥哥，你也来了！大宝最是激动，说着就想往他身上抱。2胖仔勉强搂了搂对方。哎呀，黑宝哥哥，你快跟爹爹说说，就那天。他小手挥了挥，朝着屁股拍拍。系统瞬间恍然，添油加醋道：就那一天，崽崽们就犯了那么一丁丁点小错，苏锦他就可凶了，趁你不在，将崽崽们打得嗷嗷哭。哎呦，你是没瞧见，那叫一个可怜哦，小脸都哭花了。3仔齐齐点头，可怜兮兮地看着明觉。你就该好好的收拾他，正正夫纲。我这里有驯夫，呸，说错了，是训妻指南。你要一套吗？给你个优惠价。明觉复杂地看了他一眼。不必，我都听他的。哎，没救了。崽崽们却没听懂，什么指南？爹爹，以后娘亲再打宝宝屁股，你会拦着的，对吧？屁股可痛了。只要爹爹应下，就一定会做到的。明觉看着眼前几双布灵布灵的大眼，他终是不忍，心中一软，正要哄崽，耳边一阵熟悉的脚步声传来，不用看他便知是谁。男人面色冷峻，话锋猛地一转道：你们被打一定是犯了错，要好好反思，不可再犯，也不可在背后说娘亲啊。同我去书房思过。说罢，他神色严肃的一扫，背着手走在了前头。眼看就要成功的崽崽们，此刻小嘴微张，一副不敢置信的模样。明觉见身后没有动静，眼眸轻轻一瞥，3仔立即乖乖地跟了上去。黑宝，你也来思过。既是名义上的父亲，那就该管管。叫我干嘛？我为什么要思过？哼，我筒子才不会去呢。我挣扎，我抗议。但最终还是和3个崽崽排战，被迫接受了明示教育。苏锦看着离去的几人，背着手满意的点了点头。多么和谐的一幕啊！果然
家有贤夫很重要啊。小姐，回来就好，回来就好。皇后拉着苏锦，泪眼婆娑，一颗心算是放了下来。她侧身看向一旁的明觉，目光打量了片刻，更是一把将苏锦抱住了。好孩子，母后谢谢你。母后，是儿臣让你担心了，我们没事，您放心。母后，他话还没说完，皇后理都没理他，带着苏锦就往里走，仿若没有听见。小锦呐，在外受苦了，瞧瞧这脸都瘦了。皇后拉过苏锦的手，一番感慨，却忽然觉得手下的触感有些不对，低头一看，眼睛瞬间泛了红。手怎么还有伤痕呢？这得多疼啊！嬷嬷，去把我那个敷浴膏拿来。唉，这都是为了我皇儿。想到此，皇后以一种孩子不争气的目光暗中瞪了一眼明觉。我这皇儿也就是命好罢了。不用，母后，不用，我这很快就好了。你看看，这都留印子了，是不是明觉没照顾好你？明觉对皇后投来的视线沉默不言，苏锦只能笑着收下了，乖乖表示好好涂抹，过阵子来给他看看效果。你呀，就是脾气太好了，这男人惯着。你瞧瞧，都成什么样子了？我跟你说呀。皇后眼神一转，到嘴的话收了回去。我记得你父皇还在等着，你去吧。明觉看了一眼苏锦，沉声道：是，儿臣告退。小锦呐，我这做母后的看到你们和和美美，心里也高兴。但是这一次你有没有想过，你要是出事了，孩子怎么办？作为明觉的母后，我自是希望你救他，但是作为3个孩子的祖母，我也希望他们能有母亲。母后知道你有本事，只是希望啊，以后你能多想想，有把握之事可做，没把握的一定不要。此刻在皇后心里，苏锦俨然成了会陪着男人一起赴死的痴情女子。母后，我就是有把握才去做的，心里清楚呢。您放心，我不会白白去送死的。他知道皇后是怕他没有把握下，一时冲动，再将自己也搭进去了。连声宽慰几句，连忙转移了话题。啊，母后，过些日子明觉要带我去黔南，仔仔就去。你们去，这京城的冬天冷，去住上月余也好。这皇儿还是有救的嘛，知道疼惜人。他沉下心，已经在盘算着到时要给孩子们带上些什么过去为好。苏锦只当他明白了自己的意思，也就没有再说，兴致勃勃地给他说了些路上的趣事。苏锦可还好吗？回父皇，他受了一些伤，还需休养。严重吗？可有传太医看过？明觉想到他那些伤痕，眼眸暗了暗。在儿臣心里，那便是严重。行，那你多照顾这些。是。父皇有那么一瞬，真以为自己又要失去一个儿子了。看着面前鬓角已出现几缕白色的父皇，目光怔了怔。父皇，是儿臣让您担心了。怎可怪你呀？是父皇没有一双慧眼，差点让那道长害了你们。他如何能想到，那一心敬重的得道高人，竟是要害他皇儿的元凶？他皇儿的八字、心血，都是他亲自送上的。是他亲手将自己皇儿的命送到了那人手中。父皇，以他的手段要儿臣的命，就算没有您，他也有万种方法，您怎可累及自身呢？他皇儿任人宰割，他却救不了。道家之术，他无从下手。那种无力之感，是身为帝王的明元帝前所未有的。父皇，你是忘了儿臣是有妻主护着的人吗？就算儿臣被人加害又如何？我有太子妃，他会护着我。儿臣自从跟在他的身旁，便再也没受过哪怕一丝一毫的伤害。就算对方如何强大，他也不及我家太子妃分毫。苏锦很好，朕一直都知道，他救了你，也救了这天下呀。皇儿莫要辜负了。父皇，我心悦他，心中唯有他，如何会舍得辜负呢？明觉话一出，自己都愣了一下。从不是一个善于抒情的人，也从未对苏锦说过这话，哪怕心中满的都要溢出，也从未。怎么？明元帝见他恍神，还当是出了什么事儿。没事，
只是儿臣方才觉得有些话还是要说出口的，让心中的人听见方为最好。行了行了，回去再说。明元帝微一想，便知他是何意，顿时一阵牙酸。对了，我派人给你送了一些进贡之物，我听你母后说那东西用着好，你记得用啊。说着朝着他的脸多看了2眼。何物？人家都说男子不必太看重外貌，朕却不见得。你呀，可得好好谢谢你母后。感慨一番，还不等他说话，直接摆了摆手。行了，回去吧。丝毫没有给他说话的机会，转过了身。这一幕为何这般熟悉啊？母后好像也是这么驱赶我的。唉，罢了。明觉出了正殿，正要去接人。苏锦此刻也已从皇后宫殿走出，脚步轻快，嘴里还哼着小曲儿。见到前方迎面走来的男人，曲调一停，赶忙上前道：“怎么了这是？”苏锦不需问，一眼便知这男人心中有事儿。父皇同你说了什么？还是……明觉听着耳边的话语，盯着他，缓缓地笑了起来。不论什么时候，他永远都能看透我的情绪，无一例外。男人微微轻身，缓缓道：“我只是在想，有些话永远放在心里。”什么话？苏锦见他不言，却离自己越来越近，眼看就要快贴到他脸庞了，有些无奈，快速上前揪了一口。行了吧，好了，别撒娇，走，我们回家说。明觉轻笑一声，揽过他的腰身，温热的气息喷洒而出。我从未说过我心悦于你，从第一眼见到开始便唯有你。苏锦感受着耳边的热意，愣了愣，真要命。他只觉浑身轻飘飘的，耳根有些发热。他咬了咬牙，只恨现在不是在家里。刚才风大，我没听见。现在立刻马上回家，给我再说一遍。明觉抿了抿唇，没有再言，顺从地点了点头。苏锦暗搓搓瞥了他一眼，拉着人迎风朝家中奔去。崽儿啊，我跟你们说，那战场可不是谁都能去的。知道那些士兵都叫我什么吗？什么呀？我小黑将军。啊，小哥哥，你好厉害呀，一定很威风吧？还好，也没有那么厉害。对，我头子就是这么厉害！小哥哥棒棒的。3个崽崽一阵吹捧，小手都拍红了。啊，那宝宝什么时候能有这么厉害啊？哎呀，你们呐还小，长大就好了，要好好学习，知道吗？我们不变黑也会厉害吗？当然可以，明天我教你们打拳。你娘亲不是说过吗？我呀，厉害的是内在，可不是外表。瞧见没？我这拳头牛都能打上天。这小黑娃人不大，心还挺飘，瞧着吹的，牛能上天，你咋不上天呢？哎呀，还记得当初刚来家中时，缩在小景背后不敢见人，真是看了就让人心疼啊。如今这孩子倒是跟谁学的呀？把好好的孩子教成了这样，回头啊一定得好好问问。我算是发现了，这男人每一次都尽挑在外面的时候撩人，有本事你在家试试呀。你是不是以为我在外拿你没办法？刚才想说什么？现在再说一遍。什么？不知道是吧？那一年春风初暖，你自言欲渡江南，一眼回眸乱了时光，桃花落在你眉间。青石小巷遥知轻摇，我离人海不敢言，只怕一句问姓名，便惊散这一瞬间。我愿为你研磨3000，写尽人间温柔篇。若此生能共白首不休，
下对坐，庆祝就差夜色慢慢入现。你说人间多别离，我说我在你身边。书卷微翻，情意牵动，字字落在心弦。原来缘分不言深，却最缠绵。我愿陪你走过四季，从青丝。隔日一早，嘿哈，你们好好练，嘿哈，嘿哈，抬腿，这怎么回事？抬起来。抬了啊！我可努力了，就是抬不起来。大保健小哥哥表情严肃，鼓着小脸儿，伸手拎起厚实的裤子，小短腿又努力往上提了提。正要寻求表扬，吧唧一声，一个不稳，摔了个屁股墩儿。小胖仔愣愣地坐在地下，有些懵。在做什么？谢谢爹爹。二宝和乖宝见到明觉，也跑了过来。爹爹，我们带头黑宝哥哥学拳法哟。黑宝哥哥说，就是因为爹爹军营里的士兵都跟他学，所以现在才变得那么厉害。等我学会了后，也会像爹爹这么厉害的。系统缩了缩脑袋，往旁边一点点挪去，企图降低存在感。是吗？只要我不尴尬，尴尬的就是别人。怎么了？大宝想嘘嘘。等明觉抱着仔仔再回来之时，系统早就跑得没影了。爹爹，黑宝哥哥他有事要忙，就先走了。好像小哥哥不想看到爹爹呢，为什么呀？明觉没多问，点了点头，朝着一个方向看去，眼中划过一抹笑意。这几日爹爹无事，都陪着你们。爹爹，那我们要去庄子里找舅舅呀，还有妞妞姐姐他们。可以。那我们可以学黑宝哥哥爬树吗？可以，但要注意安全。那我们不管孩子们说什么，明觉都一一应下。他挨个摸了摸仔仔的小手，果然都是热乎乎的。看来这个天啊，对他们来说不算冷。那我们现在去找娘亲，告诉她。你娘亲还在休息，不要叫醒她，晚一点再去。我们不去，娘亲一定是坐马车太累了。爹爹放心，宝宝不去，让娘亲多睡觉觉。乖，爹爹有给你们带礼物回来，去看看吗？好呀好呀，宝宝要看。那还等什么呀？爹爹，你走快一点呀。我家夫郎昨日吃了大补药了吗？比之前给他炖的汤效果还猛。苏锦脑子一甩，拉过被子盖住了自己的脸，门扉轻轻打开。娘今日亲自炖了汤，你要……都知道我起晚了吗？没有，没人知道你起晚了。我告诉娘，那汤是我要喝的。以后再不准喝什么奇奇怪怪的补药。听话，明明是要修理他，结果他却把我放倒了。一定是这个男人背着我，偷偷进补了。我没。不，你有。好，我有。男人认下了。明觉看他没精神的模样，有些心疼。他不该那般不知节制。你，七主大人是最喜欢温柔的，还是昨夜那般？他随后轻轻低语了几句。这什么羞耻的死亡问题啊！他竟然问得出来？这还是从前他那个撩拨几句就耳根泛红的夫郎吗？哼，男人，你变了。明觉似是没看出他眼中的意思，一动不动，就这么定定地看着他，等一个回答。偶尔换换感觉也还行。说完，立即起身准备下床。他没看到的是，身旁的男人因他这一句话，眼眸闪了闪，带着一丝明悟。他下床伸了个懒腰，转瞬间，明觉已将衣物给他配好了，递了过去。今日就穿这一件吧，外面寒。苏锦点了点头，自是没有意见，随他。他喜欢看他帮自己挑选衣饰的模样，他觉得这一刻比任何一句情话都要打动他。这个男人把自己的爱融进了生活，点点滴滴他都能感受得到。其实你什么样的我都喜欢，
但我更爱看着你面带绯色，叫我妻主的模样，特别诱人。说着，大笑着转身离去。自我感觉找回主场的苏锦，心情极好地哼着调调，一路朝着书房走去。苏锦没有理他，继续哼着自己的调往前走。嗨，朋友，还记得你有个系统吗？怎么，地上的生活已经满足不了你了，开始往上窜了？给我下来！这要是被三个崽子瞧见了，又得学了。到时候找孩子还得往树上找。这里风景好，我喜欢这里。最开始他是为了躲明觉窜上树，不想再去思过，他不就是吹了一点小牛吗？现在待久了，倒觉得这里挺适合他思考统生的，安静。你不下来是吧？行，你待着吧。他今天穿得这么好看，不适合动粗。哼，这可是你自找的啊。哎，哪儿呢？小野猴在哪儿呢？他四处望了望，没猴啊。娘，他跑了，不过黑宝贝吓住了。你瞧，在那儿哭，说想家呢。哎呦，孩子，你别怕呀，姥姥这就让人来救你啊。还没等他爬下来，秦氏动作很快的带着2个侍卫走了过来。别怕啊，这就带你下来。没2下，人就落了地。系统被人夹抱着带下来时，整只桶都是木的。哎呦，想家了呀，傻孩子，这就是你家呀，有啥好哭的？那小野猴，等我见到，我非揍他屁股。哎，别怕，今晚姥姥带你睡。哎，我看呀，还得再吃一副祛风寒的药才行。在上面吹了那么久的风，可别冻着了。咱再多吃几天药啊！伴随着絮絮叨叨的话语，系统被半拖着离开。姥姥的宠爱再次袭来。一物降一物，说的就是这2人。娘对上系统，那是奇效，那家伙没有任何反抗的余地，乖得不得了。他还在感慨，脑中传来一阵哭唧唧。宿主，你不讲武德。苏锦理都没理，继续哼起了他的小调，心情好得不得了。大宝，你快来追我呀！阿宝，到你了，接着。一只蹴鞠在空中划过，哐当一声正中桌角。苏锦转震了震，手中的笔划过一条长长的墨迹。对不起，宝宝不是故意的。没事儿，正好娘亲要重新写，你们继续玩吧。说着，他慢悠悠地换了一张纸，表情丝毫未变，和善的不得了。崽子们眼神晃了晃，有些不习惯，3人对视一眼，跑开了。不生气，不生气。娘亲最近好好啊，她都不会生气呢，为什么呀？就是我们没有做课业，还弄碎了爹爹的玉佩，娘亲都没有说话。娘亲是被爹爹说教了吗？倒是因为爹爹在家中，所以娘亲就不敢啦。感觉哪都不舒服。没多久，他们又窜了进去，歪着头冲着苏锦暗搓搓地打量着，小手在他身前左右挥了挥，企图引起他的注意。怎么，有事同我说？没有，只是宝宝觉得娘亲变了。变了？现在这样不好吗？苏锦亲切地冲着3个崽子笑了笑。苏锦一笑，他们却往后退了退。娘亲，你还是打宝宝屁股吧。他扭了扭身子，觉得哪里都不舒服，怪怪的。另外2只崽也赶紧点了点头。3个孩子都期盼地盯着他。这就是皮痒了，欠揍，对他们好还不行，非得打着才舒服。那都给我面壁去！哎，娘亲，我们现在就去。说完，3个小家伙欢快地向一旁站去，脸上都带着笑意，踏实多了呢。最近玩得开心吗？开心呀！爹爹，我们明天再去郊外呀。最近这段时间，你们的课业做了吗？好好的，爹爹提那干啥？你们这么乖，肯定早就做好了吧？已经把心玩野了，完全忘了课业的3个小家伙对视一眼，看着爹爹眼中的赞扬，齐齐的点了点头。我们当然乖，有做。哦，是吗？那我……哎呀，爹爹，
宝宝好像有事要忙，就先走了。爹爹，你以后找娘亲玩吧，我们最近会很忙。想着近来一直同他们玩耍的爹爹，怕他一个人孤单，小声建议着：爹你乖，可以去找黑宝哥哥带你玩，等我们不忙了再来陪你哦。哦，是吗？唉，爹爹还想带你们一起外出的，既然你们都忙，那就可惜了。爹爹去哪里呀？大宝小，不，大宝你不小，你比乖宝还要忙，真愁人。爹爹，你去吧，宝宝就不陪你了。说完，两个小家伙火急火燎地追着乖宝的步伐也跑远了。明觉望向那渐渐消失的身影，嘴角弯了弯。都准备好了？那崽崽们……苏锦见他将自己的书籍都收了起来，心中会意，便知这是要出发了。我们明日便走，孩子也安排妥了，父皇母后那里我已经说过。好。隔日，母后，这是您怎么带了这么多东西啊？我们出去不需要准备这些的，这路上……这是给我家乖孙孙准备的。哦，皇后说着朝着崽崽的小院走去，她要好一阵子见不到了，得过去看看。你有跟母后说就我们2个人出去吗？我说了吧，我怎么记得是同皇后说过了呢？两人对视一眼，赶忙跟了上去。大宝，你快点写了，作业好多呀，宝宝后悔了。哭有什么用？快点，你看这道题不对。二宝一会儿去看看左边，一会儿看看右边，忙得不行。我们不该贪玩的。这些时日，爹爹宠着，娘亲纵着，还有黑宝哥哥陪着玩，整日上蹿下跳，他们早就将课业抛在了脑后。本是每天一点点的东西，如今堆在了一起。乖宝一边抽着鼻子下书写的动作，却丝毫不受影响。有人来了！一听这话，两个崽崽哭声立即停下，挺直身子，表情认真的不行，丝毫看不出刚刚有哭过。哎呦，我的小乖乖，可真认真呐！临出门前还在做课业呢。皇祖母要好久都见不到了，出去要听话，知道吗？身边不可离人。正疯狂补着课业的崽崽们，皇祖母，我们要去哪里呀？去黔南。你爹娘还没说吗？这俩人今日都要走了，怎么到这会儿还没提？难道？3个崽崽听闻这话，全都凑了过来，一脸的兴致勃勃。皇祖母，黔南是哪里呀？是爹爹要带我们去黔南吗？去那里做什么呀？苏锦2人进来时，对上的便是崽崽的疑惑和皇后那略带复杂的眼神。无需问了，看两人这眼神，皇后也知是自己理解差了。爹爹娘亲，我们要出门嘛，黔南在哪里呀？苏锦微微一笑，没有说话，朝着身旁的男人看了一眼。你们这么乖，肯定是要带你们去的吗？皇后抬头看了他们一眼，难道自己又想错了？在这之前呢，爹爹想看一下前些日子的课业，你们昨日说都完成了，一定不会骗爹爹的，对吗？早上爬起来还在狂补课业的崽崽们表示，他们也太难了。不去，爹爹，我们很忙的。对，爹爹，你快去找其他人玩吧。哦，这样啊，那你们忙吧，今日就不看了。皇后一点点移到苏锦身旁，语气有些复杂。她平日就是这般带孩子的。我家太子很好的，很会教孩子，您放心吧。孩子都被忽悠懵了，还好。不管皇后如何无语，两人还是开开心心地告别了家人，踏上了马车，准备启程了。娘亲，你们要快点回来哦。爹爹，等你们回来了，宝宝就不忙了，可以陪爹爹玩了。好，等你们不忙，爹爹也就回来了。去吧，孩子有我呢。皇后挥了挥手，开始赶人。她现在是看到这两人就头疼眼疼。一路注意安全。前世说的随意，显然已是习惯了他们经常往外跑，
丝毫不担心。就在此时，系统也赶到了。别忘了练拳，我回来再教你们新的招式，我会给你们带。他还在依依惜别，而门前的马车却慢慢行驶了出去。系统像是察觉到了，他一个转身，包袱猛地落地。宿主，你是不是忘了什么？什么？我呀，你忘了带上我，你的系统。你已经是个成熟的系统了，该学会脱离宿主，自己玩去吧，别打扰我度蜜月。说完，他立即断了联系，丝毫没有给他再说话的机会。系统气呼呼地背着手在原地转了一圈，心里暗搓搓地祝福着。宿主，我要祝福你蜜月来大姨妈哈！你怎么了？大姨妈是什么呀？那个呀，你们听错了。好了，跟我练拳去，我一定要把你们都培养成高手，让宿主瞧瞧我的厉害。不行呢，我们还有课业没有做，很忙的。我们不乖，撒谎了，骗了爹爹。其实还有好多课业没做。爹爹说是要带我们一起去的，都怪宝宝贪玩了。爹爹一定很失望吧？我们都不能陪他玩了，就他和娘亲2个人，好孤单的。这夫妻俩不愧是一样的人，一样的狗。不仅系统无语，皇后听着也是一脸的复杂。黑豹哥哥，你自己玩吧，我们要去努力了。等他们写完了，爹爹娘亲就回来了。说完，小步子一转就想往里冲。乖乖们，不急，别太苦了自己，慢慢做，不着急啊。皇后赶紧跟了上去。我这皇儿真是越来越不懂事了，孩子都忽悠。远处行驶的马车内，明觉察觉他又在发呆，心有所感。黑宝又说了什么吗？黑宝说要祝我们一路顺风。那他还挺懂事的，我还以为他想着跟着一起呢。刀精的孩子被教育得很好。是啊，他乖的时候很乖的。啥？刀精？在我看来，他与大宝他们无异。你怎么会觉得他是刀精？黑宝告诉你的吗？他家夫郎竟然会以为系统是刀成精啊！黑刀嘛，说那家伙是没求成精，我觉得还有些道理。你那日的意思是指着刀给我看，难道不是这般吗？唉，怪我，不该说的那么抽象含糊。还不等他开口，明觉无奈地摇了摇头，揽过人，微凉的指尖给他揉了揉。这是你自己的头，轻点拍，不用为难。他是何我都不在乎。以前在乎，一是知道他们可以心意相通，在心中通话，他自是免不了俗，会多想，会酸涩。如今想到那个比崽崽们还活泼好动，在家中整日上蹿下跳的黑娃，他轻笑一声，眼中的光带着一抹暖色。他呀，比较不好形容，身世有些复杂。当初是怕你想不通，才指着那些刀具的。你呀，就当他是天上掉下来的小仙童，也就容貌黑了些。那家伙虽然调皮傻乎乎的，还爱生气，但是啊，遇见他是我的幸运，这世上没有人会不喜欢他的。是，毕竟是我们的大儿子。马车向着远方继续行驶着，两人一番交谈，却不知被有心人听了个正着。他浮在半空，像是思考一般，光点一闪一闪，望着渐行渐远的车架，他没有再跟上，而是朝着他们相反的方向闪去，速度越来越快。你应该是黑宝的哥哥吧？来，外面冷，孩子进来说。我是……他想了想，还是认下了哥哥的身份。是哥哥。哎，我就说错不了的。走，咱进家说。谢谢。哎呦，谢啥呀？你先坐着。小管家呀，已经去给你找黑宝了。他见到你呀，肯定会高兴的。看他坐下的样子，规规矩矩，身子板正的不得了，还当是紧张呢。孩子，别紧张。哎，你吃饭了吗？哎，正好到饭点了，我先去给你拿下来啊。谢谢，我不需要吃饭。啥叫不需要吃饭呢？
而那边还在树上发呆装深沉的系统也听见了萧管家的呼喊：我在这儿呢。哎，黑宝小少爷，你快下来吧，你的家人找来了，是你哥哥。啥玩意儿？我都不是人，哪来的哥哥？嘿，我倒要看看哪个瘪犊子冒充我筒子的家人，这么能咋不上天？哎，小心！萧管家在下面看得心一抖一抖的，系统手一撑稳住了，瞪大双眼，目光向着整个苏家看了过去。与此同时，秦氏身边的少年也渐渐地抬起了头，两人视线一个交汇。你是谁？你干嘛学我？我再也不是独一无二的黑了，盗版抄袭可耻！少年却丝毫未动，一串复杂的代码发了过去。原先还在跳脚的系统瞬间顿住，一阵风似的冲了过去。哎呦，瞧着急的，你们哥俩好好聊啊，姥姥啊去给你们拿点吃的。秦氏借口转身离去，留下两人大眼瞪小眼儿。他们谁都没有说话，脑中却在疯狂刷着代码。3380，你怎么会到这个世界？你来是做什么？我告诉你啊，这是我家。宿主只有我一个头，就算你变得和我很像，他也不会喜欢你。我是这一届毕业主审官，有来这个世界的资格。主审官？你评审？我们不是一起进的系统高校吗？为什么他都做主审官了？系统有些蒙圈，他一定又趁着我不注意偷偷努力了。心机桶，平时这家伙就经常神神秘秘的，我还听过有桶叫他主。嘿，瞧这称呼，一听就不是什么正经桶。中二，去往的世界也都是我没听说过的，肯定是不知名的低位面，怕我嘲笑才不敢说。哼，还挺虚荣。一山不容二虎，一界不容二头，你快走吧，才不管你是什么主审。哼，休想跟我争宠。我不会留在这里，很快便要离开。这样啊，还想带你出去玩呢。既然你要离开，那就可以。听不出来我就是说说嘛，客套话。这智商还主审官，也不知道这一届哪个倒霉蛋被他选中了。既然你这么可怜，就带你见见世面吧。跟上，带你看看我家。瞧见没？那是我住的地方，是姥姥给我布置的。进来吧。你很喜欢这里？这是我家，当然喜欢。哼，你没有。说完也不再理他，朝着一个房间冲了过去。3380打量片刻，视线所过之处皆组成一串串数据存在了脑中。不多时，系统哼哧哼哧抱着一个超大的箱子走了出来。送我？呸，就知道这家伙是来抢我东西的。自他有意识起，第一眼见到的就是他，也不知什么仇什么怨，这家伙天天敲他脑门，什么都要和他抢。这是我的，不过可以给你看看。说完，他伸手打开了箱子，一堆的零食、美白护肤品还有珠宝，中间还混着不知名的玩具，都是宿主拿积分给我买的，还有一些姥姥、皇后、三个崽崽送我的，可多人了呢。我很羡慕。羡慕吧。3380将箱子内的东西一一扫过，系统见他一直盯着看，满含警惕地将箱子关上了，动作贼快地搬回了房间藏了起来，找了个小包袱，抠抠搜搜地挑选了几样他吃腻了的小零食和几个他不想玩的玩具放了进去。给，送给你的，其他的你别惦记了，我没有了。来一趟你就带点特产回去吧。3380也不客气，接下瞬间包袱光速消失在了手中，被他收了起来。切，给你了我还能抢回去咋的？你就不掩饰掩饰？你很喜欢这个世界？可喜欢了，有宿主，还有三个崽崽，还有姥姥、皇后，还有名爵。尽管会有不好的人出现，但是他遇上的都是好人。既然你是主审，那你知道这个世界为什么多了重生的人？主系统为什么给我展示的世界背景不一样？还有那个道士竟然可以让世界重置，好奇怪啊！3380静静地看着他，没有说话，缓缓地摇了摇头。啊，你也不知道啊？嗨，我还以为你很厉害呢，看来也就比我厉害一丢丢。
黑宝哥哥，快来吃饭了！系统欢快地跑了过去。哎，我来了！人类的能力如何能让时空倒转、时间重置？至少这个低位面是不可行的。那些重生之人是我的刻意为之，苏锦更是我从众多位面中挑选而来。你的第一个世界怎么能有遗憾呢？黑宝哥哥，姥姥说你家人来了，在哪儿呀？没什么好看的，他没我好看的。哇，大阪的黑宝哥哥，大哥哥，你也很厉害吧？好羡慕！仔仔们看着走过来的3380，一阵惊呼：“你们可真像！黑宝哥哥的家人果然也是黑的呢。”他也就一般般厉害，都是学我的。话说，你这黑皮哪里来的？这可是升级给的奖励，只有一个，你哪来的？越想越觉得这家伙可疑。当初怂恿他兑换奖励的就是他。我这个是赠品，回扣。赠品？我的奖励为什么要送你赠品？还有你竟然吃回扣，还吃的理直气壮，让我去选奖励，竟然是为了吃回扣！你，太过分了！大哥哥，那我们也可以变黑吗？仔仔们虽是不明白他们后面在说什么，却也听清楚了。这大哥哥好像可以变黑。可以，时间短，可护着你们一段时间，只是有些副作用。他没有说的是，那东西不仅能改变肤色，还能强健他们的身体，但这过程会让他们格外兴奋，随之性格也会变化，要半月之余才会生效。哇，我们要变！大哥哥，你怎么这么厉害呀？是天上的仙男吗？我爹爹也是啊。对，大哥哥，你可真棒！你的眼睛也好亮，看起来就很厉害。从未遇过这般热情的他，就这么听着，心情很是不错。你不是要走了吗？天色也不早了，就不要耽误了。崽儿啊，别信他！我跟你们说，他最会忽悠了，可坏了。他凶起来一拳一个小幼崽，还偷看过老奶奶洗澡。仔仔们懵了，3380也一脸无语。系统越说越大劲儿，将以前看过的剧里面的恶人都安在了3380身上。他要是能将你们变黑，我倒立我倒立着走。好，不用你倒着走，就那个吧。说着，他伸手指了指身后的房间，正是系统刚才藏零食的地方。可恶，我的零食还是被惦记上了。我这个黑皮肤可是唯一，主系统那么抠搜，就算有赠品，不信还会有第二个赠品。哼！秦氏见几个孩子兴致勃勃要去叫人，也没再管。然而此刻，这饭食都快凉了，孩子还没回来。哎呀，我都要看看这几个小崽在搞什么名堂，饭也不吃了。全都黑了。我们也像黑宝哥哥那样厉害了，可以打坏人，以后比爹爹还厉害。然而此时的系统已经懵了，他以为独一无二的东西，结果到了3380手里，竟成了批发的。这家伙也太欺负统了。别哭了，其实他们这个只是实验中的残次品，时限很短，过些天就消失了，而成品只有2个。真的？你怎么知道的？我偷看老奶奶洗澡时听到的。系统只觉心头一梗，一句话瞬间堵得他哑口无言。我随时可能离开，你去将那箱子搬来吧，我要清点一下我的零食。哇，那是我的零食，我就不该炫耀，不该让他看见。秦氏听着这一阵大笑又一阵大哭的声音，疑惑地进了院子，眼神瞬间呆住。他感觉自己犹如进了黑仔窝，一眼望去，5只黑仔，3小只高兴地在跳，1只在嚎啕大哭，还有1只大的在微笑。我的娘嘞，我怕不是眼花了，这同以前用墨汁染的完全不同啊，简直！姥姥，我们现在可厉害了，也可以一拳打飞鸟，跟黑宝哥哥一样厉害了。说着，咻的一下窜了出去。哎呦，锦啊，你快回来呀！娘一个人受不了喽！
而在远方的苏锦却丝毫没有感应到他娘深情的呼唤，和明觉两人你一我一，甜蜜的不行。两人犹如普通夫妇，此刻正在江边垂钓。黔南的天舒适而晴朗，温煦的日光下照得人浑身暖洋洋的。苏锦靠在明觉身边，半眯着眼，很是享受。又困了？可能天气太舒服了，晒得人犯困。回吧，听说这里的黔鱼很补，今日正好钓了一条，回去我让人炖了。苏锦盯着桶中的鱼儿，不知为何竟没半点想吃的欲望，却也没拒绝。毕竟是他家夫郎亲自钓的，这味道肯定不一样。好。一叶轻转，一双江幽蓝，迎面将风微拂素罗衫。渔火点点聚散，海乃声声浅淡。天尽晚，炊烟袅飘烟斑。一叶轻转，一双人倚栏，一曲烟雨行舟太缓慢。执手相看，把酒当歌言欢。红尘路漫漫，愿今生与你共揽。明觉将鱼安排了下去，看着半躺在软榻上的人，拧了拧眉，眼中划过一抹思绪。你想什么呢？在想孩子。放心吧，咱家崽儿平日里还是很乖的，窜不上天，不用担心他们。此时一定在家中好好补课业呢。我问问黑宝。明觉到嘴的话收了收，给他身后多加了层软垫。苏锦顺势靠了上去，给系统发了段语音。佩奇，你在干啥呢？来聊个5文钱的天啊！收到消息的系统正仰着头怀念他逝去的宝箱。我在抬头看天。又装什么忧郁呢？我跟你说哦，现在已经不流行这款了。不，你不懂，我抬头望天，只是不想让眼泪流下来。得，又来戏了。行了，你说吧，这次要买什么？零食吃完了，还是护肤品又出新款了？说买哪个，报个数。上次给他买了那么多，都吃了。系统眨了眨眼，迅速收回眼泪，从树上跳了下来，扭了扭身子，磕磕绊绊道：都没了，输了。这败家玩意儿比我还能霍霍，啥叫都没了？苏锦无语了一瞬，却还是动作熟练的点开商城，按照之前的记录重新买了一遍，而且还都是双倍。这回够了吧？哇，好多！他黑黑的小脸神采飞扬，重新扬起了笑意。他迅速跑回房间，找了个超大箱子，比之前的还要大，将自己的新到的宝贝全都抱了进去。箱子重重一关，犹如守财奴般趴在上面，咧嘴大笑。我又是富裕桶了！你在做什么？系统没有回头，推着箱子就往里面藏。没什么。你到底什么时候走？你说，你是不是想赖在这里？3380扫了一眼他身后，瞬间了然。你知道的，我身上已经出现了排斥，随时会被这世界挤压出去。只是在离开前，想请姥姥帮我做一件衣服。什么衣服？3380看向他身上的大花袄，笑了笑。呸！你个臭头，你怎么什么都要抢？咋还看上我的衣服了？这个臭家伙，我喜欢什么你就抢什么，什么仇什么怨，哼！没有抢，只是觉得好看，特别好看，很特别。算你有眼光，我不能再被好话迷惑了。这家伙一定又想趁我放松警惕，暗中挡我零食的主意。我都上了100多次当了，绝不会再懈。快走吧！哼，我才不好骗。秦氏冲着马车挥了挥手，将人送走了。他总算松了口气。哎呦，这几个黑娃呀，我是管不了了，让他们皇祖父头疼去吧。一国皇帝还能管不住3个崽？听黑宝说，3崽只是吃了美黑丸，过阵子就恢复了。想到刚才应下的做花袄的事儿，笑着往自己屋里冲，开心极了。
这黑宝的哥哥呀，眼光可真好，跟我订了很多花袄，说什么条件任我提，唬得我一愣一愣的。这孩子啊，和黑宝似的，都爱说大话，不愧是一家仔。远在黔南的苏锦帮系统挑挑选选，买完东西就迷迷糊糊的睡着了。等他醒来，已是入夜时分。我请了大夫过来，等一下让他进来给你瞧瞧。看什么？我好饿呀。好，先吃饱再说。苏锦深嗅了一口，一股淡淡的鱼腥味让他不上不下，皱了皱眉。可是哪里不舒服？就是觉得这汤腥味有点重。他刚说完，明觉眼神一闪，双手紧了紧，而苏锦自己也察觉了不对。全身扫描。请2250号宿主稍等，扫描中。半晌，苏锦听完脑中的播报，望向了明觉。明觉想到近日的种种，思索片刻，有些紧张地向他看来。你可能……我又怀了。明觉只觉心中一紧，眼中的光越来越亮。可是哪里不舒服？别起身，我让大夫过来。苏锦见他这样，轻声一笑，也没阻止。一位挎着药箱的老人家随着明觉走了进来。老人也就是药竹先生，是民间有名的老神医。无需多礼，我这呀没什么大问题，应该是有孕了，就是让您确认确认，也好让他家太子放心。明觉呼吸都放轻了，目光紧紧地盯着，不愿错过一丝一毫。确有华脉之象，但时日尚短，过些日子再诊一次为佳。太子妃身子如何？何须调养？老夫行医几十载，还未见过比太子妃身子更健康的妇人。殿下无需担心。好，多谢先生，我送您出去。明觉将人送到了门外，低声细细问了几句。药竹诧异地向他看去，倒是深情，心里有些感慨，也愿意同他多说上些，连同妇人产后该注意的都说了不少。明觉听得认真，一一记在了心里。先生若是不闲，可去京城住上些时日。我在郊外有一处药田无人打理，近来寒冬，听闻田中的泽兰已经被冻伤无数，怕是可有备御寒之法？他在寒冬若是无人细细照料，定是食不留衣，也许一株也留不下。他现在也无暇去想这位殿下是如何得知自己在找泽兰草的，只恨不得现在就飞到京城去。近日我们便启程回京了，不知先生可要同行？冷静下来的药竹看了他一眼，明知他是有意，终是没有拒绝。老夫谢殿下不嫌弃，后言搭上一程罢了。等我拿了泽兰草再回来。明觉眼中的金光一闪而逝，有神医在，一路上他也可放心了些。不是说到了吗？都这会儿了，怎会还没来？朕已经让常德去接了。话音未落，一阵欢快的笑声冲入耳中。飘，这不来了吗？皇祖父，皇祖父，皇祖父，我们来了，有没有小宝贝呀？明元帝脸上的笑猛地僵住，眼睛狠狠一闭，而另一旁的嬷嬷已经熟练地先一步上前扶住了皇后。崽子们眨了眨眼，见他们不出声，小拳头一握，怎么样，厉害吧？上位的二人哪里还有什么心思看拳法，目光定在那黑乎乎的脸上，都有些呆。是真的？你们怎么会？眼泪哗的一下就落了下来。皇祖母，您别哭呀，崽子们都涌了上来，心中急得不行。哄皇后的功夫，明元帝已召来了暗卫询问，到底出了何事？小皇孙这般是因黑宝的家人，属下已是问过，这个半月有余便会恢复原样。据他所言，对身体有益无害。可问出那人来历？并无，其人不善言，也多是同黑宝少爷在一处。圣上，太医来了。传。三个崽崽忽闪着大眼，乖乖给太医把脉，没有再乱动。江太医也是常常过来给几个孩子请平安脉，对他们的身体自是清楚。可这会儿越摸越觉得不对，这同他们那日在苏家摸过的黑娃脉象相似，都是极其罕见的康健，
这身体，难不成这肤色真能让人变得不同？圣上实乃大喜。若说皇孙之间是9分康健，如今可说是10。敢问几位小殿下，可是感觉身上有使不完的劲儿？对，有劲，我们可以打牛，飞上天，飞上天。黑宝哥哥可是跟他们说牛都能打上天呢，那他们也行。明元帝这才微松了口气，只要孩子身体无事便好。黑宝之事，明觉倒是同他提过一些。苏锦很看重那个孩子，他也不好插手。罢了，既然孩子没事儿，让那夫妇俩回来解决吧。听完崽崽们的叙述，皇后也不哭了。你们呐，胆子可真大，什么都敢尝试，也不怕这辈子就这样了。长大了就后悔去吧。崽崽们心里有些不赞同，他们那么厉害，怎么会后悔呢？皇祖母，我们可厉害了，不要担心啊。皇后抚着额头瞥了一眼，也没当一回事儿。就这般，崽崽们又在皇宫住了下来。呀，小皇孙你下来，那里那么高，你们快点去叫人。小皇孙，这个不能动啊。没有，宫里没有牛，牛也上不了天。奴才办不到啊。工人们擦了擦汗，以为陪着几位可爱的小皇孙玩是最轻松的事儿，以前也确实如此，如今只恨他们没有多长一双腿。孩子人呢？今日又跑哪里去玩了？小皇孙在跟奴才们玩躲猫猫呢，天色太黑，奴才们还没找到人。他算是明白崽崽们所谓的厉害了，确实厉害，能不能打飞牛他不知道，但这精力真是无人能及。短短几日来跟他告状的嫔妃比往年加起来都要多，不是这个殿外的树倒了，就是那个殿内的屋顶被人爬了。就这般，明元帝那是丝毫不管，见他们如此有活力，每天乐呵呵地夸赞着，也就半月之语，让他们玩儿。如此越发助长了崽崽们的士气，真是无人能管。多点些灯，朝着暗处去找，跟他们说，再不回来就不给保守秘密了。娘娘放心，奴才现在就去找。他相信过不了多久，3个小黑娃就能回来了。这招可是百试百灵。你亲自去一趟，将今年进贡的云锦给每个宫中都送上一些。是。话音刚落，3个黑乎乎的崽崽咧着嘴冲了进来。皇祖母，我们回来了，可乖了，要保密呀。啊，你们呢，也就亏得你娘亲不在，不然……那娘亲没有看到宝宝的厉害，好可惜的。是吗？那我派人去将他们叫回来吧。不要打扰爹爹娘亲了，宝宝长大了要学会独立。好，放心吧，你娘他们暂时回不来，至少也要到下月中旬。合适，好着呢。哎呀，这天那么冷，你们呐就是年轻，老了就知道了，那腿呀，那身子呀，寒着呢。谢谢，你想远离病痛？孩子哟，这世上啊，哪有想要生病的？这孩子可真逗。行了，哎，你俩这回出去啊，一看就是一家仔。报酬？哎呦，要啥报酬啊？几件衣服，你们喜欢呢，明年再给你们做。哎，我又看中一款花色，等明年。秦氏还没反应过来之时，都已经戴在他的脖子上了。啊，黑宝，这要报酬的，就这个，姥姥可喜欢了。这个只会抢我东西的臭头，这一次竟然这么大方，这东西可厉害了，我只见过一次。不过在这方世界用处不大，却可以让姥姥不生病不病痛，自然老去。商城都没卖的，也不知道他哪里弄来的。如今，哈哈，进了我家门就休想再要回去。这个从你下个世界的积分里扣。什么玩意儿？你要给报酬，为什么要扣我未来的积分？那我收回好了，拿错报酬了。不要，我答应。系统再一次达成了每日一哭的成就。我继承了你的债主，为避免你偷懒，下个世界由我来挑选。系统去往的世界都带着自我意愿，才能真正的融入。如今，他要让他把这意愿交出来。随你吧，
反正下个世界什么样都无所谓了，没有我家宿主，去哪儿不都一样？他垂下了脑袋，没有再吭声。3380微微一笑，走上前，慈爱地摸了摸他的脑门。走了，你在这里开心的玩吧，下个世界你会喜欢。他说得很轻，也不管系统有没有听见。谢谢招待，我要走了。哎，这才几天呢，就走了？家里大，够住着呢。小景他们下月便能回来了，他跟黑宝关系最好。苏锦，会见到的。说着，他将那迎来的零食箱找了出来，抱在怀里，朝着门外走去。系统再也无暇去想他的话，气鼓鼓地追了上去。你这都是我不爱吃的，吃完就没了。我家宿主又给我买了好多，哼，你穿这衣服也没有我好看，你以后都没有。你这身体是可以长大的，会慢一些，若是不喜欢黑色也可以。呸，我喜欢，我非常喜欢。你是不是想独占这个皮肤？休想，我就不换，气死你！说完屁股一转跑走了，十分敷衍的将人送到门口就不管了。3380望着他跑远的身影，眼中的光一闪一闪，抬头看了眼苏家的匾额，转身离去，渐渐没了身影。要不要再垫上一层啊？会不会冷？有没有不舒服？我们休息一天再走。没事，我很好，你别担心。神医不是说了吗？我这身体啊，蹦蹦跳跳都没问题。他真的好的不能再好了，比怀三仔他们还省心，除了睡得多了些，没有任何不适。然而他家夫郎却过于紧张了，明觉望向他的目光，到嘴的话收了回去，拿着书坐到了一旁，时不时还是要抬头看上两眼，眼中的光闪烁着。苏锦能感受到他在看自己，却没有抬头去望。他不敢看，但凡与他目光对上，他便会立刻挪过来，问他是不是需要什么。哎呀，算了，随他吧。他虽不是第一次当爹，却是第一次经历他怀孕阶段，会欢喜会紧张都是正常的，想来过段时间平复了，应该就好了吧。马车缓缓前行，离京城越来越近。明元帝神色复杂地摸了摸自己心爱的画，好好的一幅画，如今中间破了个大洞。你说皇儿他们有可能提前回来吗？殿下说要暖和一些再回，怕是小皇孙只是因那肤色影响，精力旺盛了些，也就再有10日便可恢复了。圣上，您要不再等等？哦，原来还有10日啊。前几日还看着崽崽们活泼开朗，乐呵呵的扬言让他们玩，随他们去的明元帝，如今再也说不出这话了。皇祖父，我们又来了，嘿嘿嘿！快，体阵收起来，还有这些，快！圣上放心。常德带着几个小太监，手脚麻利的抱起，就往一旁的侧殿送。哎呀，常德公公去哪里呀？宝宝也想去看看。不，你们不想去。来，今日又想玩什么呀？皇祖父让人陪你们去御花园玩。不要，我们就在这儿玩。他们皇祖母可是说了，要让他们多陪陪祖父，让他感受一下爱。皇祖父每天都会夸他们，一定是想让他们去陪伴了，不能让他失望呀。咦，皇祖父，为什么这里那么空呀？明元帝看着原先放着自己最宝贵一幅画的地方，眼神闪了闪，幸亏他反应快。崽子们，你娘我回来了，快点出来，咱家有喜事儿。躺在院子里晒太阳的系统半眯着眼，昏昏欲睡。忽然他猛地跳了起来，嗖的一声窜了出去。他不是说要下个月才回来吗？完了，崽子哟，筒子在家呢，崽崽们呢？我娘呢？都出来呀，我有事要说，大喜事儿。系统现在满脑子都在想崽崽的事儿，想着怎么帮他们，根本就没注意到苏锦在说什么。姥姥在院子里跟人聊天，至于崽崽们，他们在皇宫玩得特别开心，就不要去打扰了。你们要不过些天再去接吧。苏锦挑了挑眉，
只一眼就知道这家伙有问题，将他的话回想一番，迅速抓到重点，转了转身，拉着明觉便走。这么些天没见到孩子，还怪想的。走，进宫。这怎么跟想的不一样？哎，你等等，你听我说。他赶忙追了上去，苏锦却丝毫没等他，带着明觉直奔皇宫。倒要看看有什么是不能让我见到的。小皇孙，那里不能去，圣上吩咐过，那里不能让外人进去。哎呦，尤其你们不能进。不见，宝宝就看看呀，我们绝对不进去。嘿嘿嘿。常德头疼的看着冲他笑的小祖宗们，是一点儿也不信。上次就是信了他们这笑容，结果圣上新攒起来的小金库差点就没保住，他才不会再信啦。明元帝闻讯而来，心累的摇摇头，赶紧将人拉住，心里默默的数着日子。这黑肤色让他孙孙们的身体变好了，这是好事儿，但这副作用是不是太大了点儿？大到要是再晚一些，他皇宫都要翻天了。还不知情的苏锦此刻正朝着皇宫走来。哎，这树怎么倒了？还有这么多东倒西歪的木桩子是……啊，圆珠宫墙也坏了一处。他们也就离开了一阵子，怎么一回来还有些陌生？皇宫像是有些不一样了。可能父皇派人在修葺皇宫吧。苏锦也觉得是如此，不然哪有人有那胆子搞破坏呀？几位皇后寝宫的宫人迎面走来，宫人抬头一望，瞬间双目大亮，赶忙行礼道：参见太子、太子妃，太子殿下竟然提前回来了。那小皇孙……明觉点了点头。太子妃，您是不是要找3位小皇孙？奴婢知道在哪。苏锦朝人看去，经常去皇后寝殿，这几人他也算熟悉，笑着点了点头。奴婢领路。太子、太子妃，请。待会儿我们要趁皇祖父不注意溜进去。不要去了，里面没有意思，我们还是去打拳吧。我都能打倒3根木桩了。我还一拳就要强打裂了呢。大宝就是摸了摸树，树就倒了。唉，要是有牛就好了，它一定能飞天。越靠越近的苏锦听着耳边的话，脸越来越黑，从他们背后凑了上去。牛怎么能飞天呢？崽崽们还无所觉，继续说着。当然是我们打上去的，瞧见没？我们这黑拳。咦，谁在说话？身子一转，脸上再也没了笑，一屁股坐在了地上，3小只瞬间缩在了一起，小奶音都有些发颤。娘亲。苏锦直起身，微微一笑，指着地上被孩子丢弃的棍子，朝着身后伸了伸手。明觉按了按自己狂跳的额角，温声道：你有孕在身，不能动手，这次我来。躲在柱子后面偷听的明元帝心道：啥？又有孕？再来几个，那我这皇宫……他向后靠了靠，看向常德。朕是不是听错了？华儿是说有孕？崽崽们缩在角落一动也不敢动。曾经的他们是王者，后来他娘来了。明觉看着3个黑乎乎的孩子，揉了揉眉心。他转身朝着明元帝一拜：是儿臣没有教导好孩子，让父皇忧心了。明元帝摆摆手，没在意这事儿，也就是陪着他皇孙孙玩闹罢了。你刚才说有孕了，可传太医看过？一看过了，太子妃确实有孕了。好。明元帝震惊过后，喜悦之心迅速占了上风。儿臣有事想要问一问常德公公。皇儿啊，太子妃怀孕那可是大喜事，要不就算了吧。其实孩子们也是有原因的，他们如今身体特殊，你就……他虽因崽崽们淘气头疼，但终究是舍不得他们挨揍，并且这还是他扬言认可的，他也有责。太子妃，您坐啊，对，你坐下说。父皇，你无需替他们说话，自己做的事儿自己担着。太子妃呀，朕……哎呀！他张了张嘴，看向一旁的孩子，终是长叹一声，
给了他们一个自求多福的眼神。外孙儿啊，祖父真是无能为力了。行，你们管吧，朕有事先走了，但是别太动气了，也没多大的事儿啊。说着，他摆摆手，独自离去。常德留了下来，明觉一番询问，将事情都了解清楚之后，看向苏锦。黑宝的家人，难不成是其他系统吗？那家伙竟然提都没跟我提过。苏锦目光呆了一瞬，明觉便知他是问黑宝去了，转而看向角落的孩子，想到来时一路所见之事，曾经的疑惑，如今还有什么不明白？过来。爹爹，眨巴着大眼，要多可怜有多可怜。我不揍你们，事出虽是有因，却不能成为你们任性的借口。崽崽们瞬间红了眼眶，头低了低。这些被你们损坏的东西，不论你们花多少时日，我要你们一样一样的恢复，不能找人帮忙。既然这么厉害，这些对你们而言不是问题，可以做的，对吗？崽崽们摸了摸自己的屁股，暗中看向娘亲，见他没有出声，赶紧点头。我们可以做的。好，愿你们不会忘记，不会后悔。此时的崽崽还在因为不用挨揍而松了口气，却不知这个承诺对于小小的他们而言有多么难以达成。为此，未来的日子里，崽崽们更是走上了一条刻苦的求学之路，可谓是悔不当初。而另一边的皇后也收到了消息。你说什么？回皇后娘娘，太子妃已经回来了，目前就在宫中。娘娘，奴婢听见太子妃有孕了，恭喜娘娘。消息属实？是，奴婢不会听错的，是太子殿下亲口说的。快，嬷嬷扶我去。娘娘，您别急。怎么能不急？本宫又要有孙孙了。曾经他连做梦都不敢妄想的事儿，如今孩子不仅有了，还接二连三，甚至更多。娘娘，您不是说再多几个吃不消吗？本宫有说吗？你听错了，我那是说呀，再多几个都是行的。皇后精神一振，走起路来都带着风。不仅这会儿也问完了系统，那只傻桶竟然因为怕3380来抢自己，所以才不告诉他，还可骄傲地说他把人赶走了。这么傻，估计也是系统界扛把子的了。再看看一旁被教育的崽崽，苏锦没有多言，乐得轻松。他家夫郎虽是宠孩子，却很有原则。他教育的时候，从来是站在自己的这一方，一致对外。如今他亦是如此，只在一旁看着就罢了。皇后来得很快，一眼就锁定了苏锦。哎呦，小锦，你怎么坐在外面？快随母后回去。气色好，也没有生气的迹象，挺好。嬷嬷，你扶着些，咱先回去。孩子的事让明觉去。苏锦嘴角抽了抽，也没到行动艰难的地步啊。皇后现在满心满眼都是苏锦，哪里还顾得上被教育的崽崽？反正依他皇儿的性子是不会揍孩子的。苏锦无奈朝着男人看了一眼，随着皇后走了。自此，苏锦过上了被全员呵护的日子。黑宝哥哥，你知道吗？我要做哥哥了。我也要做姐姐了。大宝要给小宝宝准备礼物。系统心里又是惊喜，又感觉松了口气。我隐瞒了宿主3380的事，宿主也没告诉我有孩子的事。扯平了。既然家里要有小宝宝了，那我们给他做些玩具怎么样？我教你们，还有木质的儿童小车车。儿童小车车是什么？我们要学。放心，没有我筒子不会的。咱走着。几日后的清晨，一道惊叫声吓得秦氏还以为招贼了呢。一群人跑了过来。哎呦，崽啊，怎么了？我又变回来了，没有了。我也是，没有黑黑的了。行了，变回来才正常，不然以后有的你们后悔。秦氏也没再理他们，带着人走了出去。三个崽崽互相打量着。我们是不是答应了爹爹，要将那些修复好？还不能有人帮忙。回想之前自己做的事儿，
都有些愣。宝宝想回去将昨天那个黑黑的乖宝打一顿。我也是，大宝要打得他屁股开花。哼！二宝没跟他们犯傻，却也悄悄摸了摸自己的小屁股，用手拍了拍。坏仔，难道这就是那位大黑哥哥所说的副作用？三人对视一眼，慢慢垂下脑门，齐齐叹了口气。寒冬已过，夏日的阳光格外耀眼，苏锦的肚子日渐大了起来，如今已是行动不便。他自己倒是无所觉，却被限制了活动，只因他的肚子如今也才6个月，却像即将临产的妇人。锦啊，神医来把了几次脉了，还没说是几个吗？依照他这肚子，不用想也知道定不会是一个。苏锦摇了摇头，其实他心里很清楚，但这种事儿犹如拆礼物一般，得到最后才最有感触。严氏每每看见他女儿这肚子，就担心的不行。这般大，届时生产定是不易，受苦的还不是他女儿。小锦啊，神医有没有说要准备些什么？放心吧，神医说我这身体康健的不得了，况且有他在，出不了事情。想到那个神医也是好笑，被他夫郎引诱着带了回来，隔段时间便状似无意的给他看些罕见的药材。苏锦更是送了他一枚药丸，神医就再也没了离开的念头。如今嚷着要在京城扎根住下来了，谁也休想赶他走。对，还有神医在，都会平平安安、健健康康。娘亲，你走慢一些。两个孩子一左一右的虚扶着，前面还有一个在领路，提醒他脚下有什么。苏锦虽觉得自己一人没问题，却也不会拒绝孩子们的好意。他们呵护的不仅仅是自己，还有肚子里的孩子。娘亲，我们转转就回去吧，宝宝给你讲故事啊。我们新学了很多故事。可我今天不想听故事。好，不听，我们继续走。心知肚明的系统暗中瞥了眼苏锦，猛地翻了个白眼儿，悠闲地跟在后面，在心中同他聊着天，随意的。最近啊，我听到京城赌坊有很多关于你的赌注，抽把那些人闲的。你生几胎关他们什么事儿？还规定每人最多只能下注1两银子，也不是谁起的头，很多百姓都去凑热闹了。你是不知道，不少人赌你这次生5、6、7、8胎呢，就离谱。我没有告诉你吗？我就是那最大的庄家，我得给自己找点乐子。天啊，还可以这么玩啊！娘亲，你又在发呆了，走路要小心，知道吗？娘亲可真不好带。爹爹去上朝了，照顾娘亲的重任就到了他们手中。3个小大人深觉自己责任重大，每天早早的就过来陪着，陪他走路，陪他说话解闷儿，逗他开心，忙得不行。苏锦见他们又要唠叨，赶紧打住。呀，好，我知道错了，不该走神，这不是知道有你们在吗？行吧，我们会保护你的。那就谢谢你们啦。不客气，不客气。明觉换了衣服迎面而来，看着温和的日光下女人的笑颜，目光闪了闪，眼角也染了笑意，大步走上前将人揽住。怎么样，今日可有哪里不舒服？刚才还感觉自己能健步如飞的苏锦顿时虚弱了几分。还好，就是想听你说故事了。男人嘴角一弯，将人往屋子里带去，轻哄道：好，我说给你们听。留在原地的崽崽们懵了。娘亲刚才是不是说不想听故事？难道是我们的故事不好听？系统暗搓搓瞥了一眼，带着暗示：崽儿啊，瞧见没？你娘亲就是重色轻崽儿。他还没感叹完，只听耳边传来几句令他恍惚的声音：娘亲肯定是怕我们太累了。对，娘亲最爱宝宝了，都舍不得我们辛苦。好，爹爹他可真辛苦。行吧，没救了。元年436年，快，太子妃要生了！稳婆人呢？来了，快去烧水！都出去！砰的一声，房门重重关上，隔绝了所有视线。门外的男人紧紧握着拳，犹如定住了一般，一动不动地站在门外。秦氏不知道怎么安慰他，朝一旁的严氏看了一眼，将目光放在扒着门的孩子身上。
两人拉过孩子，将他们往回带。崽崽们自是不愿意走。哎呀，你们娘亲啊，待会儿一定会饿，我们去给她准备些吃的啊。姥姥一个人弄不了，需要你们帮忙。秦氏和严氏二人连哄带拖将人带走了。不多时，苏家之人一个个都从外面赶了回来。皇后也到了。皇儿，进去多久了？可有动静？明觉喉咙有些发紧，摇了摇头，没有说话。头顶的艳阳渐渐稀落。一道女子的痛呼声传来，明觉心中一紧，上前一步想要往里探去，按住门框的指尖都有些发白。又一声喊叫，与此同时伴随着孩子的哭声。皇后眼中大亮，朝着身后的天空拜了拜。皇儿，生了，有了一个，下一个就好过了。他嘴里不停地念叨着，不知是安慰明觉，还是在安慰自己。一道比之前更加嘹亮的哭声传来，明觉呼吸更加沉重了。房内一阵细碎的动静，很快房门打开，一个妇人俯身道：恭喜皇后娘娘，太子殿下是2位小皇孙，双生子。太子妃是老妇接生这么多年，生产最顺利的，福泽深厚啊！皇后捂着心口，激动的不行，目光大亮。赏！她虽是遗憾没再得一位软糯糯的女娃娃，却也心中大喜，只要平安就好。明觉却早已闪身进去，闻着空中淡淡的血腥味，男人眼眶有些发红。他走上前，看着女人汗湿的容颜，抿了抿唇，他眉头紧蹙，眼中泛着心疼。他上前轻轻摸了摸女人的面颊。以后再也不生了，我可以没有孩子，但是我不能失去你啊。花飘落在你窗前，我就依然在闺中院。谁把思念轻描淡写，只想留作时间为你穿越。5年后，你们给我下来！我告诉你们，爹爹娘亲已经出门了，你们现在不听话就得挨揍。哎呀，姐姐，你不要生气吧。黑宝大哥哥说这里的空气特别好，我们只是闻一闻，嘿嘿嘿。你们下来闻，要是摔倒了怎么办？还有，今天的课业做了吗？荷叶说他累了，想要休息休息，爸爸就答应了。你们给我下来！大宝摇了摇头，想为树上的弟弟们求情，又不知从何说起。唉，我们之前也是这么淘气的吗？瞎说，我们那时候很乖的。他们清了清嗓子，有意提高嗓音。我们从不爬树，从不会故意不写课业，从不会惹娘亲生气。3人一人一句，说完对视一眼，都有些心虚。树上的2个小人麻溜地爬了下来，眨巴着大眼。小奶音故作天真道：可是黑宝大哥哥说我们现在做的都是你们玩剩下的，我们不能说。2个小家伙握了握拳头，立誓要追上哥哥姐姐的脚步。说完，小短腿呲溜一声窜了出去。你们给我回来！郊外的一处庄园内，苏锦挥舞着小锄头，抬起落下，动作相当快，刨出一道道残影。明觉跟在身后，动作熟练地撒着种子。2人配合得相当默契，速度可以呀。是吗？还是不及妻主大人快。没事儿，日后有机会再带你来。种地这事儿既过瘾又解压，畅快着呢。确实，还是我们偷偷来，不带孩子。他们呀不懂。好，将那2个小家伙放在家中。怕啥？不是还有4个哥哥姐姐呢吗？让他们也感受一下自己小时候的活泼劲儿，这叫风水轮流转，谁也逃不了。2人手下动作未停，直到将最后一粒种子埋下。走，回家。好，我们在这儿多住几日，过了今年以后就没有这么轻松的日子了。明元帝已经下诏将皇位传于太子明觉，来年登基。明觉看了他一眼，反握住女人的手，温声道：就算如此，
也可偶尔陪你出去走走。况且以二宝的聪慧，很快便能。苏锦秒懂，两人对视一眼，笑了起来，迎着夕阳朝着山下走去。那我以后就是皇后了呀？对，我为皇，你为后，却仍是你的夫郎。那我要是原始的野人呢？那我就当野人的夫郎。那我们就再生几个小野孩。好，你想生几个都行，只要你还在，只要你记得我。王朝宫廷如何，荒野山林又如何，你所到之处皆是我的归处。